早春2月，却山冬雪未融，突如其来的急雨卷起雾雪泥重，林间断树复白，簌簌风雨狂落。一匹风马驮着人闯进来时，撕碎了雪中凝寂。宋唐宁还沉浸在被人绞断喉咙、拼命不能挣脱的窒息，下一瞬，整个人就直接被掀飞了出去。佩绳割破了手指，身子重重摔在雪堆里，还未来得及反应过来，就一路翻滚着朝下坠落。呼！小腿狠狠撞上乱石，耳边风声刮脸，宋唐宁疼得险些晕厥。他挥舞着手抠住最近的乱石，胳膊被石壁刮出长长血迹，等身子砸在斜坡的杂草丛里，狠狠撞了几下，这才堪堪攀住那石缝，稳住了身子。唐宁大口大口的喘息，那临死前被绞断脖子的窒息混杂着浑身刺骨的疼痛，满是茫然的望着高处被砸断的树枝。身下是茫茫雪林，远处还隐约有马的哀鸣声。这里是雀山，他居然回来了。回到15岁时凌云四下意外毁容的时候，这一年庶姐宋淑兰刚入府里，就以身世凄苦惹得阿兄偏宠怜惜。宋淑兰一掉眼泪，就勾得自小疼她的表哥青梅竹马的未婚夫将她捧在手心里。只因他跟宋淑兰起了争执，本是他至亲的三人将他抛在了杳无人烟的荒林里，让他跌落悬崖，断腿毁容。冷雨淅沥砸在脸上，鲜血滚进眼中，刺得同人生疼。宋唐宁死死咬牙想要爬上去，可身子一动便朝下滑落。他满是绝望，才刚回来，难道又要死了？刚才好像是这边的声音，咦，这里有匹马，主子要去看看吗？看死人！也是，这么高的地方摔下去，人怕是早死了。宋唐宁听着斜坡上那模糊声音，仿佛要走远，顾不得重生的惊喜和恍惚，用力抓住手下乱石，嘶喊出声：“上面有人吗？救命！救救我！”上面瞬间安静，没多会儿探出个脑袋来。呀，这命可真够大的，居然还活着！宋唐宁隔着雨幕根本看不清楚上面的人是谁，只能瞧见他身上蓑衣。他连忙哀求：“这位壮士，我是宋国公府的二小姐，陈王妃是我姨母，我伯父是中书侍郎宋弘，求壮士救救我，我府中必有厚报。”他一张嘴，雨水就混着血淌进嘴里，呛得他身子摇晃。上头的人惊讶：“主子是宋国公府的小娘子，宋家的人。”先前那人声音如玉石轻击：“带上来。”是。斜坡上那人领命纵身而下，本就松动的碎石因他扑簌直落。宋唐宁吓得慌忙闭眼，手中摇晃，惊叫着掉下去时，被人用力抓着，就拎起来，转身便朝上跃去。那人轻功极好，转瞬便到了实处，待到脚踏实地站在雪林之中，确信自己得救了时，宋唐宁双膝一软，就跪坐在地上。他眼膜上附着血，眼前一切都是泛着鲜红，抬头便朝着眼前的马车说道：“多谢壮士相救。”壮士！雕纹铜壁赤目，窗有探出只手来。宋唐宁看到那帘子掀开后，露出眉鬓刀彩，雅岸清俊的侧脸，瞳孔猛缩，神情呆滞。血红的天，血红的地，血红的车舆，还有萧燕。宋唐宁脸上瞬间惨白，怎么都没想到救他的会是萧燕的人。萧燕本是内侍监出身，是宫中宦官之首，因得安帝宠幸掌管京畿军马大权，手中握着人人皆惧的黑甲卫，专门替安帝铲除朝中怀有异己之人。凡被他盯上的从无好下场，死于他手中的更是不知凡几。朝堂上下人人视他为奸佞阉党，可奈何他权柄滔天，哪怕皇亲权贵见他时，也得低头唤一句萧督主。萧燕为人冷厉，手段狠毒，无亲无故，没半点牵绊，可上一世他却成了他那外侍女出身的姐姐宋淑兰最大的依仗。宋唐宁脸色惨白的死死垂着头，想起他被宋家关起来的那些年，偶尔听看守他的人闲谈说起的事情。他们说萧督主认了宋淑兰为义妹，他们说萧督主颇为照拂这个妹妹，有萧燕震慑，无人敢轻视宋淑兰。京中人人都因为这层身份将宋淑兰捧了起来，哪怕这个外侍女明面上只担着庶女的名头，却过得比公主还要尊贵。宋唐宁永远都记得他在去山上摔下断崖毁了脸后，因为嫉恨宋淑兰，被宋家人困在府里多年，宋淑兰却嫁给了他青梅竹马定亲多年的陆直年。他们成婚那日，他好不容易趁着混乱逃了出来，却在门前撞上了站在自家兄长宋锦修面前一声喝场的萧燕。他是萧燕神色冷漠，他的长兄宋锦修满脸嫌恶，府里的疯子惊扰了督主，既是疯子就看管好了。只一句话，他被强行抓了回去。那天夜里，他就被人活活勒死在了屋里，死前只听到身后那人阴森道：“谁让你去惊扰你不该惊扰的人？”白绫绞断脖梗的窒息让他呼吸急促起来，他仿佛看到自己歪着头颅，瞪大了眼，死不瞑目。宋唐宁仓皇想朝后缩，却冷不防撞上沧浪的腿。沧浪见小姑娘冻得脸色惨白，捡起伞朝她斜了几分：“宋小娘子没事吧？”
这么大的雨，这地方又偏僻难行，宋小娘子怎么一个人来了此处？宋唐宁垂眼遮住惊慌，我不是一个人来的，是随兄长去凌云寺上香。上香？沧浪惊讶，这里离凌云寺可远着呢。宋唐宁害怕萧燕，也不知道他跟宋淑兰此时是否已经有了牵扯。他不敢提宋淑兰的不是，只小心翼翼措辞：我兄长他们有急事先回京了，让我留在寺中，晚些来接我。是我任性跟了出来，才迷了方向。说谎！马车上的人冷淡开口：上香有官道，下山亦有。国公府女郎出行，仆役成群，就算任性离寺，也断不会独自御马到了这里。唐宁瑟缩，是谁派你来的？京中人人皆知，他每年今日会上阙山祭拜，这女子说是去云泉寺，走的却是他上下山的小路。他近来在查一些往事，攸关京中几大世家的利益，也触碰到了不少人的痛脚。他与那些人朝中争锋多年，狗急跳墙想要他命的也不是没有。是谁家探了他的行踪，以宋家女郎的名目过来，想要兵行险招进他的身？萧燕眸色冷厉，老实招了，刘全师。宋唐宁顿时惊慌，我真的是宋氏女，我没有骗贵人，我只是一时迷路才到了这里。萧燕垂眸看着地上吓得发抖的小姑娘，稚嫩如花苞的脸上满是刮伤，一双杏眼哭起来时红彤彤的沁血，蜷缩成一团，像极了受伤的小兽。她却毫无怜悯，杀了！小白眼狼，想害我家主子？刚才还满脸关切的沧浪一把就掐住他脖子，被勒死那瞬间的恐惧袭上心头。宋唐宁伸手抓住车辕，扑腾在地，督主饶命！哦，车舆上似是冷笑，萧燕居高临下，不装不实的本督了。明明只是轻飘飘一句，唐宁却觉得下一瞬就会被扒了皮。我无意欺瞒督主，只是刚开始没认出您，现在认出来了。宋唐宁头皮发麻。萧燕轻笑了声，怎么怕本督？他褪去戾气，像是脾气极好的人，可唐宁却是喉间绷紧。没有，我只是听人说督主喜静。哪儿来的谬言？萧燕像是听到什么有意思的话，撑在窗牖边薄唇轻翘。本督最喜欢热闹，特别是活剥人皮时，血肉翻滚，混着求饶的惨叫，悦耳动听至极。那皮子自头顶而下，一整张剥下来，甚美。见他血色全无，萧燕沈了声，眉眼皱了，把他扔下去。第二章，杀他就杀他，凭什么说他丑？宋唐宁怎么都没想到萧燕说翻脸就翻脸，上一刻还言笑晏晏，下一刻就要他的命。被拽着胳膊拎起来时，恍觉大祸临头。宋唐宁竭力想要冷静下来，他还不能死，他还没让宋家罪有应得，没问清楚他们为什么那么对他。他死死抓着车辕，整个身子撕扯着疼。萧督主，我没骗您，我真的是刚刚才认出您，我以前只在宫中见过您一面，与您并不相熟，才会一时没认出您身份。我不是坏人，我是真的迷了路。今天是我母亲冥诞，凌云寺上下都是见过我的。女孩被拖拽着离开，不住抓着地面求饶。最初她还能冷静辩解，大喊着让他去求证，可后来大概见他冷性，渐渐崩溃嚎啕。雨雾煞眼，瓢泼溅起乱泥。萧燕抬眼淡漠看着，神色疏冷疲懒，玄色狐裘遮住冷白下颚，那眼中漫出淡淡染霜的迷色。直到沧浪将人拖到崖边，扯着要将他摔下去时，女孩身上裹满泥浆的翠毛斗篷挂拉开来，一截红绳突然从她颈间坠了出来。慢着！宋唐宁死死拽着手边断肢，泣不成声。萧燕微眯着眼撑伞走到崖边，蹲身捏着他颈间红绳用力一扯，便将那绳连带着下面挂着的半截断玉握在手里。那玉颜色灰青，不似明玉通透，似蛇尾斩断后形状更是奇怪。玉身是疏密不一的阴线，见货还掺杂着引起的盘灰纹。这玉是何处得来？萧燕目光垂落，眼尾凌厉刺人。唐宁泪眼朦胧，我自小就带着。萧燕眯眼，自小？唐宁哭得鼻眼通红，见过男人狠辣后不敢说谎。我小时候这玉就挂在我颈上，阿娘说是对我很好的一个姨母送给我的，她说这是她最珍贵的遗物，让我贴身带着，还叮嘱我不能交给任何人。手中断肢在雨中摇晃，她哭得一塌糊涂。我没有骗你，我真的没有骗你，你相信我。啊！断木支撑不住，悠地朝下掉落。宋唐宁整个人尖叫着坠了下去。就当他以为自己死定了时，却被一只大手抓住胳膊拎了上来，身子跌进染了霜寒的怀里，有人掐着他下巴。萧燕仔细瞧着手里那张满是泥浆混着血的脸，脑子里却是很久以前那跟在他屁股后面圆乎乎胖嘟嘟跟纸汤团粉子似的又娇又软的小孩模样。怎的这么丑了？宋唐宁被掐得脸生疼，浑身泥水混着血腥，呛得他喘不过气。身前的人七发如云，狐裘连毛边都没湿，他却狼狈的像是连毛都没退，被人摁在水里翻滚了几次的落汤鸡。
险死还生的惊恐，重生后来不及庆幸的惶惶，还有上一世受尽委屈被绞死的不甘和恐惧，都在萧燕满是嫌弃的一句丑后再也压抑不住。死就死，凭什么要说他丑？他眼中彻底红了，一把推开萧燕。我丑怎么了？我丑吃你家米粮了？我丑想要碍你眼了？唐宁怒吼，我只是误入这里，我只不过是走错了路而已。你权倾朝野，杀人如取乐，你随便就能定人生死，可是我从来都没有得罪过你。你不想救我，任我摔下去死了就好，为什么要救我起来又把我推下去？为什么要一再地戏弄我？我做错了什么？我做错了什么？惊惧和不安让他几乎忘了眼前人是谁。宋唐宁眼泪大滴大滴滚落。她本是宋家二房嫡女，母亲是故去太傅荣谦安的长女。荣太傅共有两女，长女嫁给了宋国公府的二公子宋熙，次女嫁给了成王。宋熙夫妇早亡，只留下宋唐宁这么一个女儿，虽无生父母庇护，可身为宋家二房独脉，又有成王妃这个护短至极的姨母，加之荣太傅留下的余荫，连皇帝都对他这个少时失户的孩子颇为怜惜。唐宁的身份在京中可谓尊贵至极。他自小与皇后母家的侄儿，也是陆氏的嫡长子陆直年定亲，又有府中大房长兄宋景修和成王府的表哥谢莹护着，过的是恣意快活。可是宋淑兰的出现却打破了这一切。半年前，三叔宋谭外出办差，从安州带回来个楚楚可怜的女孩。宋唐宁刚开始只以为是府里谁人的表亲，对他极为和善，可谁想几日后三叔却说，那女孩是他父亲宋熙年轻时在外留下的风流债。宋唐宁一时间怎能够接受，他那跟母亲恩爱至极的父亲会有别人？可是大伯认了这事，三叔也说他亲眼见过父亲跟那女子相好，就连祖母也在宋淑兰的眼泪之下劝说他，好歹是父亲的亲骨肉，是他血脉相融的姐姐。宋老夫人劝他，只是将人养在府里，给他口饭吃。阿兄也跟他说，他的妹妹只有他一个，绝不会让宋淑兰越过他去。年少的宋唐宁单纯如纸，听了他们的话，将人留了下来，还照着宋老夫人他们的吩咐，帮着宋淑兰遮掩身份，对外只说宋淑兰的生母是他母亲身边的良奴，早年被父亲收用后留了血脉，只是因以前体弱留在京外养着。一个外室女充作庶女，她也成了宋二小姐。宋唐宁原以为只是府里多了个不喜欢的人，可谁想到宋淑兰抢走了阿兄的疼爱，抢走了表哥的注目，抢走了他青梅竹马的未婚夫婿，而他却毁了容貌，残了腿，被困在那暗无天日的废院里，犹如蛆虫苟延残喘，最后还被人活活勒死。你们为什么都要欺负我？为什么？我到底做错了什么，要让你们这么对我？宋唐宁一直强撑着的心里崩塌，眼泪大滴大滴滚落，脸上斑驳的雨血遮不住满是绝望的眼。明明她才是宋景修的妹妹，明明她才是陆直年的青梅竹马，明明谢莹是自小疼她的表哥，她什么都做过，她从来没有伤害过任何人，可是他们为什么总是护着宋淑兰来斥责她？他们说她不懂事，说她不够宽容，说宋淑兰身世可怜，过往活得艰辛，怪她享尽富贵，却丝毫不懂得怜惜宋淑兰的苦楚。可是不是他让宋淑兰成为外室女的，那些他所觊觎的本来都是属于他的，是宋淑兰夺走了他的一切，毁了他的一生。他们护着他温柔体贴，却吃他心肠歹毒。可他又做错了什么？女孩声音如饮血哀泣，仿佛身处无处可逃的绝境里，从声嘶力竭的哭喊到低低啜泣的绝望，一点点地蹲坐在地上，伸手环着自己。我只是想好好活着，我只是想要活着而已。为什么你们都要欺负我？刺骨的疼让他喘息，他仿佛堕入噩梦，气声哀求：阿兄，我好疼！阿娘，你救救我！萧燕呼吸微滞，好似被人掐着心脏。他俯身想要探手，可他的碰触却让本就崩到极致的宋唐宁如同断了弦，哭声一滞后就直挺挺就朝侧边倒去。萧燕长臂将人捞进怀里，狐裘裹上污泥，见他眼睫紧闭昏了过去，萧燕抱着人朝着沧浪道：回别庄。第3章小海棠。山雨瓢泼，落在屋顶淅沥作响，屋中烛火明亮，摇曳着晃出床上那张苍白的脸。唐宁，你要让着兰儿一些，她身世凄苦，以前又过得不好，你金尊玉贵多年，要有大家风范容人之量。唐宁，兰儿只是不懂京中的规矩，她不是有意冲撞你。唐宁，你怎么这么不懂事？兰儿已经让着你了，你为什么还要咄咄逼人？宋景修护着梨花带雨的宋淑兰，宋唐宁，是你自己胡闹才摔下山崖毁了脸，是你做错在前才害得你自己受伤，要不是你先打伤兰儿，我们怎会一时气愤离开？你要是乖乖回了凌云寺，又怎么会滚落高处，落得这般地步？这2年为了你的脸，兰儿四处替你求药，亲自取心投血为你调养身子，她恨不能以身替你弥补你，你还想要怎么样？谢莹满是心疼地望着宋淑兰，扭头对着她时皱眉嫌恶：表妹，你以前最是懂事的，兰儿温柔善良，
处处都为你着想，你为何要一直与他为难，百般欺负他？你怎么变成这种恶毒的样子？陆之年神情冷漠嗤笑，他本就心性歹毒，连丑心更丑。他一心针对舒兰，闹得何府不得安宁，让满京城都看宋陆两家的笑话。他这种人还不如当初就死在了雀山上。宋老夫人满是失望，唐宁，你好好反省。宋唐宁残了腿，满面脓疮。他看着他们一个个离开，拼命地哭喊着说他没有欺负宋舒兰。可那房门依旧砰地关上，所有人都不要他，他们都不要他了。床上的女孩紧闭着眼，脸色苍白，昏睡中依旧泪水连连。她像是困缚在噩梦里，一边哭一边呓语着阿兄。帮着宋唐宁换了衣裳上好药，从里头走出来的秦娘子忍不住说道：督主，这小娘子是谁家的姑娘，也不知是受了多大的委屈，梦里都一直在哭。萧燕手指捻了捻，给下狠了。她伤得怎么样？秦娘子说道：身上都是擦伤，倒是不怎么要紧，就是那手上指甲翻了盖，我瞧着都疼。而且小娘子脸上被树枝刮了几道，伤口有些深，本就冻着了，又混了垢泥，怕是会起脓疮。好生照看，不许留疤。萧燕交代。秦娘子颇为稀罕，她认识萧燕好些年，她可从不是个怜香惜玉的，抱着那女娘回来就已经稀奇，如今还关心人家落不落疤。怎么办不到？哪能，督主放心，有我在，自会保着小娘子貌美如花。萧燕递他一眼，径直转身就绕过平椅走了进去。床上女孩盖着锦被，身子却格外单薄，细白的手指上缠着裹帘包着伤口，脸上还挂着泪珠。萧燕坐在床边，瞧着小姑娘委屈的梦里都在哀泣，指腹蘸了蘸她眼角挂着的泪水，脸上弥漫霜色。这惊恐的样子可不像是被她吓的。之前她说他们欺负她。沧浪走了进来。萧燕冷声道：让人去查查宋家那边，看宋家的人往日是否委屈了她。那今日凌云寺那边也一并去查。沧浪还没应声，跟着他一起进来的静云就忍不住眉峰微皱。他伸手拦了下沧浪，朝着床上躺着的人影看了眼。督主，您近来在查曹良祸首，此事与京中几个世家关系颇深，宋家的人与崔、陆二世都走得极近，突然命人查他们，恐会惊动了那些人。无碍。萧燕眼为凌厉地抹掉指腹泪迹。陆重元老谋深算，曹运上下早就打点干净，很难找到线索。我本就打算寻个借口找他亲近的人开刀，若被他察觉我找上宋国公府，正好打草惊蛇，让那老家伙动一动。静云问道：那宋小娘子先留在这边。督主。静云不解，这宋唐宁是宋家女娘，又与成王府牵扯颇深，成王妃及其护短，督主将宋家女娘留在这里，万一被人察觉，那宋家和成王府非得找他们麻烦不可。静云委婉说道：督主，宋小娘子云英未嫁，留在这里与理不合，本督是个太监，有什么理？静云顿时一噎。萧燕见他模样吃了声，拿着先前从宋唐宁颈上取下来的半截玉佩扔了过去。静云连忙接住，这是薛姨的龙纹佩。薛。静云猛地睁大了眼。萧燕看着那半枚龙纹佩说道：当年薛姨拼死护我出宫，将我藏在安全之地，只身引走追兵，没多久就有一位夫人寻到了我，她拿着薛姨的半块龙纹佩，说她是薛姨的挚友，受她所托护我周全，若非那位夫人暗中庇护于我，将我送出京城，我恐怕早就没命。那年她才11岁，骤逢大变，还伤了眼睛，性情也变得阴暗不定，可那位夫人却对她却极为包容。她眼睛有很长一段时间都看不清东西，却记得那夫人亲手做的梅花酥，记得她小心翼翼替她上药时的温柔。后来见她整日郁郁不肯说话，那小院里多了个叽叽喳喳连话都说不囫囵的粉团子。萧燕垂眼瞧着床上的人时，眸中寒霜消融了些。她小时候脸圆圆的，身子圆圆的，短胳膊短腿儿，走路时像只胖鸭子。她不说话时，小姑娘就缠着她，小嘴巴巴。明明口齿不清，她也不曾理会她，可她总喜欢挤在她身旁不停说着。从阳光真好，草儿真绿，小鸟飞过来了，能一路说到阿爹替她摘了梨子，阿娘做的点心真甜，阿兄给她扎了纸鸢。她没回应过她，却喜欢她口中的热闹。等她眼睛能够视物后，第一眼看到的就是粉团子撅着屁股趴在她身边，瞪圆了杏眼，跟只笨拙的小狗似的，鼓着脸替她吹着手上已经结痂的伤疤。萧燕还记得她走的那日，奶团子抱着她的腿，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眼泪泛滥的能把人都给淹了。时隔13年，她居然还是这么能哭。萧燕低笑时，如春风舒缓了言为凛厉。那时候为保周全，那位夫人从未提及身份，也没打听过我是谁。回京之后我寻过她，只是那时住过的地方早就荒废，周围荒无人烟，也无人知道当年往事，却没想到会意外遇到那个小娃娃小海棠。他记得那位夫人曾这般唤他。床上的人似乎听到有人唤他，
眼睫颤着，像是要醒来。一只劲薄修长的手隔着颈被轻拍了拍他，像是得了安抚，他再次沉睡过去。萧燕冷言：“好好查一查，看宋家是怎么薄待了他。”静云和沧浪都是听出都主动了气，不敢言声，连忙领命。第4章，都主不吃人。一夜大雨，天明见晴，山下雪气消融，拂柳嫩芽出现，偶有翠鸟轻啼飞过，划破晨景宁静。一抹阳光挤过牖边，落在宋唐宁脸上，惊得他迷蒙醒来。嗅着浓郁的药香，宋唐宁望着头顶领土玉书的雕纹，有一瞬间不知身在何处。醒了！一道冷冽声音传来，如同坠入湖面的石子，也唤醒了宋唐宁昏迷前的记忆。宋唐宁猛地坐起身来，顾不得疼痛，就扭头看向仙鹤坪以外，隐约见到那边那道颀长身影放下手中卷籍，起身朝着这边走来。萧燕见小姑娘吓得脸苍白，抱着被子瞪圆了杏眼，她停在一旁说道：“小心手。”宋唐宁一哆嗦：“别砍我手。”萧燕，噗嗤！秦娘子端着铜盆过来时，听到里头动静，顿时笑起来。她瞧着脸皮绷紧的萧燕，那边小姑娘对她如狼似虎，她憋着笑绕过她走了进去。娘子别怕，我们都主不吃人，你别听外头人传他有多凶，其实他心地善良，温柔极了。宋唐宁更害怕了。萧燕见他抱着被子缩成一团，绷着脸快被吓晕过去，她递了眼秦娘子：“不会说话就别说，那还不是都主吓着人家。”秦娘子性子爽朗，丝毫不惧冷脸的萧燕。她笑起来，眼角堆起细纹，放下铜盆就凑到宋唐宁跟前：“好啦，别害怕，阿紫与你玩笑的。”秦娘子负手将宋唐宁绷紧的指尖从被子上拉开：“你这指头上伤得不轻，虽然上了药，可新肉长起来之前还是会疼的。这段时间别用力，别碰着水，还有你脸上的伤，我替你上了药，等伤口结痂之后，再用些我调制出来的玉容散，保准让你半点疤痕都不留下。”宋唐宁有些无措地看着笑盈盈的妇人。萧燕诞声道：“秦娘子是蜀地城市的传人，医术极好，太医署的人都不及她。都主别夸我，夸了我出诊也是要收银子的。”秦娘子笑着打趣了一句，才话音一转：“不过宋小娘子长得好看，药钱倒是能免了，要不这小脸花了得有多少俊俏郎君捶胸顿足，阿紫可舍不得。”宋唐宁脸皮发烫，他能感受到秦娘子身上散发出来的善意，许多年不曾有人心疼过他美丑，哪怕只是玩笑话，此时握着他的那双指尖粗粝的手，却也让他格外安心。他有些不好意思的呐呐：“谢谢阿紫。”秦娘子格外受用，有你这么个仙女妹子，我可占了大便宜。宋唐宁抿唇轻笑，颊边露出浅浅的梨涡，向手铜炉里烧着火炭，屋中暖和不见春寒。秦娘子颇为话痨的拉着宋唐宁与他说话，或是笑容安抚人心，也或许是萧燕只走到平椅旁的4足长榻上坐下，未曾试图靠近。等秦娘子替他重新上好了药后，宋唐宁小脸上总算有了些血色，他嘴唇依旧苍白，青丝垂落在身后，卷翘的眼睫扑闪着时，微微红肿的眼睛里也有了神，不再像是刚醒来时无措。等秦娘子退出去后，屋中只剩他和萧燕2人。宋唐宁小心翼翼地抬眸，对面的人一身玄色锦衣，墨簪挽发四溢，退了初见时的冷厉，神色疏懒地斜靠在榻边。明明是个被人唾骂的奸佞阉党，手段狠厉无人不惧，可他身上却没有半点宫中那些内侍身上的阴柔之气，反而眉目疏朗，如玉泉落于山涧，浑身上下藏着一种难以捉摸的凛然贵气。或是察觉到他在看他，他剑眸轻抬，宋唐宁连忙一缩，垂眼低头抓着被角。秦娘子的话忘了，手不想要了。见他下意识缩手，萧燕似轻叹了声：“怕什么？见女孩不出声。”他说：“却山上你出现的太过巧合，我近来又犯了不少人的利益，京中人皆知我每年此时会去山中祭拜故人，你又吞吞吐吐说不清楚缘由，我只将你当成了那些人派来的刺客，才会险些杀你。如今查清，自不会伤你。”他声音依旧淡淡，可与山上动辄要人性命不同。宋唐宁虽然还是怕他，也记得自己昏过去前骂了这人。他抬头小心翼翼地道：“那都主可以放我离开了吗？你想走？”萧燕看着他：“唐宁娜娜，我一夜未回，府中会担忧。宋家并没人去过凌云寺找你，至今也无人知道你险些丧生在那林中。”手心猛地收紧，唐宁脸上一白：“你跟宋锦修一起去凌云寺，他却将你一个人留在那林子里。与你同去的有你的表哥谢莹，有你青梅竹马的未婚夫陆直年，可他们都只记得那个哭哭啼啼的庶女。他们昨日回城之后，就哄着那庶女去了珍宝楼买了首饰逗她开心，后来还去游湖泛舟，没有一个人记得你在城外一夜未归。”萧燕不是愿意将腐肉留在体内的人，自然也不想叫小孩自欺欺人。昨夜山中大雨，若非我凑巧路过，你早已经摔死在那雪坳里。你那兄长
明知山中危险，可回城到今日都没出城找过你，就连宋红和宋老夫人也毫无察觉。你那个婢女倒是想要来找你，却被宋锦绣以冒犯了那庶女，唯有打了几板子。你确定你要就这么回去？”萧燕的话如同刀子，刺得宋唐宁惨白着脸，难受得喘不过气来。宋淑兰入府之后，她处处不如意，没有争执时，她总会因为宋淑兰跟阿兄吵得天翻地覆。昨日是她母亲冥诞，她特意跟阿兄他们一起去凌云寺上香，原是约了谢莹和陆之年一起外出散心，顺道缓和跟阿兄之间的关系。可他没想到阿兄居然会带上了宋淑兰。他本就极为厌恶宋淑兰这个外室女，更不喜阿兄跟她亲近。一路看见谢莹和陆之年也处处关照他，甚至为了那个外室女忽略他时，他心中憋了一肚子的气。等上山之后，宋淑兰不小心打翻了他母亲的长明灯，将他母亲的符纸毁了一地，他所有怒气就都爆发出来，气急之下给了他一巴掌，宋淑兰就哭着跑了出去。宋锦绣满眼焦急，骑马在林子里将人追回来，表哥谢莹和陆之年也拖着他过去，让他跟宋淑兰道歉。宋唐宁自然是不肯，他又没错，他凭什么跟宋淑兰道歉？宋唐宁口不择言，骂了宋淑兰几句，宋淑兰就哭哭啼啼说要回安州。宋锦绣当时便大怒，斥责他毫无教养，没有女子谦顺之德，说他欺辱身世可怜的宋淑兰，毫无半点容人之量。他赌气与他吵了起来，他就叫他滚回凌云寺去自省。而本该护着他的谢莹和陆之年也皱着眉头，说他太不懂事。他们几人只顾着去追哭的梨花带雨的宋淑兰，将他一个人留在了白茫茫的林子里。上一世他在林中迷了方向，天黑后马受伤摔下了陡坡，他没有这一世的运气遇到了萧燕被人救了上来，而是摔下去滚进了深不见底的雪窝，直到第3天早上才被过路的农户发现。昏迷不醒的送回京城时，瘸了腿，毁了脸，身子骨也被彻底冻毁了。宋唐宁呼吸时都带着怨恨，她不是庶女。我说宋淑兰不是庶女，她只是个身份不明的外室女。他想起上一世回去后，他满是怨憎，姨母也因他受伤气得发狂。宋锦绣他们刚开始还心怀歉疚，跪在他面前哭着说对不起他。宋老夫人和宋红也重重罚了他们，说会将宋淑兰送走。可后来姨母出事，宋家对他的态度就变了。他们开始劝他放下过去，劝他怜惜宋淑兰凄苦。他们心疼宋淑兰替他取血求药的大义，喜爱他轻言细语的温柔。而因毁容断腿困在后宅，又失了至亲姨母性情大变的他，就成了人人厌恶的存在。最初的争执次次摔门而去，他的不甘和怨愤就成了他们眼里的不懂事。后来他看明白了宋家凉薄，只想要远离他们，可他们却一个一个的来指责他，说他出现在外面会连累了宋淑兰的名声，让宋家遭人耻笑。他们断了他跟外间的联系，取走了母亲留给他的东西，将他关在废弃的院子里不见天日。他脸上起满脓疮，苟延残喘地留在那房中自省。外间宋红高升，宋锦绣名冠京城，宋淑兰更拿着他母亲留给他的东西，成为人人称羡的才女，连陆直年都为他悔婚，对他倾心。宋唐宁满腔怨恨无处发泄，他说她是我父亲年轻时在外的风流债，是我爹养在外面的外室女。祖母他们说此事传扬出去会让宋家名声有瑕，我阿娘也会被人嘲笑，所以才对外说宋淑兰是我母亲身边良奴所生的庶女。萧燕眉心皱了起来，他们说你就答应了，所以我蠢。宋唐宁红着眼，萧燕被他这话说的一堵，见小姑娘垂着脑袋露出个发旋，隐约又见了眼泪，她叹了口气，尽量声音低些，庶女还是外室女先不论，你确定她是你父亲的血脉？宋唐宁抬头，你父亲与你母亲极为恩爱，你母亲诞下你后伤了身子再难有孕，当年京中多少女郎痴迷你父亲风采，竞相求嫁，愿以平妻贵妾之礼入宋家替他绵延香火，都被他出言拒绝。他要是真贪女色，何至于养个遭人不齿的外室？宋唐宁睁大了眼，可是三叔和大伯都说不对。宋唐宁陡然白了脸，他隐约记起宋淑兰刚到府中的时候，三叔是直接将人送去大房的。当时大伯母脸色极为难看，祖母也对他十分厌恶，府中只是将人安置在偏僻小院里，才会让他误会以为他是哪家前来投奔的亲戚。是后来过了几天，三叔才突然说他是父亲年轻时在外留下的血脉。宋唐宁隐隐察觉自己被隐瞒了什么，用力咬着嘴唇，气得浑身发抖。第5章，又怂又菜小唐宁。如果宋淑兰根本就不是父亲的女儿，宋红他们从头到尾都骗了他，那他们不仅污了父亲死后清明，玷污了他和母亲的感情，还让那个孽种占着2房的名义，夺了本该属于他的一切。唇上渗血，宋唐宁怒声：我要回去。萧燕开口：我可以送你回去，可回去后你想要怎么做？揭穿他的身份，还是质问宋红他们？宋唐宁下意识张嘴就想说话，萧燕淡声说道：你手中并无证据，质问又能如何？
宋家有个国公勋位，自诩亲贵，断不会混淆血脉。他们肯让那外侍女留在府中，就说明她身上是有宋家血脉的。换句话说，那宋淑兰不是老大宋红的，就是老三宋谭的。他们敢让那个外侍女冒充二房的人，就是吃定了你不会察觉。你没有证据证明她不是你父亲的女儿，你的确可以去质问宋红他们，甚至大吵大闹与他们撕扯。可他们要是矢口否认，拿孝道压你，说你无端揣测尊长，污他们名节，你该如何？宋唐宁被问得茫然。她本也只是个娇养长大的小姑娘，哪怕上一世被困在宋家几年，满心怨憎而亡，可说到底并不懂得太多尔虞我诈。萧燕见她模样说道：那个宋淑兰如果只是宋谭的血脉，宋家没必要大费周章替她遮掩，除非她的存在会危及宋家前程，甚至毁了宋家在朝中之柱。而你应该明白这个人是谁。宋唐宁颤了颤，是宋红。萧燕嗯了声，我知道你气愤，可是你要明白，如宋红这种经营朝堂多年的人，是绝不会允许你毁了他的官声的。你要是就这么回去与他们质问，他们要是心善一些，还会好生安抚你，想办法说服你将事情遮掩过去，大家安好。可要是心狠一些，怕是会直接抹干净所有证据，反咬你一口，不仅毁了你父亲身后名，还会坐实了那外侍女身份，让你从此甩不掉他。他们占着尊长二字，轻易就能毁了你。宋唐宁死过一次，那些惨痛的代价早让他知道宋家的人有多心狠。他心口颤了颤，忍不住抬头，那我该怎么做？萧燕见他这么快就平静下来，眼底划过抹赞赏，要么忍了这事，若要动就得一击毙命。宋唐宁咬了咬牙，忍他是不会忍的，可要是想一击毙命，与人对敌，最忌无策擅动，知己知彼才能百胜。你与宋红跟宋家之间天生就处于弱势，以幼博长，礼法不容，所以你得先看清楚他人短处，知晓自己优势，明白对方想要什么，惧怕什么，而你又有什么能够制衡他的。萧燕修长手指放在膝上，说话时吐息很轻，如同教导稚子，循循善诱。行事前顾虑周全，搏命时亦要留好退路，善战者勇，攻心者利，明白吗？宋唐宁闻言低头沉思。宋红他们在意名声，在意脸面，在意宋家门楣，亦怕宋淑兰真正身份暴露出来，毁了宋红官生前途。而他的优势，他出身虽然尊贵，可父母双亡，天然能博人怜惜，宋家迫害更能叫人心疼他处境。而且他有个护短至极的王妃姨母，又有个曾经教导过帝王，与朝中不少老臣交情莫逆，弟子也已成朝廷肱骨的故去太傅当外祖父。只要他能站理，他就无所畏惧。宋唐宁眼中迷茫散去，心中安定下来，在看着萧燕时忍不住咬着唇。这个人明明之前还想要他的命，恶劣至极的戏耍他，逼得他狼狈至极，如今却又教他应对宋家，他到底是什么意思？萧督主为什么帮我？顿了顿，唐宁似想起什么，你先前说你犯了不少人的利益，想是跟他们有仇，这些人里是不是也有宋家？萧燕见他防备，忍不住笑了声，别多想，本都若要谁的命，还犯不着借你个小孩的手。当年的事情是隐秘，牵扯到太多的人命，叫他知道不是好事，他于是换了个说法。你脖子上戴的那块玉，是我母亲子子留下的遗物，他与我有再造之恩。这玉是他心爱之物，本有阴阳两节，他将其中一节给了我母亲，另外半节给了他至交好友。他伸手从自己怀中取出那半块龙纹佩来，展开放在掌心。宋唐宁惊讶地瞪大了眼，下意识伸手摸着已经挂回了他脖子上的那半块断玉。这玉是他从小戴到大的，他自然是记得，原以为不过是残缺的断玉，没想到居然还有另外一半，而且这一半还在萧燕手中。又是薛姨常与我说起他那位好友有个女儿，还说若是见了你该唤我一声阿兄，让我护着你，所以你不必怕我。阿兄！脑海里如雷劈中，宋唐宁猛地僵住。他见识过萧燕冷厉无情，自然也知道他因这段玉突如其来的让步，只因为他与他口中那位薛姨有关，他就能教他如何对付宋家，替他出头。那如果这玉在宋淑兰手上呢？宋唐宁眼前发黑，费力垂着眼眸，才不至于当场失态。上一世他被人送回宋家，醒来时已经换掉了衣裳，这玉也不知所踪。宋锦修他们只说那农户送他回来时就不见此物，他也只当是遗失在了山里。他毁容断腿后，宋淑兰曾有近1年时间都对他伏低作小，宋家也从未有人提及过萧燕，可后来突然有一天，他就认了萧燕当义兄。宋唐宁颤声道：如果没有这玉，督主可会认人当妹妹？本都又不是闲得慌，没事没干的，认什么妹妹？萧燕话落，不知又怎么吓到了小孩，见他眼泪啪嗒啪嗒的掉，他瞬间头疼。怎么又哭了？小时候还能拎着小孩举高了哄上一哄，如今他长身而起，衣摆掠动间走到了床榻之前，顶着那张能吓哭了小孩的俊脸，伸着大手拍了拍他脑袋，不哭了，我替你宰了宋家的人。宋唐宁怒从心头起，
一巴掌打掉头上的爪子。谁要你帮？混账玩意！萧燕被打得一愣，瞧着瞪圆了眼炸毛的小孩。宋唐宁又气又恨又害怕，压着自己刚才胆大包天的手，我要去成王府。或是想起萧燕说的那句阿兄，又壮了壮胆子，声音大了些。现在就去！沧浪瞧见督主抱着宋小娘子出来，那狐毛大氅遮住她娇小身形，等一进马车，宋小娘子就一个咕噜滚进了角落里。那马不停蹄又怂又菜的样子，让沧浪嘴角抖了抖，扑哧了声。静云也是忍俊不禁。宋唐宁没受伤的半边脸涨得通红。萧燕见他自暴自弃的缩在角落里，也是觉得有些好笑。明明刚才还张牙舞爪，这会儿倒知道怕了。第6章，他算什么东西，也敢跟唐宁比？铺着厚厚软垫的4车极为宽敞，车中还摆着长条案。宋唐宁原本还担心萧燕找他麻烦，或是讥笑他胆大包天，可谁知他上车之后就靠在对面小憩。男人闭着眼时，脸上线条柔和下来，冷白素容沉入青晃的光影之中，似寒玉落于温水，消弭了一身逼仄人心的凛厉。他心中渐渐放松下来，忍不住扭头掀开身旁帘子。却山离京城不远，萧燕的庄子就在城郊。早春桃花未开，梅花已谢，四周积雪压住的农田其实并无太好的风景，冷风吹在脸上有些动人。可许久都没见过外间天日的唐宁，却满是贪婪地呼吸着自由的气息。等4车走进东城门时，周围行人多了起来，那逐渐鼎沸的人声，偶尔传来的叫卖，都让他无比真切感受到自己是真的回来了。马车到了成王府前，却得知成王妃去了户部尚书府中赴宴。沧浪站在外间说道：“今日钱家3郎娶亲，成王妃去赴宴了，听说谢世子也去了，可要进去等他们？”萧燕看向宋唐宁，宋唐宁轻咬着唇，他被扔在雀山之中，差点没命。谢莹却欢喜赴宴，不，直接去钱家。户部尚书钱宝坤是岭南大族出身，虽不比金钟崔、陆两家底蕴，可40岁时就稳坐户部头把交椅，手握朝中前户要职10年未曾挪动，光这一份能耐就足以让京中上下与之交好。他府中3郎娶的是恩远伯府嫡女，亦是身份显赫的人家。此时钱府宾客迎门，极为热闹。陈王妃与人坐在挂着木帘的八角亭里，笑谈着钱家的这桩好婚事，隐约就瞧见远处有些说笑着的少年男女结伴来。那不是谢世子吗？与陈王妃相熟的文信侯夫人周氏笑着道：“谢世子身边的那位女郎倒是瞧着眼生，莫不是好事将近了？”陈王妃顺着他视线看过去，顿时面露嫌恶：“可别晦气我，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庶女。”庶女？文信侯夫人讶异，该不会是宋家那个？此言一出，陈王妃脸色都黑了起来。谁都知道陈王妃的长姐嫁入了宋国公府，与宋家二爷宋熙恩爱异常。那荣氏早年诞下一女便伤了身子，再难有孕，风姿绰约的宋二爷却拒不纳妾，只守着荣氏过日子。这2人天不假年双双亡故之后，多少人感慨他们深情，提起时谁不道他们间谍情深。可谁想前段时间宋家却突然多出来个庶女，说是那早死的宋二爷血脉。这是在京中可谓珍奇，当初多少人赞宋二爷痴情，这事出了后就有多少人讥笑。当时所有人都以为宋家会将那庶女放在府里遮丑，可谁知宋家那位玉台公子却带着那庶女连赴了好些宴会。他逢人便说那是宋家女郎，托人对他多加照看，言语多有疼爱怜惜。不消几日，就让满京城都知道他多了个隔房的庶出堂妹。如今倒见得这成王府的谢世子也对那庶女多有亲近。谢莹几人也留意到了成王妃他们这边，一众人便都走了过来。母亲，谢莹容貌俊逸，笑起少年意气风发。其他几人也纷纷行礼，见过成王妃。谢莹见宋淑兰有些无措地站在一旁，似是不认识眼前人，便颇为怜惜地替他解围。淑兰，这是我母亲成王妃，这位是文信侯夫人，我母亲算起来还是你姨母呢，不必拘束。宋淑兰有些害羞地上前，淑兰见过姨母，我阿子只有一个女儿，女娘别乱叫得好。成王妃一句话就叫宋淑兰白了脸。谢莹皱眉，母亲叫什么叫？人在这里，你叫魂儿呢？成王妃不是个好脾气的，她本就厌恶这个突然冒出来的庶女，心疼自家子子和外甥女，如今见他儿子居然还凑上去，她没好气道：开春就要举事，你不在府中好好温书，跑来这里来干什么？还有，我没给你生什么妹妹，别胡乱跟人攀亲，无端端污了人家清誉。原本笑闹的几个少年男女都是瞬间安静。陈王妃这话看着像是在骂谢莹，可话里什么意思谁都听得出来。宋淑兰眼圈瞬红，雾蒙蒙的噙着泪，纤瘦身子摇摇欲坠。谢莹顿时心疼至极，她知道母亲不喜淑兰出身，可这又不是她自己能够选的。再说她也是宋家的女儿，是姨丈的血脉，她理应回到宋家，跟唐宁一样金尊玉贵的活着。母亲为什么要为难一个弱女子？母亲，淑兰也是姨丈的女儿，和唐宁一样，您别为难她。闭嘴！陈王妃脸色一寒，
一个上不得台面的庶女，怎么跟唐宁一样？什么台面不台面的？她是依仗房中之人留下的血脉，是唐宁最亲的姐姐。她性子温柔善良，对唐宁更是处处照顾。您就不能像是疼爱唐宁一样，也分一点疼爱给她？谢莹神色不满，陈王妃差点被他的话气死。叔弟起身，脸色铁青的就想要发火。文信侯夫人连忙拉着他，消消气，消消气，这里是钱家，别在孩子们面前闹了笑话。陈王妃胸口起伏，扫了眼那几个惊着的少年男女，忍了又忍，才压着怒气：我的疼爱他当得起吗？我告诉你谢莹，唐宁是唐宁，她是她，你的妹妹只有唐宁一个，不是什么烟杂东西都能攀上娃子。宋家的那棋子事情，他不是不知道，唐宁先前好几次委屈的直哭，这个庶女更是个祸根头子。陈王妃扭头看着梨花带雨的宋淑兰，你在宋家怎么折腾我不管，哪怕翻了天我也懒得理会，可是别拿着那副作态利用我儿子舞到我面前来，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我没有。宋淑兰委屈的眼睛通红，她从来没做过什么，是阿银哥哥主动来找她，也是他一直拉着她不放。陈王妃懒得看宋淑兰那作态，怕自己会忍不住上手揍蠢货儿子，她拉着文信侯夫人就想走，只还没等她转身，就听到不远处传来一声惊诧：萧督主来了。第7章又蠢又毒。萧燕突然造访钱家，钱家上下如临大敌。钱宝坤心中咯噔，听闻通传后那一瞬间，脑子里已经将最近做过的事全过了一遍，想着自家亲爹兄弟儿子族亲有没有得罪过这煞神，他在朝堂有没有冒犯过他。他放下席间宾客迎了出去，等瞧见萧燕身边没有黑甲卫的身影，又听闻他是送人来找陈王妃的，钱宝坤才猛地呼出口气，还好还好，不是来抄家的，吓死他了。等将萧燕请进去后，原本还热闹喧哗的前厅安静至极，洛妃还挂着红绸贴着喜字，那气氛全然不像是在办喜事。萧燕十分自然地走到主位一坐，今日不办差，诸位别紧张。不办差？一群人猛地松口气。听闻钱大人府中有喜事，本都本不该叨扰，可无意在雀山遇见桩稀罕事，想着日行一善，就过来走一遭。在场众人，这位爷还会日行一善？萧燕仿若没瞧见诸人眼底的古怪，只继续说道：本都昨日上雀山办事，夜里归来时，在山中捡到了个小娘子。那小姑娘独自一人在山雨之中迷了方向，后来金马滚落山崖，侥幸被本都救下。本都难得积点德，便想着送佛送到西，将人带回京里。外面听闻萧燕来了，有些好奇跟过来的谢莹突然心中一跳，原本还红着眼圈满心委屈的宋淑兰也是跟着一慌。雀山？那不是陈王妃？那小姑娘说是宋家女娘，昏睡醒来后哭着说要见你。原本只是看热闹的陈王妃脸色一变，宋家女娘？唐宁？他快步上前急声道：是唐宁。她怎么了？他人在哪里？姨母。低低沙哑的声音从厅外传来，里头所有人都下意识扭头朝着那边看去，就见门外一人推着辆4轮车进来，上头坐着个容色颇为凄惨的女郎。那女郎身上裹着长长的厚裘，本来姣好的面容色如苍纸，半边额头和侧脸遍布刮伤。她身上狐裘一路遮挡至下颚，楚色狐毛衬的嘴唇白得吓人，往下一双腿拢在厚厚的皮毛下，放在膝上的手哪怕包裹帘也能看到里头渗出的血，那模样哪怕打理过了也甚是凄惨。唐宁。陈王妃神色大惊，你怎么了？怎么变成这样？姨母。九游的孩子见到了至亲，宋唐宁看到陈王妃就忍不住掉了眼泪。陈王妃慌乱，她手忙脚乱的想要替宋唐宁擦眼泪，又怕碰到她伤处，可宋唐宁却是不管不顾的扑进她怀里，抱着她腰身哭得喘不过气来。姨母还没死，她还好好活着。陈王妃被她哭得眼睛红了一片，又是轻哄又是拍着她后背，俯身抱着怀里的小姑娘问道：到底怎么回事？昨日你阿娘明旦，你不是去凌云寺上香了，怎么会一个人去了山里？宋唐宁哽咽，是阿兄和表哥把我扔在山里的。满是哗然，陈王妃不敢置信地看向谢莹，我没有。谢莹脸上清白。宋唐宁埋在她怀里颤声道：我去凌云寺上香，阿兄、表哥还有陆哥哥都去了，他们还带上了宋淑兰。我不喜欢她惊扰阿娘，就一个人去给阿娘上香，可宋淑兰却偷偷跟过去打翻了阿娘的长明灯，我气急下失手打了她一巴掌。阿兄逼我认错我不肯，他们就把我扔在了山里。他垂着头贴着陈王妃的小腹，哭得上气不接下气。那林子里好冷，我好害怕，我拼命喊着阿兄他们，说我错了，可是他们都不理我，我找不到回来的路，也不知道怎么能回寺里。女孩满是害怕的声音回响在厅堂里，那哭声仿佛让人身临其境，她的绝望。哪怕未曾亲眼所见，可一些心软的夫人和闺秀都是红了眼眶，就连那些平日里心肠冷硬的男人也都是忍不住倒吸口冷气。雀山是什么地方？除了凌云寺附近和前山有几户人家，后山一大片都是荒林。京中一些富贵人家春日里前往狩猎，
那山中还能遇到熊瞎子和野狼，而且刚见春的雀山上积雪都还没化，这是有多大的仇多大的怨，才会把一个小姑娘扔在山上？萧燕听着女孩哭声，眸色泛着冷。本都捡着宋小娘子时，她摔伤了腿，险些没命。见她浑身是伤，昏迷不醒，又一语着阿兄表哥什么的，还提及了陆姓，本都便将人带回城郊别庄待了一宿。无人疑心萧燕一个太监会对宋唐宁如何，但伴随着他声音落下，那劲瘦手指落在身旁桌上，指腹轻击，却如同山石砸在某些人心上。陈王妃气得浑身发抖，她松开宋唐宁后，就一步步朝着谢莹走过去。周围的人连忙纷纷避开，看着谢莹时也神色各异。是不是你做的？母亲，我问你是不是你做的？你把唐宁给扔了？我没有。谢莹心中慌乱，满是焦急的解释。我没有扔了他，是他故意为难舒兰，还口不择言胡说八道。我和锦绣哥他们只是想要让他收敛一些，免得坏了他自己的声誉。我们只是让他回凌云寺自省。母亲，你信我，那地方就在凌云寺下不远，转个头就能回去的。我没想到他出事的。啪！陈王妃重重一巴掌甩在谢莹脸上。母亲！啪！又是一巴掌，陈王妃几乎用尽了全力。你以为他不会出事，那他现在为什么变成这个样子？谢莹瑟缩。唐宁是你的妹妹，是你姨母唯一的血脉，你怎么敢这么对她？陈王妃气得眼中发红。你说唐宁口不择言，怎么不说是你们蠢货在前？昨日是你姨母明旦，她与宋熙当年多恩爱，你不知道？你居然带着个庶女去碍她的眼。你说唐宁为难那庶女，她要是真想为难，当初那庶女就回不了宋家。一个贱人惺惺作态一番，就能哄得你没了心肝，扔了你自己的妹妹。我怎么生出你这么个没脑子又狠毒的蠢货？第八章，这小海棠还挺凶的。谢莹被骂得脸上涨红，趁着那2个巴掌印更是羞愤难抑。宋淑兰见谢莹眼睛发红的样子，忍不住在旁开口。王妃也是尊贵之人，怎能开口闭口都是贱人？况且阿莹哥哥也不知道妹妹会出事，是他任性在前，伤了阿兄的心，阿兄才让他回寺中自省。王妃怎能不辨黑白就打阿莹哥哥？啪！陈王妃反手就扇了过去。你算什么东西，也配叫我儿子哥哥？怎么攀上了宋家还不够，如今还想爬我陈王府的门？宋淑兰耳边轰鸣，脑子里嗡嗡作响。谢莹连忙扶住踉跄的少女，横身挡在她身前。母亲，这事是我的错，是我不够周全，才让唐宁受伤。可是这一切跟淑兰没有关系，她没有伤害过唐宁，也心性善良，从不争抢，是唐宁咄咄逼人。你给我闭嘴！陈王妃冷笑，她要是不争不抢，就该有自知之明，待在宋家别出来招摇。她要是待唐宁好，就不会拉着你们将唐宁扔在雀山之上，让唐宁险些没命。可是谢莹还想说话，一直安静的宋唐宁突然出声：“谢世子。”谢莹猛地扭头：“你叫我什么？”谢世子。宋唐宁看着谢莹有些不敢置信的脸，仿佛觉得他的这般唤他是无理取闹，一副痛心疾首的模样。他突然就觉恶心。唐宁垂眸遮掩冷笑，在抬眼时漠然至极。谢世子一直说我咄咄逼人，我逼过宋淑兰什么？谢莹看着往日总拽着他衣袖唤他表哥，与他撒娇耍赖的宋唐宁，满脸冷漠地看着他，他忍不住皱眉：“表妹，不敢攀世子贵亲。”谢莹被打断话差点噎住，只能忍着气道：“唐宁，你别这样，我知道你受了委屈，可有什么话我们回去再说。”“为什么要回去？”唐宁毫不客气：“我降得正坐得端，没什么不可见人之事。谢世子既然这般理直气壮，和巨人前对峙。”唐宁。谢莹见他油盐不进，有些生气：“你别任性。”宋唐宁冷了眼，又是这句话，又是叫他别任性，他上辈子简直听得够够的。宋唐宁言语陡然尖锐：“我与世子讲道理，世子说我任性，我若是任性之时，世子是不是又要说我跋扈不讲道理？人之生也直，心直则身直，可立地参天，君子养不愧于天，意以方外。谢世子要是问心无愧，坦荡光明，觉得你从无冤枉我之说，雀山之事也非你之过，那你又何必拿任性2字来堵我的嘴？还是世子早知理亏，只是仗着表兄妹情谊，拿你我2人之间的亲缘逼我退让。我没有。既然没有，你怕什么？”满室皆静，唯独萧燕戏谑笑了声。她有些散漫地瞧着小姑娘，跟只张牙舞爪的猫似的，将谢莹问得哑口无言，眸中弥漫着笑，连下颚轻扬时也蹦出一丝带笑的弧度。宋唐宁仿佛得了鼓励，下意识挺直了背脊，学着初见萧燕时她满是冷冽睥睨的神情。“你总说我欺负宋淑兰，敢问谢世子，宋淑兰入京这半年有余，我做了什么事情让你觉得我欺负她？”你……谢莹张嘴就想说什么，可话到了嘴边，脑子里却一片茫然。他曾有几次去宋家时看到宋淑兰落泪，一问他便吞吞吐吐，问他是不是受了委屈，他也只掉眼泪。而且宋淑兰跟唐宁相处时总是怯生生的红着眼圈，
唐宁又总是发脾气。谢莹便下意识觉得是唐宁欺负了宋淑兰，可要说唐宁怎么欺负了，又做了什么，谢莹居然一时间根本说不出来。唐宁见状嘲讽：“怎么，谢世子哑了？”谢莹张了张嘴，满是羞窘：“我哪能知道你在宋家做了什么？反正你就是欺负他了，要不然他怎么会每次提起你时就落泪？”淑兰身世凄苦，以前过得也甚是清贫，她好不容易才回到宋家，她也是你亲姐姐，你为何不愿善待于她，非得咄咄逼人，让她连二房院门都进不去，只能委屈待在大房那边？难道不是她为了粘着宋锦绣才留在大房？唐宁嗤笑：“况且我凭什么要善待她？她算我哪门子的姐姐？她不过是……”唐宁。宋淑兰听到宋唐宁的话时，心中就是一咯噔，眼见她要说出不该说的，急得就挂着眼泪打断：“我知道你不喜欢我，也知道我不该回宋家，我不该碰了夫人的长明灯，更不该央求着阿兄带我去凌云寺。你不喜欢我，我往后都避着你。你我是至亲姐妹，又都是宋家血脉，父亲已经走了二房，只剩下我们两人，我们本就该彼此照顾。你别说气话，伯父和祖母知道后会生气的。”宋唐宁闻言，看着那张哭得梨花带雨的脸，看着曾经高高在上，一掉眼泪就能让他万劫不复的女人，到了这个时候，他还想拿宋老夫人和宋红来压他，他居然还敢提父亲，他哪来的脸？我从不说气话，我只是想要谢世子明白，我宋唐宁从来没有对不起你宋淑兰。宋唐宁坐在四轮车上，毫无半点心软，只神色厌恶。半年前，你跟着三叔从安州回来，说是我父亲在外留下的血脉，你拿着我父亲跟你阿娘当年露水情缘留的情信，哭着说你阿娘死了，你无处可去。你跪在府中哀求，说你只是想要有个栖身之地。我见你可怜，答应下来。伯父和祖母为保国公府声誉，逼我对外说你是我母亲身边梁奴生的女儿。我本不愿跟你计较，又怜你无法抉择自己出身，听从伯父他们的话，让你以外室女充作庶女，得享国公府女娘的体面。可是你不该这么欺我。宋淑兰脑子里嗡地炸裂开来，整个钱家钱内堂都是哗然。谢莹不敢置信：“你胡说什么？什么外室女？宋锦绣难道没有告诉过你，宋淑兰的生母根本就不是我母亲身边良奴，也从未纳入过宋家大门？”谢莹猛地看向宋淑兰：“我不是，我是宋家庶女。那你可敢去官府调看你生母籍书？又可敢把她的纳妾文书拿出来？”宋淑兰被唐宁问得脸煞白。她回到宋家之后，一切都格外顺遂。宋红他们让她充作二房庶女，宋唐宁又是个耳根子软的，几人缠磨一阵，她就算不高兴，也还是答应了下来。二房除了宋唐宁外，就再没有别的能主事的人。只要唐宁信了他身份，宋红他们自然也不会多费功夫去安排他生母籍贯出身，更没有去全了纳妾的文书之物。如今这些东西都成了板上钉钉的铁证。宋淑兰这副心虚至极的样子，落在其他人眼里，还有什么不明白的？那宋家居然真的以外室女充作庶女？谢莹紧紧咬牙，怒声道：“你居然骗我！”“我没有。”宋淑兰想要去抓谢莹衣袖，却被他猛地扶开。“你居然是个外室女！”他看着眼前之人，泪眼朦胧，再无往日怜惜。谢莹喜欢宋淑兰柔弱善良，怜惜她过往清苦，可那前提是她是良家出身，而且天真柔善，性情单纯。可宋淑兰却在这么大的事情上面骗了她，一个身份不明来历、可耻的外室女，她堂堂成王府世子，却将其当个宝。哪怕不用抬头，她都能感受到周围那些耻笑目光，更能想到今日之事传扬出去后，她会怎样被人嘲笑。谢莹只觉怒气冲头，贱人！宋淑兰脸上血色尽消，阿莹哥哥，别叫我。谢莹满是嫌恶地甩开宋淑兰，想要拉她的手。唐宁，我不知道。她想解释，想说她不知道宋淑兰身份，可宋唐宁却只是面色嘲讽地看着她，丝毫没有想要给她台阶下的意思。那表哥可真蠢！你被女子哄骗是蠢，被宋锦绣欺瞒是蠢，不知真相就替人出头，更是蠢上加蠢。谢莹被骂的脸乍青乍白，眼见周围人憋着笑意，肩头抖动，她怒极羞愤之下转身就走。萧燕伸手支着头，长睫微落，带起一片笑意。这小海棠还挺凶的。第9章，再敢看他，本督剜了你的眼。见谢莹居然跑了，宋唐宁愣了下，才恍惚过来，他居然将人给骂走了。他手心有些微颤，下意识抬头去看上手的男人，就见他质疑扬唇，温和散漫，那双墨色剑眸望着这边时，像是渗进了四周摇曳的光影。萧燕在笑。唐宁有些狂跳的心忽的就平静了下来，不知为何添了底气。姨母，我不喜欢表哥。陈王妃本就是个偏心眼的，半点不觉得他伤了自家脸面，只是心疼说道：“不喜欢就不喜欢，你表哥这般亲疏不分，好赖不变，被个贱人几句话就糊弄着欺负你，他就是个没脑子的。还有宋家，宋红居然敢拿外室女冒充庶女逼你认亲，他们这么欺你，我跟宋家没完。”见陈王妃毫不犹豫就护着他，宋唐宁红着眼圈险些落泪。上一世也是这样，
他毁容断腿之后，姨母疯了似的寻宋家麻烦，差点提刀杀了宋锦绣，就连谢莹也险些被他打死。明明这么疼他护他，可姨母突然病逝，他却是被关在那废弃院子里，连最后一面都没见到。见唐宁突然掉了眼泪，陈王妃慌了神，怎么哭了？宋唐宁靠在他怀里哽咽，那哭声不似嚎啕，低低啜泣，却惹人心疼。陈王妃心都被哭得拧巴了起来，搂着唐宁就哄着：“乖乖，别哭，姨母替你做主，没人能欺负你。”萧燕看着伏在陈王妃怀里的唐宁，原本散漫眼眸落下阴影。她坐直身子开口时，那嗓音凛冽中带着渗人的凉。本都记得这外室属私通，其子女私合而生，不得族眷。你们钱家这门槛是做得太低了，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进来赴宴，也不怕沾了晦气。钱宝坤无辜躺枪，脸色漆黑。旁边钱夫人也是气怒盈眼。今日他本来宴请的是宋大夫人，可是宋老夫人早起身子不适，宋大夫人要留在府中侍疾，便让这庶女来了。他原瞧着来的是个庶女，已经有些不喜了，可看在那宋锦绣对这妹妹颇为看重，又是亲自送到府前与她见礼后才离开前去当值，钱夫人这才忍了下来。可谁能想到这上不得台面的，居然连个庶女都不是。宋家叫个外室女来给他儿子新婚道贺，他们存的是什么心思？钱夫人忍着怒气开口：“我钱家的帖子是送给宋家大房的，可没换什么阿猫阿狗过来。来人，请这位宋小姐出去。”钱夫人，宋淑兰惨白着脸，见没的应声，她只能扭头看向唐宁：“妹妹，你当真要这么绝情？”“我呸！”唐宁刚想抬头，就被陈王妃摁了回去：“我家唐宁可没你这种不知根底的子子，滚回宋家去，别在这里丢人现眼。待会儿我会亲自去宋家跟他们说你的事情，我倒是要看看他们宋家多大的胆子，竟敢让你来碍我阿紫的眼。”见陈王妃话落，那宋淑兰就跟受了天大的委屈似的，挂着眼泪哭得梨花带雨。钱夫人满脸晦气怒道：“府里的下人呢？都死了吗？还不把他给我轰出去！”外头连忙有下人涌了进来，直接将宋淑兰团团围住。周围所有人都看着他，那满是鄙夷的目光让得他浑身发抖。完了，他的名声全完了。都是宋唐宁，他明明已经有那么好的出身，明明已经有最好的一切，他明明都享用了那么多年荣华富贵，让一让他又能如何？他为什么还要毁了他？宋淑兰嘴唇都咬出了血来，死死看着宋唐宁时，眼里是掩饰不住的恨意。他只恨不得能杀了宋唐宁，可下一瞬就觉得脸皮猛地一疼，一道茶盏飞落在了他额前，伴随着冷慢素寒的嗓音：“在这般看他，本都剜了你的眼。”宋淑兰慌乱抬头就撞上男人黑眸，只轻轻一瞥，瞬间让他从头发丝冷到了脚底。他恍然就想起京中关于萧燕的传闻，听说他杀人如麻，冷厉阴暗，凡是落到他手上的人皆是见不到第二天的太阳。宋淑兰慌乱至极，连忙捂着脑袋上的血，转身朝外跑了出去。而喜堂里其他人见到萧燕突然动怒，都是心神一紧。萧燕抬眼时神色泛着沉：“看什么？本都脸上有画。”众人齐刷刷地移开了眼。他起身走到朝着唐宁走去，那高人一等的身形让得陈王妃下意识护住唐宁。萧燕却没理会，只临过门前时，玄色鹤氅落在唐宁脚边骤停：“想对宋家做什么，放手去做，本都在别庄与你说的话都算数。若是受了委屈，陈王府护不住你，就来城南积云巷找本都。”宋唐宁垂着脑袋没吭声。宋唐宁，他低声唤他的名，明明没什么怒气，可唐宁却是头皮一紧。“知道了。”“我说知道了。与谁知道了？”唐宁脸颊涨红。“阿兄，乖。”萧燕目光回温，伸手轻拍了下小姑娘发顶。“都听见了。”他回首看向厅堂之内，宋家唐宁从今日起便是本都义妹。本都这人护短，也不怎么讲道理，往后诸位大人和夫人记得叮嘱家中人，平日里多让着我家小孩一些。他若难过了，本都也不好让大家太开心。众人，萧燕也没管那些人神色，只侧头看向钱宝坤：“今日叨扰钱尚书了。”“不敢。萧督主既然来了，不如留下喝杯喜酒。”“你既盛情，那本都就留下。”周围那些原本瞧见着煞神已经打算走了正松口气的人，闻言都是对钱宝坤怒目而视，就连钱夫人也恨不得能直接挠秃了他头发。钱宝坤心里苦，他就只是随口说说而已，礼貌客套挽留一句，可谁知道这萧督主不讲武德。萧燕见钱宝坤脸上笑容绷不住，沈笑了声：“这喜酒就不喝了，今日扫了钱尚书的心，晚些时候本都会叫人送贺礼过来，连着本都义妹一起，算是为打搅令郎大喜致歉。”“不用了不用了，督主能来已是喜事。那本都留下冲个血。”宋唐宁偷瞧着钱尚书那瞬间僵硬的脸，哪怕强忍着也险些笑出声。他眉眼刚弯，就对上萧燕看过来的目光，他似乎在笑，眸色清润温和，
眉弓挑起弧度，朝着他勾了勾嘴角。唐宁连忙眼尾拉平。萧燕顿笑，小怂包，行了，与你玩笑的，本督在这儿耽搁的也够久了，还得进宫去见陛下，就不留了。我宋督主。这一次钱宝坤一句废话不敢多说，马不停蹄就跟了上去，亲自将这瘟神送出去。鹤氅翩飞，萧燕一行下了门前台阶，外头突起一阵春风，吹得挂在门外的红绸轻轻摇曳。宋唐宁有些呆怔地望着他离去的方向，想着他刚才的那个笑。萧燕他好像是在逗他开心。第10章小魔人精。唐宁心底突然涌出一股难以言喻的委屈。上辈子自从姨母走后，他被困在那一方小院里，日日望着外间落叶，看着春去秋来，已经很久很久，没有人留意过他是不是高兴，没人在意他是不是哭了。他每一次眼巴巴地等着宋锦修他们来了之后，不是拿走他仅剩不多阿娘的遗物，就是指责他不够懂事。他疼了，没人过问；他病了，也没人在意。唐宁从最初委屈难过的日夜啼哭，到了后来眼泪都流不出来，他哭坏了眼睛，模糊到不能视物。可是直到他死前都没有一个人察觉，已经很久很久，没有人会花费心思来哄他开心。怎么又哭了？陈王妃心疼。唐宁声音有些不稳，姨母，我伤口好疼，疼得他喘不过气，连呼吸都撕心裂肺。文信侯夫人在旁早就被宋家这事儿给惊呆了眼，此时连忙上前。宋娘子这伤势瞧着都重，怎么能不疼？不如先带她去钱家后院，我这就叫下人拿了我的牌子进宫去请太医过来。不用了，今日钱家娶亲本是喜事，去请个太医过来算是什么事？陈王妃虽然性子急，却也不是不通情理。她扭头说道：钱夫人，今日实在是不好意思，让我家那混账小子扰了贵府的喜事。唐宁伤得严重，我先带他回府看伤，晚些时候再来与夫人请罪。王妃可千万别这么说，都是些误会，谢世子怕也不是有意。陈王妃想起谢颖脸色泛冷，她没接钱夫人的话，只是说道：唐宁的伤耽误不得，我这就先走了。钱夫人也是瞧见宋唐宁脸上那些伤的，这伤随便落在哪个女儿家脸上都是大事，她也不敢留成王妃，连忙就亲自送着人出去。文信侯夫人也跟了出去。等他们走后，那厅堂内才是哗然起来。一群人既然是议论着宋家以外室女充作庶女，还有宋锦修遗弃亲妹陆家嫡子和陈王府世子对那外室女另眼相待的事情，同样也对萧燕认了宋唐宁为义妹极为惊诧。你们说萧督主刚才说的是真的假的？那煞神犯得着骗你？这倒是，可他怎么会看上那宋家女娘？这句看上没有半点歧义，反而充满了羡慕。谁人不知道萧燕天煞孤星，阴险狠辣，可同样他也位居高位，权倾朝野。萧督主一句话，那便是办到圣旨，哪怕是中书尚书阁中元老私下会唾骂萧燕奸宦弄权，对他鄙夷至极，可明面上谁感到他半句不是？这京中谁不眼馋他手中势力，谁不想拉拢于他？可是萧燕油盐不进，滴水不清，可如今居然看上了宋家那女娘，倒是没怀疑萧燕对宋唐宁起了什么歪心思，毕竟谁人不知道他是个阉人，只是能得萧燕庇护，依旧让人眼红至极。那宋唐宁有什么特殊的？我瞧着他也不过就那样，那张脸伤成那般模样，指不定就毁了。而且宋家还是个那般烂窝子。你可闭嘴吧，不怕萧燕寻你。先前说话那人脸上一虚，下意识左右看了眼，随即紧闭着嘴，不敢再议论唐宁。钱家外面，文信侯夫人拉着陈王妃低声道：萧督主跟宋娘子是怎么回事？陈王妃摇摇头，她也是一头雾水。文信侯夫人瞧了眼马车上说道：我瞧着你这外甥女跟宋家那头怕是还有的闹着，若真能得了萧督主的庇护，那是天大的好事。谁要他庇护，我家唐宁我会护着。是，你会护着。文信侯夫人认识陈王妃多年，自然知道她脾气，见她不高兴，连忙不敢多言，只是拉着陈王妃说道：我知道你脾气急，可是宋家那事儿别太冲动，宋娘子终归还是宋家的姑娘，还有谢世子那边也是，他毕竟是你儿子。今日打也打了，骂也骂了，回去后好好与他说说，别闹得太僵，否则要真是他丢了脸面，连累的是整个陈王府。陈王妃眉心皱了起来：你这话我就不爱听了，他犯了错，挨打挨骂都是他该受着的，他只是丢脸怎么了？唐宁差点被他害得没了命。谢莹要是无意的，他还不至于这么生气，可偏偏他是为着那个宋淑兰才没了脑子。也就是唐宁遇到了萧督主，被救了回来，没出大事，要不然别说是2巴掌，他能直接大义灭亲，打死他。见文信侯夫人还想再劝，陈王妃直接就道：行了，我的事儿我自己知道，宋家那头我不会叫他们好过，你赶紧进去吧，我也先走了。文信侯夫人见状只能叹口气：那有事的话记得让人来找我。陈王妃笑起来，她知道这位好友性子与她不同，行事处处谨慎，可到底他们多年交情，
哪怕意见相左，他也就还是向着自己的。他笑着说了句：“放心吧，有事儿我指定来找你，你别以为能逃过。”你呀！闻信侯夫人失笑。陈王妃风风火火地上了马车，宋唐宁就低声道：“姨母，我不想回宋家。”萧燕先前的提醒他都记在了心上。今日宋淑兰身份被揭穿，宋红母子以外侍女充作庶女，逼迫他认亲的事情必定会传遍京城。还有宋锦修他们将他遗弃在雀山，为宋淑兰害他险些坠崖身亡，桩桩件件都会让宋家如同油煎。急的是宋红他们，他这个时候回了宋家，宋红他们定会如上一世一样狡辩纠缠，甚至拿着长辈的身份来压他。他固然不怕，可要是两相争执时他做了什么太过的事情，那宋老夫人一哭一闹，落在外人眼里，就算最初同情他的，也会觉得他不孝。陈王妃没想那么多，闻言顿道：“回什么宋家？他们这么对你，回去做什么？再让他们欺负你吗？你先跟我回王府，宋家的事情姨母替你去跟他们算账。”姨母别去宋家。怎么了？你还护着他们？不是护着他们，我只是怕姨母被他们缠住。宋唐宁还记得上一世姨母气冲冲的去了宋家大闹之后，宋老夫人被当场气得吐了血，后来还晕了过去。姨母本是替他出头，宋锦修他们害他毁容有错，可就是因为宋老夫人这么一道，事情就变了味。刚开始还有人同情他受伤，理解姨母愤怒，可到了后来传来传去，居然成了他的理不饶人，说姨母仗势欺人，惊病了宋老夫人还不肯罢休。宋老夫人是有诰命在身的，谣言四起时，姨母为此还被太后娘娘下旨申斥，连她上一世之所以那般轻易原谅了宋锦修他们，也有很大一部分原因是不想姨母再继续闹下去，伤了她自己。唐宁靠在陈王妃肩头：“姨母听我的好不好？别去找他们，也别理会他们。”第11章救命之恩得重谢。陈王妃没想到唐宁会说不让她去宋家，她皱眉：“可是宋家那边这事难不成就这么算了？”“不会。”“那你？”“宋锦修他们会来找我的。”唐宁看着自己受伤的手，急的是宋红他们，骚的是宋家的脸。他一日不回宋家，外头人就会一日记得宋家人做的事情。只要他稳得住，宋家会比谁都先跳脚。陈王妃是知道宋唐宁曾经有多黏着宋家那长子，以前不管做什么时都是一口一个阿兄，谈及宋锦修时也满是亲昵，可如今却是直呼其名，提及宋家更是冷淡。他只觉是宋家伤了外甥女的心。好，姨母都听唐宁的，姨母最好了。宋唐宁靠在陈王妃肩头轻蹭了蹭，陈王妃被小姑娘撒娇弄得心软，满是疼惜的摸摸她头发：“你与萧燕是怎么回事？她怎么会突然认你当义妹？”唐宁下意识摸了摸颈间挂着的龙纹佩。回京的路上，萧燕跟他说过，赠他玉佩的那位薛姨已经亡故。他说薛姨出身显贵，族中曾是京中最鼎盛的世家之一，可是当年因为招惹小人被人所害，薛家上下更是摊上谋逆大罪，九族尽诛。这龙纹佩是薛家传家之物，京中不少权贵都认得，而且当年与薛家有仇的人，如今不少都立于朝堂，身居高位，若是被人看到他带着薛家的东西，极容易惹来麻烦。萧燕叮嘱过他，将龙纹佩收好，也别与人提及薛姨的事情。宋唐宁不怕姨母会与旁人提及，可是成王他眼睫微垂：“我也不知道。萧督主救我的时候，我受伤疼晕了过去，等我醒过来时，就已经在他的别庄了。他当时瞧着我，神色有些奇怪，还跟我说了些奇奇怪怪的话，说什么像是他故人，我也没听太清楚。后来他知道我跟宋家的事，就与我说让我换他阿兄，还带着我去了钱家。”陈王妃闻言也没怀疑唐宁话中的含糊不清，因为萧燕其人在京中名声太过响亮，哪怕陈王妃平日与朝中之人没什么交集，也知道这位萧督主的厉害。连城王素日里提起萧燕时都是言语忌惮，这般人物实在犯不着算计唐宁一个父母双亡的小姑娘。兴许是你与她故人有些相似。陈王妃思忖着，听说这萧燕幼时过的苦楚，家中父母不慈爱，兄长更是歹毒。她年少时也曾险些被她长兄算计丢了性命，父亲为保长兄，还曾亲手送她去死，所以她后来得势之后，直接屠了府中满门。这般处境倒是与唐宁有几分相似。他兴许是看你可怜，不忍你被宋家所欺，又因你想到他年少时处境，所以才会想破例帮你一把。至于认亲，可能只是随口一说。宋唐宁撇撇嘴，那个人嘴毒心狠，才不会不忍。见陈王妃自己找到了理由，他含糊说道：“应该是吧。”陈王妃放心下来，这样就好。他毕竟是内世间的人，虽说身子有爱，不误你名节，可到底还是少来往的好。不过这人虽然阴晴不定，为人狠辣了些，却还是救了你性命。等你伤好些后，我带着你去跟他道声谢。救命之恩还是要重谢的。唐宁一点都不想去见萧燕，那人眼睛太利，心眼太多，他每次都好像一眼就能被看穿。他不想见他，可是又找不到合适的理由。唐宁沉默了一会儿，只能有些闷闷不乐地垂着脑袋。好，
唐宁跟着成王妃回了成王府，钱家那边的事情也根本就瞒不住人。宋锦修下职从宫中出来时，就隐约察觉周围的人看他目光有些奇怪，可每当他看过去时，那些人又都不着痕迹地移开目光，连原本低声议论也都停了下来。虽然依旧如过往招呼，可他们却像是画了一个圈，将他排斥在外。宋锦修年少便得才名，不足20就早早中举，因得皇帝钦点的入门下，省任4路士之一。虽然官阶不高，只得7品，可任谁都能看得出来他前途光明。他本就才学出众，又是宋国公府嫡长子，向来在府衙之中都是旁人交好的对象，可今日这般隐隐排斥嫌弃，却还是头一次。小宋大人，这是下职了。不远处有同从宫门出来的年轻官员笑着招手，今夜同风楼有酒宴，庆祝安大人高升，你可要同去？宋锦修刚想摇头说不去了，就有人抢了先。你唤他做什么？人家玉台公子亲贵着呢，哪能瞧得上咱们呀？他可没功夫跟着咱们去喝酒。傅来庆，你不说话，没人把你当哑巴。被唤作傅来庆的人与宋锦修差不多年纪，只是比起宋锦修肃然严苛的模样，傅来庆那张脸却是跳脱极了。他跟宋锦修的不睦由来已久，二人都是少年英才，都同样入了宫学，同年科举，同年入仕，一个进了尚书省，一个进了门下省。宋锦修始终压着他一头，且总爱板着个脸与人说教。傅来庆早就看他不顺眼至极。我倒不是个哑巴，可没你玉台公子能说会道。傅来庆嘲讽，你宋大人能黑的说成白的，臭的能说成香的，以前还道你是个处处规矩，循途守折的，可如今瞧来当真是污了玉台2字。你什么意思？还装呢？你们宋家拿着个外室女当城堡，将人强塞给二房充作庶女，任人欺负二房嫡庶的女娘，你敢说你不知道？你胡说什么？我胡说？你怕是还不知道吧？那宋淑兰的身世满京城都知道了。傅来庆见他脸色瞬变，忍不住嗤笑了声。听说你早上当值前还亲自送着那外室女去了前尚书府中，对他百般照顾，千般怜惜，半点委屈都不忍让他受，就是不知道你宋大人还记不记得昨日被你扔在雀山之上，差点摔死的亲妹妹。不过也是，你宋锦修能将人抛在那荒野林子里，哪还在意他死活，就是可怜了那宋小娘子，摔断了腿还毁了脸。宋锦修心神俱震，哪还有半点刚才的风度，猛地上前抓住傅来庆的衣领。你说什么？唐宁怎么了？第12章，唐宁恨他。啪！傅来庆一巴掌就打掉了领子上的手。装什么呢？那雀山积雪，天黑路滑，山中时有野兽出没，你将宋小娘子扔在那林子里的时候，没想过她会遇到危险。你有心护送你家那外室女去钱家赴宴，生怕她受了半点委屈，你就没想过让人去寻寻你那被你扔了的妹妹。满场寂静时，傅来庆的嗓音讥讽至极。小宋大人这心肠可比石头还硬呢。宋锦修脸色秃得苍白，怎么会？他明明是让唐宁回凌云寺的，他明明记得那地方离寺中不远，他当时怕舒兰遇到危险，护着他离开，可是还有谢莹和陆之年，他们2人与唐宁那么要好，怎么会没留了随从护卫？傅来庆瞧他这模样，不屑冷哼了声后转身就走。原本停在周围的那些人也都是神色各异。钱家的事情出在早上，这么大半天，过去该知道的都知道了。往日这宋家大郎言辞有理，行事有矩，不管做什么都是一板一眼，挑不出过错。宋国公府名声极好，可谁能想到宋锦修居然能对自家妹妹这般心狠，而那宋家更是将个外室女当城堡。不少人都是摇摇头，虽然没说什么，那目光却如针扎，让宋锦修片刻都待不下去了。宋锦修匆匆走了，人群才各自议论着散开，而宋国公府简直成了今日京中最热闹的源头。宋锦修脸色难看的回了国公府时，宋老夫人和宋红他们都已在前厅等着，宋淑兰则是跪在地上，身形纤弱，素色长裙裳见了泥渍。父亲，你们这是做什么？宋锦修大步进去，伸手就扶宋淑兰。你怎么跪着？地上凉，先起来。阿兄。宋淑兰嘴唇苍白，抬头时渲然欲泣。宋老夫人坐在椅子上沉着眼，叫他跪着。祖母。宋锦修不赞同的皱眉，唐宁的事跟淑兰没关系，不跟他有关跟谁有关？要不是他撺掇着，你能这么糊涂？宋大夫人顿时动怒，他儿子是多金贵的人，向来羞耻己身，从不出错，京中谁不赞他一声好脾性？可偏偏摊上昨日的事情，被人讥讽嘲笑。宋淑兰本就是个上不得台面的外室女，你连她出身，想要抬举她，我不拦着你。可是我和你祖母有没有与你说过，让你别做得太过？你父亲让她充作庶女，已经是给了她脸面，回头找个不错的人家将她嫁了，就是我们宋家仁慈。可是你倒好，居然让她踩在了唐宁头上。宋淑兰被骂得身子轻颤，眼泪滚落。宋锦修心有不忍，母亲，淑兰从来没想要踩在谁头上，是唐宁心胸狭隘，又百般刁难淑兰，
我才忍不住训斥唐宁。昨日缺山的事情是我的错，是我顾虑不周，才会让唐宁生气。等他回来后，我定会好好跟他解释清楚。解释？你知不知道宋唐宁去了成王府？宋锦修脸色一正，一旁站着宋红沉声开口：今日在钱家，萧燕亲自送了唐宁过去。你与谢莹他们三人昨日在凌云寺做的事情，全被人知晓。陈王妃大怒之下，当众打了谢莹，唐宁也揭穿了舒兰身份。事后，陈王妃便直接将唐宁带回了王府。宋锦修即使没想到唐宁会牵扯到那位萧督主，更没想到他居然没回府。他以为唐宁已经回来了。宋红似乎是看出他心思，沉着眼道：唐宁昨日因金马坠崖，若非萧燕凑巧路过，他现在早就已经没了命。可哪怕是捡回了一条命，他也伤得极重。今日在钱家赴宴的那些人都亲眼目睹唐宁被萧燕的人抬着进了钱家，浑身上下没有半点完好的地方。宋锦修脸色一白，他以为宫中实父来庆是故意说话激怒他，以为他是夸大其词，只是在缺山一会儿而已。唐宁怎么会伤得那么重？你知道外头现在都是怎么说的吗？宋老夫人面色冷凝，那些人说你心肠歹毒，祸害亲妹，我们宋家卑鄙无耻，欺辱没了爹娘的二房遗孤。唐宁是你二叔二婶唯一的血脉，他昨日要是真的死在了缺山，外头那些人的闲言碎语就能戳碎了你的脊梁骨。宋锦修脸色血色顿消。宋老夫人说道：我原是想着以成王妃的性子，定会为着唐宁的事情找上门来，哪怕他像是教训谢世子那样打你一顿，或是要拿着宋淑兰出气掀了咱们宋家屋顶，那至少说明事情还能有得商量。大不了我这把老骨头出面替你求情，他与唐宁总能看在我的面上将事情抹了过去。可是从早上到现在，从唐宁进了成王府，就没有一个人来过宋家，更没人来质问过我们。你知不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宋老夫人的话让宋锦修脑子一空，他如何能听不懂宋老夫人的意思？陈王妃要是来闹，说明唐宁觉得委屈，跟他哭诉宋家所为，陈王妃才会替他出头，为他出气，上门为他讨要公道。可是陈王妃没来，就代表唐宁根本提都不愿提宋家。唐宁这是恨了他。宋老夫人说道：唐宁若想回来，陈王妃就不会一声不吭，他是被你冷了心肠，厌了宋家。他留在陈王府一日，你和宋家就会遭人指责一日，他伤势一日未痊愈，所有人就都只会记得宋家是如何欺他，你这个长兄是如何抛弃他。你祖父走后，你父亲本该继承国公府爵位，可是陛下一直按着此事不提，压着你父亲不让他袭爵。你好不容易入了朝中，眼看前途无量，将来必能比你父亲走得更高。可是今日事情闹大，你的官声毁了，宋家也跟着声名狼藉。你父亲别想再袭爵，你将来又如何还能立足朝中？宋锦修脸色苍白，祖母，他以前从未想过这些，也从未想过唐宁会恨他。他只是不想让他那么跋扈，只是觉得他不如以前懂事乖巧。他那么容不得舒兰，处处刁难，咄咄逼人，传扬出去只会叫人笑话他，毫无教养。他身为长兄，只是想要他们姐妹和睦，想教训一下唐宁而已，可他却从未曾想过要伤害他，更没想过会害他险些丢了命。我去成王府跟唐宁道歉，我去接他回来。第13章，阿兄，我跪着求唐宁。阿兄！宋锦修疾步到了门外，刚想翻身上马车时，就见身后宋淑兰提着裙摆踉跄着出来，他连忙放开佩绳停下。你怎么出来了？宋淑兰撞在他身前被扶着。阿兄，我跟你一起去。女孩脸苍白极了，刚哭过的眼通红。是我不该跟着阿兄去凌云寺，是我害阿兄被唐宁误会。我知道阿兄是心疼唐宁的，昨日的事情是我不好，我不该跟唐宁顶嘴，连累了阿兄一时气怒，才会险些害了唐宁，这一切都是我的错。他轻轻拉着宋锦修的衣角，小声低泣。唐宁生气的是我，他不喜欢的也是我，是我不该来京城。宋锦修看着纤小的宋淑兰，只觉心软的一塌糊涂。你胡说什么？唐宁的事情跟你没关系，你是宋家的女娘，不回宋家还能去哪儿？是我大意才会害唐宁受伤，他本就性子急又不喜你，你若去了他会为难你。我不怕，只要能帮阿兄，要我跪着求唐宁都可以。宋淑兰轻咬着唇时满是柔弱，长睫微垂时却是阴霾。钱家的意外让他费尽心机换回的好感全部没了。谢莹今日厌了他，他不能再让阿兄也被宋唐宁哄了去。他太清楚这些世家公子的心思，也太知道谢莹那人少年意气，怜惜弱小，又自负正义，愚蠢的天真。只有他被宋唐宁为难，被他欺负，被他谩骂折辱，他才能惹得谢莹和宋锦修他们联系。阿兄，求求你让我去吧，我去求唐宁。他若是不回来，祖母不会饶了我的。宋锦修见他忐忑害怕，想起刚才宋老夫人待他冷漠，心中一疼。好，阿兄带你去。他握着宋淑兰的手带他上马。莫怕，阿兄护着你。
唐宁跟着陈王妃回了王府之后，宫中太医就被请了回来。得知唐宁身上擦伤居多，腿伤看着厉害，骨头无碍，脸上的那些伤也被用了最好的伤药，不会留下疤痕，反倒是手上伤的最为厉害后，陈王妃既然是心疼，也是狠狠松了口气。小女娘家脸面最重要，亲自送了太医出去，陈王妃就遇见了匆匆回来的陈王。陈王年近40，身形依旧伟岸，谢莹与他有5、6分相似。唐宁怎么样了？伤得很重，好在萧督主身边的人替他上了药，要不然他的脸……陈王妃眼睛还有些红。陈王伸手揽着他，别担心，唐宁福大命大，定不会有事的。陈王妃眼圈通红，轻嗯了声。陈王跟着陈王妃一起进了屋中时，小姑娘小小一团窝在软榻上，身上围着厚厚的细绒毯子。屋中虽然有地笼暖着，可是陈王妃依旧怕她着凉，也怕她昨夜山中受冻落了寒症，叫人闭了门窗，又点了炭盆，还取了汤婆子让她抱着。唐宁脸窝在蓬松的狐狸毛中，身上热腾腾的，鼻头脸颊都有些泛红。姨母，我好热。热点好，去寒气。太医可是说了，你身子受凉，不能再吹半点风。唐宁眼中水汪汪的，嘴唇也因热起来多了些血色。陈王站在一旁，你就听你姨母的吧。你是不知道你这次把你姨母给吓坏了，方才她还躲在外面偷偷掉眼泪，那眼圈都哭肿了。你好生养着身子，早日好起来，才能让你姨母安心。唐宁这才留意到陈王妃身后跟进来的高大男人，脸上娇糯之色淡去了些，轻唤了声姨父。怎么样，还疼吗？陈王上前伸手想探唐宁额头，却被他下意识躲开。唐宁，陈王愣了下。宋唐宁蜷缩着指尖，倒是陈王妃伸手拍了他一下，乱动什么？唐宁都急急了，又不是3、5岁的小女娘，你个大男人毛手毛脚的也不怕吓着她。陈王闻言爽朗一笑，这不是忘记了吗？她小小一团时就在咱们府里来去，那时候可没少抱着我胳膊，让我举着她满府里乱转，与我撒娇来着。如今年岁大了，倒是知道害羞了。他像极了疼爱小姑娘的长辈，关心说道：你这几日就留在王府里好生养伤，宋家那头姨父会替你做主。这次宋红他们要是不说出个道理来，别想将咱们小唐宁接回去。还有你阿兄和表哥，姨父定会好好替你教训他们。宋唐宁眼睫颤了颤，谢谢姨父。傻，我是你姨父，谢什么？脑袋被揉了揉，陈王扭头朝着陈王妃说道：我还有公务要处理，你先陪陪唐宁。我听说你回来后还没用饭，刚才让厨房那边做了些你和唐宁爱吃的，等会儿用一些，别饿着自己。陈王妃满目柔情地嗔了声：我知道了，又不是小孩子，你在我眼里一直都是小女娘。陈王身前挨了一拳头，哈哈笑了声，才握了握陈王妃的手，转身出去。等人走后，陈王妃才忍着笑低斥了声老不休，回首见唐宁看着他，他脸颊顿时绯红。看什么？唐宁抿抿唇，姨母，你跟姨父感情真好。小孩子瞎说什么？陈王妃轻戳了他脑门一下，脸上却是掩不住的笑容。他跟陈王是一见钟情，年少时他与阿紫七夕放灯，陈王一眼瞧见他后便非他不娶。他本就容貌俊美，出身又高贵，再加上对他痴情求娶心诚，父亲荣太傅才答应将她嫁给了陈王。二人成亲之后，陈王府便只有他一个主母。这些年陈王未曾纳妾，也从不碰别的女人，对他百依百顺不说，哪怕外头人笑话他怕媳妇，他也从不放在心上。他也一如还没出嫁时跟个小女娘一般过得恣意。陈王妃想起陈王脸颊有些绯色，妩媚娇颜的脸上满是幸福。他拍拍盯着他瞧的宋唐宁，折腾了一天不累吗？要不要休息一会儿？唐宁垂着眼，我有些困。那你睡一会儿，我去瞧瞧厨房做了什么。好。唐宁闭眼假寐，过了会儿呼吸平顺下来，陈王妃才小心翼翼替他掖了掖身上的绒毯，然后轻手轻脚的出去。等屋中没了声音，唐宁才睁开眼，怔怔地望着门前出神。第14章，他才偷偷想一下，萧燕就出现了。姨母和陈王的感情一直很好，唐宁小时候时常出入陈王府，也经常会留宿姨母这里。他亲眼看到过陈王对姨母有多百依百顺，大到衣食出行，小到头钗珠花，陈王事事都会放在心上，连每年替姨母制衣的绣娘布匹都是他亲自挑选。他什么都顺着姨母，从不发半点脾气。二人偶有争执，也大多都是陈王让着姨母主动认错。姨母嫁人生子多年，依旧如同闺中女，娘性子娇气。而唐宁也不止一次瞧见二人悄悄耳鬓厮磨时，那浓烈到让人羡慕的感情。陈王对姨母好到让人挑不出半个字，连带着对她也爱屋及乌，仿若自家女娘。可是上一世他被困在宋家后宅，姨母突然病逝，这个他曾期盼过多次，盼着能够救他出去的姨父却没有出现过半次，就连谢莹和宋家人那般欺他，陆之年退婚另娶，他也好像全不知情。后来宋淑兰和陆之年成亲之前，他才知道陈王府里早就多了一位继妃。那时姨母去世才不到2年，
成王却在1年前就已经娶了新人，与那位新的成王妃情浓似水，出入成双，仿佛将对姨母多年的深情全都挪到了那位新王妃身上。除了谢莹抱怨过几句，所有人都好像遗忘了姨母。唐宁掐着掌心，手指包裹着的地方疼得刺骨。到底是成王移情太快，还是他对姨母的深情从来都是假的？屋外夜风起落，院中树枝被吹得轻响。唐宁垂头摆弄着颈间挂着的龙纹佩，那玉佩上的绳结先前被萧燕扯断了，后来秦娘子帮他重新编了个金刚结，还贴心挂了2颗如意珠在玉佩旁边，说能够保他平平安安，万事如意。他突然有些想见萧燕，他那么聪明，肯定能知道成王的心思。手不想要了。正走神的唐宁一呆，傻了。微低的嗓音带着一丝漫不经心，如同冬日寒雪落在人心，让的宋唐宁瞬间回头。原本紧闭的窗扇不知道什么时候开了，夜风轻拂，一身白衣的萧燕站在那里，盘龙锦纹的披风张扬的仿佛在自家府邸。他身后是七红廊柱，周围烛火光晕落在身上，衬得他眼眸涟漪倾荡。唐宁瞪圆了眼，你怎么来了？本都不能来。不是，只是他才偷偷念叨他一下下，他就突然出现了。他是凌云寺的许愿池吗？可他又没扔银子。小孩瞪圆了眼的模样惹笑了萧燕，他绕到正门走了进去。早上忘记将伤药给你，秦娘子调配出来的玉容散，特意叮嘱本都一定要给你送来，让你每日敷面，才能让脸上伤痕不留疤。他说小女娘家怕疼怕苦，还制了些糖丸给你，让你佐药服用，能甜甜嘴。宋唐宁想起新任不久的那位秦子子念叨人的本事，眼儿弯成了月牙。屋外城王府的下人不见了踪影，苍浪大咧咧地杵在那里。里头萧燕走到对面的圈椅上坐下，就瞧着对面小女娘，方才在想什么，那般专注又隐隐带着迷茫和痛苦。萧燕总觉得眼前这小姑娘像是藏着什么心事，明明该是天真烂漫的年纪，却总是露出那种让人辨不清惶然不安。宋家的事让你为难了？宋唐宁愣了下，摇摇头，不是，那就是成王府有人让你为难。萧燕神色淡漫冷清，言语笃定，成王妃护你至极，为了你能让亲儿子当众丢脸，他是不会让你为难的。在钱家时，你对谢莹也颇为厉害，待他丝毫没有在意，想必也不是他，所以是成王。唐宁眼中一缩，还真是成王。萧燕眉心轻皱，他欺你了？没有。唐宁见他明明只是凉凉一问，脸上甚至没什么寒霜之色，可他却隐约感觉到他有一种一言不合就要弄死成王的意思。他连忙急声说道，他没欺负我，我就是有些事情想不通。见萧燕想说话，唐宁压着嘴角，督主，你能不能别总是这么猜人心思？他知道自己不够聪明，也知道自己虚费多年，可是每次被看穿心思时，都让他觉得自己特别的笨。明明他已经重活了一世，也竭力想要让自己变得比以前周全，可是这人每次出现时直刺人心的触觉，都让他觉得无比的挫败。唐宁说完后，就有些不敢看萧燕，垂眸瞧着自己被包成粽子的指尖，想着真的有些丑。屋中安静片刻，后脑勺就突然被人轻按了下，叫阿兄。唐宁抬头就见萧燕走到了他侧边坐着。我能看穿你心思，不是你笨，只是我这些年习惯了揣摩他人，你若不喜，以后不猜了。唐宁神情恍惚，萧燕趁着他黑亮眸光，翻手露出另外一只掌心里躺着的糖丸。我以前没养过妹妹，不知该怎么对你，你若有不喜的，与我说，我看着改。唐宁听着他清清淡淡说话的声音，滚落在他手心里的糖丸带着男人掌中余温，让他几乎忘了呼吸。许久，他才一点点握紧了糖丸。是不是谁拿着龙纹佩，督主都能对他这么好？萧燕不解侧头，却还是如实道，不是。唐宁执着看他，龙纹佩是薛姨的遗物，薛姨对我有恩，旁人带着此物，我只会照付几分。薛姨是救过他，那位夫人也对他有恩，可是10余年过去，他早已经不是当年那个赤诚心肠的少年。他或许会因为那位故人的缘故对迟误之人照顾几分，也会在不厌烦的情况下让他过得好些，可要说亲力亲为，他还没那么闲。萧燕对唐宁的另眼相看，是因为10余年过去，眼前这小孩的身上还能看到了当年那个抱着他腿哭的一塌糊涂的粉团子的影子，因为他心思单纯，依旧与那段最灰暗的时间里叽叽喳喳的孩子一样，莫被世俗污染，一双眼睛一眼就能望到了底。说白了，萧燕看中的是宋唐宁是他，而不是他是宋唐宁。唐宁一瞬间憋红了眼，眸中聚满了水汽。他不想哭的，可是那种被人抢了人生的委屈，却让他恨不得能嚎啕。他仓促别过头去，抬着手臂挡住雾蒙蒙的眼，还未来得及将眼泪咽回去，就听到外间院落里传来吵嚷声。片刻，那声音靠近，门前苍浪朝着里头道：“督主，谢世子和宋家大郎来了。”第15章，若是害怕，叫本都。
谢莹和宋锦修进了院内，就瞧见处在门前的陌生身影。苍浪一身玄色锦衣，手中还抱着白绫御风剑，大喇喇靠在廊柱上，半边身子都藏在阴影里。你是谁？怎么会在唐宁院子里？谢莹顿时惊愕。宋锦修闻言一惊，他不是成王府的人。来人！眼见谢莹张嘴就想喊人，苍浪从阴影里走出来。谢世子瞎了，今早才在钱家见过，夜里就不认识了。是你？谢莹看清那人是谁后，蓦地就想起今日在钱家受的屈辱。若说唐宁说的那些话那些事叫他颜面尽失，羞耻至极，那眼前这人的主子就是罪魁祸首。要不是他唐宁怎会去了钱家？他顿时大怒。你来我们府里干什么？还敢大半夜的留在唐宁院子里？身后跟上来的宋淑兰见宋锦修茫然，在旁轻声道：阿兄，他是萧督主的人。宋锦修顿时沉了脸，他们是从王府正门进来的，若有外人造访，门房不会不跟谢莹提及，而且他本就极为嫌恶萧燕宦官弄权，唐宁与他牵扯已让他不喜，如今萧燕的人还大半夜的出现在唐宁住处。宋锦修几步上前就面露薄晕：你是怎么进来的？唐宁呢？他在哪里？宋娘子自然是在里面，那你为何在这里？宋锦修厉道：这里是成王府，不是萧燕的督主府，你这么晚不经人允擅入唐宁住处是想干什么？孤男寡女共处一室，这就是你们萧都主府上的教养？苍浪闻言都惊了，这宋家大郎脑子里是不是有问题？他出现在这里是与理不合，可但凡是个心疼自家女娘的，那也该先想办法撇清干系。可他这还在屋外呢，这宋家大郎就一口一句孤男寡女，这是生怕毁不了宋家小娘子的名节。苍浪！里面萧燕眸色一冷，才刚开口，唐宁就忽然说道：阿兄，我想见见他们。萧燕侧头看他，这还是他头次主动唤他阿兄。小姑娘眼睛还红着，眼角绯色未退，说话却格外认真。你说过的，宋家的事情我可以放手去做，我想自己来。他曾经依靠兄长，依靠表哥，依靠以为会携手将来一辈子护着他的陆直年。他将宋家当成了依靠，可是所有人都弃了他，如今他不想再靠着任何人，有些事情他想自己来，哪怕眼前人会护着他，他也不想再事事依赖。萧燕闻言安静了一瞬，脸上霜色寒戾褪去，随你。若是害怕，叫本督。唐宁隔着衣袖撑着萧燕的手臂起身，被他半扶着出了房门。外头还在与苍浪对峙的几人抬头看到门内出来的身影，连忙快步上前。宋锦修走得最快，靠近先是看到唐宁身边高大身影，又见唐宁眼尾鼻尖泛红，眸子里还有未干的水迹，他顿时便急声道：萧燕，你怎么敢进唐宁闺房？唐宁你怎么样？是不是萧燕欺负了你？你别怕，阿兄会护你。他上前想拉唐宁，却被唐宁后退避让开来，手上落空时，宋锦修恍惚了下。唐宁，宋郎君好像很希望我被人如何？唐宁，宋锦修震惊，见唐宁眼中从未有过的凉意，他开口解释：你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你是未出阁的女娘，萧燕主仆这般夜深与你同处一室，若传扬出去叫人知道，会坏了你名节，我只是担心你。玉台公子声音小些，他名节兴许会更清白，何况本督一个太监，损谁名节？萧燕的话让宋锦修僵住，反倒是唐宁听着他这般毫不在意的说着自己是太监，明明光风霁月，活该肆意的人却为他自揭其短。他心里猛地一揪，对上宋锦修时彻底冷了眼。莫说苍浪是在门外，我与督主同处一室，却门窗尽开，就算屋中只有我们二人，督主是我阿兄，谁敢说嘴什么？反倒是宋郎君，你既知夜色已深，却带着你家女娘入城王府扰我清静，怎不见你让他与谢世子独处时，怕他没了名节？今日钱家你这个兄长没去，却让谢世子带着他四处与人交好，丝毫不怕人多嘴，怎么轮到我时你就这般苛责？宋锦修被他言语一刺，这不一样，阿银不是外人，督主也是我阿兄。唐宁一口打断了他的话，那乌黑眼眸里满是嘲讽。你说谢世子不是外人，那是内人。宋淑兰是嫁进了成王府了，还是谢世子已经打算要娶她为妻？两人三聘六礼，是定亲了还是换了更帖了？唐宁，谢银顿道：淑兰是为了来与你赔罪，你何必这么尖锐？谢世子是忘记了你今日在钱家当众唤他见人。你，谢银恼羞成怒，那也是你害的，要不是你是当众不留颜面，我怎么会一时恼怒？而且你的腿明明好好的，为什么要撞断了腿被人抬进钱家，叫人看我们笑话？你分明就是故意害我丢脸，那又如何？谢银愕然失语，他以为唐宁要反驳辩解，可他居然认了下来。唐宁见他模样突然就笑了：谢世子，是你们将我遗弃在雀山，是你们害我金马落崖，是你们让我险些死在了那黑漆漆的林子里。你看看我这张脸。他突然凑近时，脸上敷了药的伤处全部展露出来，
狰狞的吓人。谢莹被吓得狼狈后退，她顿时笑容更甚。怎么，瞅着谢世子了？你说我故意害你丢脸，那你倒是跟对着我这张脸说说，我哭喊着救命的时候，你在干什么？我受伤垂死的时候，你又在干什么？我的表哥。谢莹脸色苍白着摇晃，连连后退。宋唐宁抬头看向同样面色愕然的宋锦修。宋郎君，我也想问问你，你今夜又是来干什么的？你是想看看我被你们害得有多凄惨，还是让我看你对你那妹妹有多疼爱？宋锦修解释，我不是，我只是担心你，我知道你受伤，想要接你回去。回去干什么？再听你骂我不懂事，还是听你跟我说他宋淑兰有多惹人怜？第16章，你只是差点死了，他可是哭了。宋锦修被他咄咄逼人说得脸上一滞，可他并不觉得自己错了。他是长兄，唐宁和淑兰在他心中都是一样的，他们都是他的妹妹，他只是想要他们姊妹和睦，想要唐宁别那么斤斤计较。他只跟自己说唐宁是误会了他，年纪还小不懂他是为他好，压着心头纷杂，尽量与他讲道理。唐宁，我知道你不喜欢淑兰，可是她是你的亲侄子，你们血脉相融，是骨血至亲，你为何一定要分彼此？阿兄所做的都是为了你好，你这般计较无容人之量，将来如何嫁进陆家被他们接纳？今有本事不想让淑兰过来，昨日之事也与他无关，是淑兰知道你受伤之后懊恼愧疚，恨不能以身替你，祖母他们更是因此罚了他，让他跪了许久。他过来只是想要跟你道歉，求你回去，你为何非要咄咄逼人？我逼他？难道不是你们逼我？宋唐宁真的厌恶极了眼前几人，无论是宋锦修还是谢莹，亦或是站在一旁盈盈垂泪，仿佛受尽了委屈的宋淑兰。他如同长满了尖刺，说得毫不客气。宋锦修，从刚才进来到现在，从你开口质问到骂我咄咄逼人，你可有问过我一句我身上的伤如何？可有关心过半点我是否受惊害怕？你只知道说我不懂事，骂我不容人。我不喜欢宋淑兰，不愿见她，就是我心胸狭隘；我不喜欢将我东西分给她，就是我自私善妒；我不愿意与她同处同住，就是我无容人之量，欺负她一个没了娘的孤女。你还记不记得我也是父母双亡？宋唐宁的话格外尖锐，他只要掉掉眼泪，你就会毫不犹豫地选择帮他；他只要哭一句委屈，我就必须给他让路。你看不到他明知道我不喜欢，他还要屡屡凑到跟前的无耻，看不到他满是贪婪瞧着我屋中物件的野心，你看不到他砸了我阿娘的长明灯时的嚣张，你只看到我做错了什么。你能将我扔在雀山荒林里，对我一身伤势而不见，却心疼宋淑兰被人惩罚跪了那么一小会儿。宋锦修，你觉得你公平吗？唐宁红着眼看他也与谢莹一样苍白了脸，浓结似是寒雾。你自诩清正，处处对我严苛，可是你又做了什么？我听闻你昨日回城之后怕他伤心，特意跟谢莹还有陆直年带着他去买了首饰、划船游湖。你替他簪发的时候，有没有想过在山里大哭？你哄他开心的时候，想没想过被你扔下的我是死是活？你凭什么来说我咄咄逼人？宋锦修如同被人敲了一棍，面色苍白地看着宋唐宁。他想要解释什么，可对着唐宁满是尖锐冷漠的目光，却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他自觉自己一直公平，也觉得他对宋淑兰稍好一些，是因为他身世凄苦，过往活得不易。可是唐宁的话却让他背脊发冷。有些事情无人提及，他从未自省过。昨天回城之后，他满心怒意，都是觉得唐宁不懂事，好像真的从头到尾都没有想起过他回不回得了凌云寺，哪怕今日进宫当值之前偶有想起，也只是想着他不知悔过没有。宋淑兰见宋锦修看着对面唐宁那抱起来还透着血色的手，心中一慌，连忙上前就扑通一声跪在了唐宁面前。是我的错，都是我的错，是我不该去凌云寺，也不该与你起争执。昨日阿兄是为了护着我，才会一时大意忘记了你，可是他从未想过要让你出事，他也只是一心想要你好，你别误会他。他身形柔弱跪在地上时，朝着他就砰砰磕了2个头。你别怪阿兄，是我的错，你要打要骂我都受着，可是阿兄不是故意的。唐宁，你别与阿兄置气，我求求你。宋淑兰跪在地上磕头，只片刻额间就已青紫，原还恍惚的宋锦修瞬间心疼动容，连忙上前拉着她。淑兰，你做什么？阿兄，是我的错，是我才让唐宁误会了你，是我。宋淑兰眼里挂着泪，唐宁你别怪阿兄，只要你能够原谅阿兄，只要你不误会他和阿银哥哥，要我做什么都可以。谢银原是恼怒宋淑兰的，气他瞒了他身世，也恼他让他在钱家丢人，可是此时女孩脸上挂着泪，那满是柔弱纤细，仿佛风一吹就能倒下去的模样，却让他再一次心软。宋唐宁，你还说你不咄咄逼人？淑兰是你子子，你就不能心胸宽广些？唐宁吃了声不能。你！谢银大气，他一把拉着宋淑兰起身，怒声道：你跪他干什么？你看他如今这样子，他攀上了萧督主的高枝，眼里哪还有我这个表哥和他兄长？他气唐宁得理不饶人，有些口不择言。宋唐宁，
你说我们昨日不该将你留在雀山，可怎不想想，那是因为你任性在前。我们已经跟你道歉了，舒兰也哭着与你下跪，你还想要怎么样？你又没有真的出事，你只是受了点伤而已。难不成你要我们给你偿命？啪！陈王妃在厨房里替唐宁看着汤药，想着他昨儿个受惊，亲自替他熬点补汤。可谁知道，一转眼谢莹就带着宋家兄妹闯了唐宁的院子。他怕唐宁受了委屈，匆忙赶过来时，刚一进院子，就听到谢莹大放厥词，手里端着的药汤朝着谢莹脚底下就是一摔，烫得他惊叫一声，连连后退。陈王妃满脸铁青上前：“谁准你把他们带进来的？”母亲。陈王妃抬手就是一巴掌，将人打得趔趄。我看你就是死性不改，今日在钱家的事情你都忘了，还是我跟你说的话，你半句都没记在心上。你明知道唐宁差点被这贱人害死，你还敢把她带进来？容姨母。宋锦绣吓了一跳：“不是阿英，是我，宋大郎君。”陈王妃直接断了他的话，一句称呼满是冷怒：“这里是陈王府，不是你们宋家后院。我教训我自家又蠢又毒又没脑子的儿子，还轮不到你宋家大郎来插嘴。还是你宋大郎君平日在朝中陆侍郎没当够，连我这个陈王妃也想训斥几句。”满是讥讽怒潮，宋锦绣脸上乍青乍白。还有，我是唐宁的姨母，不是你的，难怪你们宋家会教出个充数乱认亲戚的外室女，感情宋大郎君这些年的礼仪规矩都学到狗肚子里去了。见到本王妃该行什么礼？要我教你吗？宋锦绣脸上先惶然，再是难以置信，紧接着煞青煞白，满是屈辱。陈王府和宋家虽无血缘，可因着二房唐宁母亲的关系，两家往日走得极近，就连他也时常回出入陈王府中。往日陈王妃待他甚是亲近，他也一直都跟着唐宁唤他姨母。可他怎么都没想到陈王妃会突然翻脸，对着陈王妃冷漠的眼，他满是屈辱，忍不住朝着唐宁看去，希冀他能开口。可谁知萧燕大袖一挥，便将红着眼的小姑娘掩在身后。宋大人是听不懂陈王妃的话，还是不知礼仪？沧浪，教一教他。沧浪拿着剑上前，一脚就踹在宋锦绣腿腕上。下臣见王氏，行跪拜大礼，宋大人可要记住，下回莫要忘了。第17章小海棠，要不要跟本都走？整个院中风声萧萧，宋锦绣那一膝盖跪下去时，就听见伴随着闷哼的一声重响。唐宁甚至怀疑他膝盖是不是都磕碎掉了，而身前站着的高大男人却只是拉着袖缘挡住了他的脸。唐宁感觉到隐约温热遮住眼前，耳边是他玉石清冷脆寒的嗓音：“你叫宋淑兰？”宋淑兰脸色惨白：“你既说昨日之事因你而起，你不该失手先翻了宋二夫人的长明灯，又说只要能求得唐宁原谅，要你做什么都可以。那你就从这里出去，从陈王府门前开始，一步一跪磕头，直到凌云寺，替宋二夫人重请长明灯。”宋大娘子这般善解人意，为兄分忧，想必不会拒绝。宋淑兰闻言瞬间呆滞，她疯了。陈王府在京城最繁盛的地方，光从这里到城门处都得小半炷香的时辰，更何况是一路去到凌云寺。他要是真的一步一跪磕到凌云寺，先不说丢人与否，往后还能不能在京中立足，他这双腿也别想要了。怎么不愿？看来宋大娘子也不是那么心诚。宋淑兰被萧燕目光看得脸色惨白，浑身发颤。阿兄，她害怕的颤声，又忍不住看向身旁谢莹：“阿莹哥哥。”谢莹本就气怒，此时直接怒骂：“你未免欺人太甚，这么跪到凌云寺，你这是想要淑兰的命？”宋锦绣腿上被踹得生疼，那膝上刺痛一遍一遍提醒他刚才受过的屈辱。行过大礼之后无人唤他，他强撑着站起来，也不去看萧燕，只默然对着宋唐宁：“你就这么看着他欺辱你兄子？”萧燕眸色一冷，就被身后人轻轻扯了下袖缘。唐宁从他身旁露出一张小脸来：“萧督主是我阿兄，我阿兄的意思就是我的意思。你们百般纠缠，想要我原谅，可以让宋淑兰一步一跪，一路磕头到凌云寺，我就考虑原谅他。”他似是想到了什么，朝着二人露出个恶劣的笑来：“我本就歹毒狭隘，不如宋淑兰懂事温柔。宋郎君心疼令妹，谢世子怜悯她出身凄苦柔善体弱，你们也可以带她去跪。要是你们不够的话，将陆之年也一起找来，反正你们三人将她视为珍宝，想来替她跪一跪也是愿意的。还是宋郎君所谓的疼爱，只是口头上说说。”宋唐宁、宋锦绣不敢置信他能说出这般话来：“我是你阿兄，你不是。”早在他违背诺言，将宋淑兰置于跟他一样的位置，早在他能为了宋淑兰一次又一次的训斥责骂他，将他扔在雀山不顾他死活的时候，他就已经不是了。对着宋锦绣满是怒意的眼，他声音如落雪清寒：“宋锦绣，我不想要你这个阿兄了。”宋锦绣如遭雷击，满是苍白的踉跄了一下。宋唐宁长睫轻捶拉着萧燕的衣袖：“阿兄，我不想见他们。”没听到？萧燕冷漠：“送他们滚！”宋唐宁，你疯了！
谢莹嘶声怒道：“你是不是摔糊涂了？我和锦绣哥才是你的亲人，我们才是你至亲，你居然认一个阉人当兄长，还这么折辱你长兄，你还要不要脸面了啊？”苍浪拿着剑鞘就甩在谢莹脸上，只打得他嘴上都见了血。那具阉人如同触及了什么要害，萧燕神色骤冷，只一句拔了他的舌头。原本空空荡荡的院子里突然跃出3道黑影，其中一人手中长剑唰的放在谢莹脸前，只差1寸就能要了他脑袋。谢莹惊叫出声，满是惊慌的朝后躲开，却依旧被一剑划破嘴角。本是盛怒的陈王妃也是惊住。督主！陈王妃吓得慌忙出声，他气谢莹糊涂，却也没想要他丧命。萧燕却是眸色冷厉，丝毫没留情。眼见那黑衣人还要再动，正在这时，院外突然有人冲了进来。萧督主，别冲动，别冲动！陈王大步走了进来，一边大声说话，一边快步到了谢莹身前，抬脚就朝着他腿上踹了过去。你个不知天高地厚的东西，谁准你冒犯督主的？什么话都敢往外说，你这张嘴早晚要惹出祸事。谢莹挨了一脚后，陈王就将人推到一旁，堪堪挡住对面那黑衣人手里的剑。只是几个孩子家打闹玩笑，怎值得惊动萧督主的黑甲卫？他说完怒视谢莹，臭小子，还不跟萧督主道歉？谢莹嘴上疼得厉害，那一剑虽然避开，可划破的地方依旧流了血。他既惊也怕，没想到萧燕这阉人居然敢在成王府动手，更没想到父王对着萧燕也是先赔罪。他心中惊惧怨怒至极，可是对着近在咫尺的黑甲卫，看着不远处神色淡漠，是真想拔了他舌头的萧燕。谢莹满是压抑的低声道：“刚才是我失言说错了话，还请萧督主原谅。失言无事，失命要紧。谢世子下次要是学不会怎么说话，这舌头就别要了。”谢莹脸上涨红，陈王眼底也是划过抹恼怒，觉得萧燕太过嚣张，可奈何这阉人在朝中权势滔天，却也只能忍着。萧督主今夜过府，怎不让人先与本王说一声？本王好能设宴款待萧督主。陈王强行转了话题，想要缓和气氛。先前就听闻督主与唐宁投缘，认了唐宁为义妹，这可是天大的喜事。这外头的天还冷着，就都别在这里站着了。唐宁，快唤督主和你阿兄他们一步前厅，有什么话大家好好说。有什么好说的？唐宁又不想见他们。陈王妃从谢莹险些被弄死的惊吓回过神来，直接恼怒。锦绣毕竟是唐宁的兄长，小孩子间生了误会说几句也就算了，闹得太过唐宁脸上也无光，况且萧督主还在。陈王拉着他柔声劝完，便转头看向萧燕：“萧督主，大家都是自己人，你也劝劝唐宁别闹了，免得伤了和气。”萧燕抬眼凉薄：“本都的自己人早就死绝了，陈王想去陪他们？”陈王脸上笑容一僵。萧燕有些厌烦这些前仆后继使着心眼的人，扭头对着宋唐宁道：“这里污糟，不好养伤，要不要跟本都走？”第18章不嫁陆家。唐宁有些愣神地看着萧燕：“跟他走？”他原本是想要留在成王府的，因为姨母在这里，有他定能护得住自己。可是他却忘记了谢莹也在这里。谢莹是成王府世子，他能随意进出这府里任何地方，没人敢拦他，甚至不敢拦他带进来的宋家人。他现在只要看到谢莹他们，就觉得厌烦恶心，更讨厌他们一次又一次地揣着明白装糊涂，拿着同样的言语、同样的事情来刺他。最重要的是，他得弄清楚成王到底是怎么回事。上一世他出事后不到半年时间，姨母就突然病逝，可观姨母一直身子康健，为什么会说病就病了？病后不到1个月就骤然薨逝，他连尸身都没瞧见一眼。留在成王府里固然能随时护着姨母，可在成王眼皮子底下也行事不便。唐宁，别任性！看出宋唐宁心生动摇，成王断然呵斥了一声，扭头对着萧燕时已然没了好脸色：“萧督主，唐宁有本王和他姨母在，就不劳烦你了。”萧燕却没理会他的话，只是看着唐宁。本都有座宅子，就在城南积云巷，与本都府邸相邻，却单独设了门禁。你若是想要搬过去，本都命人替你守着宅院，非你准允任何人都休想踏足半步。那宅子是先前一谋逆朝臣的府邸，抄家后被陛下特意恩准赏了本都，里面一应物事俱全。等你搬过去后，下人可以重新挑选，陈设也可全部更换。若是怕惹人闲话，你也可以出了银钱与本都买了那宅子，挂上你的名讳，从此宅邸归你。所以与本都走吗？唐宁瞬间心动。如果萧燕让他搬进他府邸，他肯定是不愿意的，不是怕人闲话，只是他不想再寄人篱下，也不想自己所居之地连他自己都做不了主。可若是能够花钱将宅子买下来，从此有一方完全属于他的地方，又与新任的阿兄相邻，我跟阿兄走。萧燕眼底绽出笑意，抬头朝着苍浪道：“去准备车驾。”萧督主！陈王顿时急了，他急步上前就引着怒意：“唐宁怎么能跟你走？他还未出阁，怎好叨扰督主？况且她一个未婚嫁的小娘子，哪能单独治府？”说完就忍不住斥责道：“唐宁，你怎么这么不懂事？你与萧督主相识才多久？就算投缘，也不能叨扰别人。
况且本王跟你姨母还在，我们自会照顾你。你若是气恼，不愿意回宋家，留在王府也可以。就这么搬出去了，让旁人怎么看你姨母？到时候若是出了什么事了怎么办？”唐宁抿唇低声道：“不会有事的，姬云巷权贵极多，阿兄也会护着我。他算你哪门子的阿兄？”成王忍了又忍，才没将这话脱口而出。他只是气道：“姨父的话你也不听了吗？”唐宁避开他眼神：“我知道姨父疼我，可是王府终究不是我的家。宋家百般纠缠，听不懂人言，我也不能因为跟他们就将王府牵扯进去。等我搬出去后，照样能跟姨父姨母走动。宋家若有麻烦，也不会叨扰了王府和老太妃。”胡闹！成王说话间就想利齿，可一旁的成王妃却突然开口：“我觉得唐宁搬出去了也挺好。”月娘，成王不可置信。成王妃柳眉轻皱，有些烦闷地看着谢莹几人。他原以为将唐宁接回府里来就能护着他，可是谢莹糊涂至极，被那宋淑兰耍得团团转。宋家那头明知唐宁厌恶那女子，还让他跟着宋锦修来王府，他们根本就没将唐宁当回事。那一大家子也未必要脸，一个宋锦修就能闹得天翻地覆。万一回头宋家那老太太找上门来，他又能真的将人挡在外面？宋家到底是国公府，宋弘虽然没袭爵那中书侍郎的位置，也不容轻视。成王身后还有老太妃，有宗室皇亲，要是因为唐宁跟他们翻脸，成王未必会愿意，老太妃那边恐怕也会因此厌恶唐宁。成王妃之前从没想过这些，是因为她与成王感情好，觉得他能做成王府的主。可是今夜宋锦修他们这么一闹，刚才成王又出面说和，言语大有和事佬的架势，他才猛然惊醒过来。要是唐宁真的留在府里，宋家的人上门纠缠，成王他们必定会说和。唐宁若不答应，会成众矢之的，可要是答应了，那就是委屈自己。如此的话，倒不如搬出去。那宅子与萧燕府邸相邻，这位萧督主又从头到尾都护着唐宁，有他凶名震慑，至少能让唐宁安心养伤。成王妃没理会成王震惊：“萧督主那宅子多少银子？我替唐宁买了13000两。好，我会让人将银子给萧督主送去。只是唐宁年纪还小，我得随他一起过去看看，也好帮着他安顿。”王妃自便。成王妃这才放心下来，她扭头朝着外间站着的人说道：“蒋嬷嬷，去叫人备车，再挑几个婢女仆从带上。”蒋嬷嬷是成王妃身边的老人，是当年成王妃出嫁时荣老夫人亲自替她挑选的陪嫁嬷嬷，也是荣家旧仆。她是看着成王妃姐妹自幼长大，又陪着他们嫁人生子，对于唐宁自然也是极为心疼的。奴婢这就去。母亲，你疯了？你怎么能让唐宁跟萧燕走？她一个……谢莹一句嫣然到了嘴边，余光瞧见不远处杵着的黑甲卫，陡然就想起刚才挨的那一下，强行将那词儿咽了回去。唐宁可是个未出阁的女娘，她跟陆家婚事还在那放着，要是让人知道她跟萧燕私从过密，陆家定会对她生出嫌隙的。谢世子跟个外室女私交过密，也不见有人多嘴，我与阿兄清清白白，反倒落你口中见不得人。宋唐宁！谢莹大怒，她只觉得唐宁不识好人心，她只是担心她而已，更觉得萧燕不是个好人，这般动辄便要取人性命，又喜怒不定的人哪好相遇？宋唐宁不过是个什么都不懂的小女娘，她跟他走在一起能有什么好下场？指不定将来被人吞的骨头都不剩下，可他却跟只刺猬似的，竖着尖刺拼命朝着他攻击。谢莹怒道：“你跟他走，你就不怕陆家那边知道动气？我为什么要怕他们？”唐宁冷漠：“我本就没打算嫁进陆家，他们如何看我，我不在乎。”第19章，宋唐宁自今日起归本督管。你胡说什么啊？谢莹愕然失语，满眼不可思议，他怎么可能不嫁陆家？宋锦修也是猛地抬头看向唐宁。宋陆两家的婚事是皇后亲自定下来，婚期也放在了明年。唐宁这些年也对陆之年极为依赖，从懂事起就说要嫁给他的陆哥哥，一直也将他自己当成陆家的儿媳，与陆家走动。可是如今他居然说他不嫁陆家，他竟是志气至此。别说是宋锦修他们，就连成王妃和萧燕也是忍不住看向唐宁。宋锦修强压着急怒，竭力耐心地说道：“唐宁，别说志气的话，你与陆家婚事说定多年，皇后娘娘也一直待你极好。我知道你生气去山的事，可不管怎样都不能拿你的婚约儿戏。你听话，别闹了，阿兄错了还不行？”他满是无奈，像是对着个胡闹任性的孩子，那言语间的纵容好似在说：“我都已经折节认错，委屈自己服了软，你也该见好就收，别闹了。”宋唐宁突如其来就胃里翻涌，既觉恶心又感腻歪。明明他已经将话说到这地步，明明他就差将厌恶写在脸上，可是宋锦修却依旧故我一副长兄架势教训他。他不知道这人是听不懂人话，还是太过自我，本就没把他放在眼里，哪怕到了现在依旧觉得他只是与他们置气，跟他们玩笑。
他丝毫没去管他说这些话时的认真，也丝毫没觉得是他们做的太过伤他之身。他只觉得他们认了错，他就要回头。他只是一遍又一遍地说他不懂事，让他别闹了，好像把他当成个任性的孩子，哄一哄就能让他乖乖听话。宋唐宁突然就没了跟他们说话的兴趣。督主，车驾备好了。王妃，人已齐了。沧浪和蒋嬷嬷几乎同时进来，扶送娘子出去。那头蒋嬷嬷快速走了过来，小心翼翼地伸手搀着唐宁，让她大半身子都倚在自己身上。萧燕则是神色冷淡，跟在他们身后，只路过宋锦绣他们石脚下一停。宋郎君不愧是救人错处的陆侍郎，这张嘴能说会道的很，就是让人倒胃口。他眼眸凉薄，讥讽意味十足。宋唐宁自今日起归本都管，本都洗净，所居之地也不比成王府松散。往后积云巷的宅子非本都所允，谁人踏进，哪条腿进的打断哪条。衣袂飞扬，萧燕长身靠近，片刻后盘龙颈纹的披风罩在唐宁身上。夜深了，走吧。唐宁整张脸都藏进了狐绒里。好。陈王妃见萧燕带着唐宁走了，转身也是想要往外走时，刚几步被陈王拉住。月娘，你糊涂了，你怎么能让唐宁真跟萧燕走？你知不知道他是谁，又知不知道死在他手里的人有多少？唐宁跟着他去能有什么好事？陈王妃被拽的一个踉跄，你拽疼我了。陈王下意识手一松，眉宇间露出歉意关切，那神色落在陈王妃眼里，他语气柔和了些。你想太多了，萧燕再杀了多少人，那也都是朝中蠹虫，要么是与他作对的。唐宁跟他无冤无仇，他还救过唐宁性命，好端端的伤害唐宁干什么？你知道什么？陈王只觉他天真，唐宁是跟他无仇，可是他身后还有宋国公府，他与陆家又还有婚约。他压着怒气想要劝他。萧燕这段时间一直在查曹良的事情，这事牵扯进来的全都是世家那头的人，他想要帮着皇兄与世家对立，可是世家全胜，其中又以崔、陆两家为首，那宋国公府跟两家关系匪浅，唐宁跟着萧燕厮混，被他们知道了会有什么好果子吃？陈王妃神色微变，她倒是忘记了这个，可是转瞬又不满陈王话中所说，什么厮混？你也这么看唐宁？本王不是这个意思，本王只是怕他坏了名声。有什么好怕的？陈王妃皱眉，萧燕的身份，这京中谁人不知？她日日出入宫廷，与宫妃同处都无人说嘴，就算跟唐宁同处一室，又有谁能误会？你有功夫说唐宁的嘴，倒不如好好管管你的好儿子，少叫他跟上不得台面的人厮混，免得丢人现眼。月娘，好了。陈王妃有些不高兴，萧燕的事我会叮嘱唐宁，至少人家现在是救了他，也愿意护着他，哪像是宋家的人，听不懂人言还自以为是。他冷冷扫向宋锦绣时，就差直接呸他一脸。咱们府里不适合唐宁养伤，你儿子又是个拎不清的，我会交代唐宁多留意萧燕，与他不要太过亲近，至于其他的事情以后再说。我今夜就留在唐宁那边，等他安顿好了再回来。见他说完，转身就风风火火地走了，裙裾翩飞，脚下极快。陈王叫了几声，没见他停下，顿时气得脸泛青。你看看你惹出的祸事！他转头就把怒气撒在了谢莹身上。陈王本不觉得谢莹他们昨日的事情有多过，顶多就是小年轻一时气盛捅了娄子，找了机会好好与唐宁解释几句，哄哄小姑娘也就过去了。可是谢莹居然蠢地带着宋锦绣和宋淑兰进来，还招惹了萧燕，让的宋唐宁离了陈王府。思及唐宁离开前说要退婚的话，陈王就气得脑子疼，那陆家的婚事绝对不能退。他冷声朝着谢莹怒斥了声后，连带着看宋锦绣兄妹也不顺眼。夜深了，宋郎君还不回去？宋锦绣脸上跟开了染房似的，叨扰王爷了，我这就走。2月春夜极寒，夜风阵阵沁人。宋锦绣人还没离开，就听后面院子里面陈王抓着想要送他们出府的谢莹劈头盖脸就是一顿骂，言语里毫不留情，将他冷嘲热讽贬损了一通。完事之后还朝着一旁下人怒道，往后不准那宋淑兰踏足成王府半步。宋淑兰脸白如纸，身子一晃，宋锦绣连忙搀着他。阿兄。宋淑兰轻仰着脸时，面上不见半分血色，那渲然若泣的模样可怜至极。可宋锦绣却没如往日那般第一时间安抚他。宋淑兰脸色更白，明明以前宋唐宁很好摆弄的，明明只要他稍稍刺激一句，他就能对着他大发脾气，打骂厮闹，只要他稍稍引诱几句，他就能跟没脑子的蠢货一样踩进他设好的坑里，当着宋锦绣他们的面羞辱他出身，将他贬低进尘埃里。他痴缠着宋锦绣和陆之年他们，像是不懂事的孩子，想要靠着哭闹霸占他们的在意和目光。可他闹得越是厉害，宋锦绣他们就越是厌恶，他对他越是欺辱蛮横，宋锦绣他们也会越偏向他。宋淑兰太清楚唐宁的性情，也一步步诱着他失了宋锦绣他们的在意。
刚才他还是一如之前想引宋唐宁动怒，惹他如同疯子一样撕扯，可是他却好像完全变了个人一样，从头到尾都不理会于他。他只是将所有不满都对准了宋锦修他们，理智清醒的让人害怕。看着宋锦修神色恍惚间隐约像是后悔，宋淑兰狠狠掐了下自己掌心，眼泪瞬间涌了下来。他推开宋锦修，身子一软就朝地上跪了下去。宋锦修连忙回神：你干什么？我求唐宁，他方才说了，只要我一步一跪磕头去凌云寺，他就能够原谅阿兄。他说话间就朝着地上磕头，那一下重重磕在地上，额前见了血。我跪，我磕头，我去凌云寺跪求夫人原谅。宋淑兰起身走了一步，又跪了下去，这一次依旧如刚才一样，一头磕在地上。是我不该失手打翻了夫人的长明灯，是我不该来京城，全都是我的错，与阿兄无关。青石地面上染上一抹嫣红，陈王府门前的灯火光晕照得宋淑兰摇摇欲坠。宋锦修心神震撼，连忙一把拉住他：你做什么？磕伤了额头，你容貌不要了？要又如何？我能怎么办？宋淑兰隐隐弱弱的跌跪在地上，眼泪直流。唐宁不肯回去，祖母他们不会原谅我的，他有萧督主护着，连阿兄也不要了。我不想连累阿兄，我只是想要求着他回去，我与他磕头道歉都可以。可是唐宁为什么不肯原谅我？是不是真的要我偿了这条命给他才行？那我就给他了好不好？我回去就一根白绫勒死了自己。别胡说！宋锦修顿怒：你就是这般糟践自己，那我怎么办？我能怎么办？他哭得上气不接下气，神形狼狈。阿兄，你告诉我，我该怎么办？我该怎么办啊？宋锦修原是因为唐宁的冷漠恍惚，因为那些刺人的话而心中动摇，可是看着宋淑兰的可怜，心生不忍。他紧抿着唇，将人半揽在怀里：别怕，我会想办法的。唐宁不会那么狠心，他只是与我置气，你别胡思乱想，我会想办法的。不远处巷口的阴影里，沧浪坐在车辕上，瞧着那边搂搂抱抱的两人，突然出声：宋小娘子，你们宋家的家风这般豪放不羁的吗？深更半夜，王府门前，那城王府的门房都还瞧着呢，这兄妹俩就哭哭啼啼搂搂抱抱跪倒在长街之上。这不知情的人乍一看怕还以为是哪家的痴男怨女，就差摆个台子放几个锣鼓敲着唱一出了。宋唐宁沉默着还没说话，萧燕抓着手边之物就砸在了沧浪后脑勺上：不会说话就闭嘴，丢人现眼。陈王妃脸色漆黑的摔落窗牖边的帘子，遮住了外头那两个招人厌的。我往日还觉着这宋锦修是个知礼仪懂规矩的，今儿个我才算是明白了，他简直就是驴屎蛋子表面光，那里都是些什么烟杂玩意儿。他气得粗口都爆了出来，朝着外间就道：赶紧走，我看着他们都嫌恶心，别叫他们脏了唐宁的眼。外头沧浪捂着后脑勺龇牙咧嘴，觉得自己先前踹宋家大郎的那一脚给踹轻了，心里默默记了一笔后，就拉着缰绳赶车朝着城南去。蒋嬷嬷他们带着奴仆婢女一应物事乘着小车跟在后面，马车轱辘碾在青石地面上发出响声。已近宵禁的时候，街头也很少能见到行人，偶有行商归家的人赶车路过，夜风飒飒吹得人身子发冷。宋唐宁裹着萧燕的披风窝在马车角落里，他整张脸都垂在厚厚的毛边下，浓郁眼睫遮住泛红的眼眶，想着刚才宋锦修哄着宋淑兰的那一幕，哪怕早就告诉自己不必在意，也早就已经看清楚了那几人嘴脸，可是在看到他能理直气壮教训他之后，完全无视了他的难过，转过头却对宋淑兰小心呵护，他却依旧心口憋着的发闷。明明他们10几年的兄妹之情，明明当初他那么疼他，他一直都记得宋锦修年少时能为了哄他开心，偷偷带着他出去看花灯，能为了让他高兴，半夜扎了纸鸢，第2日清晨给他惊喜。他病了，他会哄他喝药，进学的路上会记得给他买最甜的糕点。他曾是世上最好的兄长，曾那般疼爱着他，可是为什么那么轻易就变了？宋唐宁其实并不那么在意谢莹和陆之年，谢莹年少好骗，陆之年又自负骄傲，如他们这种生于权贵世家高高在上的男人，会对娇弱可怜的女子心生怜惜，继而动情，是很正常的事情。他们痴迷颜色，忘记旧情，为了心中所爱抛弃一个不甚要紧的表妹和未婚妻，他都能够理解。可是宋锦修不一样，宋淑兰只是他的妹妹，一个曾经与他同仇敌忾，信誓旦旦说绝不会让他抢了他地位的人，一个曾亲口跟他说他永远都只有他一个妹妹，绝不会让人伤害他的人，只短短半年不到就能变得这么彻底，仿佛将10余年的兄妹情谊忘了个干净。到底是宋锦修心性凉薄，还是他真的就那么不值得？别瞎琢磨。清冷嗓音突然响起，萧燕伸手搭在膝上，抬眼瞧着对面缩成一团的小姑娘，不是人人都有良心，也不是所有人都能正视自己的偏倚。第20章，萧燕在哄着他。宋唐宁于茫然中错愕抬头：什么？我说你家的那位兄长未必不知道自己有错。萧燕的话让唐宁怔愣，见小姑娘不解地眨眨眼，他淡声说道：宋锦修不是稚童，也不似谢莹年少，他自是君子，向来以严于律己对外，
又怎么可能会不知道自己行为有失？他只是不肯承认罢了。宋唐宁张了张嘴，想问为什么，萧燕就已经开口，因为他不能认错，他一旦认了，就要承认他罔顾亲情，一旦认了，就要承认他不修己身。君子当严于择己，时下世家子弟更讲究修身。他向来以君子自傲，可一旦他承认自己错了，就意味着他德性有失。宋锦修年少入仕，向来都是京中世家子中佼佼之人，他是不会让自己摊上失德之名的，所以错的就只能是你。可是宋唐宁，这与你无关。男人嗓音如碎石弃冰，低低沉沉，不带什么情绪，可是唐宁却听出了他话中的安抚。明明是那般厌烦解释、喜精寡言的人，他却好似怕他听不明白，一字一句地告诉他不是他的错。唐宁鼻尖拥堵时，眼中忍不住浮出水雾，他用力抱了抱身上包裹着他的满是雪竹冷香的披风，仿佛飘荡不安的心找到了停留之地，将眼泪强压回去。阿兄，你给我的那宅子好看吗？好看的。萧燕眼眸轻动，神色散漫靠在平脊上。那宅子先前的主人贪欢好乐，最是懂得享受，宅子里处处都是用的最好的风景。我记得那宅中前院栽了许多花草，后院还挖了一方地水养，做了温泉。若非我实在不愿挪动，倒早就住了进去。唐宁吸了吸鼻子，那岂不是便宜了我了？萧燕纵容，不便宜，收了银子，你喜欢就安心住着。唐宁歪着头，那阿兄借我几个看家护院的人，要是宋家人上门，我好打发他们。好，谢谢阿兄。唐宁抱着披风露齿而笑，眼圈鼻头依旧泛红，可眼中却是明媚至极。陈王妃坐在一旁，亲眼瞧见萧燕不厌其烦地哄着宋唐宁，明明神色寡淡，言语更无半句关心，可是他每一个字都在疏解着唐宁的心结，无声抚平她的低落，让小姑娘露出笑容。她突然就对眼前这位声名狼藉的萧督主好感倍增。阉人又如何？狠辣又能如何？这萧督主的心比之宋家大郎干净多了，虽然行事不客气了些，嘴巴也毒了点，可对唐宁却是真心。唐宁认了这么一位兄长，是他的福气。萧燕的府邸在城南积云巷，跟陈王府所在的城西相距甚远。马车一路摇晃着走到萧府门前时，萧家隔壁的宅子前早已经有人翘首以盼。见到马车停下来，宋唐宁被人搀着下了马车时，那人就哭着扑了过来。女郎，花无。唐宁惊愕，被自家贴身婢女抱着时，忍不住看向萧燕。萧燕提了下他身后落在地上有些长的披风，你身上伤得重，得有人贴身照顾着。这婢女先前因着跟那外室女起了冲突，挨了几板子，结果夜里偷偷跑了出来，瞧着是个忠心的，我就让人带过来了。花无才刚14岁，脸颊圆嘟嘟的，走路还有些瘸。他凑上前后，就泪眼汪汪的看着浑身是伤的唐宁。我听他们说女郎您经了马落了悬崖，还说您险些回不来了，您吓死奴婢了。呜呜呜，您怎么就伤成这个样子？您疼不疼？见花无的眼泪都快要把他给淹了，唐宁恍惚想起上一世花无瘦的皮包骨头，拿着一小包桂花糕哄他。女郎你尝尝，这桂花糕可好吃了，奴婢撑的肚子都圆了。他故意打了个饱嗝，小心掰碎了点心喂给他，可因为太瘦而显得又黑又大的眼睛一瞬不瞬地盯着被他咽下去的糕点，偷偷舔着干得起皮的嘴唇。香吧，奴婢尝了，可甜了。小丫头笑得脸苍白，奴婢攒了几两银子呢，等您好些了，奴婢就偷偷找个机会救您出去。奴婢都找好路了，他们前院的人看得紧，可是后院的墙角有个狗洞，等趁着郎君他们出去时，奴婢悄悄背着您爬过去，等咱们逃出去后，奴婢就赚好多的银子，给女郎买各种各样的糕吃。花无满是憧憬，轻声哄着烂了脸的他。可是后来他就看到血淋淋的花无就被打死在了院子里，只因为他偷了宋淑兰的镯子。他原想安顿好就回宋家将花无接出来，却没想萧燕先将人带了出来。花无，唐宁想起上一世他血淋淋躺在门前的样子，心口疼得厉害，他忍不住想要伸手摸摸他的脸，可露出手上的伤又让花无哭了起来。女郎的手怎么成这样了？以后还怎么写字啊？哇！小丫头嚎啕大哭，抽噎着快要喘不过气。唐宁顾不得伤心，连忙哄她，别哭了，我没事儿，我就是瞧着狼狈些，等过些时日就好了。真的，不信你问姨母。花无眼巴巴地看向陈王妃，旁边的陈王妃也被他那哭得稀里哗啦的脸给逗笑。你家女郎说的是真的，她这些伤不碍事，只要好好换药，好好休养就能好起来，只是你再这么哭下去，她怕就站不住了。而且你屁股不疼吗？刚挨了板子就这么活蹦乱跳的。先进去吧。萧燕说道，我已经派人将里头大概收拾了一下，等你们进去，后主院那边可以先住进去。何伯是我府里的老人，暂时先借你使使，有什么不知道的就问他，或是遣人来隔壁寻我。见过女郎。一旁的何伯上前行礼。唐宁看着萧燕，阿兄不进去吗？不进了，今儿个夜深，你和陈王妃先安置，等明日我再过来。
萧燕本就不是多言的人，能哄着唐宁几句已是不易。他叮嘱了何伯几句，让他照顾唐宁之后，就朝着陈王妃点点头，转身直接去了隔壁的宅子。等人走后，那瞧着一脸慈祥的何伯才笑着上前：“外头天冷，女郎和王妃先进去吧，马车上的东西我让人抬进去。”唐宁点点头：“麻烦何伯了。”第21章丧心病狂的大宅子。积云巷虽然地处城南，不是京中最显贵的西边，可城南却因为有着京中最大的方市，又靠近南下里江的码头，加之京中许多属衙都置于城南，一些喜欢繁华的权贵便将宅子置在城南。而其中闹中取静，如同桃花源地的积云巷，又是整个城南最金贵的地方。这边的宅子丝毫不比城西的便宜，且因权贵聚集，一宅难求。先前萧燕说她有处闲置的宅院时，就连陈王妃都想着应当就是个普通宅子，可谁想入内之后，却是被惊得目瞪口呆。等走过抄手游廊，绕过那偌大的花园，又经过一片亭台楼阁，进了主院之后，花无张大了嘴：“女郎，这宅子好大啊！”唐宁也是有些震惊，萧燕卖给他的这个宅子，大小都快要赶上半个宋国公府了。半个可不是小瞧之言，要知道那宋国公府是宋家几代经营，加之老国公在世时因立下功绩，先帝特意恩赏，并了原本旁边一处闲置的空地，前后扩建了3次，这才有了如今宋家所居的大小。那宅院大小在京中都是数一数二的，谁曾想萧燕给他的宅子居然这么大。陈王妃有些心虚的咽了咽口水：“这宅子13000两，你家督主简直亏大了。就这大小，这地段，再翻上一番，他都觉得丧良心。”何伯闻言笑起来：“我家督主不缺银钱，这宅院先前不少人想要，可是督主嫌他们碍眼，也怕回头搬个不省心的邻里过来日日吵闹烦着督主，所以就一直空置着。如今女郎来了倒是正好，往后两家走动勤些，督主府也能多些烟火气。”陈王妃在旁听的炸舌，这位萧督主可谓是将差别对待做到了极致。旁人闹了那就是碍眼，唐宁闹了就是烟火气。宋唐宁也是因为何伯的话悄悄弯了眉眼，搂着披风被花无扶着坐在软榻上。何伯换了院中的人过来，这些都是督主留给女郎的人，他叫杭丽，是这些护卫之首，负责保护女郎和这院中安危。女郎要是有什么吩咐尽可交代给他去做。这几个粗使女婢先前也是督主府上的人，有管外院的，也有厨房的，都是嘴巴仅懂规矩的。督主说女郎安顿好前，他们先给女郎暂时用，女郎用的顺手就留着，若不顺手回头找到合用的人，再叫他们回了督主府就行。杭丽等人都是上前行礼，见过女郎。唐宁下意识摸了摸身边，发现没带银子，有些不好意思地道：“你们先留着，等明日再鉴赏。”多谢女郎。杭丽领着那些人下去后，贺伯才笑着说道：“今日有些晚了，女郎早些歇着，我瞧着女郎来时身边带着些人，等明日我再将这院中的一应交与他们知道。这几日我会暂时留在这边，女郎有什么吩咐尽管找我。”唐宁柔声道：“好。”贺伯退下去后，外头跟着去安置东西和奴仆下人的蒋嬷嬷才走了进来。等见到陈王妃后，就感慨：原还以为这宅子久不住人，怕是会有些荒废，谁曾想这里头什么都不缺。奴婢方才瞧过了，那院子里修整得极好，厨房里也立刻就能用，只除了有几处屋顶需要小小修缮一下，再规整一下库房，女郎就能安心住下了。陈王妃感慨了句：“唐宁，你认的这位阿兄行事倒是妥帖，明明是阉人，不必在意凡俗礼节，可是萧燕却恪守分寸，入夜不进府邸，不让唐宁被人多嘴。”从唐宁决定离开陈王府，再到来了这宅子，前后不到1个时辰的时间，萧燕就已经让人将里里外外打理干净，又派了奴仆下人、巡院的护卫，连带着将他们所有需要顾虑到的地方全都处理好了。这般周全，可不是寻常人能做到的。陈王妃坐在唐宁身旁，笑着打趣着说了一句：“要不是你是我阿紫的亲闺女，我也知道阿紫没有另外生一个那般俊俏的儿子，我都怀疑你是那萧督主的亲妹子。”唐宁闻言，抱着怀里的披风，露出笑来：“这个新任的阿兄真的很好。”蒋嬷嬷在旁与二人说了会儿，见陈王妃像是有话想要单独跟唐宁说，便领着花无先去安置住处的被褥床衫。等屋子里只剩下2人时，陈王妃才倒了些热水递给唐宁，然后问道：“唐宁，宋家那边的事情你是怎么想的？”唐宁抿抿唇：“我不想回去了。”陈王妃没有急着追问他为什么，也没惊诧他的心思。早在刚才陈王府里唐宁质问宋景修他们时，他就已经有所预感。他只是问道：“想好了吗？是只是不愿意跟宋家人同住，还是有别的什么想法？”唐宁目光微缩了下：“姨母。”陈王妃看着他：“我这些年的确被你姨父宠得娇气，也不愿跟人耍什么心眼，可不代表我什么都不懂。你今日跟宋景修说的那番话，不像只是置气而已。若只是宋淑兰的事情，你犯不着与他一副决裂姿态，还大有想与宋家撕破脸皮断了往来的样子。
而且你还提起了陆直年，姨母是亲眼见过你对陆家那小子的痴情，若非他们做了什么不该做的事情，你断不会说出退婚的话来。唐宁，你老实告诉姨母，宋锦修他们是不是还做了什么不该做的事情？唐宁有些错愕地看着陈王妃，可片刻后又恍惚，是啊，姨母的父亲是故居太傅，他又怎会真的养出个半点成算都没有的女儿来？姨母，宋淑兰她可能不是父亲的女儿。你说什么？陈王妃瞪大了眼。唐宁抿了抿唇，先前三叔刚将宋淑兰带回府里的时候，是直接将人送去大房的。那2日，大伯母跟伯父大吵了一架，就连祖母对宋淑兰也是极为厌恶，一副不愿意将人留在宋家的样子。当时宋锦修不在府里，大伯母好几日都没露面，我隐约还听府里的人说他病了，想去探望都被挡在了门外。后来过了没几日，三叔就突然将宋淑兰送到了我面前，跟我说她是父亲在外留下的风流债，宋淑兰的娘是父亲年轻时在外养的外室。第22章，渣男陆直年。你说的是真的？陈王妃听着唐宁的话后，脸上猛地就绷了起来。你之前怎么没跟我说过这些？唐宁低声道，我之前也没有想到。不是没想到，而是那时候的情形根本就容不得他细想。那一天，宋谭他们突然把他叫到了前堂，开口就说宋淑兰是父亲的血脉。宋淑兰跪在地上哭哭啼啼地说着她生母跟宋熙的那些过往亲密，她当时脑子里只剩下父亲背叛了阿娘的念头，哪还能想得到其他？宋红劝他，毕竟是他父亲血脉。宋老夫人说此事传扬会毁了他亡父名声。宋淑兰手里又拿着几封宋熙写给他生母的情信，再加上刚赶回去的宋锦修也劝他，只是将人留下给他个栖身之地，免得旁人说宋家绝情。他满脑子嗡嗡稀里糊涂就答应了下来。等回过神时，宋淑兰就已经成了二房的女儿。唐宁喉间泛着苦，我原以为他真是父亲血脉，怕他拿着那些父亲写给他生母的东西在外招摇，会让阿娘也跟着被人耻笑。可是后来在想的时候，却觉得不对。若他真的父亲的血脉，三叔刚将人带回来时，何必隐瞒他身份？况且父亲跟阿娘那般恩爱，膝下无子也从未想过要纳妾，他怎么会去找别人？那几日大伯母病得太过凑巧了，连祖母前后态度也是奇怪。他上一世也是真的傻，才会到死都没想过这些。陈王妃脸色难看至极。当初他知道宋熙突然多出个庶女时，宋家已经将宋淑兰的身份定死。问唐宁，唐宁只哭。宋家人又口口声声笃定宋淑兰是宋熙血脉。他当时只气得胸口疼，觉得阿紫看错了人，替阿紫不值得。可是谁能想到宋家居然敢拿宋淑兰冒充二房之女？如果宋家当真如此，那他们简直该死！不仅混淆二房血脉，污阿紫和姐夫身后之名，甚至还纵容宋淑兰欺辱唐宁。最重要的是，陈王妃不需要唐宁提醒就能想到，若是那宋淑兰只是寻常之人，以宋国公府的家世，断然不会让一个外姓人进入府中，哪怕只是冒充二房之人，也会损了国公府的利益。除非宋淑兰本身就是国公府的人。加之宋谭将人带回，率先送去大房，以及宋家大房那些反应，陈王妃满是怒意地说道：当初宋谭南下办差所经之地，所有人都知道，我会让人去查宋淑兰的身世，我倒是要看看她到底是什么人。唐宁眼神微闪，姨母，要不然让姨父帮忙去查。陈王妃愣了下，唐宁眼睫微垂，宋淑兰如果真的不是父亲的女儿，这次我与宋家闹成这样，大伯和三叔定会想办法遮掩。而且当初三叔将人带回京城时，为保宋家声誉，想必也不会留下痕迹。那宋淑兰说不定根本就不是从安州而来。姨母与我亲密，你若派人，宋家定会察觉，他们去了也未必能够查到真相。可是姨父手里应该是有些能人的，让他派人去，才能早些查清真相。陈王妃想了想，觉得有道理。行，等明日我回去之后，就与你姨父说，若宋家当真这般欺你，我和你姨父定然不会饶了他们。唐宁嗯了声，轻靠在陈王妃身前。他既想看看陈王到底是在意他和姨母，还是更在意其他。屋中安静了一会儿，陈王妃才再次开口：唐宁，你与陆家的婚事。宋唐宁沉默了很久，才低声道：姨母，我以前是真的很喜欢陆直年，知道陆直年喜欢有才学的女子，他就拼命学着他，并不喜欢琴棋书画。知道陆直年不喜欢聒噪之人，明明生性活泼的他，让自己变得寡言乖巧。他从懂事起就知道自己要嫁给陆直年，也一直都以为自己注定会是陆家妇。他拼命地追逐陆直年，让自己变成足以匹配他，能够成为陆家宗父的人。陆直年与宋锦修一样，都是年少出众，只是比起宋国公府虚有国公之名不同，陆直年的家世要更为显赫。身为第一世家的嫡出子，又是皇后偏宠的子侄，陆直年生来就比旁人要高一等。加之陆直年性子虽然清冷，却容貌极为俊逸，京中觊觎陆家婚事的女郎比比皆是，嫉妒他与陆直年婚约的人不少，时常出言嘲讽他不配陆直年的也更多。可是唐宁从来都没有在乎过，哪怕再多的酸言酸语，他都从来不会放在心上，因为他知道
陆直年待他虽然不算热情，却也不喜欢那些人。可是宋淑兰不一样。宋唐宁紧抿着嘴角，有些压抑。这些年我一直跟在陆直年身后，他从来都没有多看我一眼，哪怕我费尽心力讨好着他，他也鲜少对我有过笑脸。我是真的很喜欢他，喜欢到他只要说一句话，哪怕再不喜欢的事情我也愿意去做。可不管我怎么做，他也从未夸过我一句。我一直以为他待我冷淡是他生性如此，可是后来我才发现根本就不是的。您知道我第一次听他夸宋淑兰的时候，在他脸上看到了什么吗？那是他从来都没有在我面前露出过的神色，如春风和煦，寒雪初融，浅浅温柔之下带着难以言喻的宽纵。宋淑兰红着脸与长身玉立的陆直年相视而笑，那种不需要言语，眼中只有彼此的默契，让上一世将陆直年视为夫婿的他极度的疯狂，疯狂到容不下宋淑兰，疯狂到后来一步一步将自己推到了那种绝境之下，最后悄无声息地死在了宋家后院。姨母，我不想再拼命追逐他了。唐宁低声道。我也不喜欢他了。陈王妃听着身旁女孩低低细语，听着她沙哑压抑的苦涩声音，心口揪着的疼。她不是没看出来陆家嫡子对唐宁的冷淡，明明是青梅竹马两小无猜的感情，陆家也一直未曾否决过这段婚约，就连婚期也是皇后亲自替陆直年定下来的，可是陆直年却从未表露过半点热情。这段婚约之中一直都像是唐宁一厢情愿的付出，二人每每相处也都是唐宁跟在陆直年身后说话，陆直年偶尔一句浅淡言辞就能让唐宁欢天喜地许久。陈王妃知道自家外甥女曾经有多期盼嫁进陆家，如今说出这番话来，便知她有多伤心。不喜欢就不喜欢了，这世上的豪郎多的是，咱们唐宁不稀罕他。陈王妃轻扶了唐宁额前的碎发。你与陆直年的婚事定在来年，眼下还不急，等宋家的事情查清楚后，我再想办法帮你退了这婚事。唐宁低声道。可是皇后那边？皇后那边又如何？她是对你不错，可是谁不知道那陆家子对你冷淡，况且无缘无故退婚，皇后不会罢休。可陆直年丢弃你在前，还险些害你性命，就算退了婚约，他们陆家能说什么？无情无义的那是陆直年。陈王妃已经在想着要怎样才能将陆家这婚事平平安安退了，不牵扯到唐宁，还得让外头那些人不至于说唐宁的不是，且陆家还得是理亏的一方。宋唐宁听着他絮絮叨叨的嘀咕，埋手在他肩头，眼眶发热。姨母总是这样，不管他想要做什么，哪怕是冒天下之大不韪，哪怕所有人都不理解，甚至会得罪了外人眼中不能得罪的人，姨母也从不会让他受了半点委屈。可这么好的姨母却死得不明不白。唐宁伸手抱着陈王妃的胳膊，这一世他绝不能让姨母出事，绝不能。宋唐宁搬去城南积云巷的事情让所有人都震惊不已，别说是宋家的人震怒，陆家那边第二日得到消息时也是满脸不敢置信。他们宋家是怎么回事？明知道你跟宋唐宁都快完婚了，他们居然还让他跟萧燕那阉人厮混。陆老夫人满是沉怒，他们只知道那阉人是个什么东西，我陆家宗父怎能与他为伍？陆直年紧拧着眉心，还有外头传的那些都是个什么东西？你跟那宋家大郎还有成王府世子先前到底怎么回事？居然会为各上不得台面的外室女将宋唐宁扔在了雀山。陆直年眉心拧得更紧，脸上也是冷了下来。我没有扔他。陆老夫人怒道，那是怎么回事？你知不知道外头现在都怎么说你？他们盛传你跟谢世子喜欢那外室女，为此才扔了宋唐宁。我告诉你，我陆家绝不可能让个外室女嫁入府中。祖母，我不喜欢她。陆直年下颚绷紧，只觉得这传言荒谬。那宋淑兰的确瞧着柔弱乖巧，比之满是任性跋扈的宋唐宁要懂事得多，而且她知进退，从不与她过多纠缠，每次见到她时只温温柔柔的行礼就退开。可是宋唐宁却跟个刺猬似的，只要见到她跟宋淑兰说话就撒泼大闹一场，事后不是欺负宋唐宁就是缠着她质问，这让陆直年很是烦闷。他不喜欢宋唐宁，他跟个粘人的糖块似的一直跟在他身后，也不喜欢他总是陆哥哥的叫着他，好像他自己没有能做的事情一样。陆直年对宋唐宁这位未婚妻没什么好感，也欣赏宋淑兰出身低微却坚毅有才华，可就算是这样，他也从来没有跟宋淑兰有过半点逾矩，更清楚自己要娶的是宋唐宁。陆直年说道，祖母，我跟宋淑兰清清白白，先前也不知道她是外室女，那日雀山之上我只是因为唐宁胡闹，觉得她这般性子若不收敛，等将来嫁进陆家之后容易惹祸，这才想着要教训她一些。我原以为宋锦修是他兄长，谢莹也跟他关系极好，那两人就算生气也会留人在他身边护着他回凌云寺，可谁知道那二人居然一个人都没留。若是早知道会如此，他也不会将下人全部带走。陆老夫人沉着眼看他，你与那宋淑兰当真没什么？没有。那他呢？陆直年愣了下，才摇摇头。先前在宋家，
他也未曾勾引。陆老夫人闻言神色这才松了一些，既然如此，那你就该远着那外室女一些，免得让她坏了你的名声。还有宋唐宁，她是怎么回事？陆之年抿抿唇，她就是这般性子，祖母放心，晚些时候我叫人去唤她回宋家。她的话，唐宁不会不听。陆老夫人脸色有些不好，待她回去之后，让宋家好生教教她规矩。即将大婚的人还这般胡闹，让得京中上下瞧你和陆家的笑话。要不是他娘那边荣家留下的人脉，这婚事说什么我都不会答应的。他陆家的嫡长子，什么样的公主郡主配不得，偏选个这般入不得他眼的人。陆老夫人根本就不喜欢这个宋唐宁，只可惜皇后娘娘喜欢，四皇子也需要荣太傅留下的那些人脉替他铺路，还有荣太傅留下来的一些东西。陆老夫人冷哼了声，若非如此，她是断然瞧不上宋唐宁的。陆之年在陆老夫人那里挨了训斥，出来之后就神色更加冷了，既是因为外间传言，也是因为唐宁跟萧燕突如其来的亲近。郎君，宋小娘子那边身旁跟着的长随松墨低声问。陆之年眼中厌烦，你去一趟积云巷，将我房中那只青云兰花水盏给他送去，还有他上次说喜欢的那个珊瑚珠手串也取了一并给他送过去。松墨有些迟疑，宋小娘子受了伤，郎君不去看看吗？不去。陆之年冷淡，宋唐宁的性子本就有些的理不饶人，而且骄蛮的厉害。宋家的事情虽然做得有错，可他大可与宋家私底下解决，不管怎么说家丑不可外扬，可是他却将事情闹得这么大，还跟萧燕牵扯到一起，连累他也被人诋毁。陆之年不喜欢宋唐宁这般跋扈，又怎么会愿意去哄着他？你去见他就行，只是去的时候记得将外头人怎么说我的那些与他说一遍，再告诉他我被祖母罚跪，没办法去探望他。以宋唐宁对他的在意，他定会知道错的。等他回了宋家之后，他再去安抚他一下就行了。第23章，让他滚。松墨捧着自家主子的礼物到了积云巷时，直接就被挡在了宅子外。你去与宋娘子通传，就说我是陆家的下人，特意奉我家郎君之命来探望宋小娘子。我家女郎身子不适，不见外客。松墨瞪大了眼，我是陆家的人。那人闻言一动不动，只是面无表情挡在他身前。你什么意思啊？松墨脸色极为不好，他身为陆之年的贴身长随，又自幼都长在陆家，虽然只是个下人，可是在京中无论去到何处，旁人都会高看他一眼。唯独眼前这人却仿佛全然不在意他不在意陆家，对于他的话这般无视，无端让松墨恼怒。你是不是不知道我是谁？我是尚书令陆家的人，我家郎君是陆家三郎，是宋小娘子的未婚夫婿，他与你们女郎的婚期就定在来年3月。宋小娘子与我家郎君感情极好，我奉郎君之令过来，你却将我挡在门外，宋小娘子知道后定会怪罪于你。那人仿佛听不到他的话，只垂眼不动。你！松墨顿时恼怒，你让开，我有要事要见宋小娘子。他见此人说话不通，只跟个门神似的守在那里一声不吭，抬脚就想朝里闯。在他看来，以宋小娘子对他家郎君的感情，就算他闯了进去有所冒失，可只要让他看到郎君送他的东西，他也定不会在意。可谁知道他才刚闯到门前，一只脚下还没踏过门槛，就突然传来一阵刺痛。他下意识朝后退了一步，就见一柄长剑擦着他的腿边，砰的一声钉在了门槛上。松墨吓得脸色苍白，抬头就见一道身影从门内走了出来。你是谁？怎敢随意伤人？杭丽扫了眼既惊又怒的陆家下人，神色冷漠道：此处归于唐府，督主有令，往后这府宅无女郎准予，谁敢擅闯半步，哪条腿进来砍断哪条腿。他目光落在松墨腿上，松墨吓得连忙退开几步。我不是擅闯，我是奉我家郎君之令来探望宋小娘子的。我家郎君很是担心宋娘子的伤势，只是因有事不能过来，所以特意让我过来。松墨强撑着脸，你们虽是萧督主的人，可这里既然是宋小娘子的府邸，那见不见我总要跟宋小娘子通传一声，让她进来吧。一道女声传了出来，松墨抬头瞧见门内站着的身影时候，顿时激动。花无。花无没理会他，只朝着杭丽说道：杭大哥，女郎想见他。杭丽闻言，这才朝着一旁退开，放他进来。松墨其实是没想到会在这里瞧见督主府的下人，更没想到外间传言居然是真的。那萧督主居然真的认了宋小娘子当义妹，将人带回了积云巷不说，还特意派了人过来看家护院。这宅子门前站着的那些人不似寻常护院，反而都像是见过血的，特别是刚才朝着他动手的那个人，那一剑是真的冲着他腿上来的，要不是他闪躲得快，这会儿怕是早就断了腿。松墨被花无领着进了院子之后，忍不住回头望了眼门前守着的人，朝着花无说道：你家女郎怎会跟这般野蛮的人交好？那萧燕恶名昭著，他手下的那些也都是乱咬人的枭犬，你们就不怕被他们伤了？花无没理会他，只是继续朝前走。松墨心有余悸，你没看到刚才那些人可恶的样子，狗仗人势，竟敢伤我，
待会儿见到宋娘子，定要与她说说。那萧燕手下都这般无礼，她又能是什么好人？唰！花无脚下一停，突然就转过身来。宋墨险些一头撞在他身上，忙踉跄退了半步。你干什么？我才想问你干什么。花无板着小脸，君子不避人之美，不言人之恶。陆郎君向来爱教训我家女郎，说她不懂规矩，言行冒失。那你这又算是什么？宋墨脸上一僵，你们陆家自诩清贵，家风最是严谨，怎么连背后修得一人言这点道理都不懂？宋墨刚想反驳一句，花无就板着脸道：这里是我家女郎的府邸，不是你们陆家，这里的人也由不得你来挑拣。你家郎君既然是让你来见女郎的，你就该知道上门拜访该有的礼节，若不懂，就回你的陆家去。宋墨被教训的脸上一阵青一阵白，眼见着花无说完转身就走，半点都没有以前见到他时主动凑上前来的讨好。他既是动怒，却也心中有些精良。宋两家的婚事从来都是陆家在上，别说是宋家其他人，就算是宋唐宁见到他时，也从来都是笑脸相对，为着的就是从他这里打听一些郎君的事情。花无是宋唐宁贴身伺候的人，自然也跟他一样在宋墨面前低一头。可是如今花无却突然翻脸，说话更是毫不客气，句句指向陆家，这叫宋墨隐约觉得有些不安。等见到宋唐宁的时候，这感觉就越发厉害了。陆直年让你来见我。宋唐宁刚送走陈王妃不久，就听说陆家的人来了。见到宋墨，他丝毫不觉得意外，反而有种预料之中的冷嘲。这些年他一直追在陆直年身后，人人都能看得出来他对陆直年的痴缠，也看得出来他对陆直年的在意，反倒是陆直年对他一直都是冷冷淡淡。他承认着两人的婚约，仿佛这对于他来说已经是最大的恩赏，二人之间永远都是他在付出，靠着他的一腔热情来维系着那份丝毫感受不到的情谊。以陆直年对他这些年的态度，他要是能亲自上门才奇怪了。宋墨听到唐宁对陆直年直呼其名时，心中一咯噔，连忙上前。宋娘子容禀，郎君听闻您受伤之后，昨天夜里一夜都未曾安寝，今天一大早就想要来看您，可是却被老夫人留在了府中训话，还受了罚。郎君眼下还在祠堂里跪着，他无法出府，又实在担心您安危，这才让我先行过来看看您伤得怎样，还叫我送来了您最喜欢的珊瑚手串。往日若是宋墨这么说，宋唐宁早就该着急了，他该神情焦急地问他陆哥哥怎么会受罚，该着急郎君罚跪伤了膝盖。可是此时他却只一动不动地坐在那里，哪怕听着陆直年跪在祠堂的事情，没有半点动容，只神色淡淡说了句是吗。宋墨有些不习惯他的冷静，却还记得自家郎君的叮嘱。宋娘子是不知道外头那些人有多碎嘴，先是怀疑郎君待您的情谊，又有议论郎君与您婚约的，还说什么郎君背信弃义，瞧上了宋家那位外室女的。他们简直就是胡说八道。我家郎君与您可是青梅竹马，对您的在意更是日月可朝。您二人婚期在即，郎君在意您还来不及，又怎么可能会瞧上旁人？宋墨有些愤愤，那些人就是瞧见郎君与您感情好，心中嫉妒才会出言挑拨，他们居然还言于辱及陆家。老夫人闻言太过生气，为此还教训郎君，说他让您受了委屈。老夫人说郎君的夫人只能是宋娘子您，还说郎君一时糊涂竟会被人撺掇着，险些害您出事。他罚郎君跪在府中祠堂面壁思过，还说您什么时候消气什么时候才让他起来。宋唐宁听着宋墨的话后，瞧着他那副为主不平的愤愤，看他满是担忧陆直年的样子，只觉得突然好笑。陆直年在陆家有多受宠，没有谁比他更清楚。陆家那位老夫人对他虽从未说过重话，也未曾怎么为难过他，可是唐宁却是能感觉得出来他对自己的瞧不上。那老夫人长着一副慈祥面孔，待人也和和气气，可是每一次与他相处的时候，都不断地告诉他陆直年有多好，不断地跟他说他那位孙儿有多的京中闺秀看重，又有多少人喜欢嫉妒这门婚事。他不断地跟他说着，他能跟陆直年定亲是他的运道，也一次次地说着，若非陆家守诺，以他的身份是配不上才华出众的陆直年的，也配不上陆家宗父的位置。他总能在他身上挑出各种各样的错来，举止不够娴静，言行不够规矩，衣着太过花俏，不够稳重。唐宁本是活泼开朗的性子，却被一点点磨得自卑怯弱。他开始觉得他当真配不上陆直年，觉得这婚事是陆家恩赐。他死死抓着陆直年不肯松手，拼命对陆直年好，费尽一切心思努力维系着断得之不易的感情。唐宁抬眼看着宋墨时，眼眸里划过一丝嘲讽。以陆老夫人那般自视陆家子嗣高人一等的心思，他怎么可能会训斥陆直年替他出头？宋墨见宋唐宁没出声，忍不住说道：宋娘子，眼下天冷，祠堂阴寒，郎君的身子恐怕扛不住，老夫人最是疼您，您能否劝劝老夫人，让她别再动怒？你想让我怎么劝？唐宁好脾气地问。宋墨忙说道：不如您随我去趟陆家。怎么去？你抬着。唐宁一句话让宋墨脸上僵住。你看看我这双腿，差点废了呢。老夫人疼我连你家郎君都罚，我若这么去了，
你就不怕被老夫人打折了腿？他言语轻然，却是让宋墨一瞬间噎住。可是郎君，你家郎君那么心疼我，又在意我安危，知道我在雀山受伤，哪里舍得让我断着腿去陆家替他求情？宋唐宁看着手边放在锦盒里的珊瑚手串，何况那些流言蜚语不过是外人之言，跟他有什么关系？只要他自己行得正坐得端，就是蜚语滔天也不必放在心上。你也让他劝劝你们老夫人，不过是几句难听话罢了，说他狼心狗肺，负心薄情，他难道还真就不是个东西了？让老夫人别放在心上，几句流言伤不了陆家，你家郎君也掉不了一块肉，随那些人去吧，毕竟嘴长在人家身上，你们还能堵着不成？宋墨眼眸瞪大看向唐宁，唐宁见他满是震惊的神色，只觉嘲讽。这些话是陆之年曾经跟他说过的。那时宋家刚认回宋淑兰，宋家二房突然多出来个庶女，往日里他总喜欢拿他父母恩爱比拟他与陆之年，想要跟宋熙夫妇一样只手白头。可宋熙突然多了个庶女，他父母那场恩爱就好像成了笑话，那些京中与他不睦的闺秀便拿此事嘲笑他，甚至话里话外挤对他配不上陆之年，说他纠缠着陆家才能延续婚事，说陆之年根本就不喜欢他。唐宁气得与人争执，闹出不小事端。回宋家被宋老夫人他们训斥后，唐宁就找陆之年哭诉，当时陆之年就是这么说他的。他满是厌烦他在外惹事，更觉得他小题大做，不该为了这些小事跟人争执，不仅丝毫没有安慰唐宁，还将人训斥了几句，让唐宁哭得越发狼狈委屈。唐宁见宋墨那副哪怕强撑着也掩饰不住震惊的苍白，那拙劣到让人发笑的模样，让他无比自嘲。他实在不明白自己以前到底是有多蠢，才会叫陆家这主仆二人将他当成了傻子。宋娘子是不是误会了郎君？郎君他真的在府中罚跪？你是不是觉得我蠢？宋娘子，砰！先前打开的锦盒猛地合上，唐宁神色骤冷，还是陆之年把我当成了好糊弄的蠢货。他再去山扔了我，跟宋淑兰不清不楚，如今一个手串就想将事情抹过去，他以为他是个什么东西？他就是跪死在了祠堂里，那也是他应该受的。宋娘子，宋墨想要开口，宋唐宁直接抬手将桌上东西扫落，回去告诉陆之年，我宋唐宁不是非他不可，他要是觉得宋陆两家的婚事委屈了他，这婚约大可退了，别拿这点东西来糟践我，我宋唐宁一条命还没这么贱。宋娘子，滚出去！宋唐宁像极了被惹怒的小姑娘，满是倔强的红了眼，那仿若受了委屈，眼中挂着泪，划伤的脸上神情激动，让他滚。外头连忙有人进来，抓着宋墨就将人架了出去，连带着他带来的东西也被扔了出去。宋墨在外大喊，宋娘子，你误会了，郎君不是这个意思，他只是以为你喜欢，想让你开心。你滚！里头传来仿佛崩溃的混着哭泣的喊声，隐约还能听到什么东西被砸在地上的哗啦声。我才不稀罕他的东西。宋墨被人强行拉了出去，嘴上也被堵了起来。而里间花无则是瞧着本该嚎啕大哭的宋唐宁，一边扯着袖子擦了擦绯红的眼尾，一边塞了块茯苓糕进嘴里，神情冷漠地嚼了嚼。花无，这糕不好吃。唐宁嫌弃，太腻了。花无默了默，那奴婢下次少放点糖，记得加些榛子和核桃仁，那个嚼着香。花无神色恍惚地答应下来。唐宁将剩下的糕塞进嘴里，嫌弃越重，真腻歪，跟陆之年一样。算了，下次别做了，简直倒胃口。第24章，他唰地将脚收回去，一脸羞窘。皇宫之中，刚散早朝的萧燕一身紫色盘纹官袍从御正殿内出来，便有人将捧着的后球递了上前。督主怎得耽误这么长时间？素日早朝也就1个来时辰，今日却近3个时辰，殿中还时不时传出安帝震怒的声音。静云压低了声音，可是出了什么事？萧燕伸手穿过球袍，眸色恹恹。先前洛寒山上死的那几个人消息传回了京中，陛下动了怒。怎么会？我们明明瞒着。静云眉心轻跳。安帝一直都在让督主这边调查曹良的案子，可是世家那边有人出手阻拦，他们查的并不顺利。之前好不容易查到了几个证人，怎料回京途中却在洛寒山上被人下了黑手。虽然带回来个活口，可那人受惊之后却成了半个疯了，说话颠三倒四，难以为证。这时他们并没回禀京中，只想着看能顺藤摸瓜找出线索来，谁料却有人捅了出去。萧燕淡声道：你瞒着，自然有别的人会进言，那陛下可有怪罪督主？静云担忧。萧燕闻言神色冷嗤，怪罪是怪罪了，安帝向来都是如此，若不如意身边的人自然会吃了挂蜡。那些个世家的人就是知道这一点，才故意将这事捅了出来，是想要让他因办事不力失了军心，没了圣宠。只可惜他们大抵是不明白，他能走到这一步，从来都靠的不是所谓的圣意。这世上也没有人比他更知道该怎么去安皇帝的心。无碍。萧燕问道：蔡琦那边如何了？
蔡奇就是他们从洛寒山带回来的那人。静云低声道：“秦娘子已经过去看过了，说她这风症是受了惊吓，有机会能够缓解，只是能不能全然清醒，恢复到常人的模样，得看运气，让她尽力就行。”萧燕朝着内室间走去，身上紫色官袍卷过宫中石阶，带出一股冷厉风势。路两旁的宫人看到他时，都是连忙低头后退，行礼唤声督主。等到萧燕领着人过了之后，才敢小心翼翼地起身离开。内室间原是专管宫中内廷私务的地方，权力虽大，地位却不高。直到萧燕掌印成为内侍监之首，又得安帝看中的长黑甲军以及内侍省下辖6局，手握刑庭司后，内侍监的地位便与日俱增，权势日盛。萧燕日常宫中管事的地方在其中最为显眼的福运殿，他刚入内就瞧见沧浪迎了上来。督主，你怎么进宫了？陆家的人去找宋小娘子了。萧燕原本解开身上后裘的动作顿住，抬眼道：“陆直年。”沧浪摇摇头：“不是，是陆家的一个下人，好像是陆直年身边的长随，叫松墨的，只有他一人。对，没见陆家其他人身影。”萧燕神色顿冷。昨日宋家的人来闹过之后，宋锦修没把宋唐宁带回去，他就知道陆家那边肯定会找上门来。陆两家婚约未退之前，宋唐宁在外还是陆家将娶之媳，他们是绝不可能将人放在他萧燕身旁。而且雀山那事，宋锦修为人兄长，被人谩骂，那个陆直年也同样好不到哪里去。现在外面的人都议论陆直年薄情寡义，他为挽回名声也会找上宋唐宁。萧燕原以为陆直年好歹会做表面功夫，亲自过来劝说唐宁回宋家，就算他自己在乎脸面，陆家也会寻个长辈过来表示歉意，安抚一下宋唐宁。可他没想到，那陆直年居然只派了个长随，这般敷衍，这般无视。他有错之下尚且如此，那平日呢？那陆直年和陆家又是如何对待宋唐宁的？沧浪也是替宋小娘子不值，这陆家简直欺人太甚了些。宋小娘子险些死在了雀山，陆直年与他定亲多年，居然都不愿来看上一眼，还叫他那长随哄骗着宋小娘子，说他被陆家老夫人罚跪祠堂，想要骗宋娘子去陆家。可早些时候分明有人瞧见陆直年去了环王的恒庭阁，那个陆家的下人也不是个好东西，拿着个破珊瑚手串就想哄着宋小娘子，惹得宋小娘子掉了眼泪，哭着将人撵了出去。萧燕浩眉冷凝，刚解到一半的球场劈了回去，转身就朝着宫外走去。唐宁正关着房门，蜷缩在榻边，跟花无两人数着成王妃给他留下的银子，厚厚一沓银票，旁边还有2个小匣子里装着满满的金银克子，以及一小盒薄如蝉翼的金叶子，很适合用来打赏或是送人。花无数了数，满是震惊：“女郎，这里的银票就有18000两，这些金银克子和金叶子加起来也有个200-300两，王妃怎么送了这么多过来？”唐宁抿抿唇，姨母是怕我受委屈，她暂时回不去宋家。宋淑兰的身份查清之前，她也不好主动跟宋家翻脸。父亲和阿娘当初留下来的那些东西，全都放在宋家，她一时片刻拿不回来。虽有宅子安身，可这么大的宅院想要维持，无论是下人还是日常所需，都不是小数目。宋唐宁抱着绒毯，朝着花无叮嘱：“先将买宅子的银子取出来，再取200两包了，交给何伯，让他分给都主府派来的下人，就说是我给他们的见面礼。记得给何伯送过去时，再单独包10张金叶子给他，剩下的先收起来。”花无连忙点头记了下来。唐宁靠在窗边，瞧着他分装着银票，身上的绒毯将他裹得严严实实。旁边烧着炭盆，徐徐热意升腾，屋中温暖如春。唐宁刚用了汤药后，身上有些发热，悄悄将褪了鞋袜的脚探出毯子外，那白皙小腿露出一截来，脚踝细长不足一握，圆润的脚趾是淡淡的粉色，娇俏露于外间肆意伸展。他有一搭没一搭的勾着窗边挂着的如意金穗，有些懒洋洋的，才刚舒服的伸了个懒腰，就蓦地瞧见外头院前突然出现的人影。萧燕大步进来时，一身气势寒厉，刚走到院门处，想要让人进来通传时，就抬眼瞧见窗边玲珑有致，伸着懒腰跟只猫似的倚在窗边的身影。二人视线相对，唐宁忽的就瞪圆了眼眸，他举高的手僵在了半空中，原本因身腰挺直而鼓囊囊曲线毕露的胸脯缩了回去，下意识唰的将脚收回了绒毯里，一把就拉下了窗门。萧燕第25章，乖得让人想要揉一揉他脑袋。关上的窗有颤了3颤，院中一时安静至极。只片刻，隐约听到屋中那叫花无的婢女说了句什么，那边窗上又突然被人推了开来。宋唐宁避开受伤的手，用胳膊支着窗扇，露出一张红扑扑的小脸，眼眸细细水色，脸上满是掩不住的羞窘和懊恼。唐宁细着声音，不好意思低叫了一声：“阿兄，你怎么来了？”萧燕见他涨红的脸，忽然就笑了。他紧绷凛冽的身形松了下来，腰间肌肉放松后，整个人恢复了贝赖散漫。刚下朝，过来看看。绕过院前进了屋中，见小姑娘裹得严严实实，一张小脸通红。他站在离些距离的位置说道：“这宅子如何？可还喜欢？”
喜欢的。一说起自己往后的家，宋唐宁也顾不得修囧了。阿兄这宅子真的是极好，前院那些雕栏画壁精致极了，就连横梁上的赤木立画都让人移不开眼。而且花无说后院的暖水泉边还栽着好些海棠呢，再过上1-2个月就能瞧见开花。他探着头，露出又黑又亮的眼睛，跟得了喜爱之物的小孩，面如春塘悬鱼之头，娇俏艳丽。阿兄不知，我阿娘最喜欢海棠了，以前府里栽满了各式各样的海棠，就连我的名字都是阿娘照着花取的。阿娘会叫他小海棠，会指着枝头盛放的海棠花跟他说，我家小海棠将来定会比花还美。女孩说起喜欢之物，眼眸清澈，嘴角高扬，小巧的嘴边露出2个梨窝，看起来很乖。萧燕只觉这张脸跟小时候那粉团子几乎重叠，眼底也是浮出笑来。若是喜欢，可以让人将后院其他地方也种上海棠，宫里有几株复色海棠的花种，花开时极为妖艳，是寻常难见的珍品。我回头让人去寻几粒花种过来，将其移栽在你府中，待到来年就能花开。移居你府中，让唐宁眼眸弯了弯，会麻烦阿兄吗？不麻烦。那能不能再要2只垂丝海棠？女孩像是怕自己显得太过贪心，红着脸低低道，御花园那里有好大一片海棠园，花开时好看极了，若是悄悄取2只回来，应当不碍事吧？不碍事，我叫人挖几株就是。唐宁顿时惊喜抬头，谢谢阿兄。萧燕扬了扬唇。唐宁请了萧燕坐下后，就让花无去取了茶具替萧燕煮茶，他则是将先前备好的银票递给了萧燕。听闻是买宅子的钱，萧燕并未推拒，直接就将银票收了起来。我听何伯说你想要将这宅子改名为唐府，晚些时候我叫人将房契地契都送过来，你让个妥帖的人跟着何伯一起去趟京兆府办好了手续，往后这宅子便是你名下财产，旁人碰不得。既已是你的宅子，原本的匾额就不好用了，过几日寻个人做个新的，将现在的换下来。你若有喜欢的样式，先叫人画了给我，我让人照着做。唐宁闻言抬头看着对面的人，心中微润，眼前这男人对他极好，是那种不曾言语却处处妥帖的周到。他会顾及他心情，会在意他感受，会在细小之处体现他与宋锦修、陆直年他们完全不一样的护短和照拂。他不会因为自身厉害就事事替他做主，反而竭力让他自己来决定自己的将来。就如这宅子明明不止这么点银子，随意拿出去售卖，少说也得翻倍的价钱，他给的那点银子更是不足一半，可他宁肯半卖半送，银货两讫让他安心，也未曾直白说要赠他，让他离了宋家依旧惴惴不安，怕无落脚之地。宋唐宁眨眨眼，柔声道，我听阿兄的。小孩乖起来真的极乖，他本就长得很好，脸上伤痕敷着药，不掩容色，细软的头发挽起来松松系在脑后，额发垂落几缕，乖得让人想要揉一揉脑袋。萧燕捻了捻指尖，长袍悬于脚边，听闻陆家的人来过了。宋唐宁老实点头，来的是陆直年身边的长随，叫松墨。一说起陆直年，他脸上笑容就淡了下去。昨天宋锦修他们来找我的事情被陆家知道了，他们也知道我跟着阿兄搬出了成王府，就想着叫人过来将我哄回去。陆直年还叫松墨骗我，陆老夫人因为心疼我受伤，罚他跪了祠堂，还话里话外暗示我因为我在钱家闹的那一出连累了他，然后送了条他不要的珊瑚手串，就想让我去陆家给他解围。萧燕留意着他说话时的神情，见只有厌恶并无伤心，眼神也清明至极。你是如何想的？我就只觉得他们把我当了傻子。唐宁脸色不好，眼里也是嘲讽。阿兄是不知道陆家那老夫人有多宠陆直年，别说他根本不可能为我罚陆直年跪祠堂，就算陆直年真跪了，那也绝技不可能是因为我。陆老夫人只会怪他不守规矩，怪他不肯息事宁人，怪他将事情闹大，牵连了他的宝贝孙儿，连累了陆家名声。他才不会心疼他是不是差点死在了雀山，心疼他被人遗弃遭遇了多少。至于那条珊瑚手串，是我半年前喜欢过的，我及笄那日一眼就看上了那条戴在他腕上的手串。我听人说陆直年手中有2串一模一样的珊瑚手串，便想让他送我一条。可是不管我怎么明示暗示，他好像都完全听不懂，半点不接我话，还将手串收了起来，再未戴过。唐宁原只以为他不懂他心思，虽然失望却没多想，可如今才发现自己有多蠢。陆直年从来都知道他喜欢什么，也明白他想要什么，他甚至笃定他拿了他喜欢的东西就足以讨他欢心。他一直都明白他的心意，只不过是不愿意回应而已，将他那一腔真情当成了个天大的笑话。萧燕听着他的话，漆黑眼底森冷下来，那为何不退婚？会退，只是不是现在。宋唐宁深吸了口气，我记得阿兄跟我说过，行事最忌无策擅动，也不能轻易将自己陷入进退两难之地。与陆家的事情比跟宋家更复杂，此事关乎皇后，关乎陆家名声，陆家绝不会容忍全身而退污了陆直年名声，而且有宋家在旁，他们也不会让我丢了陆家的这桩婚事，丢了与皇后结亲的机会。我得先解决了宋家这边，才能一击毙命退了陆家的婚事，所以我没与陆直年直接翻脸，
只让他以为我是在与他置气，嫌弃他道歉不够诚恳。如此拖延一段时间，既能安抚陆家，让他们不至于起疑，也能给查清宋家这边时间。小姑娘仔仔细细地将自己的想法说了一遍，然后抬着浓密长睫，看着身前凤若尊长的萧燕：“阿兄，我做的对吗？”第26章，谁敢朝他伸爪子，拔了就是。小女娘窝在软榻上，抱着绒毯，绵软地唤他阿兄。乌发细软垂在颈侧，露出一小截白皙脖颈，缀满细碎光芒的杏眼宛如乌泉，望着他时隐隐藏着一丝不确定，像是有些不安自己头一次以心思算计于人时是否失了分寸，想要求的认同和安抚。萧燕眼里漾出几分柔软，消解了眉眼间冷厉：“你做得很好。”唐宁骤然欢喜：“真的吗？”见他颔首之后，他眼眸弯如月牙，多了信心，连腰板都挺直了起来。“我只是觉得陆家不好应付，我与陆之年这婚约定下多年，又是皇后下过懿旨的，要是没有足够的理由就直接退婚，他们必定会于婚事之上纠缠，绝不会轻易让陆之年身上名声有了瑕疵。还有宋家那边，我不信任宋家的人，也怕他们跟陆家联手，以尊长身份压我，所以想要退婚就得先与宋家断干净，否则两头牵扯，最后落了恶名的只会是我。”萧燕温和说道：“你想的是对的，此时与陆家翻脸并不明智。”唐宁得了鼓励之后，先前惴惴不安的心瞬间就安定了下来。他心思不多，虽然也读书习字略通明理，可于谋算上却并不会因为重生一次就变得精明。他只能靠着对于陆之年性情的熟悉，还有宋家那头知晓的事情，想出眼目前最周全的法子。阿兄说他做得对，他便没了后顾之忧，只细软着声音说道：“我想麻烦阿兄一件事情，我手下无人，想要查宋淑兰的身世不易。先前闹起来后，三叔他们恐怕也会想办法遮掩他出身，周全他与我父亲血脉之事。我想请阿兄帮我查一查他的来历，还有他在入京前的事情。”萧燕没有拒绝。我听沧浪说，你已经托成王妃去查了。姨母久居后宅，手下那些人做寻常事还行，可想要查宋家的事，须得让成王出面。唐宁眼睫微闪：“我不信成王，那就信我。你是阿兄，不过一兄妹而已，你怎知我待你是真？”唐宁被他问得呆住。萧燕声音并不吉利，可说出的话却让他脸色发白：“你与我相识不过2-3日，我与薛姨那些过往也只是我一面之词，不过短短相处，你怎么就知道我与你那长兄不同？知道我之前所说的那些不是为了取信你胡乱编造？有龙纹佩，你昏迷一夜才醒，醒来衣物早已更换，随身之物自然遮掩不住。我若是存心想要骗你，别说半枚龙纹佩，就是再麻烦的信物都能寻来。”萧燕看着眼前这太过轻信于人、毫无心机的小女娘，先前却山之上你已袒露身份，你应该听闻过我与世家之间争锋，为着曹良贪污之事，我跟他们早已明刀暗剑，见了血光，不择手段对付他们也不是什么奇怪的事情。你怎知道我先前百般护你，不是为了你身后宋家，与你亲近认你为义妹，不是为了与你有婚约的陆家。我取信于你，也许只是想要借你来谋算他们。见唐宁脸色忧得苍白，微张着嘴，神情无措。萧燕有些心软，却还是对着他道：“你可知道宋家的事情，若是被我查出，宋家从此便会为我所治，捏着那外侍女的把柄，就能钳制宋红及整个宋国公府。而且我若真想对付陆家，只凭你身上婚约，就能搅得陆家天翻地覆，将你当成了刀子，剐掉陆家一层皮肉。唐宁，世上之人无所求者极少，特别是你身上有利益可图之时，轻易交付信任是会吃亏的。”他循循善诱，语气不重，却如轰雷。宋唐宁轻咬着嘴唇，如同被刺穿遮掩皮子下的狼狈，满是难堪。上一世他就是因为太过信任，才会让自己落到那般地步，求生不得，求死不能的苟活数年，被人扒干了皮肉，吸干了骨血，凄惨而亡。重活一世，他的确该汲取教训，不该这么容易轻信别人。可是阿兄不同，萧燕不一样，他能感觉到他待他与宋锦修他们的不一样，也分得清楚他对他有没有恶意。如果他真像是他说的那样，又怎么会自曝其短来提醒他？阿兄不一样，我知道的。唐宁执拗。萧燕想说，你知道什么？你怎知不是我特别会伪装，特别会骗人，只是话到了嘴边，瞧见他泛了红的眼圈和玄宇眼中的泪珠子，到底还是咽了回去。罢了，本就是养在屋檐下的娇花，怎能盼着心思成府？萧燕递了方锦帕给唐宁，见他扭过头时垂着眼睫，像是受了委屈在置气。他道：“你于宋家的事上吃亏，该学着如何保护自己。我虽与旁人不同，可你也该防备些，否则我若起意伤你，你岂不危险？”唐宁埋着头不吭声。萧燕轻叹了声，将锦帕收了回来。好了，宋家的事情我会帮你查。别气了，晚间想吃什么？见他不说话，他颇为耐心地说道：“昨儿个别庄送了只5-6个月的羊羔过来，肉嫩鲜美，也没什么膻味。秦娘子说你伤浅吃些不碍事。晚上我让人做了锅子，再烫些青菜和其他东西送来，
还是你有什么其他想吃的？要不然熬了鱼汤，做些素汤鱼面，吃了对你身子好。他徐徐说话，声音刻意放轻，哪怕依旧如山石碎玉透着清冷，可却能听得出话中轻轰。宋唐宁觉得自己格外不争气，明明是他自己做的不好，萧燕是在叫他掰开了揉碎了教他，从未有人告诉他的为人处事、防人之心，可是他却还是觉得委屈得很。这会儿他放下身段来哄自己，那般冷厉不近人情的人突然跌入凡尘，他眼里反而更红了，半晌才垂着脑，有些含糊不清地道：“要吃羊肉锅。”顿了顿抬头：“阿兄陪我吃。”萧燕愣了下，瞧着他红着眼圈却依旧执拗，突然就笑了：“好，陪你吃，终归有他护着。小孩娇憨些便娇憨些吧，谁敢朝他伸爪子，拔了就是。”第27章，阿兄陪我。晚间的羊肉锅做的味道极好，那羊羔虽小，5、6个月宰杀之后，只清水煮沸，也不见半丝腥膻。唐宁脸上的伤口不深，敷了2、3日的药，已经结了痂，少吃些羊肉并不碍事。反之他先前在雀山受了寒气，这几日身子一直虚着，羊肉汤暖，又放了红枣枸杞一起炖煮，2小碗下肚，他身上就暖和起来。萧燕拿着公筷替他烫了些青菜和豆腐，又加了2块羊肉。羊汤虽暖，也不宜多喝，这几块肉吃了就差不多了，再用些别的。见他吃的脸颊红扑扑的多了血色，萧燕放下筷子才道：“我观你对成王不满，可是他做了什么？”唐宁脸色一顿，迟疑了下才说：“我也不知道，他对我姨母很好，以前待我也和善，而且对我跟陆家的婚事也是十分尽力，可是我总觉得他这份好像是藏着什么。昨夜宋家的人去成王府时，阿兄也瞧见了，他口中说要替我教训他们，可实则却并没追究，反是想要息事宁人，并未将他们所做当成什么大事。上一世的事情他没办法细说，也不好告诉萧燕姨母会在半年后突然病逝，唐宁只能寻了别的借口。成王毕竟只是我姨父，那王府里的老太妃也极其注重规矩，我跟陆家的婚事关乎皇后，虽然让姨母寻他帮我去查，可是我担心他会因为顾忌宋、陆两家，怕姨母为我将成王府也牵扯进来，选择隐瞒。”萧燕听着他的话神色不变，可心中却有计较。若只是单纯怕成王隐瞒，大可越过成王直接寻他去查，可他偏偏主动让成王妃出手之后，又来让他私下去查。他这番言行不像是对着宋家，倒像是想要借着成王之后的举止此印证些什么。而且看过成王妃待他的护短和在意，萧燕无比肯定，如果成王当真查出那外侍女身世，却选择隐瞒，为这所谓的大局主动帮着宋家扫清尾巴，坐实宋淑兰是二房之女的事实，陈王妃一旦知道真相，定然会与他翻脸，就算不是决裂，二人往日恩爱也会蒙上阴影。这小孩在离间成王夫妻感情。萧燕有些惊讶，也有些疑惑。他并没怀疑唐宁有什么坏心思，以他这一眼就能看到底的性子，他只是稍加庇护1、2，他便能回馈一腔信任。陈王妃是他的亲姨母，姨甥二人感情极好，又得陈王妃护短，他怎么会无缘无故的离间陈王妃夫妻之情？所以那陈王是有问题，还是陈王夫妻往日恩爱有什么隐情？萧燕心中一瞬间便猜出了唐宁心思，脸上却没露出什么。也对，陈王身后牵扯颇多，此事又关乎他的儿子，他若隐瞒也有可能。我会派人去查，如果陈王知道真相不曾隐瞒，我便不插手此事；若他当真隐瞒，为全大局选择让你委屈，替那外侍女遮掩身世，到时也不怕被他抹去痕迹，查不出真相，叫人哄骗。唐宁见他没追问成王的事情，顿时放松下来，多谢阿兄。他眼眸弯弯，绷紧的背脊瞬间松懈，原本心虚糊弄的脸上扯出个又乖又甜的笑来。萧燕忍不住失笑，果然还是个小孩，骗人都不会。宋唐宁有萧燕陪着，心情难得放松开怀。陆家这边，陆直年却是心情恶劣至极。原是想着宋墨去一趟积云巷，宋唐宁就能乖乖回来，就算不肯回宋家，也定会来一趟陆家，好能求的祖母不再罚他。可陆直年怎么都没想到，那珊瑚珠串被扔了出来，连带着宋墨也被赶了回来。都主府的那些个人手里都是见过血的，见自家主子新认的妹子被人欺负哭了，推攘之间丝毫没有留手。宋墨脸上一团青紫，腿磕碰时也瘸着。伺候在旁瞧着被回来的陆家家主又训斥了一回的陆直年，他小心翼翼地捧了些茶汤上前：“郎君别动气，郎主也不是有意要训您，他只是今日在朝中受了人挤兑，才会存了火气。而且宋家那事的确闹得大了些，听闻今日宋家大郎去宫中当值时，也是流言蜚语不断。比起宋景修授的那些直白恶意，陆直年只是挨了几句训斥，简直不要好的太多。”陆直年沉着脸：“宋唐宁真将你赶了出来？那萧燕可在？”宋墨连忙说道：“那府邸只有宋娘子一个人住着，听闻成王妃已经将其买了下来，赠给了宋小娘子，里头伺候的下人也都是从成王府带过去的，只有府前守着的那些护卫是都主府的人。”看陆直年脸色不好，
他小声说道：“我去的时候，外头的人原是拦着我不让进的，是宋小娘子特意放我进去的。她虽将我赶了出来，可我瞧着宋小娘子只是与郎君置气，否则也不会一直提及宋家那位大娘子。”陆之年闻言紧紧皱眉，我与宋淑兰清清白白，毫无半点逾矩，只是寻常说几句话就能让他抓着不放，处处针对。他这样心胸狭隘，怎能担得起陆家宗父的位置？他是府中三郎，却是嫡出长子，哪怕年岁小些，身份也比前面2位庶房兄长要尊贵得多，也是陆家将来承继家主之位的人。宋唐宁这般小气任性，毫无容人之量，性子跋扈，甚至还不及那宋淑兰半分体贴懂事。宋墨听着自家主子的话，不知道怎么突然就想起了今日在积云巷时宋小娘子哭着说的那句退婚的话，那话只在他心头过了一瞬就消失不见，毕竟没有人比他更清楚宋小娘子有多在乎他们郎君。宋墨低声说道：“宋小娘子也是太过在意郎君，才会格外容不下宋家那位大娘子，否则也不会提起郎君就掉眼泪。”她哭了。宋墨想起离开前宋唐宁红着眼的模样，说得无比肯定，宋娘子难过极了。陆之年闻言神色一松，眼中冷厉也舒缓了些。他就是这性子。宋墨见他面色舒缓，这才道：“那郎君要不要去看看宋小娘子？您若去了，他定会高兴。”陆之年迟疑了下，想起宋唐宁这次闹出的乱子，还是摇摇头，先不去。唐宁的性子该得好好磨磨，他是陆家将来的家主，将来身边也自会有其他妾室。如今唐宁连性子那般柔弱的宋淑兰都容不下，那将来进了陆家，岂不是会闹得天翻地覆？况且这次的事分明是他胡闹，他若是这会儿去了，只会让他觉得胡闹一通就能逼他低头，倒不如晾他几日，也好让他冷静冷静。等他知道错了，他再过去看他。可是积云巷那边，宋墨迟疑。陆之年冷淡：“唐宁是宋氏女，宋家那边只会比我更急，宋锦修他们自然会带他回去。宋唐宁一日不回宋家，宋家就会被人戳脊梁骨，那宋家大郎玉台公子的名声都快全毁了，宋家肯定会想办法带宋唐宁回去。况且宋唐宁那么喜欢他，以他的性子，他若几日不去寻他，他自然会寻上门来主动求他。陆之年从未怀疑唐宁对他的感情，他离不开他的。”阿嚏！唐宁刚咽下一口羊肉，就猛地打了个喷嚏。着凉了？萧燕抬眼：“不是，是呛着了，这汤好辣。”见他红着鼻头，伸着粉舌丝哈着气，萧燕有些哭笑不得的伸手将蘸料取了回来，又将装着雪耳汤的小盅放在他身前。“我告知你辣了，你非得要尝尝，脸上伤没好钱，少吃辛辣，仔细留吧。”唐宁一边哈气一边抱着雪耳汤喝着，颊边压出2个梨窝。第28章弹劾。宋家恨极宋唐宁。唐宁在积云巷安顿了下来，陆家也极其安静。外界看似无事，可钱家那天的热闹却丝毫没有过去。宋家诸人跟宋锦修接连几日过的是格外水深火热。宋红先前觉得宋唐宁好糊弄，根本未曾妥善处置宋淑兰的过去，他生母是外室的事也瞒不住有心人。待到查出那宋家庶女居然真是外室出身，宋家以外室女冲做庶女折辱嫡出，更险些害死2房遗孤，整个宋家直接被推到了风口浪尖。早朝才刚开始不久，宋红和宋锦修就接连被御史弹劾，一个被指治家不严，一个被骂私德不修。安帝虽然没有当朝喝问，可知道宋家之事后，下了早朝便将宋家父子都留在了宫里。春日阳光渐呈起来，耀眼的光芒刺得人眼睛生疼。宋红跟宋锦修立在御正殿外，那朱红大门紧闭着，外间来来往往的朝臣宫人都是各色目光相看，似嘲讽似鄙夷，或是看热闹的眼神将父子2人盯得窘迫羞恼。别说是年纪还轻的宋锦修，就是像来自奥地利的宋红，也是面红脖子粗，只恨不得挖个坑将自己埋了。曹公为何非得与宋红为难？不远处有人低声问。他身旁站着的正是早朝时弹劾宋家父子的御史大夫曹德江，闻言只冷言：“我何曾与谁为难？是宋家不修德行，有损清流朝臣之名，行事糊涂，坠了朝堂颜面，我行御史之责。可是那外室女毕竟只是家事，家事如何，不修己身，不治家言，何以治天下？况且宋家得荣太傅余英，宋红能走到今日，有多少是太傅所助？如今太傅身亡，宋家便如此欺辱太傅血脉，我怎能做事？”两边相距本就不远，曹德江的声音丝毫没避开宋家父子。当年老国公身亡，若非太傅力保，宋氏国公之位早被取缔。以宋家能力，别说是中书侍郎，怕是想要留在清贵全地立足都难。宋家之人在朝堂如鱼得水，多少是仗着太傅遗泽。可荣大娘子身亡后，宋家便如此弃他遗孤，当真以为荣家无人？曹德江冷眼看向宋锦修，玉台公子，呵，他拂袖而走，那声冷笑满是嘲讽。宋红脸色将青，一旁宋锦修更是羞恼得无地自容。
御正殿内，安帝听闻门前小太监回禀外间时，失笑摇摇头。这曹公还是这般冷言直语，朕记得他与太傅不和，没成想竟会替宋家那小女娘出头。萧燕闻言淡声道：“曹公与荣太傅不和，只是于政事之上有所分歧。二人年纪相仿，又曾同为朝中砥柱，贤臣之间多少都会有惺惺相惜。而且宋家近来与世家那边走得太近，陛下教训一下他们也是好事。就你精明。”安帝递他一眼，他走到一旁棋盘旁坐下之后，便朝着他道：“过来陪朕下棋。”萧燕抬脚走了过去，将子袍底卷过桌边，径直便坐在了安帝对面。桌上摆着紫檀木棋盘，安帝落下白子后才问：“朕听闻你将积云巷那宅子给了宋家那个小娘子。”“没给，陈王妃出了13000两银子买的。”“你就哄朕，那宅子先前多少人想问你买，别说13000两，就是3万、5万的也没见你松口。如今倒是半送给了人家女娘，怎么与那小女娘就这么投缘？”萧燕没去看安帝笑盈盈的目光，仿佛完全听不出他话中叹亮。他只是拿着黑子落在棋盘上，垂着眼睫说道：“是有几分投缘，若不然微臣也不会在那么大的阙山上将人捡了回来。陛下也知微臣近来正为着曹良的事情操心，那几个世家跟个乌龟壳子似的，找不到破口，臣正头疼呢，老天爷就起了联系，这送上门的缘分微臣稀罕得紧。”安帝闻言顿时大笑起来：“你这人简直是铁石心肠，半点不懂怜香惜玉。微臣就是个废人，怜给谁看？那人家小女娘多可怜，我救她性命，给她安身之所，她有何处可怜？若不然早摔死在阙山崖底，那才叫可怜。”安帝像是被他逗笑，心里的那丝怀疑散去之后，瞧着棋盘上越来越多的棋子说道：“也就是你说话这般毫无顾忌，不过宋家近来的确是有些招眼，那宋红跟皇后母子走得太近了些，是该敲打敲打。”完后他又问：“你可见过宋家的那个外侍女长什么模样？”萧燕眉心微蹙，2个眼睛，一个鼻子，脸还挺白的。哈哈哈！安帝笑得越发厉害，拿着棋子的手都有些抖。也对，他问一个阉人女人长什么样，跟与和尚问梳子有何不同？早朝上因被世家打压而有些阴霾的心情变得明朗起来。安帝落了棋子后，朝着萧燕说道：“你这性子也亏得不用娶妻，不然都委屈死人家女娘。不过既然宋家那小姑娘跟你投缘，你又认了人家当义妹，那就多护着些。宋家那头不必忌讳，正巧那国公爵位也悬了太久，前些日子朕本还想着让宋红袭爵，也算是全了跟宋老公国之间一段君臣之义。可他若连家事都处置不清，那爵位也不必留着了。他最不喜欢的就是与世家走得近的。”棋盘上的棋子多了起来，安帝神色有晦涩。近来陆重远越发跳得厉害，朝中步步紧逼，处处想要逼朕退让。往日他好歹还顾全朕颜面有所收敛，今日却连朕想修个问仙台，他都要跟朕作对，就差骑在朕头上来，朕绝不能容他之事。萧燕看着突然冷怒的安帝，平静落下一子：“陛下不必放在心上，陆家这般张护，正是因曹良之事恼羞成怒，也是他们心中忌惮忍耐不住。臣为陛下剑锋所指，定会替陛下铲除世家，还朝堂清明。”安帝闻言阴鸷消解，恢复温和：“还是你最懂朕。”他神情放松：“先前你进献给朕的丹丸甚是有用，朕近来觉得身体极为精猛，你现要有功，想要什么奖赏？”萧燕垂头说道：“能为陛下效命是微臣幸事，微臣所有一切皆是陛下恩赏，微臣只愿陛下万寿无疆，别的再无所求。”安帝顿时朗笑出声，拍着他肩膀笑道：“你呀，总是这般贴心，也只有你才能让朕安心。”一局下完，萧燕恰到好处地输给了安帝。堪堪一子半胜利，赢了向来以聪慧绝伦著称的萧燕后，安帝只觉得神清气爽，仿佛将先前阴霾全都抛开。他领着随侍的太监就去了后宫，全然忘记了外头还在站着的宋家父子。萧燕起身出了殿外，满是嫌恶的拿着帕子擦了擦刚才被拍过的肩头。督主，宋侍郎他们还在那儿站着。萧燕扔了帕子，扫了眼那被晒得头晕眼花的父子2人。陛下去陈妃娘娘那里了，未曾吩咐，只说不得待会儿会想起召见他们。那侍卫瞬间明白，这宋家父子当真如传言中所说，招惹到了萧督主。谁都知道陛下去了后宫，明日之前不会再来正殿。那侍卫不敢多言，站回殿前继续值守。宋红父子从早上站到下午，被晒得脸色苍白时，想要寻人问一问安帝是何意，可门前侍卫只说陛下尚无交代，2人哪怕站得腿软，也不敢擅自离开。2人本都是金贵之人，早朝前用过早食之后，一整日便滴水未沾，粒米未进，站到双腿打颤，头晕眼花。等到天色彻底黑下来，宫中守卫点上宫灯，宫里变得静悄悄的。也不知站了多久，宋红扛不住险些晕过去时，
才有人来说他们可以回去了。宋锦修脸色惨白的瘸着腿扶着同样双膝发软的宋红，二人一路从御正殿走着官道出了宫门，踉跄狼狈的模样落在遇到的所有人工人眼里，那些诧异目光让宋锦修恨不得能直接晕过去。等支撑着坐上马车，父子二人被送回宋国公府，宋老夫人跟大夫人都是快步迎了出来。怎么回事？怎么这么晚才回来？寻常当值下午就该回府，可今日父子二人却都是一去不回。已经临近亥时，宫门都已下药，别说宋大夫人邹氏坐不住，就连宋老夫人也焦急异常。宋红二人被下人搀扶进了屋中，坐在椅子上时疼的都仿佛感觉不到自己的腿。二人咕咚灌下几杯茶水，宋红才苍白着脸说道：今日早朝，我和锦绣被曹公弹劾，陛下动了怒气，我与锦绣在御正殿前站了一整日。邹氏脸色都变了，曹公为何弹劾你们？我们与曹家从无旧怨，还不是因为唐宁？宋红脸上难看的厉害，说起唐宁时哪还有半点往日温和。先前唐宁闹出事端的时候，我就知道荣家留下的那些人脉定会反噬，可没想到荣太傅的故交都还没动手，曹公就先容不下我。曹德江跟荣太傅往日并不和睦，甚至于二人时常会在朝中争执，谁能想到荣太傅去了之后，这曹公居然会为他那一丝血脉出头。宋老夫人眼中沉凝，陛下怎么说的？陛下什么都没说，也未曾训斥我们，可就是这般冷待才叫我心里不安。若训斥几句，他还能出言辩解，可圣上从头到尾冷着他们，叫他们父子站在殿前被人指点。宋红嘴唇干的裂口，一说话就疼得厉害。母亲，曹公弹劾我们治家不宁，说锦绣私德不修，还拿舒兰和唐宁的事情攻讦于我，若陛下真因此厌了我们，那国公府的爵位……宋老夫人神色阴沉了下来。邹氏看着脸色苍白又狼狈的宋红二人，看着宋锦修哪怕坐在那里依旧有些发颤的双腿，气得眼睛通红。我就说宋唐宁不是什么好东西，多大的点事情非得闹得满城风雨，他捅下一堆漏子，却要你们来替他受过，如今还闹到了陛下面前，他这是存心想要害死你们不成？宋家名声一直很好，陆家那边也帮忙使力，眼见着袭爵在即，可如今全被宋唐宁给毁了。邹氏说话时满是怨愤，国公府的爵位若是丢了，锦绣也因这次的事情损了官声，惹陛下厌恶，我跟宋唐宁没完。行了，你还嫌闹得不够厉害？宋老夫人冷斥了一声，见邹氏愤愤不平，她冷怒道：你们先前做这事儿的时候就该想到扫干净尾巴，既想留人又没做干净身份，还怪得旁人抓住你们把柄。宋红脸色难堪，她哪能想到向来乖巧听话的宋唐宁会突然这般不留情面。宋老夫人深吸了口气，她虽然也厌恶唐宁惹出的麻烦，气他不顾大局，可是眼下不是置气的时候，该想想怎么让宋唐宁回来才行。外间议论的无非是宋淑兰的身份，也无非是他们纵容外侍女欺压嫡女，险些害她性命。宋淑兰这边大可送出国公府去城外安置一段时间，而宋唐宁那边只要回了府，宋家上下相处和睦，外头那些闲言碎语自然也会慢慢退去。这京中从来都不缺热闹可瞧，只要有了新鲜事，不用多久就没人会再记得宋家这点糟心事情。宋锦修神色复杂，唐宁没那么容易回来。那天夜里他那般求他，淑兰又跪又磕头，好话说尽了，唐宁都没半点心软。他好像铁了心要让宋家难堪，让他们难受。唐宁怕是恨极了我，丝毫容不下淑兰的事情。那天夜里他甚至还说出要跟陆家退婚的话来，而且为了不见谢莹，他连成王府也不带了，连夜就跟着萧燕一起搬去了积云巷，他是谁的情面都不给。那找陆家过去，他那么喜欢陆之年，肯定说的只是气话。邹氏的话没说完，宋红就摇摇头，陆家不会出头的。雀山的事情，陆之年虽然也有份，可说到底宋唐宁没死，陆之年言行虽然有失阙，也算不上大的罪过，不像是宋家因着宋淑兰的身份被人死死抓着把柄，御史弹劾的也从不是雀山之师，而是宋淑兰充数欺敌。宋家今日丢尽颜面，早朝之上陆冲远也丝毫没有开口替他们解围。这个时候陆家恨不得宋家能将恶名揽尽，又怎么可能会将陆之年推出来替他们背锅？宋老夫人闻言沉着眼，宋家的事情耽搁不得，她也绝不能让宋唐宁毁了宋家儿郎的前程，而且跟陆家的婚事不容出差错，唐宁再闹下去，万一惹恼了陆家那头，这事情必须尽快了断。宋老夫人沉声说道：他不见你们，总不至于连我这个祖母也不愿意见，我亲自去积云巷求他回来。他也心疼唐宁，可若阻了宋家的路，就别怪他心狠。第29章，宋老夫人来了。宋老夫人去积云巷这日天气极好，秦娘子过府替宋唐宁换药，院中蔷薇结了花骨朵，绿蔓也爬上竹子架头，花无和蒋嬷嬷在外指挥着几个婢女扎着秋千，唐宁支着依靠在窗边与秦娘子说笑，听着她讲她在蜀中那边行医时遇到的趣事。你是不知道我遇到的那些个稀奇古怪的人，
就去年年末时遇见个浑身长毛的，就那种黑漆漆的长毛，连脸都盖住，只剩两眼珠子。他怕白日被人瞧见，就大半夜偷溜进医馆处，在我房门前，那么大黑漆漆的一团，我还以为是熊瞎子成精了，当时给我吓得乐，会儿都差点没了。还有一回，我替人看病缺一味药材，那药长在深山悬崖边上，我正绑着绳子下去采药呢，谁知道脑袋顶上居然跑出来个出宫的，我不知道我当时那个心啊，爬上去恨不得能打死他，那臭味洗了10回都好似还能闻到。唐宁笑得身子乱颤，离窝深陷时却羡慕至极。秦子子走过好多地方，也不算太多，只可惜这几年边境不怎么安宁，要不然我还想去北捷那边看看呢。秦娘子有些遗憾，我听闻北捷有个部族擅长巫术，其巫医一道十分神奇，若是能前往看看，此生倒也满足了。秦子子好自在。唐宁眼眸轻现，与他过往认识之人不同，秦娘子年过30却未曾嫁人生子，她东奔西走汲取各地医术精华，学以致用之后，再融合她原本的医术发扬光大。她从不敝帚自珍，与她交流过医道之人遍布大魏。虽是女子，可各地医师却有不少人奉她为师，就连京中太医署的人对她也颇为敬重。唐宁哪怕还年少时，也顶多就是比其他贵女肆意张扬一些，可她却知道自己的生活永远都被困在那划定的圆圈里。无论她出身有多高，家世有多好，都永远不能越了那些约定俗成的规矩。她可以自缢2年，可以快活2年，可等过了及笄后就得收敛性情，如京中其他女娘一样成婚生子，走早在她出生时就定好的路。秦娘子的人生是她从未见过的，却又让被困了一辈子，最后死在那方寸之地的唐宁无比向往。好羡慕子子能四处游走，看尽山河风光。你也可以啊，你还小，多的是时间，大可许你喜欢的事情。唐宁怔了下，他也可以吗？屋中气氛正热，唐宁被秦娘子说的心思浮动时，外头突然有人进来，也不知跟蒋嬷嬷说了什么，待他过来时脸色就极为不好。女郎，宋家那头来人了。唐宁笑容一顿，先前阿兄已经吩咐过了，宋家的人进不了唐府大门，可如今外头的人依旧来回禀，是老夫人。蒋嬷嬷点点头，她领着宋家那位大夫人一起来的，眼下就在门外。要是来的是宋家其他人，甭管是宋红还是宋锦绣，都大可跟陆家那长随一样直接扔出门外，可偏偏来的是宋老夫人，是女郎的亲祖母。别说是将人赶出去了，就只是将人挡在门外多站一会儿，都容易叫人说嘴女郎不孝。这尊长2字就如大山压得宋唐宁动弹不得。蒋嬷嬷满脸担忧，女郎，昨个早朝之上，听闻宋家父子在圣前吃了挂蜡，这宋老夫人突然找过来，瞧着怕是来者不善，要不然我去请王妃过来，您先避一避，不能将人挡在外面，称病躲一躲总是可以的。唐宁闻言却是摇摇头，远水救不了近火，陈王府离积云巷远，姨母就算得了消息也赶不及过来，况且他们今日既然是冲着我来的，就算我现在病得要死了，亲祖母想见我也是避不开的。可是您……蒋嬷嬷怕唐宁对上那2人会吃亏。宋唐宁有些害怕宋老夫人，可是很多事情她终归要自己面对，总不能事事都依靠着萧燕和姨母。她朝着蒋嬷嬷道：“烦请嬷嬷先让人将他们引去前厅，就说我服过药后就过去。”蒋嬷嬷见唐宁主意一定只能先行出去，不过她到底还是不放心，悄悄叫了人走角门出府，去成王府通风报信。这边宋唐宁扭头看向秦娘子：“秦子子，你有没有什么法子能让我脸色难看些？最好能瞧着病弱可怜，将我脸上的伤也弄得重一些，要多重，能吓着人就行。这个容易。”秦娘子伸手解了腰封，就见那原本平平无奇的细带里藏着许多小格子，每一格里都有个拇指大小的小盒子。秦娘子取了其中几个出来，又让花舞打了水，然后将其中2个盒子里的粉末蘸了水，朝着唐宁脸上涂涂抹抹。就见刚才还脸色红润的唐宁瞬间苍白下来，脸上伤口上的药多添了一层，里头混着不知道什么东西。待秦娘子放下手时，一旁的花无都吓了一跳。秦娘子说道：“这脸不好做得太过，免得真污了伤口，回头化脓。不过这副模样想瞒过你祖母倒是没问题。我听沧浪说宋家人待你不好，我这里有点小玩意儿，待会儿他们要是欺人太甚，你就找个机会塞嘴里，保管谁都不敢为难你。”宋唐宁好奇接过那蜡封的药丸子，这是什么？好东西，待会儿你试试。唐宁见他说的神神秘秘，一脸你信我的模样，他便将那药丸收了起来，道了声谢。秦娘子捏了捏他未受伤的半边脸，快去吧。又对着一旁花无：“小丫头，待会儿机灵些，见事不对就大声哭，要不然就来叫我。”花无连忙点头：“奴婢记着了。”宋老夫人他们来积云巷前，邹氏还担心会被人挡在府外，可瞧着这唐府的下人恭恭敬敬地将他们请了进去，邹氏顿时松了口气。还是母亲有办法，唐宁那妮子终究顾及您，她本就乖巧懂事。
宋老夫人随口应了一句，抬眼看着四周环境，眼中划过一抹金芒。先前就曾听闻姬云巷的宅子金贵，那萧燕府邸更是其中之最，原以为他不过随意给了座宅子安置宋唐宁，可没想到这宅子华丽珍贵，丝毫不输他们国公府，就连刚才前门遇到的那些护卫都瞧着不是一般人。宋老夫人原只当萧燕带走唐宁他是一时兴起，可如今看来，那阉人对唐宁这个义妹倒好像真有几分真心。他对与唐宁修好更多了几分热切，虽然那阉人名声可恶，权势却是真切的，宋家这些年不上不下，那国公之位又久悬于空，无法成绩，如若能得了这阉人助力，让唐宁哄着他在圣前替他们说几句好话，宋红成绝便不再是难事。第30章撕破脸的慈爱。宋老夫人心头火热了起来，突然觉得唐宁这次去山遇险倒是好事，至少能趁机攀上了萧燕那阉人。甭管他看上了唐宁什么，宋家都能得利。邹氏没那么多心思，他只是有些嫉妒唐宁居然能得了这么好的宅子，他们这几天着急上火的，他却过得安宁。见唐府的下人将他们领进前厅，却不见唐宁出来，邹氏忍不住就道：“这唐宁是怎么回事？母亲您亲自来了，他还不出来迎接，反倒是让长辈在外堂候着，这也太没规矩了些。”蒋嬷嬷奉茶过来，脸色一沉：“宋大夫人，我们女郎身上伤势未愈，日日都得进服汤药，你们来时医师正替她看诊。”邹氏闻言皱眉：“不是说不要紧，就伤了点皮肉，金马受伤，摔落悬崖，大夫人试试看有没有事。”蒋嬷嬷面色冷怒：“我家王妃说过，女郎的身子比什么都要紧，二位要是等不及，就先回去吧，等回头女郎好些了，自然会回宋家拜见老夫人。”你！邹氏开口恼怒，就想大骂这老刁奴，却被宋老夫人打断。行了。见蒋嬷嬷脸色已经十分不好看，以前曾在陈王妃身边见过这老奴的宋老夫人没好气地看向邹氏：“就你话多，唐宁受伤你不知道，等一会儿碍着你什么事了？你要是耐不住性子，就自己出去，没得说些乱七八糟的，让唐宁听了伤心。”他抬头对着蒋嬷嬷神色温和。蒋嬷嬷见谅，他就是嘴巴利，对唐宁还是关心的。你与唐宁说，让他不用着急，用药看诊都得仔细，千万大意不得，我们就在这里候着，等他那边结束之后他再过来就行，亦或者是我与他伯母过去看他也行，叫他若身子不适别太勉强，免得让人心疼。蒋嬷嬷原是想要借机打发了宋家这两人，可是宋老夫人说话却无比周全，几乎将所有的路都给堵了不说，话里也是明明白白，他是一定要见到宋唐宁，要么唐宁出来见他，要么他亲自去见唐宁。蒋嬷嬷心里头憋着气，板着脸说道：“那老夫人和大夫人先候着，女郎待会儿过来。”他蹲了蹲身就直接走了。邹氏直接大气：“这陈王府的人也太没规矩了些，怎么这仗着陈王妃就这么无法无天了？我们是唐宁的长辈，他就叫人这么晾着我们，他到底还懂不懂规矩？”宋老夫人却心平气和：“你儿子差点害他丧命，你跟着你夫君塞个外室女进二房，你想让他对你有什么好脸色？”邹氏一噎：“可您是他亲祖母，我若不是他祖母，今儿个这宅门你都别想进来。”宋老夫人想起外头守着的那些护卫，轻抿了一口茶：“我们今日是来接唐宁回去的，不是来跟他结仇的。你别忘了昨儿个早朝的事情。况且唐宁受了委屈，想要发泄发泄也是常事，谁叫锦绣行事那般大意？你受不住也得受着。我们唐宁是府里千娇万宠的女娘，何时受过这般委屈？”邹氏张了张嘴想说什么，被宋老夫人厉眼看了回去：“我警告你，别想着欺负唐宁。”唐宁被人扶着站在外面，听着里头宋老夫人的，哪怕没见到他，也百般周全看似维护的话时，垂眸满是嘲讽。他家祖母永远都这般慈爱，上一世他受伤回去打了宋锦绣的是他，罚了宋淑兰的也是他，亲自跟陈王妃赔礼道歉的还是他。他抱着他哭得上气不接下气，骂着宋锦绣，骂着谢莹和陆直年，他心疼的日日在他床边垂泪，恨不得能以身替他，仿佛比受伤的他还要难过。可是后来也是他冷漠说着，让他别闹了，让他见好就收，让他要顾全宋家大局，别为点小事害了宋锦绣的前程。他看着他被关进了那废院里，看着宋锦绣他们百般折辱他，看着他们帮着宋淑兰一点一点地掏空了他阿娘的遗物，帮着宋淑兰成为名满京城的才女，替宋淑兰隐瞒了她的身世，助她嫁给了陆直年。宋唐宁脸上苍白着露出几分锥心的痛色，只片刻压了下去，再抬眼眸中已是冷然。祖母。唐宁腿上有伤，走得极慢，花无扶着他进厅内时，露出一张惨白伤重的脸。邹氏扭头刚想训斥，就吓了一跳。宋老夫人也是一惊，等回神就快步上前：“唐宁，你怎么伤得这么重？”唐宁走得极慢，待宋老夫人靠近时，他白着脸就想要蹲身行礼，可是才刚动作就腿上一歪，整个人差点栽下去。旁边花无惊呼出声，连忙伸手扶着他：“女郎，你腿伤还重着，
秦娘子说了，折腾不得，您赶紧坐着。可我还没拜见祖母。您伤这么重，秦娘子本说了不准您下床，您能出来见老夫人已是不易，老夫人不会跟您计较这些虚礼的。宋老夫人总觉得花无这话有些刺耳，像是故意说给她听的。可是主仆二人一个焦急一个虚弱，宋唐宁那唇色苍白的跟纸似的，脸上的伤也瞧着骇人，让原本还想拿祖母架子的宋老夫人也不敢多说。你都伤成这样了，还见什么礼？赶紧坐下。他瞧着唐宁坐下后虚弱至极，忍不住就道：你伤得这么严重，该叫人唤我们进去就好。祖母是长辈，哪有让您去见我的道理？若不然回头让人知道了，还言我不孝。胡说什么？宋老夫人轻斥，你孝不孝顺，我难道不知道？咱们府中谁不知道你是宋家最乖巧的女娘？祖母疼你还来不及，你是不知道你受伤之后我有多担心。宋唐宁闻言感动的眼眸悬泪，语带哽咽，我就知道祖母最疼我。这几日我身子难受，每日大半都在睡着，一闭眼总是梦到去山落崖的情形，我总以为自己已经死在了那崖下，毁了脸，断了腿。我拼命叫着祖母能救救我，可怎么都没人应我，最后活生生冻死在了雪地里。这几天哪怕回京了，我也一直害怕极了，生怕活下来只是一场梦。如今祖母能来，我当真是欢喜至极。他说着欢喜的话，眼里泪雾朦胧，可是宋老夫人的脸却是一点点僵掉。眼前苍白忍弱的小女娘，用着最依赖亲近的言语，刻薄冷情地撕掉了她所有的伪装。要是疼她，她怎会不知她一夜未曾回城？要是疼她，又怎会明知她险死还生回京数日？她迟迟才来看她。第31章，宋锦绣滚出宋家，我就回去。宋老夫人仿佛头一次认识眼前这个孙女，深深看了她一眼。你这孩子，落崖之事本是意外，怎好开口闭口都是死？我若早知道你这般害怕，就算前几日病得下不了床，我也得撑着身子过来接你。他想要去拉唐宁的手，才发现他手上包着裹布伤的极重。宋老夫人只好伸手轻环着唐宁的肩膀，红着眼哽咽，都是祖母的错，祖母不该让你在外间受苦。宋唐宁被老人抱在怀中，背脊却是一阵阵的发冷。他从来没有这么清晰地感受到他的祖母有多能言善辩，从不知他的慈爱有多哄人。若非他早经历过他的冷漠，他恐怕真信了生前老人对他的偏疼。唐宁轻掐了掐手指伤处，疼痛激的眼泪浮了出来，他满是依赖地靠在宋老夫人怀中低泣。不怪祖母，是阿兄，他不想我活，阿兄把我扔在山林，不管我怎么叫他，他都不肯回头。祖母，我好害怕，我只要见到阿兄，就会想起那天的事情，想起那黑漆漆的林子里叫天天不应的绝望，我被甩下山崖那一刻，脑子里只想着阿兄就这么恨我，他居然想要我去死。女孩哭得隐忍悲痛，明明声音不大，可每一声呜咽都让邹氏脸色难看，就连宋老夫人也跟着变色。邹氏忍不住倏然起身怒道：宋唐宁，你说的这是什么话？雀山的事情明明只是一场意外，你何必说的那么难听，口口声声道你阿兄想要害你，他只是一时大意才会忘了你还在林子里。你这么大个人，身边不知道带几个婢女随从，出了事就来恶言诋毁你阿兄。唐宁被吓得一哆嗦，小脸惨白地朝着宋老夫人怀里一躲。我才没有胡说，雀山也不是意外，他是故意将我扔在那里的，临走前还带走了所有仆人。他明知道天色见黑，雀山湿寒，后来下雨也不曾回去寻我，他就是想要害死我。闭嘴！邹氏大怒，就想上前，被宋老夫人挡住后，依旧怒火直冲头顶。要不是你不懂事，你阿兄怎会教训你？况且他是让你回凌云寺去，他离开10天也还亮着，谁知道你会四处乱走，差点摔死了你自己。大伯母！宋唐宁仿佛不敢置信，看着狡辩恶言的邹氏。宋老夫人伸手拉着唐宁的肩，语气有些重：唐宁，你伯母的话说的虽然有些不好听，可是你不能这般说你阿兄。自打知道你出事之后，你阿兄就懊悔至极，痛苦难过，只怨自己一时气恼不够周全，恨不得能以身替你。你是知道你阿兄往日有多疼你的，这几日你伤着他一心痛，容色憔悴，你可不能因为与他置气就随意胡说，这些话要是传扬出去，你会毁了你阿兄。砰！宋老夫人的话还没说完，就突然感觉身前人突然推开她的手。唐宁满是不敢置信地看着她。唐宁！宋老夫人伸手想拉她，宋唐宁就唰地站起身来，踉跄着后退了几步，险些跌倒。女郎！花无吓得连忙上前，唐宁依在她身上才勉强站稳，只是脸上血色已然退了个干净，一双杏眸里溢满了泪水，所以连祖母都不信我。唐宁！宋老夫人心中一慌，还没来得及说话，就见唐宁眼泪大滴大滴的滚落。一时气恼，他就能够置我于不顾，训斥我几句，就能不管我生死。我也想要告诉自己，阿兄是疼我的，可是他明知是我母亲明旦，却带着宋淑兰去凌云寺招演，
他明知是他犯错在前，却不问黑白一偏袒。山中路险，雪地湿滑，他害怕跑出去的宋淑兰迷路出事，半步不敢离开，却丝毫未曾想过那里离凌云寺有多远。他带着宋淑兰回城，带着他游湖买首饰，亲自送他去钱家赴宴。他可还曾记得被他扔在雀山的我？祖母说他懊悔痛苦，说他心中不安，可这些难道不是应该的吗？他只是容色憔悴，我却差点死了。您说我毁了他，怎么不说他差点毁了我？您看看我这张脸，您看看我。小女娘浑身是伤，脸上瞧着可怖，那眼泪顺着脸颊落下，问道：后来声嘶力竭。我原以为祖母是真的疼我才来看我，可您居然是为着宋锦绣，难怪我回京这么久，您从未问我半句。昨日他遭人弹劾，你今日就亲自过来。宋老夫人被他喝问的心中恼怒，起身却是上前：唐宁，你别瞎想，祖母怎么会不疼你？祖母先前只是病了才没来看你。我不信。宋唐宁啪的一声打掉宋老夫人的手，将人推开，红着眼怒道：你若疼我，为何明知宋锦绣害我，却还让我忍让？你们是亲兄妹，锦绣是你阿兄，他不是，他是宋淑兰的阿兄，我没有他这种阿兄。宋老夫人眼皮猛地一跳，乍一听之下险些以为宋唐宁知道了宋淑兰的身份，可是看他只是满眼是泪，满是怨愤，心知他只是脱口而言。他压下心头惊惧，尽量温和的开口：别说胡话，你们才是至亲兄妹。我知道你不瞒你阿兄偏袒宋淑兰，他也是一时糊涂迷了心智，祖母已经替你教训过他了。等你回府之后，祖母立刻将宋淑兰送走好不好？再让你阿兄与你道歉，到时你要打要罚都可以。他说话间上前想要抱着宋唐宁。唐宁乖，跟祖母回去好不好？祖母疼你。宋唐宁闪身避了开来，只流着泪看着宋老夫人。您想让我回去？可以。宋老夫人尚且来不及高兴，那笑就僵在了脸上。让宋锦绣滚，让他带着宋淑兰一起离开宋家。我只要一看到他就噩梦连连，就会想到他是怎么将我扔在了山上，让我摔下悬崖。祖母如果真的疼我，那就让宋锦绣离开，只要他离开宋家，我立刻就回去。第32章，本都问哪只手伤的他？你疯了！邹氏满眼不敢置信，在旁嘶声怒道：锦绣是宋家嫡子，是宋家承嗣，你以为你是个什么东西，居然想要他离开宋家？宋老夫人也是沉了脸：唐宁，你别胡闹。宋唐宁低低笑了起来，那眼泪之下藏着嘲讽：我胡闹？难道不是祖母不辞，想要我忍下委屈息事宁人？您对我的疼爱到底藏着多少偏心和算计？您今日来这里又是为了什么？您怕我坏了宋锦绣的名声，怕让人知道他自私无德、两保寡情的嘴脸，你怕叫人知道你们宋家抬着个不要脸的外室女冲做庶女欺辱嫡出，你怕丢了您诰命夫人的脸。您口口声声说您疼我，您疼的哪里是我？您疼的是宋家的名声，是您自己的脸。啪！宋老夫人狠狠一巴掌甩在他脸上，勃然大怒：你个混账东西，我是你祖母，你怎么敢这么跟我说话？他万没想到宋唐宁居然这么大的胆子敢与他撕破脸，更没想到他会这般尖锐不留余地。眼前的小女娘再也不是过去乖巧，她懂了心计，心有怨憎，甚至以前好用的那些言语也将她哄不回去。她是打定了主意要毁了宋锦绣，打从他们一开始来这里时就根本没打算要跟着他们回去。宋老夫人看着捂着脸的宋唐宁，心头冷了下来。她原是不想走这一步的，可是这个孙女太过不知好歹，也太不懂事，若是再让她这么闹下去，她非得毁了宋家。宋老夫人颤抖着手，脸上苍白下来，老泪纵横时身形也有些站不稳。宋唐宁，我自认从未亏待过你，你父母走后，我更是处处偏宠着二房。你不喜宋淑兰，我便如你意送她走，可你居然能说出这种伤人的话，你……他刚想佯装着受了刺激闭眼晕过去，却不想对面宋唐宁突然抬头，那是怎样的眼神？无恨无怨，却犹如深水黑潭，阴沉沉的溢满了冷漠和讥讽。宋老夫人被唐宁这一眼给害得愣住，还不等他回过神来，就见宋唐宁缓缓开口：祖母，您是要逼死我吗？宋唐宁，噗！唐宁猛地张开嘴，呕出一口血来。宋老夫人闪避不及，直接被溅了一脸，面皮上的温热让她瞪圆了眼，来不及反应，身前的宋唐宁就突然松开了手，整个人如同凋零的落叶一般陡然朝着身后倒了下去。女郎！花无震惊，大喊出声，一把抱着宋唐宁，踉跄坐在地上，就哭喊出声：老夫人，您和大夫人是要逼死我家女郎吗？她好不容易才从雀山活着回来，大郎没害死女郎，你们还不肯罢休，竟是要活活打死女郎。小丫鬟嚎啕大哭，朝外嘶喊：来人啊，快来人啊，老夫人要打死女郎！你闭嘴！刚想碰瓷的宋老夫人怎么都没想到自己还没倒，宋唐宁就先一步吐血晕了过。
眼见着那婢女胡乱大喊，外头一堆人涌了过来，他脸色是真的开始消了血色，快步就想要上前去看唐宁的情况，却不想身后一道冷风突然袭了过来。下一瞬，宋老夫人侧腰一痛，直接被人一脚踹飞了出去。母亲！邹氏吓坏了，急奔过去。刚才还哭喊的花无也是猛地打了个哭嗝，眼泪差点给吓没了。萧燕伸手将唐宁捞了起来，看着他脸上如纸苍白，唇边血迹刺眼，他陡然力气勃然，杀了他们。宋唐宁吓了一跳，没想到萧燕会突然过来，眼见着宋老夫人他们惊恐间叫出声，他连忙伸手躲在披风之下，拽了拽萧燕后腰的细带。苍浪！萧燕力气一滞，垂头看向怀中，就见小女娘紧闭着眼长睫不断颤动，呼吸也有些急促。他低头凑近她脸边，就嗅到她嘴角挂着的那嫣红血迹里传出些古怪味道，脸上有一瞬间的沉默。萧燕眼底生恼，忍不住用力掐了下唐宁的腰肢。唐宁疼得险些叫出声来，忙用力环着萧燕的腰，脑袋蹭了蹭她手，无声示弱。萧燕低哼了声，握着她腰肢的手松开了些。宋老夫人后腰都差点被一脚踢断。萧燕刚才虽叫得及时，可沧浪也一剑划破了她的脸。她往日里就算与人争执或是有所摩擦，也大多都是口角争端，她何曾遇到过这般凶残之人？宋老夫人满是惊慌的跟同样吓得面无人色的邹氏抱成一团，明明浑身发抖，却还色厉内荏。萧督主，我是朝廷诰命，是宋国公府的老夫人，你若敢杀我，朝中的人是不会放过你，陛下也不会放过你。沧浪手中一挥，就一剑柄打在宋老夫人嘴上，她顿时疼得险些晕过去。吓唬我家督主，嫌命长了。宋老夫人脸色惨白，邹氏也是瑟瑟发抖。萧燕抱着怀里昏迷的小姑娘朝着二人走去，衣袍落在二人脚前，就吓得他们猛一哆嗦。哪只手伤的他？宋老夫人瞳孔剧颤。邹氏咬着嘴唇瑟缩出声：萧督主，我们不是有意要伤唐宁，是他说话太过不孝，还言语辱及尊长。本督问哪只手伤的他？邹氏脸一白。萧燕扭头看向花无，你说。花无本就是宋唐宁捡回去的丫鬟，跟他一起长大，只一心一意对自家女郎，他毫不犹豫就指着宋老夫人说道：是老夫人打的女郎用的右手。萧督主！宋老夫人慌了神，张嘴刚想求情辩解，哪想萧燕直接一脚踹在她肩头，将人踢翻了过去。没等宋老夫人手忙脚乱撑着地面想要爬起来，他就猛地抬脚踩在她右手手腕上。啊！宋老夫人眼前一黑，疼得凄厉惨叫，伴随着骨头都碎裂的声音。下一瞬，她那条胳膊如同肺部瘫软在地。本督有没有告诉过你们宋家的人，宋唐宁本督护着？宋老夫人眼泪横流，嘴里断断续续的全是惨叫。还是你们宋家将本督的话当成了耳旁风？萧燕捻动了下脚底，宋老夫人惨叫更甚，刚眼前一黑晕过去，就又疼醒了过来。她哭得鼻涕眼泪一团，不断趴在地上求饶，哪还有半点刚才尊贵？萧燕嫌恶，再有下次，本督摘了你们脑袋。她说话时抬眼看向邹氏，眼神如淬了冰，阴鸷而又戾气十足。邹氏吓得脸惨白，死死抱着自己躲在宋老夫人身后发抖，唇色比唐宁还要更白。萧燕是面色冷然地抱着唐宁，把他们扔出去。第33章动怒。宋老夫人和邹氏是被人直接扔出了唐府大门的。积云巷本就在繁华闹市取境之地，隔了2条巷子就是城南最大方市，这附近的人都知道都主府的主子喜静。此时突然瞧见萧府隔壁扔出来2个惨叫的妇人，那2人衣着华贵，却满是狼狈滚地，路过的马车和行人都是停了下来。那是萧都主府上的人。周围人纷纷围观，花无红着眼睛哭得好不凄惨。老夫人，我家女郎险些被大郎害死，好不容易捡回一条命，她不敢与大郎争执，已经躲得远远的，只求好好养伤。你们为什么非要上门来咄咄逼人？大郎和郎主遭人弹劾，那是他们自己行事不端，可你们非得将事情栽在女郎身上，她不愿出面替其辩解，就说她不孝，将她打得吐血晕厥，还故意伤她的脸。奴婢原以为只有大郎心狠，没想老夫人也想要了我家女郎的命。小丫鬟年岁尚小，哭得眼眶通红，每一字都如泣血。我家女郎也是你嫡亲的孙女，就因为二爷和二夫人死了，没了爷娘庇护，你们就要为这个外室女逼死女郎吗？你胡说，胡说！是宋唐宁不孝，你们这种恶毒之家，宋小娘子若是孝了，怕是得逼死自己。沧浪没等邹氏辩解话说完，就陡然打断，满是嘲讽的冷笑道：世人皆道我家督主心狠，可我瞧着倒不及你们国公府凉薄，虎毒尚且不食子，你们国公府倒是专朝这个小女娘下手。他说话朝着一旁道：宋小娘子吐血晕厥，立刻拿着督主的牌子去太医署请人过来。是。门前有人快步离开，沧浪朝着宋老夫人他们啐了一声：宋小娘子的命是我家督主捡回来的，督主有令，
往后这唐府宋家人敢踏进半步，往死里打！漆红大门砰的一声关上，唐府门前空地上只剩下狼狈至极的宋老夫人二人。昨夜下了小雨，门前有些积水，二人方才被扔出来时滚了泥浆，满头珠钗湿了华贵，长发混着泥水散落耷拉在脸上，身上衣裙更是脏得不成样子。周围人都是纷纷朝着二人看去，不少人指指点点。这是宋国公府的人？是他们，我认得那个年轻些的是宋侍郎的夫人，宋家那位大夫人，以前京中好些宴会上数他尾巴翘得最高，最喜欢炫耀他那个年少出世的儿子。那位宋家大郎好像还被人叫做玉台公子吧？我呸，什么玉台公子，没听说吗？那人为着各上不得台面的外侍女，险些害死了他的亲堂妹。这算什么？你们没听刚才那婢女说的吗？那宋小娘子伤重都躲了出来了，这宋家的人还恬不知耻地找上门来，想着用孝道来压那宋家小娘子，替他们宋国公府挽回名声，还将人打得吐血晕厥。这可是姬云相萧督主的宅子，他怎么敢？有什么不敢的？不就仗着自己是长辈，打了骂了宋小娘子也只能忍着，稍有反抗一个孝字就能压死了他，可真是不要脸。周围那些议论纷纷的声音如刀剑落在宋老夫人和邹氏身上，让得本就狼狈的二人脸色惨白。邹氏想要解释，没人愿意听他。宋老夫人又疼又怒，尾顿在地人已经半撅过去。宋家等在外面的下人先前被都主府的人拦着，只能眼睁睁瞧着周围议论喧嚣于尘，等谩骂声四起，都主府的人才放了他们。他们急匆匆地入了人群，扶着宋老夫人和邹氏起身，面对谩骂抱头鼠窜。哪怕钻上了马车朝前走了，还能听到身后那些无耻和不要脸的骂声。宋老夫人一条胳膊被生生踩断，刚上了马车就晕了过去。邹氏抱着人事不知的宋老夫人，满脸惨然地跌坐在马车上。完了，宋国公府的名声全完了。这头萧燕抱着唐宁回了他住处，将人轻扔在榻上后，就垂着眼帘坐在一旁。沧浪进来说了外头情形，将宋家那二人狼狈着重说了一遍，然后就朝着宋唐宁竖了个大拇指。宋小娘子好样的，不愧是我家都主任的妹子，连你家这丫头做戏都格外有天赋。你是没瞧见外头那些人的唾沫星子都快将宋国公府给淹了。花无被这夸赞臊得脸皮通红，唐宁则是瑟缩着望了一眼萧燕，见她俊美冷意的脸上神情淡淡，可那双清凌凌的眼却莫名透出一股子凶煞气。他猛地打了个哆嗦，努力缩着脑袋。沧浪笑眯眯地夸他，先前瞧着宋小娘子文文静静的，没想着还挺厉害，这次宋家被你这么一整，不死也得脱层皮。说完了没有？旁边人突然开口。沧浪这才发现自家督主好像不高兴，见他浑身上下都冒着煞气，连忙闭嘴。说完了。萧燕抬眼，沧浪一哆嗦，不等他开口就转身出门，自个儿圆润的滚了出去。还不看伤？萧燕抬眼看向秦娘子，秦娘子这会儿也是头皮发麻，撑着脸讪讪道：我原只是想着他们来找唐宁麻烦，想要给他立药丸子吓唬吓唬他们，可谁能宋家那老婆子居然这么心狠，明知道唐宁脸上有伤还照着上面打。萧燕手指微合，发出咔的一声。秦娘子请客安静。唐宁察觉气氛不对，小声开口：阿兄，是我求的秦子子，也是我故意激怒他们的。先看伤。萧燕一言打断，唐宁张了张嘴，有些害怕地不敢多言。秦娘子拿着帕子和药粉，快速替唐宁卸掉了脸上先前涂抹上的伪装。她受伤的那半边脸瞧着比先前严重了许多。宋老夫人那一巴掌是用了大力气的，指甲划破了面皮。此时唐宁伤口浮肿，嘴角眼角也跟着肿了起来。萧燕眸色更冷了几分，花无站在一旁掉眼泪。这老婆子也太狠了，她这是诚心想要毁了你的脸。秦娘子骂骂咧咧地说了几句脏话，仔细检查了一遍才松口气。好在伤的是皮肉，先前敷的药也挡了一部分，我重新替你上药，这段时间一定要忌口。先别上药。阿兄。唐宁扭头看向萧燕，就听得他淡漠：你既费尽心思挨了这一巴掌，总得让人瞧见才行。沧浪已经让人去请了太医，惊动了太医署，今日之事就再也瞒不住人。第34章，我也想保护阿兄。唐宁神情怔了一下，随即便温软了下来。他能感受到眼前的男人动了怒，那张脸上冷的能掉下冰渣子来，可是明明恼怒至极，他却还记得替他周全，让他一番功夫不至于白费。唐宁刚刚升起的那点害怕突然就没了，只乖巧朝着秦娘子出声：秦子子，先听阿兄的，你把药留下，我待会儿见过了太医之后再让花无上药。他柔声说道：你方才不是说你还有事要忙吗？啊！秦娘子先是茫然了一瞬，见唐宁朝他使了个眼色，连忙回过神来。哦对，我今日还约了旁的人看诊，这药我就先给你留着，你待会儿记得让这丫头给你敷上，用量用法都与先前说过的一样，我就先走了。
他语速极快的说完，一把将桌上瓶罐灌揽进怀里。那什么，督主，我先走了。秦娘子一挥手，莫等萧燕开口，就抱着怀里的东西哧溜跑了出去。唐宁，我明日再来找你。花无，你也出去。女郎，没事，出去吧。花无有些不安的看了萧燕一眼，他挺怕这位督主，可是女郎让他出去，他只能磨磨蹭蹭的离开。他出了房门，并没远离，悄悄站在门外不远，竖着耳朵，生怕自家女郎吃亏。屋中没了外人，一时安静至极。萧燕不知道唐宁想做什么，只那般静静看着他。唐宁从榻上起身，一步步挪到萧燕身旁，双手交放在身前，轻轻拉扯着，垂着脑袋低声道：“阿兄别生气。”萧燕双腿修长，手置于膝上，没吭声。唐宁鼓足了勇气，细声软语：“我不是有意要吓阿兄的，我也不知阿兄会来。而且当时我若不先一步晕厥，我那祖母就会倒在我府上。他们占尽了天时地利，又是我祖母伯母，我若是不用些手段，只会被他们压得动弹不得。他太清楚宋老夫人的为人，上一世他一晕，姨母就满身恶名，他一吐血，哪怕明明受委屈的是他，最后落得千夫所指也是他。一句尊长，一句孝道，就能轻易洗清宋家先前所做的所有事情，将恶名全推到他和姨母身上。唐宁只能以彼之道还施彼身，用宋老夫人的手段来对付他们。他蹲在萧燕身前，小心翼翼地替她擦了擦衣袖上沾着的血迹。我知道我这手段不算光彩，也有些下作，可是我没别的办法，我不想回宋家，也不想被他们拿着尊长身份要挟。脸被人抬起，萧燕眸色清寒：“宋唐宁，你可知道本都是如何爬上如今这位置的？”唐宁抬头仰视着近在咫尺的男人。本都入宫第一日，就用手段弄死了意图拿我顶罪的库斯太监，入内世间2年，死在本都手里的人不计其数。本都踩着无数人尸骨才入得圣前的眼，走到了今日。宫里无数人想要往上爬，为了权势地位，不择手段的比比皆是，想要保命，想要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再下作的手段本都都做过。你今日所为算得了什么？阿兄，唐宁瑟缩。萧燕松开手，垂眸时下颌绷紧。本都不是怪你不该用这些手段，只是宋家不值得你伤害自己。若是宋家那老婆子手再狠些，若她那一巴掌真毁了唐宁的脸，想起他先前听闻宋家人来，赶过来时刚踏入厅门，就看到女孩满脸是血瘫软在地上的模样，那一瞬间的惊悸让他到现在稍一回想都忍不住戾气盈眼。想要对付宋家，办法多的是，何必自损？我知道，可我等不及。萧燕拧眉，就见女孩那裹着白布的手隔着衣袖放在她手背上，乌溜溜的杏眼里满是沉静。我知道想要对付他们，阿兄有许许多多的办法，也能更周全更加妥善，将我毫发无伤的摘出去。可是我不想等下去了，我不想与宋家一直纠扯，我不想再回那个地方，我不想他们一次一次的找上门来，将满京城的目光都落在纪云巷，更不想他们借我之名来诋毁你。这段时间府里的下人甚少提及外间的事情，偶尔说起也只说宋家如何如何，宋锦修如何被人谩骂。可是唐宁毕竟活了一世，也非耳聋眼瞎，他又怎么可能不知道钱家的事情出了之后，萧燕也同样受了波及，被人口诛笔伐。他本就恶名昭彰，为人唾弃，如今更落得个仗着权势强抢宋氏女娘的恶名。他插手宋家后宅家事，那些与他不睦的朝臣世家怎会放过这么好攻讦的机会？我知道阿兄会护着我，可我总不能一辈子躲在阿兄的羽翼之下。宋家不值得我如此，可是阿兄值得。小女娘仰着头轻声道：“我也想要保护阿兄的。”她不想让人诋毁这么好的阿兄。萧燕迎着他漆黑的眼，看着他红唇起合，说出有些天真的让人发笑的话来。他本该笑他不自量力，笑他何须个小女娘来保护，可是这双澄澈干净的眼里却看不出半丝虚妄，满满都是认真和诚挚。他放在膝上的手僵硬着，又缓缓放松，嘴角轻抿着时，心中一点点塌陷下来。当年那场杀戮席卷而来时，漫天火光中，阿娘推着他让他快跑，薛姨护着他逃出来后，藏着他说让他活下去。他身边的人一个一个的死得干净，只留下他自己拼命隐忍着求活，一日日到了今天。已有多少年无人说想要护他？沉默良久，萧燕才伸手附在他额前。谁教的甜言蜜语？比小时候还会哄人？唐宁被揉乱了额发，听他语气松缓下来，歪着头轻蹭了蹭他掌心，嘴角露出2个梨窝。阿兄珠玉在前，我当然也要自学成才，比不过阿兄谋略城府，辩嘴甜一些，哄阿兄开心。萧燕声音低缓，似是在笑，没大没小。唐宁撅撅嘴，就听他又是一笑，那手重新附上他额前，唤声阿兄，与你没大没小。阿兄！唐宁笑眼弯弯，梨窝醉人。萧燕喉间一出声笑，似日生暖阳，寒雪初融，山间冷玉染上霞光，低沉却轻缓温暖。乖。第35章狗咬狗。
太医署的人被人匆匆忙忙扯来唐府时，手里的药箱子都险些摔飞了出去。萧督主的人去了太医署时，就一副急切仿佛死了人的模样，闹得整个太医署的人都知道，宋国公府先前闹得天翻地覆的那个险些摔死的小女娘，被国公府的人找上门去给打得吐了血。那个差点被扯烂了衣衫的太医气恼于心，原只以为萧督主的人夸大其词，可真当到了地方，瞧见躺在床上的小女娘时，哪怕见多识广的太医也是一惊，连忙放下药箱就匆匆上前。这是谁下的手也忒狠了些，这是想要毁了小娘子的脸。是老夫人。花无哭哭啼啼，求太医，我家女郎什么都没有了，求您一定要保住我家女郎的脸。太医闻言倒吸口冷气，唐宁脸上的伤瞧着是实在厉害，这小半个时辰功夫，宋老夫人那一巴掌落下的痕迹发挥到了极致，她半张脸肿得不成样子，原本就受伤的地方因为肿起来有些撑裂，加之萧燕让人特意做了些手脚，嫣红血迹流了一脸，太医瞧着都有些心颤。他回头看着萧燕，督主，宋小娘子伤的实在是厉害，他也不敢保证不落疤呀。萧燕目光冷凝，尽力医治，需要什么药物尽管开口。太医连忙点头应是。宋唐宁脸上的伤势清理之后，只能用些外伤用的药再好生调养，而太医替他把脉后，就察觉他气血亏虚，又因受寒体内弱症，加之花无在旁哭着说他先前被人打得吐血晕厥，太医丝毫没察觉出异常，只越发觉得宋家人心狠。等留下方子伤药，顶着萧督主满是寒霜的脸离开唐府回了太医署后，他还心有戚戚。周围人上前好奇询问，太医就忍不住摇摇头。那宋国公府的人实在是心狠，那宋小娘子才多大年纪，一张脸就被宋家那老夫人给打得伤痕累累，几乎毁了。而且她气血两亏，寒疾体弱，我去时她那婢女都险些哭晕了过去。真是宋老夫人动的手，不是她能是谁？听闻她和宋侍郎的夫人今日去了积云巷，为着昨日宋家父子被人弹劾的事情，想要逼着宋小娘子回府成亲那外侍女的事情。宋小娘子惧怕那宋家大郎不肯回去，她便直接动了手。周围几位太医闻言都是哗然，不能吧？那宋小娘子可是他的亲孙女。对啊，那可是嫡亲的血脉，他怎能这么心狠？亲孙女又怎样？哪能比得过程四嫡出的亲孙子？那宋家大郎为着宋小娘子的事被陛下训斥，宋家二房夫妻也死了多少年了，再多的情谊哪能比得过活着的人？若不然他们也不会拿着外侍女充人庶女，堂而皇之纵其欺辱嫡出女娘了。一群人说起宋家干的这事，就都是鄙夷。就算宋淑兰是宋家二房血脉，可外侍女放在哪里都是上不得台面的，谁家遇着了不是藏着掖着，偏宋家跟魔障了似的，居然能干得出来这种事情，简直丢尽了清流世家的脸面。有人压低了声音说道，这次萧督主是动了大怒，先前他认了那宋小娘子当义妹，宋家还跑去积云巷欺人，萧督主不止打断那宋老夫人一条胳膊，还留了话不准太医署的人去宋家看诊。旁边一人吃了声，何止是太医署，我听说京里头其他医馆也都给了话，谁敢上宋家的门，黑甲卫名儿个就上谁家的门。那萧督主是谁？那可是杀人不眨眼的煞神，宋家明摆着得罪了他，谁敢去摸老虎尾巴，找死呢？外间有人匆匆进来，手里拿着张帖子。咦，诸位大人都在呢。外头宋国公府递了帖子，说他家老太太有恙，想请为太医过府看诊。人群里瞬觉乌云罩顶，连忙七嘴八舌的开口，我没时间，我要进宫替新嫔看诊，我家钟老娘病了，要回去市集。别看我还要去给骆老王爷请平安脉，早就约好的。我家儿子摔断了腿，耽搁不得。一群人乱七八糟的借口出来，只片刻功夫，原本还熙熙攘攘的太医署鸟兽群散，只留下一位稍年轻的太医。眼瞅着传信的人拿着宋家帖子上前想要递给他，他脸皮一紧，随即捂着嘴撕心裂肺的咳了起来。我好像染了风寒，头晕目眩，实在无法出诊。门市大人，您面色红润有光泽，病得太假了。宋家下人站在外面等了许久，先前拿着帖子进去的人才走了出来，只是身后却没太医跟着。那人神色抱歉地说道，你们来的实在太不凑巧，今儿个太医署里无人当值，诸位大人都有事不在衙中，一位太医都没有。宋家下人满脸惊愕，太医署的人摇摇头，今日宫中请医的人多，太医署里原是有一位当值的，可是突发急症人刚晕过去了，实在是没办法出诊，不如你们去寻寻京中别的大夫，若非急症，那些大夫也能看的。帖子被原封不动地退了回来，宋家下人无奈只好离开。等转身想要去城中药堂请人，却乃想到跑遍了整个京城，却没找到一个可以出诊的大夫。宋红衣把掀翻了桌上的东西，这偌大的京城，你跟我说请不到大夫，那太医署没人，满京城的药堂也没人吗？那些大夫都死绝了。那下人被砸的连忙跪下求饶，国公府的管家在旁低声说道，
狼主息怒，这事实怪不得他们，他们的确跑遍了整个京城，不管是药铺、药堂都问过了，可那些人不是大夫已经出诊了，就是今日有事做堂的大夫没来。我好不容易寻着了一个往日相熟的，塞了些银子，才从他口中探问出来，原来是有人提前打了招呼，不准他们来给宋家看诊。宋谭嘴唇抖了抖，是萧燕。陈管家点点头，都主府的人放了话，说老夫人的胳膊是萧督主打的，今日谁敢进宋家替他看诊，明日黑甲卫就登谁家的门。这满京城谁不知道萧燕手中的黑甲卫就是一群疯犬，别说是那些平头老百姓不敢招惹，就是出身极好有品阶在身的那些太医，也没人敢逆了萧燕的意，要不然怎么会那么大的太医署居然没有个当值的人？明明有人瞧见那些太医未曾出来，可是以宋国公府的地位，却请不回一位太医来。萧燕那阉狗简直欺人太甚，他这是想要逼死祖母。宋锦修气红了眼睛，怒气勃然间转身就欲朝外走，却被宋谭一把拉住。锦修，你干什么？我去太医署找人，我就不信这世间没有天理王法了。宋锦修年轻的脸上全是怒色，祖母是朝廷诰命，是国公府老太君，太医署弱不肯出人医治，我就进宫去告御状，我就不相信他姓萧一个阉人当真能够只手遮天，这满京城的人都怕了他一个心狠歹毒的太监。宋谭死死抓住宋锦修的胳膊，你别糊涂，那太医署的人若是想来早就来了，你这般强行逼迫也没用，而且太医署医者牵扯颇多，身后大多有宫妃朝臣依仗，你若是一状将人给告了，萧燕如何先不说，那太医署的人就能被你得罪个干净。那些人自家背景先不说，光是与朝中牵扯就够宋家喝上一壶，得罪太医署是最不明智的事情。那就这么看着那姓萧的欺我宋家，让祖母活活疼死。宋锦修怒道，三叔怕那姓萧的，我不怕，大不了我去敲灯闻鼓。啪！宋谭被宋锦修喝问的脸色难看，用力拽着将人甩了回来。见宋锦修撞在桌边疼得低叫了声，他满是怒气的骂道，你厉害，你聪明，这宋家就你最知事。你以为我愿意看着你祖母受过？你以为我肯跟姓萧的服软？可你不想想今天的事情是因什么而起？你祖母先去了纪云巷跟唐宁动了手，多少人看着他将唐宁打伤吐血，被萧燕扔了出来。你信不信这会儿外头的人骂的都是我们宋家刻薄歹毒，骂的都是你祖母不辞宋家不要脸面，逼迫一个父母双亡没了依仗的孤女。你这会儿喝问我倒是厉害，你怎么不想想，要不是你再去山上惹出的麻烦，你祖母何至于如此？宋锦修怒气猛地一滞，脸也苍白。宋谭也是恼怒得很。先前宋淑兰回来的时候，大哥要将人塞进二房，他就已经觉得不好，可他说不过宋老夫人和宋红，也为着那将要袭爵的国公位，只能随了他们，还迫着宋淑兰手里头的东西将人充作了庶女。这事本来都已经消停了，唐宁也答应了下来，将人留在府里，他们只要好好将人养着，回头找个人嫁出去了就行了。可他们偏偏要将人捧得跟心肝似的，屡次纵他跟唐宁争执，宋锦修还没脑子的为他扔了唐宁，险些害死了他。如今倒是有脸来质问他怕事。宋谭气怒之下有些口不择言，你现在知道要替你祖母出头，怎不想想那一日在雀山时，但凡你能长个脑子，不说将唐宁带回京城，哪怕留个仆人将他送回凌云寺，今日宋家也不会如此受困。你惹来的麻烦，倒好意思这般喝问我。宋锦修脸上血色消退，张嘴低声道，我不是有意的。是不是有意，你去跟唐宁解释，看他愿不愿意信你。宋锦修神色惨白。宋红也是气恼宋锦修糊涂，可是事情已经出了，就算再气也没有任何用处。他朝着宋谭就道，行了，眼下是翻旧账的时候吗？外头已经够乱了，母亲也还躺在床上昏迷不醒，你就算再追究先前事情又能有什么用？见宋谭拧着眉毛，宋红竭力压着怒气说道，三弟，我知道你对锦修不满，可就算再不满也得先顾着眼前，母亲绝不能出事，他若有个好歹，你我都得丁忧，这宋国公府的前程也就全完了。宋谭脸色微变，可是大夫总会有的。宋红沉声道，你拿着我的帖子去一趟陆家，他们府中养着替后宅看诊的府医，你去将人请回来，暂且应付着，保住母亲不出事。可陆家愿意掺和吗？他们不愿意也得愿意，雀山的事情陆直年也有份，唐宁能对宋家心狠，他们以为陆直年就能逃得过去。况且今日动手的是萧燕，他殴打朝廷诰命，伤及国公府女眷，陆重远听了只会高兴。萧燕与世家那边结怨已久，陆家巴不得能抓住他把柄，甭管是什么缘由，萧燕殴打朝廷命妇那就是错，陆家怎会放过这么好的机会？宋谭也是反应过来，连忙说道，还是大哥聪明，我这就去陆家。宋红才扭头对着宋锦修说道，你留在这里照顾你祖母，切莫出去闹事。那父亲，我还有事要办。宋唐宁这次是真的跟府里撕破了脸，邹氏回来虽然哭哭啼啼，却也将事情说了个半大。
他和宋老夫人打伤了宋唐宁，被萧燕从积云巷扔了出来。不用想也知道，外界怕是已经谣言漫天。萧燕不好招惹，唐宁也不如以前乖顺，他得去处理干净一些事情，免得阴沟里翻船。眼见着宋红匆匆走了，宋谭也拿着帖子去了陆家。宋锦修隔着屏扇瞧着里头昏迷着的宋老夫人，紧咬着嘴唇，不明白事情怎么就变成了这个样子。明明之前一切都还好好的，明明不久前唐宁还拉着他撒娇唤他阿兄，可是为什么却伤回来后，他就像是变了个人？他不是故意要将他遗弃在那林中，他只是没想到陆直年和谢莹也没留人保护唐宁，他只是一时大意。可是唐宁为什么一定要紧抓着不放？为什么非得闹成这个样子？唐宁，宋锦修低声喃喃时，心中也是染了怨意。明明是至亲兄妹，他为什么这般绝情？宋淑兰站在屋外廊柱后面，瞧着里头神色苍白的宋锦修，嘴唇跟着发白。他原以为宋老夫人亲自出马，能将宋唐宁带回来，再不济也能让他落得个不孝的名声，挽回一些局面。可是没想到，连那般精明的宋老夫人都栽在了宋唐宁手里。他用力咬着贝齿，无声怒骂了句老废物，那双眼里也是盈满了怨恨。为什么宋唐宁这么好命，生来富贵，享尽荣华，明明没了宋锦修他们，还能冒出来个义兄庇护？为什么他总能这么轻易就得旁人求都求不来的依仗，坏了他好不容易才营造出来的大好局面？宋淑兰指甲都抠进了梁柱里，既是怨恨唐宁怎么能攀上了萧燕，又是恼恨自己为何身世凄凉。若是宋家真的败了，他该怎么办？他心中有些惶惶，目光落在屋中的宋锦修身上，原本惶恐不安的眼很快就镇定了下来。无论如何，宋锦修必须站在他这边。宋淑兰整了整衣裙，将发间弄得凌乱了一些，然后拿着帕子用力揉红了眼睛，露出平日里宋锦修最是疼惜的模样，低低气气的进了房门。阿兄，淑兰，阿兄，我该怎么办？唐宁这般心狠，我好害怕。他哭得泪水连连，宋锦修疼惜扶着他，别怕。第36章，宋老夫人废了。宋淑兰蹲在宋锦修身前，眼泪大滴大滴的落，那苍白如纸的脸上满是惊惶。可是祖母都成这样了，唐宁不会放过我的。他牵着宋锦修衣袖，指尖都在发抖。还有阿兄，他这么诋毁阿兄，连祖母求情都被他打了出来，现在外面怕是都在议论阿兄害他性命，他会毁了阿兄的。宋锦修袖中的手猛地蜷紧，下颚绷紧时嘴唇都泛着白。阿兄，我们该怎么办？宋淑兰低头伏在宋锦修手上，满是害怕的哭着。宋锦修想要安慰他，想要让他别怕，可是想起如今外间那些关于宋家的流言蜚语，想起他自己的处境，却只觉得说什么话都是苍白。品以后，宋老妇人昏迷不醒，屋中全是宋淑兰低低哭泣的声音。宋锦修嘴唇越抿越紧，正当开口之时，就突闻身前人低气着说道：“阿兄，如果唐宁没有回来的话，该有多好！他若是没被人救下，真留在了却山该有多好！”淑兰，宋锦修震惊看他：“你在胡说什么？”宋淑兰哭得满眼通红：“我没有胡说，他为什么要回来？为什么？”宋淑兰，宋锦修厉喝。宋淑兰眼泪啪嗒啪嗒的掉，望着满眼震怒的宋锦修，哭声道：“我知道我这么想太过恶毒，我也知道我不该有这种心思。可是阿兄，宋唐宁他想要毁了你啊！自从那日成王府回来之后，我就夜夜梦魇，我总梦到他毁了宋家门庭，我梦到伯父丢了官爵，阿兄被人唾弃，整个宋家被人鄙夷嘲笑，在京城无立足之地。我害怕的惊醒，每一次都庆幸只是一场噩梦。可是今天祖母却被人血淋淋的抬了回来。”他哭得抽噎不止。“阿兄，我怕那些梦变成真的，我怕你真的毁在唐宁手上，他不会饶了我们的，他会毁了宋家的。”宋锦修被这番话说得心中惊悸，仿佛有脱缰的野兽撞进心间，震得他心口惶惶。他脸色跟着苍白，紧紧握着手时拳于袖中发抖，却还是强自镇定地说道：“不会的，唐宁不会这么对我们，她是宋家女娘，我是她的亲兄长，她不是这么狠毒的人。”“阿兄，你不必说了，唐宁不会这么对我。”宋锦修怒声道。唐宁心软至极，他只是一时生气，又被姓萧的阉人撺掇，等过几日他就会明白谁才是他的亲人。唐宁不会害他的。宋锦修也不知道是在劝服自己，还是在告诫宋淑兰，对着眼前女娘时语气极重：“宋淑兰，唐宁是你的妹妹，你绝对不能有不该有的心思。”见宋淑兰吓得打了个哆嗦，垂头时苍白脸上有泪珠滚落。他语气稍稍缓和了些：“我知道你是因为害怕才会生了这念头，可是阿兄绝不能看着你走错了路。宋家还有父亲，还有阿兄，我们都会护着你的。唐宁只是一时糊涂，他会回来的。你莫要起了恶念，毁了你自己。”宋淑兰感觉着宋锦修伸手落在他发间，听着他温声劝诫，他哽咽着唤了声“阿兄”，垂着的眼里却是一片冷然。“回来？”他无声嗤笑。
宋锦修到现在都还没看明白，宋唐宁是狠了心不会再与宋家修好。不过宋淑兰也从来都没寄希望一次就能说动宋锦修跟唐宁反目，他太清楚眼前这个兄长了，自持君子，言修己身，恨不得将规矩刻进了骨子里，可实则却是自私至极。他刚才那一瞬间苍白的脸，还有落在膝上那只手绷紧时轻颤的弧度，都说明他根本不是如他所说那般毫不在意宋唐宁所为，他不过是在自欺欺人，不愿承认心中恶劣。他只要种下种子，耐心等着，唐宁一日不回来，他们早晚会反目，宋锦修也早晚会明白，只有毁了宋唐宁，才能保住他自己和宋家。宋家到底还是请来了大夫，宋谭带着陆家的人匆匆赶回来，那府医仔细查看了一番，就摇摇头，老夫人这手骨碎得厉害，而且动手的人用了巧劲，震碎他万斤。什么意思啊？老夫人这手废了。宋谭脸色难看得厉害，宋锦修也是满面苍然，怎么会废了？明明只是断了，续接不就行了？哪有宋郎君说的这么简单？那陆家的府医沉着道，老夫人本就年岁大了，筋骨不比年轻人好愈合，而且下手的人是存心想要废了他，几乎碾碎了他整个腕骨。若是刚出事时，你们就能寻到擅长外伤的大夫及时医治，或许还能保住那么几分，让老夫人这手不至于全废，至少外面能如寻常。可是如今耽搁了太久，那碎骨插入断筋之处，伤了主脉，想要止血就得取了碎骨，碎骨一取，腕上经脉尽毁，这手就是大罗神仙来了也就不回来。宋锦修有些难以置信地晃了晃身子。宋谭深吸口气，朝着那大夫问道，那我母亲还有其他问题，她为何一直昏迷不醒？老夫人受伤剧痛难忍，人有些惊厥高热，加之血流不止，这才会昏睡不醒。她年岁已经大了，这般受罪若是熬不过去，恐怕……李大夫，我知您是陆家府医，医术不比太医署的人低，求您无论如何都一定要保住我母亲安愈。宋谭脸色都变了，语气也将自己放得极低。只要您能保住我母亲，宋家上下必定记您恩情。那李大夫说道，宋大人放心，我定会尽力。我先开个方子，宋大人拿去让人取药，我这边施针稳住老夫人症状，先取了碎骨止血。宋谭连忙取了笔墨过来让他开方，等拿到方子后就快步出去走到院前。陈管家立刻拿着这方子去城中最好的药堂取药。他说话间顿了顿，压低了声音，朝着身前的站着的人道，找个眼生的人过去，别用府里的人，也别叫人知道是宋家取药。还有叫去的人到了之后，先将这方子以别的借口交给药堂的大夫过目，若无问题再取药回来，记得做得隐蔽一些。三爷，陈管家愣了下。宋谭声音极低，陆家未必不会趁乱搅浑水。宋老夫人的生死攸关宋家子嗣的前程，若他一死，宋家这边所有人都得丁忧，他们自然不希望老夫人出事。可是陆家不一样，宋老夫人活着对他们也没什么好处，顶多就是赚取宋家一点人情。可是宋老夫人如果真的因为萧燕动手伤她而亡，那萧燕就摊上了大事，陆家未必不会为了对付萧燕，就在汤药上面动手脚。陈管家脸色瞬间变了，连忙用力抓着手里的方子，三爷放心，我知道了。管家匆匆走了，跟出来的宋锦修就忍不住说道，三叔，陆家不会的，我与少只是至交。少只是陆直年的字。宋谭闻言就没好气，那你被外人诋毁，宋家受难时，陆直年可有来探望过你一回？见自家侄儿那哑口无言的样子，他只觉得糟心至极。你与唐宁是亲兄妹，他都能看着你名声尽毁，由着人废了你祖母的手，你以为陆直年一个外人又会对你怎样？他是陆家儿郎，是从小学着以家族利益为先长大的世家子。宋锦修，你别天真了。宋谭还挂心着屋中的宋老夫人，怕陆家那府医动什么手脚。他一把推开了身前站着的宋锦修，说道，你要是没事就想想明日早朝之上该怎么应付曹公他们谈和，别杵在这里碍眼。宋谭匆匆进了房中，独留下宋锦修站在门外紧拧着眉。曹公昨日已经弹劾过他和父亲，就连陛下都已经让他们在宫中受罚站到夜里，可三叔刚才说明日还有弹劾。宋锦修扭头看向身旁站着的长随，尹泉，外头是不是出了什么事？郎君，我问你，外面是不是有什么事？尹泉迟疑了瞬，见宋锦修脸色沉厉下来，才低声说道，今日姬云相的事情被人瞧见了，小娘子那边请了太医过去，老夫人去见小娘子却出手打晕了她的事情已经传了开来，现在外面的人都在说郎君为宠溺外室女谋害小娘子不成，宋家又以孝道相逼，郎主和老夫人看着二房无人做主便欺压小娘子，还说老夫人强逼小娘子回府不成，便想毁了她容貌，打得小娘子吐血晕厥。尹泉瞧着宋锦修的脸色，声音越来越低，我先前出去了一趟，就发现咱们府前多了不少人探望，还听到附近街头都在议论，说咱们宋家刻薄歹毒，说郎君和老夫人无情无义，还说什么？说您当日在雀山之上是故意扔了小娘子，就是想要害死了她，
捧着外室女强占二房家业，为宋家谋利。宋锦修眼前一黑，身子晃了晃。郎君！尹泉吓得连忙扶着他，您别动怒，这些都是外面的人胡说八道，是他们胡乱编排的，您怎会害小娘子？宋锦修听着他劝解的话，却依旧脸色煞白，喉间更是隐隐沁着血腥。他知道这些是胡说八道，他也从未想要害死唐宁，更没想要谋夺什么二房家业。可是外面的人不知道，那些谣言如杀人利刃，一刀一刀毁了他多年积攒的好名声。而且再假的话传来传去，时间久了也会变成真的，哪怕将来能够澄清，他和宋家的名声也已经全都毁了。宋锦修脑海里猛地就浮现出之前宋淑兰哭着说过的话来：阿兄，唐宁连祖母都打，他不会放过我们的，他会毁了你，会毁了宋家。他为什么还要回来？他为什么没有留在雀山？如果唐宁留在了雀山，如果他没遇到萧燕……这念头刚一升起时，宋锦修就猛地顿住，难以置信地瞪大了眼，他整个人都仿佛沉入冰窖，浑身僵直着发冷。他怎么会？他怎么能？宋锦修仿佛被自己的恶劣吓到，转身就疾步朝外走。郎君，郎君你怎么了？身后尹泉追了上来，宋锦修却越走越快，越走越快，甚至到了后来已经跑了起来。风声灌注耳边时，宋锦修拼命想要甩掉脑子里可怕的念头，可是那一句唐宁要是留在了却山该有多好，却如同凡树生根，狠狠扎入了他心底深处，砍去了枝丫后又快速生长出来。唐宁若是没回来，他不会名声尽毁，他若是死在了雀山，祖母不会断了手，宋家也不会落到这般处境。宋锦修唇色惨白，哆嗦着想要甩掉心里源源不断生出的东西，可是那些阴霾之物却是越积越多。他踉跄着撞在院外的门阶上时，一屁股就坐在了地上，望着沾染泥渍不再洁白的袍裾，神色惨然，一点点蜷着自己簌簌发抖。站在游廊外隔着一方石柱，瞧着这边满是狼狈摇摇欲坠的宋锦修，宋淑兰突然就笑了起来。看来他不用等了呢。唐宁丝毫不知宋老夫人他们回去后的事情，他正满心无奈地拽着气红了眼睛说要砸了宋家的陈王妃。我杀了他们！花无、蒋嬷嬷，快拦着姨母！花无小跑着到了门前，蒋嬷嬷也在旁帮忙，好不容易才将陈王妃挡了回来。你们别拦我，我今天非得砸了他们宋家！陈王妃气得浑身发抖，天知道蒋嬷嬷派人去跟他说宋老夫人他们来了积云巷时他有多慌。他匆忙带人赶过来，还没进积云巷，就听宋唐宁被宋家那老钱婆给打得吐了血。那一瞬间他眼前一黑，差点没直接晕过去。他们算是什么东西，居然敢这么欺负你？他们宋家真当阿子莫了？我们荣家的孩子就无人可依了是吗？宋家那个老钱婆，我倒是要看看她是哪只手打了你，吃了雄心豹子胆了，竟敢毁你的脸。女娘家的容貌有多重要？那老钱婆是想毁了唐宁。陈王妃只恨不得能撕了宋老夫人。唐宁偷窥了眼不远处坐着的萧燕，连忙说道：他打我的手已经没了。啊！陈王妃怒气一愣，蒋嬷嬷忙伸手拽着自家王妃，将人拖回了榻边，又摁着人坐在榻上后才道：我的好王妃，萧督主早就教训了宋家的人了，可没叫他们得了好去。您来时他们才刚走，您可别冲动惹了祸事，消停些陪陪女郎。陈王妃顿时不满，教训了？怎么教训的？该不会只是斥责几句？蒋嬷嬷自然知道主子心思，压低声音道：教训得很惨，宋老夫人断了手疼，晕了被人抬走，那位大夫人吓得面无人色，差点疯了。陈王妃蓦地瞪圆了眼，下一瞬扭头望着萧燕时夸赞道：干得好！王妃过誉了，顾忌着唐宁还没离开宋家，收着了血。或是因为当年那位夫人的原因，也或是因为唐宁，萧燕对陈王妃倒不算冷漠。陈王妃不仅丝毫没觉得萧燕这话太过狠毒狂妄，反而颇为赞同，便宜这群不要脸的蹭了唐宁庇护。无碍，等过些时日再来清算。陈王妃用力点头，萧督主说的对，早晚跟他们算总账，不过下次记得带上我。萧燕扬唇，好。陈王妃这才展露笑颜。蒋嬷嬷，王妃您是怎么回事？您大家闺秀温柔贤静端庄淑雅的气质呢？第37章，督主亲手剥栗子。宋唐宁被陈王妃和萧燕的话逗笑，露着梨窝，笑盈盈地道：要是外祖父瞧见姨母这样子，非得吹胡子瞪眼。蒋嬷嬷忍不住在旁添了一嘴，就是大娘子瞧见了，也得揍王妃。陈王妃努努嘴，阿紫和父亲又不在，不然宋家哪来的狗胆？蒋嬷嬷闻言顿了下，随即脸色有些黯然。是啊，太傅和大娘子都不在了，若是荣家还有旁人，但凡有位郎君在，宋家的人又哪敢这么欺负女郎？天气渐热，屋中的炭盆已经撤了。唐宁身上穿着加棉的小褂，见气氛突然沉闷了下来，陈王妃也有些郁郁不高兴，她伸手避开伤处，环着陈王妃的胳膊。阿娘不在，还有姨母呢，
有姨母护着，唐宁不怕。小女娘声音软软甜甜，让得本还沉浸在至亲离开的沉郁中的陈王妃猛如同饮了蜜糖。她打起精神，脸上抹了先前玩笑，正色开口：“我自然是会护着你的。这次萧督主虽然替你教训了宋家的人，可这事儿不能就这么完了。只可惜你姨父那边还没消息，要不然也好撕破了脸。”姨父还没查到吗？没有，派去安州的人还没回来，想着要查，怕是还得费些功夫。萧燕坐在一旁瞧着说话的一生俩。王妃说成王去安州可是为着宋家那外侍女的事情。陈王妃点点头道：“对，我怀疑她身份有问题。她如今对宋家是全无好感，特别是今日宋家那老钱婆动手之后，那仅剩的一点点顾忌也全都没了。甭管宋家是不是在宋淑兰的身世上做了手脚，她都绝不会让唐宁再回那个虎狼窝去。至于宋家和那外侍女的脸面，她也没必要替他们遮掩。宋家丢人，她只会觉得高兴。”萧燕眉心微皱，若是疑心她身份有问题，的确该去安州好好查查。不过这来去少说半月，若是等不及那边消息，倒可以先去京中府衙调取她入京所用录影文牒。那外侍女非京城人士，长居京中，又是以宋家二房庶女的身份，府衙那边应当有记录才是。陈王妃愣了下：“对啊，我怎么把这个给忘了？京城不比其他地方，城中时有巡查，若只是行商或是偶尔暂居几日也就罢了，可若是想要久居城中繁华之地，那必定是要先落户，否则被人查出是要吃官司的。如宋家这般自诩清贵规矩的人家，又怎会在这上面落人画饼？我这就去趟京兆府，我倒是要看看那宋淑兰到底是个什么东西。”陈王妃风风火火地起身就走，蒋嬷嬷拦都没来得及拦住。见蒋嬷嬷神色焦急，生怕陈王妃性子冲动去了府衙惹出麻烦，唐宁说道：“蒋嬷嬷，你跟着姨母去吧，别让人冲撞了她。”“可是女郎，我这还有花无呢，督主也在。”蒋嬷嬷闻言想了想也对，连忙就道：“那奴婢先去一趟。”一主一仆前后脚离开，原本热闹的屋中瞬时就安静了下来。花无送了刚煮好的茶水进来，就退到一旁，桌前摆着厨房那头送来炒得喷香的栗子，只是唐宁包成团的手指实在不好进嘴。他缠着扫过桌前，才好奇看向萧燕问道：“阿兄，你为什么只走姨母，让他去京兆府？”萧燕说道：“前几日成王去过了。”唐宁闻言怔了片刻，才反应过来他话中的意思。京兆府那边虽不能查清宋淑兰是否宋红之女，却能查到她到底是不是安州人士。宋谭他们若真想隐瞒宋淑兰身世，定会防着有人去安州那边。成王也是想到了这一点，所以去了京兆府，还私下拿走了宋淑兰的籍书。萧燕说话间，伸手拿过一颗栗子，放在指尖一捏，那栗子壳就从中裂了开来。今天你祖母被抬回去后，宋红也匆匆去了一趟京兆府，想是察觉你对宋家起了离心，想要防着你借我之手去查宋淑兰。可谁知去后才知道，成王先他一步拿走了籍书。宋红当时被吓得脸都白了，差点没晕过去。唐宁闻言沉默了很久，所以宋淑兰真的不是安州来的？萧燕嗯了声，她原籍是在南地阳化，京兆府录入的也是阳化素云镇许氏女。许宋唐宁垂着眼睫，先前宋红他们说宋淑兰生母姓李，宋淑兰也是回到宋家之后才改了姓。若说宋红他们处心积虑，却连籍书都忘记帮着宋淑兰更改，可如果说他们只是随意糊弄，他们却又连这点小事都记得骗他。唐宁抿了抿唇，低声道：“所以陈王明知道他不是从安州来的，却还骗姨母他派了人去安州。派人是真，哄骗也是真。”萧燕淡声说着：“陈王妃不傻，他与陈王日夜相处，很多事情陈王不可能全然瞒得过他。他若是不叫人真的往安州去一趟，将这场戏做足，很容易就会被陈王妃察觉。说起来，这陈王待你姨母倒是奇怪，说不在乎，他处处周周，宁肯派人白往安州跑一趟，也丝毫不愿意让他察觉他怠慢生出不喜。可要说在乎，宋家这么大的事情，他都能欺瞒。他明知你姨母嫉恶如仇，对你护短至极，却帮着宋家遮掩作假，他就不怕陈王妃知道这些之后与他反目？”宋唐宁闻言，嘴角抿得更紧，别说是萧燕不明白，就算是重活了一世的他也是不明白。唐宁心中有事，垂着眼睫没有说话。萧燕本也不是个喜欢多言的，遇着唐宁说话时还能多说几句，可唐宁一安静下来，他便也不会主动开口。屋中一时安静极了，二人相对坐，唐宁无意识地轻扯着手上包着的白布，眼神涣散，萧燕则是靠在平机上神色散漫地包着栗子。圆溜溜的栗子仁被扔进了空茶杯里，等过了一会儿便冒了尖儿。萧燕屈手一推，那茶杯就越过桌间到了对面，惊醒了有些走神的唐宁。唐宁垂头看着本该空着的杯子里满满当当的都是黄澄澄的栗子仁，满是惊讶抬头：“阿兄，我方才瞧你口水都快出来了。”萧燕则是拍了拍手，瞧着对面的小姑娘。这世间不是所有事情都讲常理，也不是所有人都能表里如一。陈王与王妃成婚多年，对外一直恩爱，
他这份真情要是假的，那能让他10余年如一日伪装的理由，又岂能那么轻易被你察觉？宋唐宁闻言，险些打翻了身前的栗子。阿兄你，他怎么知道的？他明明什么都没说。第38章，求阿兄教我。萧燕见他震惊模样，只觉得有趣。这小姑娘心思单纯，有点什么都恨不得能写在脸上。虽然与初见时有些成长，有时也透出几分故作世故的成熟，可说到底，还只不过是个不懂算计人心的小女娘。她要是连这么明显的事情都还察觉不了，那怕是早不知道死了多少回了。不过萧燕还记得上次被他猜中心思，眼前女孩哭得泪珠子直落。她心思一转，斜靠在檀木平机上说道：“猜的。”唐宁怀疑：“猜的？”萧燕拿着锦帕擦着指尖留下的栗子壳，本都又不是蠢的。你那姨父在外时对陈王妃百依百顺，恩爱非常，可他若真对王妃深情，自然会爱屋及乌。就算做不到因你跟宋家决裂，那也不会在宋锦修找上门时不行劝诫教训，就先想着将你推回宋家。那天夜里旁人没有察觉，萧燕却是知道陈王一早就到了院外，甚至来得比陈王妃还要早一些。他明知道宋锦修3人欺辱唐宁，听到他们咄咄逼迫，还有伤在身的宋唐宁，他却只躲在外面，一直不曾露面，直到谢莹惹恼他动怒，险些没了舌头，陈王才露面，还装作一副刚听闻消息匆匆赶来的架势。虚伪的人萧燕见多了，表里不一，各自一套的，他也遇到不少。我其实原本是没打算将你带出陈王府的，你未曾出嫁，跟着本都难免遭人说嘴，直到那天夜里突然发现那陈王未必能够庇护你周全，陈王府于你而言并非安宁之地，这才将你带来了积云巷。宋唐宁没想到这中间还有这么多的事情，更没想到那天夜里陈王居然就在院子外面。他当时那副情真意切百般为他着想的模样毫无破绽，如今回想起来却是让人胃里翻滚，也让唐宁越发怀疑起他对陈王妃的感情。阿兄，你有没有什么办法能够让我试探出陈王对姨母到底是真是假？有，求阿兄教我。萧燕抬眼看着对面满是期盼的小女娘，将手中帕子扔在桌上。教你不难，可是戳穿陈王之后，你可想过后果？陈王妃与陈王夫妻数载，又有谢莹这个儿子，他与陈王的感情一直很好，哪怕陈王是做戏，可至少表面上事事顺从，也从未怠慢过他。外人眼中他们是恩爱夫妻，唐宁戳穿了真相未必是好事。唐宁闻言迟疑了片刻，想起上一世莫名病逝的陈王妃，想起很快就有了新欢的陈王，他眼神就逐渐坚定了下来。求阿兄教我。陈王妃听闻萧燕提点之后，就急匆匆地去了京兆府，待进到府衙之中，见到当值官员道明来意之后，那人面上就露出抱歉之色。陈王妃来得不巧，前2天夜里衙中走水，等值夜的人察觉不对，带着人去将火扑灭时，发现近1年的集书几乎全被烧毁了。烧毁？陈王妃眉心紧皱，怎么会这要巧？她问道：我怎么没听闻京兆府走水的事情？那人闻言顿时苦笑，这又不是什么光彩的事情，哪能拿着四处宣扬？而且那夜火烧得不大，也只烧着了后院几处库房，没伤着人，大人便叫我等将此事瞒着，免得回头有人说嘴。这话合情合理，也挑不出什么错出来。陈王妃皱眉看了他一眼后，就轻叹了声：我原还想着能借你们府衙的集书查点东西，没想到居然毁了。既然如此，那就算了，叨扰了。不敢不敢，小人送王妃出去。不用了，你继续当值吧。陈王妃有些沮丧地转身领着蒋嬷嬷走了，丝毫没有为难她的意思。那官员见着他出了堂前，顿时松了口气，转身走到一旁的侧帘边，朝着后面道：大人，陈王妃走了。那帘子被人撩开条缝隙，京兆府尹吴怀朝外探头，瞧着果然不见陈王妃的身影之后，他这才松开帘子，满脸愁绪的从后面出来。你说说，这一天天的闹的到底是个什么事儿？陈王来了宋家来，宋家来了陈王妃又来，为着的居然还都是那宋家大娘子的集书。那宋家那位突然冒出来的大娘子到底是个什么人物？这都来了第几波了？昨天宋红过来时都差点跟他翻脸，今天陈王妃又来，他刚才听到外间传话，都急得脑袋上冒汗，赶紧赶慢躲了起来。吴怀朝着身旁道：你赶紧去给陈王递给信儿，可别出了乱子。什么乱子？吴大人不妨也跟本王妃说说。吴怀唰的回头，就瞧见本该已经走了的陈王妃居然又折返了回来。他身边跟着的那个嬷嬷和婢女联手摁住外头守门的衙差，此时一松手，那衙差就慌声道：大人，陈王妃突然动手，他刚才瞧着陈王妃他们离开时还恭恭敬敬的行礼，可谁想到上一刻还言笑晏晏的陈王妃转眼就突然动手。他身边的婢女是个会武的，那嬷嬷手也狠，二人愣是将他按着捂着他的嘴，没让他发出半点声来。吴怀对着陈王妃满是冰冷的目光有些讪讪：王妃怎么回来了？我要是不回来，怎能知道堂堂京兆府尹行事如同鼠辈，谎话连篇，偷摸奸猾？吴怀脸都青了。宋氏女的集书呢？
陈王妃寒声道。吴怀张了张嘴，还没说话，就听他说道：“你别告诉本王妃，她的集书当真烧了。我虽不在朝为官，可我荣家不是没人了。宋家欺辱我阿紫血脉，你却替其遮掩。我固然没办法撸了你这张官皮，却也能叫你不得安宁。”吴怀闻言，顿时喉间犯苦。王妃，那集书真的不在府衙？陈王妃闻言就想动怒，旁边蒋嬷嬷连忙伸手拉着她，沉声开口：“吴大人，集书在不在府衙，王妃不在乎。你应该明白王妃想要知道什么。您就算不顾及王妃和荣家，也该顾及一下萧督主。我家女郎可是萧督主的义妹，萧督主待她如何，大人想必不会没有听闻。您若不愿意实情以告，那我家王妃就只能将今日之事告知萧督主，想必萧督主很愿意来找吴大人聊一聊。”吴怀顺势变脸，萧夜那个杀神来找他聊，他还想多活几年。这位京兆府尹立刻就改了口：“王妃言重了，下官怎敢欺瞒王妃？那宋氏女的集书的确没有烧毁，可是前几日成王来过之后就已经取走了。”陈王妃脸色难看至极：“那我问你，宋淑兰籍贯可是在安州？”“不是，是在阳化的素云镇。”他迟疑了瞬，低声道：“他入京之前本名姓许。”陈王妃身形摇晃了一下，蒋嬷嬷连忙上前：“王妃，我没事。”陈王妃紧紧咬牙，气得浑身发抖。陈王骗她，他居然骗她！第39章，算无一策。萧督主，陈王是何时取走集书的？陈王妃问。3日前。那宋家的人呢？可有来过？这见陈王妃眸色淬满寒霜，吴怀只迟疑了片刻，就老实说道：“晌午之前，宋侍郎来过一趟，想要讨要那宋家大娘子的集书，听闻被陈王取走了之后，他脸色难看得厉害。下官瞧着，宋侍郎离开后，马车朝着陈王府去了。”陈王妃眼底越发冷了些。宋红要不是心中有鬼，来要宋淑兰的集书干什么？那宋淑兰的身世果然有问题。他脑海里很快就闪过了很多东西，得到了自己想要的答案后，程反而冷静了下来，只深吸了口气，站直身形，面露歉色：“今天的事情多有冒犯，我也是忧心我家阿紫遗孤为人所欺，还请吴大人见谅。”吴怀见他行礼，吓得连忙避开：“王妃可莫要折杀下官，只您别怪罪我刚才隐瞒就好。”陈王妃神色温和：“这毕竟是宋家家事，吴大人不对外宣扬也是本分。原也不知我家王爷居然来过，我就这般冒昧前来，回头王爷知道，说不定会怨我大惊小怪。吴大人口舌严谨，向来得人称赞。”吴怀是人精，瞬间就懂了陈王妃的意思：“王妃放心，下官今日没见过您。”陈王妃看了眼蒋嬷嬷，蒋嬷嬷连忙取出几两银子，递给了方才那个受了惊讶的衙差：“这位小哥，方才一时情急，让你受惊了，这是我家王妃请你喝茶的钱。”“这小人不敢。”那人连忙推拒不敢要。陈王妃笑了笑：“既是当着吴大人的面给的，就不算是受贿，只是一点子茶钱，你不必害怕。”他都这么说了，吴怀还敢说什么？既然是王妃赏的茶钱，还不赶紧收着？那年轻衙差迟疑了片刻，这才赶紧将银子接了下来。陈王妃仿佛真的只是随口来问问似的，笑着道：“今日叨扰吴大人了，那吴大人先忙着，我就先回去了。”蒋嬷嬷扶着陈王妃离开，吴怀让刚才那年轻衙役亲自将人送出去。这一次他站在门前，亲眼瞧见那主仆3人绕过廊下身影彻底消失之后，才忍不住朝着自己脸上就是一巴掌，低骂了声：“我这张破嘴！”大人，身旁站着京兆少尹陶青吓了一跳：“您这是做什么啊？陈王妃不是都走了吗？我瞧着她脸色挺好的。”“你知道个屁！”吴怀气的都爆了粗口，整个人脸色铁青的原地团团转。“你知不知道那宋唐宁是谁？又知不知道陈王妃有多护短？那钱家喜宴上他打亲儿子都不带商量的，他能忍得了陈王偏帮宋家那外侍女？那是脸色好吗？那简直就是杀气腾腾。”别看陈王妃刚才温温柔柔，笑容满面，可吴怀却觉得麻烦大了。那陈王妃从来就不是个好脾气的，往日与人争执从不给人颜面，钱家那么多人，他说动手就动手，骂起亲儿子也不带含糊的。他今天要是真闹起来了，那还是好事，可偏偏他刚才忍了，还笑盈盈一副完全不当回事的样子，这才叫人头皮发麻。那我赶紧派人去告诉陈王一声。去什么去？你找死呢？他刚才为了讨好陈王妃，已经说了那宋大娘子的及第，得罪宋家和陈王，这要是再去通风报信，连陈王妃这头也一并得罪了。吴怀铁青着脸站在原地来回走了片刻，才一咬牙：“府衙不是有补录集书的吗？你立刻去将宋家那外侍女的补录一份，派人送去积云巷，交给那位宋小娘子。”陶少尹满脸惊疑：“给她能有用？你懂什么？”吴怀沉声道：“宋家那外侍女出身恐怕是有问题。先前外间就盛传那外侍女是自安州而来，刚才陈王妃也问过同样的话。如果只是寻常外侍女冒充庶女，那宋家何必在她籍贯之事上作假，还借此欺瞒宋家宋唐宁和陈王妃他们？除非他这个人，或者是说
那外侍女如今的身份本就有假。宋家如今最让人诟病的就是他们以外侍女充作庶女，欺辱二房遗孤。可如果连那外侍女的身份都是假的，或者她根本就不是宋家二房血脉，旁边陶少颖脸色瞬间就变了。那宋家疯了？吴怀不知道宋家疯没疯，他眼下得给自己找个靠山。这急书不是给宋小娘子的，是给萧督主的。他今日能为那宋小娘子废了宋家老夫人的手，将宋家之事闹得人尽皆知，那以萧督主的性子，他既跟宋家结仇，就绝不会叫他们舒坦。宋唐宁如何，吴怀不在乎，他在乎的是萧燕。既然已经注定要得罪宋家了，成王府那边也不知是什么情况，那倒不如提前替自己找一个盟友顶在前面，也省得回头麻烦缠身。他这小小的京兆府尹招架不起。见陶少颖听目瞪口呆，吴怀没好气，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去！小半个时辰后，积云向唐府。宋唐宁满是惊愕地听着那山水墨竹屏风后，京兆府来人低声说出的话，只觉心中震撼至极。我家大人说，那位宋大娘子出身洋化，外界却盛传她来自安州，此等传言实在惊异，而且关乎宋国公府血脉子嗣，实觉这东西不该隐瞒，便让卑职将那位大娘子的急书送了过来。唐宁粉唇微张，这话几乎和刚才萧燕跟他说的一模一样。他忍不住就看向对面坐着的男人，就见他神色慵懒地靠在平脊上，手指有一下没一下地落在桌上放着的急书上，丝毫没有开口的意思。唐宁用力咽了咽口水，才镇定出声：“这东西与我的确有用，多谢吴大人了。”宋娘子客气，我家大人向来嫉恶如仇，眼里也容不下沙子。先前知晓宋家所为就已有不耻，还曾与我们说过宋侍郎所为实不配清流人家，如今若能帮到宋小娘子，大人自是万分高兴。外间的人谨记着来之前吴怀叮嘱的话，少看少说少打听。他神色恭敬地道：“我家大人还在府衙等着，东西既已送到，那卑职就先回去跟大人复命了。”第40章，他家小女娘，他护着。那京兆府的人来得快，走得也快，半句多的话都没有。等人离开之后，唐宁看着桌上摆着的急书，满眼惊奇。他双手放在膝上，望着对面的人：“阿兄，你怎么知道吴大人会送急书过来？”萧燕笑了声：“因为他怕死。”见对面的小女娘满脸茫然，显然没听懂他的意思，萧燕颇为耐心的解释：“京兆府的权力不小，统管京下24县，辖制京中各处城防治安之权，更无上级约束可直禀天子，论理该是人人争抢之位。可是你知道为何朝中有句话叫做宁当7品小县令，不为3品京兆尹？”唐宁仔细想了想，试探着道：“是因为天子脚下官宦权贵太多，府衙不好管束。”萧燕眼底露出抹赞许：“不错，京兆被称为天子年谷，谓之君王车驾，离天子近，也就意味着麻烦多。这京城什么都缺，就是不缺有权有势的，随便扔个石头下去，砸中的不是世家权贵，就是朝臣宗亲，因着各种矛盾错综复杂，人际关系盘根错节，稍有不慎，讨好了这个就会得罪那个。吴怀之前历任京兆尹，久者不过2-3年，近者数月1岁，动辄毁伤失明，但凡任上罢免的，几乎全都因各种过失。吴怀是上任之后当得最久的一个。”宋唐宁还是头一次听人讲起官场的事情，连忙坐直了身子，听得格外认真。萧燕见他这副乖得不行的样子，眼底浮出笑。吴怀出身寒门，毫无背景，妻族也只是寻常小官之家，可他入京兆府后4年未曾挪位，朝中从未有与他交恶之人，你可知是为什么？唐宁眨眨眼：“因为他为人圆滑。”萧燕摇摇头：“那是他做事周全谨慎。”萧燕依旧摇头：“是因为与他交恶的，要么死了，要么已经贬官离开京城。”见小女娘满是震惊，瞪圆眼，她笑了声：“吴怀与京中许多官员不同，他是从底层爬上来的，所以熟知人性。他这人世故圆滑，做事也足够谨慎。可最重要的是他眼光好，也甚为怕死，深谙万事留一线，斩草要除根的道理。他从不得罪不该得罪的人，与人方便绝不为难。可若真得罪了谁，便会竭力将人置诸死地，绝不留后患。可京中许多人都是他动不了了，所以他就会替自己找一个最好的挡箭牌，或者是能够庇护于他，帮着他铲除他所得罪之人的人。”萧燕靠在平机上，长腿舒展，食指中指合并着，轻点了点桌上那急书。成王取走了宋淑兰的急书，宋红去过后定也会让他保密。若只是成王妃过去询问他，自然能守住秘密。可谁叫本都也掺和其中？他知道成王妃问不出来，本都定会过问，既早晚都要说的，他何妨卖成王妃一个好？所以这急书与其说是送给你的，倒不如说他是想要借着你的手送给本都。唐宁眼神清亮，那本如同乱麻的脑子里一点点理清了线头。阿兄的意思是，那吴大人吐露了宋家的秘密，心知已然得罪宋红，而且姨母去过之后，他肯定也发现成王在替宋家遮掩宋淑兰的身世。阿兄今早才刚教训过宋家的人，宋老夫人断手的威慑还在。他知道你有心替我出头，就让人补录了这急书送了过来，
一方面是能够与我卖好，让我记他一份恩情；另外一方面也是想要让阿兄帮他担了宋家跟成王府的问责。毕竟谁都知道，阿兄若开口想要什么，京兆府的人拦不住。他想通了其中关键，顿时说道：“这位京兆府的吴大人是想要让阿兄帮他挡刀，还想要借你的名声卖一下委屈。”萧燕扬唇，谁叫本都恶名昭著，凶残歹毒呢？唐宁听到这话愣了下，见他说起自己那些名声时毫不在意，仿佛早就对外面人如何说他习以为常，他脸上板了起来。才不是呢。我说才不呢，阿兄才不歹毒。小女娘眼神清明瞪静，嘴角抿着时，那离我仿佛都严肃了起来，脸上全都是认真之色。阿兄明明很好。萧燕闻言沉默了下，随即便沈笑出声。这小孩怕是忘记了前几日雀山之上，是谁哭着嚷着跟个滚地的泥罐子似的，大骂他草菅人命来着。春日斜阳透过窗棂落在屋中，丝丝绕绕飘过男人肩头。萧燕眸中凛厉，如同被那摇曳光影消解，眼尾染上温柔。这急书你打算怎么用？先暂且留着。唐宁脑筋急转，仔细想了想才说道：这东西只能证明宋淑兰不是安州来的，宋家在她身世上说了谎，可是却无法证明她不是我父亲血脉。以宋红的无耻，就算我找上门去质问，他也大可随便找个借口敷衍，反而还会惊动了他。吴怀既然跟阿兄投诚，又是阿兄口中的聪明人，那他想必不会让人知道他给了我们什么，倒不如先将这急书留着，看姨母回去之后会如何处置成王的事情。姨母若是跟他闹，成王自会寻借口隐瞒，做多错多，偏护宋家会惹恼姨母，宋家也说不定会为了遮掩露出马脚。姨母若是不跟他闹，反将此事按了下来，私下让人去查，那就说明他对成王起了疑心，到时也能趁机看清楚成王对姨母是真是假。萧燕听着对面小女娘侃侃而谈，黑白分明的杏眼里满是光亮，那种让人看着欢喜的自信从容，让本就好看的她熠熠发光。她扬唇笑了声：谁说我家女郎不聪慧？唐宁嘴里的言语断掉，被突如其来的夸赞羞得脸上泛红。萧燕将手搭在膝上，目光落在对面明明害羞却依旧笑容灿烂的唐宁身上。原以为不过是暖房中的娇花，须得细心温养着，可靠近了才发现她本该盛放于野，就如开得最盛的春塘，悄然盈立于枝头，娇艳却不脆弱。萧燕温声道：宋家的事情照着你想的去做，不必怕错，错了本都在。他曾无人相护，小海棠是有的，他家小女娘就该肆意盛放。唐宁听他满是纵容的话语，像是蜜糖罐子打翻在了心窝，软着眉眼，心口甜滋滋的。他重重点了点头后，又乖又软的说了声谢谢阿兄。萧燕摆摆手，吃栗子，凉了。第41章，你若骗我，我就不要你了。王妃回来了。陈王妃回了王府时，刚巧撞上宋红出去不久。陈王听见门外下人行礼的声音，抬眼瞧见陈王妃时，心中就是一咯噔。他什么时候回来的？陈王妃带着蒋嬷嬷进去就问：府里来客人了？怎么遇上了？陈王起身走过来，扶着陈王妃回了屋中，言语间丝毫没有藏着掖着，反而主动提起了宋红。还不是宋家的人，宋红过来纠缠，说什么唐宁让萧燕打断了宋家老夫人的手，还拦着太医署和京中那些药堂的大夫不准他们过去看诊。他说老夫人伤得厉害，央求我出面替他去一趟太医署。这时我哪能答应，他便一直跟我缠闹不休，我好不容易才将人打发走，你碰着他了，他可有为难你？陈王妃看着满是担忧望着他的陈王，只觉得心头泛着冷。他不过是随口问了一句，甚至都没提起宋红，可陈王却主动交代，若不是他早知道宋红来王府是为了什么，他恐怕会极为欣慰陈王的坦诚，对他口中的话深信不疑。陈王妃压着心中想要喝问的冲动，只故作急怒，他还有脸来找你？宋家那老钱婆打得唐宁险些毁了容，到现在唐宁都还昏迷不醒，我还没有跟他们算账，他还有脸跟你缠闹？我刚才光看到马车离开没瞧见人，没想到居然是宋家那些混账东西，我跟他们没完。陈王妃气冲冲的转身就想朝外走，被陈王连忙拦住。他扭头啪的一声就打在陈王胳膊上：你拦着我？你该不会向着宋家那群王八犊子？你胡说什么？我怎会向着他们？只是人都走远了，你这会儿追上去，难道要跟他在街头厮闹不成？陈王满是无奈的拉着陈王妃坐在一旁：你这急性子总是这么容易动气，唐宁是你最疼的孩子，我哪能瞧着他受委屈？宋红找过来，我可是一口就拒绝了，要不然他怎能跟我撕扯了半晌？拒绝如何？你就该狠狠扇他。月娘，陈王哭笑不得，那可是中书侍郎，又不是平头百姓，况且宋家伤的那位还是唐宁的长辈，眼下那宋老夫人断了手，人也高热不醒，这要是一缓不过，指不定连命都保不住。我要是在落井下石，旁人知道了会怎么说我？还有唐宁，外头人也会说他狠心绝情。他人到中年俊逸不减，那浓浓的无奈之下，拉着陈王妃温声细语：我待你如何，你还不知道吗？我哪能向着外人？陈王妃抬眼看着他，
见他情真意切，无论脸上眸中都是他熟悉的深情，心中却是不断的往下坠落。他还在骗他。陈王妃眼圈泛着红，我知道你向着我，可是宋家欺人太甚，你不知道唐宁被打成了什么样子，那老钱婆是冲着毁他脸去的。我自幼便与阿紫一同长大，阿紫就留下这么一个女儿，她若是有个好歹，我怎么对得起阿紫？我知道你与你阿紫感情好，自是该疼着唐宁的，我也心疼她，快别哭了。陈王抱着陈王妃轻哄着，陈王妃靠在他肩头，王爷，你派去安州的人传消息回来了吗？有没有查清宋淑兰的事情？陈王手中一顿，继续轻抚着他后背，哪有这么快？安州距京城好几日的路程，去了之后还得想办法查问，这七七八八的事情下来，就算是快马加鞭一来一去，也得大半个月。不过我觉着这事应该是你多想了，宋家又不是疯了，他们怎会拿这个来路不明的女子混淆国公府血脉？况且那外室女瞧着与宋家人就有几分相似。唐宁与宋家志气胡思乱想，你也由着他胡闹。我虽然答应让人去查，可这事儿不能大张旗鼓，否则万一查不出什么来，叫外人知道唐宁这般智慧府中尊长，指不定还得议论他什么。陈王妃手心冰凉，一颗心坠入谷底，连最后一丝侥幸也没了。察觉到怀中人沉默，陈王柔声道：怎么了？不高兴？他亲了亲陈王妃额头，我不是怪你，只是唐宁毕竟是宋家女娘，跟他们闹得太僵，吃亏的还是他自己。你我虽然能护着他，可到底不是他爷娘。安州的事情我会催促他们查得快些，只你是不是也该分些心思在府里？莹儿这几日郁郁寡欢，总说你心疼唐宁胜过他这个亲儿子，就连我这个夫君也不及他半点。月娘，你也偏心我。往日的甜言蜜语变得格外刺人，每一句看似情真意切的话都让陈王妃心中揪紧，死死拽着衣袖时有些喘不过气来。她佯装着不好意思，将想要凑近的陈王推开。多大人了，还跟那孩子吃醋？陈王妃起身退开些说道：反正我告诉你，宋家要是敢欺负唐宁，我就跟他们没完。你要是敢帮着他们，我也不要你了。月娘这么心狠？我说真的。陈王妃目光认真，我的性子你清楚。是，我家月娘嫉恶如仇，眼里容不下沙子，为夫记着了。陈王妃见他眼里满是无奈纵容，脸上也是曾让他欢喜的宠溺温柔，可是他还是没有跟他说半句实话，那言笑晏晏间毫无半点心虚愧疚，说起谎来没有半点迟疑的模样，让他心寒的同时，背脊一股凉意蔓延开来。他的枕边人，他嫁过来与之生活了近20年，替他诞育子嗣的男人，他竟是从未发现他有这副面孔。他不是他所熟知的真情坦荡，他不是他所知道的对他从无隐瞒，他做戏做得这般真实，与他说起谎来时情真意切。他欺瞒他时仿佛已经千百次的熟练，让他甚至开始怀疑以前他们的那些情深似海有几分是真的。从书房出来之后，陈王妃强撑着笑脸回了住处，等房门一闭，他便身形一晃，脸色苍白四指。王妃！蒋嬷嬷连忙扶着他，就见他眼圈通红，那隐忍许久的泪意浮于眼眶。第42章，督主，您对宋娘子是不是太在意了？蒋嬷嬷心中惶急，王妃您先别胡思乱想，王爷说不定是心有顾虑，他说不定是怕女郎与宋家闹得太过于他名声不好，怕宋家闹出事端，女郎会被陆家的人嫌弃。还有老太妃，老太妃向来都不喜您疼爱女郎太过，王爷也许担心您惹了老太妃不高兴，怕宋家真出事了牵连您和女郎。他拼命找着借口，想说陈王不是故意的，可陈王妃却一句都听不进去。我们夫妻10数载，他有什么顾虑不能告诉我？骗了就是骗了，再多的理由都是借口。别的事情我可以不计较，可是他明知道宋家如何欺负唐宁，明知道他们如何毁了阿紫和姐夫恩爱之名，那宋淑兰的身世关乎唐宁将来在宋家的处境，他明明知道宋淑兰有问题，可他居然瞒着我。陈王妃眼里浮着泪，既是愤怒也是心寒，她死死咬着嘴唇，半晌才低声道：阿妈，你说谢天瑜对我到底有几分是真的？王妃！蒋嬷嬷心头一震。陈王妃深吸口气，压着眼中翻涌，阿妈，你让人帮我捎封信给顾鹤莲。顾郎君！蒋嬷嬷蓦地瞪大了眼。顾鹤莲是当年荣家的养子，自幼便长在荣家，她原与府中2位女郎关系极好，可是后来因性情叛逆，惹下大祸，不知所踪，在出现时便已经是左州氏族顾家的家主。顾家虽不在朝，却盘踞左州势力极大，且家财青天，富可敌国。最重要的是，顾鹤莲跟王妃是有仇的，王妃往日对她一直避之不及，可如今，王妃不若先让旁的人去查。不行！陈王妃红着眼，声音微哑，谢天瑜有意想要瞒我，定会防着我去查，而且他既想偏帮宋家，就定会让人前往宋淑兰及地，帮着宋家毁灭痕迹。荣家家仆早已散尽，我寻不到足够信任又有能力避开陈王府的人，只有顾鹤莲才能办到。可是蒋嬷嬷脸上挣扎，顾郎君他对您，顾鹤莲恨我，
可阿紫当年是救过他命的，他会护着唐宁。见蒋嬷嬷依旧不肯答应，陈王妃红着眼睛：“阿妈，宋家妻阿紫身亡，谢天瑜更是骗我，我不能让他们伤害唐宁，更想看看谢天瑜能为宋家做到什么地步。我想要看看他对我的感情到底有多少是真的。”蒋嬷嬷从未见过自家女郎这般冷绝的模样，她对陈王直呼其名，对宋家更满是厌憎。想起先前宋老夫人所为，想起唐宁差点死在了雀山，蒋嬷嬷脸色变化：“好，奴婢去送信。”陈王妃派人送信去左州的事情传到了萧燕耳朵里时，已是第二天早上。萧燕身着绛紫蓝衫，抬手整理着盘灰暗纹交织的金边，她正在准备进宫上朝。听闻陈王妃瞒着陈王行事，挑眉咂摸了下顾鹤莲三字后，仿佛是想到了什么好笑的事情，倒是忘记荣家还曾有过这么个财神爷。传闻那顾鹤莲挥金如土，金玉为宅，出行皆华骨，入口皆珍馐，那指头缝里露出点财，就能养活半个左州。可我听说那顾鹤莲跟荣家有仇。缙云有些纳闷，早前我听人说过，那顾鹤莲性情乖僻，憎恶荣家，数年前还曾为着找陈王妃麻烦，跟陈王大打出手。后来虽不知输赢，但他自此就再没有踏足过京城。顾家的生意遍布南北，顾鹤莲也时常出现在各处，可唯独京城，顾鹤莲是从来不入的。陈王妃怎么会找他帮忙？萧燕听着缙云的话，似笑非笑：“有仇？”“对啊。”萧燕低笑出声。缙云在旁神色莫名，不知道自己哪句话逗笑了督主。他抱着披风跟在萧燕身后朝外走时，小声问：“那宋家这事儿，我们要不要出手？”“用不着。”顾鹤莲要是连这点事都查不出来，白瞎了他财神爷的名。马车已经停在了府门前，萧燕出去时看了眼隔壁依旧黑漆漆的宅子，想起昨天下午听他讲朝中去世厅睡着的小女娘，斜靠在桌边时睡着了，还如妈打着细细的小呼噜，他眼底笑意弥漫。晚些时候叫人事那边送些身家干净的人去唐府，再找几个乖顺听话的犯官女眷送去侍候唐宁。缙云疑惑：“宋小娘子要添人？”萧燕淡嗯了声，她不懂后宅之事，与长家之上也欠缺很多。宋唐宁父母早亡，宋家那边对她没多少真心。陈王妃虽然护短，到底不是日日都在身旁。她身边那个花无光有忠心机灵，可有些事情却并不太懂，心思城府不够，与人相处太过容易吃亏。那些犯官家女眷大多都识文断字，自小所受教养足够来充实唐宁这些年该学到的缺失之处。她可以教她人心谋算，教她与人争锋，可女子间的往来还有后宅之事，她却并不擅长。她身边也还缺几个得用的人。去选人时记得挑聪慧乖巧的，要容易掌控，最好家中罪名不得赦免，只能签了死契赎身，再将林英也送过来。缙云眸色微震，林英是他们培养出来的探子，一身本事怎能拿来伺候宋小娘子？督主对宋小娘子是不是好的有些过头了？如果只是想要保护宋小娘子，挑2个隐卫送来就行，何必林英？萧燕抬眼看他，缙云说道：“督主对宋小娘子是否太过在意了？您将人接来积云巷也就罢了，护着她宋家决裂也没什么，可一直这般下去是否不妥？”“有何不妥？”“宋小娘子身上牵扯极多，光只是宋国公府便也罢了，可还有陆家。督主借安帝的手动世家，本是为着查清当年的事情，可陆家若是因宋小娘子纠缠上督主，岂不是坏了督主谋划？而且督主身份隐秘本不宜与人来往过密，宋小娘子留于积云巷已是冒险，督主待她越发亲近，万一哪一日她察觉督主……”缙云话还没说完，就对上萧燕扫过来的眼，明明只是没什么威慑力的一瞥，姿态依旧如先前散漫随意，却是无端透出一股逼仄人心的压迫感。缙云脸色微变，连忙闭嘴。萧燕收回目光，抬脚上了马车，手中松开车帘时带起一片肃响。本都继承了他那生阿兄，自然就得保着他安宁，要是连躲小海棠都护不住，那本都还谈何其他？那马车帘子轻晃，掩住他锋锐剑眸。当年的事情本都心中有数，世家本都要除，宋唐宁本都也要护。有些话本都不想说第二次。缙云听懂了萧燕话中的警告，原以为只是一时一起报答当年恩情，可没想着这位小娘子竟是进了督主的心里。属下明白了。缙云伸手将披风递上，萧燕接过后扫了眼唐府门前，扣指敲了敲车边，进宫。第43章阉人贼儿。积云巷唐府之中，唐宁睡得格外安稳，丝毫不知门外有人因他而起争执，而他睡梦之中，朝堂之上却如油锅炸开，乱得一塌糊涂。朝中第二波弹劾远比宋弘他们想象的要更加凶猛，这一次不仅是御史大夫曹德江，就连中书、尚书、门下3省之人也都陆续下场，其朝上言辞之力，让得宋弘父子多年声誉几乎毁于一旦。与之相应，萧燕殴打朝廷诰命，擅权太医署，以黑甲为威逼京中要唐，横行于世的事情也同样被中书令陆重远一系等人揪住不放。是宋家有错在前，擅闯积云巷之地，伤人在前。
那也不是他擅自殴打朝廷命妇的理由。陛下，萧燕仗着陛下恩宠，以黑甲卫威逼朝堂京中，今日他敢胁迫太医署与京中药堂不出诊，来日就敢危及陛下和皇城，如此跋扈之行绝不可纵。那宋家老妇无德歹毒，何以堪配命妇？她乃宋氏女祖母，教训府中子四合已有错。笑话！宋家以外室女充作庶女在前，纵子行凶在后，那宋家老妇更想毁其面容，妄图置宋小娘子于死地，这般歹毒何堪为尊长？朝堂之上，两方吵得不可开交，一个指责宋家无德，一个谩骂萧燕张狂。那偌大的殿上如同街头菜市，平日里瞧着高高在上的一众朝臣吵得脸红脖子粗，就岔撸着袖子冲上去打上一架。安帝昨夜服了金丹，与陈妃几人缠绵了半宿，尽情纵欢的结果便是早起乏力。他本就没什么精神，心头惦记着今日新开炉还未送过来的金丹，这会儿听着下头吵吵嚷嚷，更是头疼至极。行了，帝王开口，下方瞬间安静下来。吵吵嚷嚷的像是什么样子？安帝看了眼抄手站在殿上，仿佛瞧着热闹的萧燕。萧卿，你来说。陆重远顿时眸色一暗，刚才那些弹劾萧燕的人也都是暗骂了一声，这个阉人也不知道到底用了什么法子，竟是叫陛下这般信他。萧燕迎着众人目光施施然上前，微臣其实也不明白到底怎么回事。他转眼瞧着最早弹劾他的那人，何大人方才弹劾本都商人，是吧？被点名的那人是御史台的人。他看了眼陆重远后，便抱着手中朝户上前一步，大义凛然地道：是我说的又如何？昨日众目睽睽，你打伤了宋国公府老夫人，将其扔于街头，任下人百般羞辱，萧都主难道想不承认？本都倒没想着不认，只不过想问一句，本都动手之地在何处？何御史脸色一变，虽是姬云相，可是……对啊，姬云相。萧燕没等那位何御史将话说完，就诞生道：本都在自己的宅子打了擅闯本都宅邸的人，何错之有？还是何御史觉得你家府门大开，谁都能去你府里走上一遭，欺辱你家女眷，殴打你家女郎，若不然再带着人打砸一通，何御史也能将人恭恭敬敬地送出来。何御史脸上涨红，你这是弃词狡辩。那宋老夫人是去探望他家女娘，你家探望是毁人面容，致人晕厥，还是将人打得吐血卧病不醒？萧燕一句话堵得那人言语一噎。莫说那宅子本都还没过给宋小娘子，宋家人擅闯本就有错，就算本都当真给了宋小娘子，本都身为内枢密使，眼见有人擅闯他人府邸行凶伤人，又闻听府中有人求救，难不成要坐视不理？何御史脸上煞红煞白，怒声道：这怎能一样？宋老夫人只是教训府中晚辈，原来何御史家教训子侄是往死里打。你……何御史被堵得怒道：你分明是顾左右而言其他，就算不说宋老夫人跟宋小娘子到底是何缘故，那你威逼太医署，胁迫京中药堂不让人出诊，总不是假的。哪儿来的谬言？萧燕皱眉，宋家之人昨日擅闯姬云巷，本都受了惊吓，一整日都留在府中，未曾外出，何来的威逼胁迫？何御史险些一个呸字甩萧燕脸上，明明是萧燕将人打伤扔了出来，还让人断手毁名，心狠歹毒。如今他哪儿来的脸说他受了惊吓？何御史恨不得能啐他一脸。萧都主何必狡辩？此事满朝谁人不知？哦，是吗？萧燕抬眼朝着乌压压的朝臣看去，太医署未曾上告，京中药堂无人鸣冤，黑甲卫昨日一直都在枢密院营中，未曾出过。本都倒是好奇，朝中都有哪位大人与何御史一样，知道本都威胁谁了？原本还熙熙攘攘的朝堂安静至极，就连先前跟在何御史身后弹劾萧燕的那些人也是目光闪躲。萧燕的确打伤了宋老夫人，也的确威逼过太医署不许出诊，就连京中那些药堂的话也世人皆知。可说到底，这些话不过就是随意一个人去交代了一声而已，凭借的全是萧燕的凶名在外。都主府既没留下书信言间，萧燕也没有亲自出面，就连他亲信也没过去，除非是太医署有人愿意上告，否则这事谁能证明是真是假？退一万步，就算太医署真有头铁之人出来作证，可还是同样的道理，传话的只是个不起眼的家奴。萧燕从头到尾都未曾露面太医署说过一句话，就连黑甲卫也没有去过任何药堂，到时候大可随便推个替死鬼出来，可是这边上告萧燕的人却是死定了。哪怕心中大骂萧燕无耻狡诈，气得脸上铁青，但殿中却无一人开口。诸位若有谁知情，大可开口，本都绝不为难。众人缄默。没有吗？萧燕话音落下，依旧没有人开口。他抬眼瞟向何御史，眸中似冷雾含着清潮。何大人，这就是你所谓的满朝皆知？除你，满朝皆无人知？何御史难以置信地回头看向身后的人，黄大人、林大人。他才刚开口，就见被他点名的二人
快速低头后退了2步，仿若避之不及，哪有半分先前同仇敌忾。而不远处的中书令陆重远虽然也脸色难看，却也未发一言。何御史脸上血色瞬间消退。萧燕嗤笑了声，本都知道往日为替陛下肃清朝堂，动了不少人的利益，也知道有人不满本都掌管黑甲为替陛下剿灭一心之人，可万没想到向来以刚正不屈为名的御史台中之人竟也捕风捉影。何大人无半点实证，便想污蔑本都，更拿着这种可笑至极的理由攻讦本都。你是不满本都先前替陛下行事，还是不满陛下让我担任这枢密院之主，所以豁出去御史清明，不要也想毁了本都？安帝神色已然冷了下来。何御史冷汗刷得直流，双膝一软就跪在地上。陛下明鉴，微臣绝无半点私心，微臣只是谨奉御史职责。那太医署之事可有实证？臣何御史脸色苍白，臣也是只是听闻。萧燕闻言低笑了声，什么时候诬告朝中大员，只需凭听闻2字，我御史台本就有闻风上奏之权。那这封是从何处来的，又是何人所述？满朝上下只你一人听闻，京中坊间再无人知晓。何大人这奏的到底是外间传言，还是你自己编造而来？萧燕言辞刁钻犀利，一时间竟是问的向来善辩的何御史哑口无言。安帝眉心紧紧绷起，瞧着下方吞吞吐吐、满脸苍然如纸的何御史，就是不喜。又听到萧燕冷淡道：“本都问话，何大人看陆公做什么？难不成这封还是陆公送给你的，亦或是朝中其他哪位看本都不顺眼的大人？”我没有。何御史虽然否认的极快，可是萧燕的话却依旧让安帝疑心上了陆重远等人。安帝深深看了眼陆重远，就寒声道：“何宗然，你告萧燕之言可有实证？”何御史张嘴半晌：“臣有还是没有？微臣没有。”安帝闻言顿时被气笑，眼中满是沉怒。朝中设御史台是为了让你们纠察百官、肃正纲纪的，不是为了让你们自顾私怨、勾结谋害忠臣。既无实证，诬告内枢密使，贪污朝中一品大员，朕看你这个御史当的是闲够了。来人，把这满嘴妄言私心过甚之人拉下去，杖责30，贬为殿中御史。若再有下次，定不轻赦。何御史几乎被一撸到底。那殿中御史说还是御史，可却只是个从8品的官职，掌殿廷供奉之仪，纠阁门之外离班，与不肃者。换句话说，不过就是阁门内外最下品的肃纪官员，与他如今只差一步，便是御史中丞的位置，天壤之别。何御史跪在地上嘶声道：“陛下，微臣没有贪污萧燕，微臣所言都是真的。他横行于京中，早非1日2日，被他所害之人更是比比。他仗着陛下恩宠欺上瞒下，那宋家之事皆是他所为。他今日敢伤诰命朝父，安知来日不敢伤及陛下？陛下莫要被这奸佞宦臣所欺。”安帝被吵得脑仁疼，只想赶紧回宫去服食金丹。进位上前时，何御史顿时急了，他不能就这么落罪，不能被贬。他也不知道哪来的力气，一把挣开拖拽的禁卫，起身就朝着御阶前扑了过去。陛下，微臣所言句句属实，萧燕宦官弄权，大肆铲除异己，冤害朝臣。微臣只是不想见陛下被他欺瞒，微臣所言全都是真的。宦官掌权是亡国之兆，陛下三思啊！闭嘴！安帝整个人瞬间暴怒，他竟敢诅咒他亡国！来人，把他拉下去！陛下，陛下，微臣一心为主，微臣所言句句忠心。何御史眼见安帝丝毫不听他言，情急之下朝着台上就想要扑过去。安帝吓得踉跄后退跌在椅子上。就在这时，萧燕突然横身上前，挡在了安帝身前，只说了一句“陛下当心”，就一脚踹在那何御史身上，将人踢飞了出去，堪堪撞在陆重远身边的柱子上。砰的一声巨响之后，那人落了下来。陆重远脸色泛白，惊慌后退，却根本来不及闪避开来。就见那何御史一口血喷了出来，溅到了陆重远官袍之上。乱臣贼子！乱臣贼子！把他给朕拖下去，杖杀！安帝此时惊得满脸怒容，看着地上如同死鱼的何宗然，气得大骂出声。陆重远踩着满是血腥的官靴上前：“陛下不可，何御史只是一时情急才会失态，陛下不可杖杀。”萧燕挡在安帝面前，他骂陛下亡国之君是一时情急，他殿前惊吓陛下险些伤及圣上龙体是一时失态，那陆中书是不是觉得要等着他拿着刀抵在陛下脖子上时，那才叫乱臣贼子？安帝也是气恼至极。刚才何宗然扑上来时，他受惊险些跌下龙椅，这般失态让他勃然大怒。这贼人殿前胡言乱语，把他拉下去。陆重远大声道：“陛下不可！”安帝猛地看向陆重远，有什么不可？他咒骂朕亡国，罪该万死，还是你也跟他一样，觉得朕是亡国之君？陆重远并不想跟安帝硬扛着来，可是何宗然不能死。今日弹劾萧燕之举，本就是陆家牵的头，何宗然也是得了他授意，才会当朝成了出头鸟。
若只是贬黜也就罢了，他尚可想些其他办法弥补，不至于因此失了人心。可如果真让何宗然死在殿前，那往后谁还敢与他们世家合谋？又有谁还敢听他这个中书令的话？微臣不敢。陆重远嘴里说着不敢，可抱着手中白玉护板，背脊却是挺得笔直。他腰间鱼带轻旋，说话时语气极为强硬。何御史殿前失仪，的确有罪该罚，可前因却是御史台封文奏事职责所在，虽弹劾之事未曾得证，可若因纠察朝臣便落得身死罪名，那往后御史台还有谁人敢于直言？且御史本就该弹究不法，百僚震恐之威慑，陛下若因何御史弹劾萧督主，便将其斩杀，恐会惹得臣民非议，伤及陛下圣誉。何御史有罪当罚，却罪不至死，还望陛下明鉴。陆重远话音一落，出身世家那些朝臣也便纷纷开口。陆公所言有理，何御史所为不过是职责所在，虽有过失，却罪不至死。微臣附议，何御史殿前失仪也是情有可原，请陛下三思。陛下若当朝杖杀御史，恐会让人非议，请陛下三思。陛下三思。安帝看着陆续上前的那些人，半个朝堂都黑压压地跪在陆重远身后，他气得喉间喘着粗气，整个人都处于暴怒边缘。其他那些朝臣面面相觑片刻，都是忍不住看向御史大夫曹德江。曹德江紧抿着唇，脸色也是极为不好。何宗然虽是替陆家开口，可御史台的人的确不宜因弹劾被杀，否则此例一开，往后御史台上下便会处处受阻。可是让他替何宗然求情，他也做不到。那何宗然弹劾萧燕带了私心，陆家也不是好东西。他沉默不言，朝中另外几名老臣也都是皱眉一时没有开口。见他们默然，那些寒门出身的朝臣也就都安静下来。眼见安帝被世家出身那帮朝臣逼得脸色铁青，一人处于孤立无援，萧燕突然开口：“陛下，陆中书说的话倒也有几分道理。”安帝猛地看他：“萧燕你……陛下先听臣将话说完。”萧燕温声安抚着暴怒的安帝：“御史台弹劾朝臣是职责所在，微臣虽有委屈，却也不愿让陛下为着微臣坏了朝中规矩。只是陛下所受冒犯不能轻饶，陆中书方才也说了，何大人殿前失仪的确有罪该罚，那不若换个惩戒。”安帝一愣：“换个？”萧燕扬唇，依旧如陛下先前所说，杖责30，贬黜官职，再让何御史每日于殿前执鞭受戒10下，背读儒家5经，既能让他好生记清楚今日之过，收束己身，又能告诫朝中其他人，莫要再犯失仪妄言之罪，谨记为臣之道。陛下以为如此惩戒如何？安帝闻言顿时面露古怪，只片刻就怒气消解，险些笑出来：“你这法子不错，朕是宽厚之人，的确不好杖杀御史，便照你说的去做，小惩大戒，让他仗仗记性。”下方陆重远等人脸上黑如锅底，鞭笞10下根本伤不了筋骨，背诵儒家5经对于从小进学的人来说也是小事，可是这行刑的地方和方式却是羞辱人至极，这简直就是将何宗然的脸皮撕下来扔在地上踩，对于何宗然来说，恐怕还不如杀了他。眼见着何宗然刚腾醒过来，又一口血吐了气晕过去，陆重远急声道：“陛下，此法不可。”陆中说：“你这也不可，那也不可，那你到底想要如何？”台上萧燕一张屹立，面容微染寒沉，眼尾轻扬时甚是费解：“陛下已如你所愿饶过何大人，本督也不再追究，你还想如何？难不成要让陛下白白受了何大人诅咒亡国之气怒？还是陆中书心中也如何大人所想，觉得我大魏会亡？”陆重远，阉人，贼儿！第44章，小海棠若愿意跟本督姓也成。安帝虎视眈眈，萧燕居心叵测。陆重远气得险些一口气上不来，可那诅咒亡国的话，他半句都不敢接。最终那位倒霉的何御史依旧还是落下了那看似轻巧，实则恶毒至极的惩罚。眼见着陆重远气的脸色铁青，却憋闷不言，安帝只觉得先前疲乏一扫而空，整个人神清气爽，颇为大度地道：“将人拖下去，醒来再行刑。陛下仁厚。”萧燕得了安帝赞赏一眼，下方何宗然也被人拖了下去，而他则是垂眼看向殿中宋弘。宋弘脸色瞬间苍白，没等萧燕开口，就扑通跪在地上：“微臣有罪，微臣实不该因家母年岁太大，不忍他为府中小辈之间争执难过，便让他去了积云巷，又因脾性太急，失手伤了唐宁，还叫家事削于朝堂，叨扰到了陛下。微臣有罪，还请陛下责罚。”萧燕看着宋弘吃了声，这人认罪倒是认得快，只可惜推卸的也是一干二净。他侧头朝着安帝道：“陛下，宋家的事情跟宋侍郎倒是没多大关系，闯积云巷的不是他，险些害宋小娘子丧命的也不是他，宋侍郎充其量只是个失察之罪。倒是那位宋老夫人和宋陆氏，一个顶着诰命倚老卖老，一个识人不清谋害亲妹，若认这等人居于朝堂慕于圣恩，岂不是让人质疑陛下清明？”安帝眸色冷沉，他对宋家本就不满，既是不喜他们与陆家结亲，今日早朝陆家勾结御史台中之人攻讦萧燕，
甚至当朝逼迫他这个皇帝，也都是因为宋家这些上不得台面的烂糟事情。既倚老卖老，便去其告命。陛下，宋弘满眼惊错。安帝冷淡道：你父宋国公哀事已久，其卷内告命本是破例恩赏，可你母亲却不知感恩，大闹积云巷，让朝堂京中皆因他废扬。今日朕处齐国夫人之号，念其年迈留待如人，居家思过，若有再犯，绝不轻饶。至于宋家子，小小年纪便心性狠辣，既无识人之明，又难宁内为清净，那陆侍郎就先别干了，发回翰林好生修身养性，学会做人再为官。宋弘管束家中不严，罚俸3月，以儆效尤。宋弘跪在脸色惨白，眼前泛黑的同时，几乎晕厥过去。萧燕，宋侍郎还不谢恩？宋弘喉间气血，可对上安帝满是冷凝的目光，只能浑身发冷的叩拜在地。臣宋弘，谢陛下隆恩。一场早朝结束，原是两方博弈，最终萧燕却半点未曾受损，反是陆重远这边不仅折了一个御史台的心腹，还与皇帝博弈之间输得一塌糊涂。宋家更惨，既丢了老夫人的诰命，又损了一个前途无量的宋锦修。待到从大殿中出来，宋弘脸色惨白，望着施然而出的萧燕，萧督主好狠的手段。过誉。萧燕眸色清浅，若不是你们盯着个小女娘，本督这些手段也无处施展。宋弘气得喉间心甜，萧督主倒是护他，可你是不是忘了宋唐宁也是姓宋的？就算真得你庇护他，也还是宋家人。那又如何？他若愿意改姓萧也行。你！宋弘勃然大怒，陆重远伸手拦着他：萧燕，你何必这般咄咄逼人？朝中抬头不见低头见，你这般插手他人府中之事，未免太过了。几个小儿之间胡闹，竟也值得让你搬上朝堂？老夫往日当真是太过高看你了。萧燕散漫着眼笑了声：本督倒从未高看过你，陆公还是一样的虚伪。你老与其跟本督打着嘴仗，不如想想何宗然殿前执鞭受戒，那脸皮能撑住几天吧？日头正好，圣光漫于肩头，他瞧着那头刚醒过来满目狰狞厌恶的何御史。咦，何大人醒了？那正好，趁着陆公还在，上廷杖吧。一群工人上前拖着何宗然便到了台阶之下，将人压在台子上，取了庭棍过来。何宗然脏腑生疼，伏在地上嘶声道：萧燕，你个阉狗，你今日如此欺我，定然不得好死。你啊！一声惨叫，棍棒落在他嘴上，那何御史满嘴是血。可别打坏了何大人的嘴，明儿个还得背读儒家5经，打腿就成，抬着跪着，不妨碍受罚。萧燕同人近臣，说出的话让陆氏身后那些朝臣都是目眦欲裂，而那些个行刑的工人未曾再伤那何御史脸面，只是拿着庭棍朝着他下身打去。那些个棍棒足有3尺宽厚，每一下都落实皮肉，沉闷的响声之下，甚至能听到骨节断裂的声音。那何宗然先前叫嚣的多厉害，此时就疼得有多狼狈，只不过挨了3、5下，就已然忘记刚才风骨，趴在地上，恨不得将心肝脾肺都连血吐出来。他不断的惨叫哀嚎，嘴里叫声惊得殿门前朝臣都是脸色惨白。萧燕抬眼看向殿前时，无论是宋弘还是其他人，都是齐刷刷的避开他眼。何大人忠肝义胆，本督还是佩服的。陆公待会儿记得将人抬出宫去，许你家那医术惊人的府医替他瞧瞧，若不然明早殿前见不着他，那可就是抗旨的大罪了。本督可不想带人抄了何大人府邸。这年头骨头硬脑子蠢的人不好找了。徐徐朗朗的声音点起一片火气，萧燕袍居轻扬，转身就走。徒留陆重远等人站在殿前，气的脸上乍青乍白，咬碎了一口老牙。听着那些人在萧燕离开之后骂着他阉狗佞臣，嘴里滔天的污言秽语，恨不得将一切恶言都落在萧燕身上，可偏偏连谩骂之时都是压低了声音，生怕被人听去了一星半点。曹德江脸上露出嫌恶之色，跟在他身后的那些寒门官员也都是纷纷鄙夷。先前朝堂之上这些人如何弹劾萧燕，他们有目皆睹，后来何宗然露头后，他们怎样将人推出来，人人避之不及，他们也看得清楚。曹德江等人虽也觉得萧燕行事张狂无度，可这陆党的人才是真正上不得台面，瞧着就叫人想要啐上一口。曹公，萧燕今日这般不饶人，陛下依旧纵着，看来陛下对世家的忍耐是到了极限了。文信侯压低了声音。曹德江面色微沉，萧燕所行未必是坏事，他们这些清流门户这些年屡遭世家打压，寒门世子难以出头，若真能除了世家，对朝堂对天下都是好事。文信侯道：那宋家那边？宋家攀权富贵，讨好世家，毫无半点宋国公当年风骨。萧燕此人睚眦必报，我总觉着宋家这是有些蹊跷。曹德江低声说完后，扭头看向文信侯：我记得你家夫人与成王妃交好，不若让她去成王府探望一二。文信侯愣了下，随即点头：我回去问问。第45章护食。宋唐宁全然不知宫中之事，搬到积云巷后，府中没有尊长需要他每日请安，屋中也全都是自家下人。秦娘子交代了他要多休息，
才能早些康愈。府里的人皆知道他有伤不敢惊扰。花无守在房檐下遣散了院子里打扫的下人，围着炭炉烤着番薯。唐宁一觉睡至晌午，才被外面传来的烤番薯的香气馋醒。女郎这鼻子当真是厉害，睡梦中都能闻见香气。下头奴婢捧着水过来，让唐宁洗漱净齿，又替他将头发挽成个小髻。花无就捧着包好的番薯递到了唐宁嘴边，奴婢才刚烤好呢，女郎就闻着香气醒了，正巧快尝尝好不好吃。唐宁就着他手咬了一口后，眼睛亮了起来，好甜。对呢，昨儿个夜里奴婢在厨房里寻着，削了个生的，啃了2口就觉着甜，想着烤了女郎肯定喜欢。小丫头贴心的将皮剥干净后，将番薯放在青瓷小碗里，取了汤匙放在碗里，让唐宁舀着吃。唐宁掌心握着汤匙，吃着眼睛弯了起来，朝着花无道：“再烤几个，晚些给隔壁送去。”说罢想起萧燕金贵冷凛，不食人间烟火的样子，很难想象她抱着番薯啃。他连忙反悔：“算了，阿兄恐怕不吃。”“不吃什么？”门外有声音传来。唐宁含着汤匙抬头，就见程王妃领着蒋嬷嬷从外间进来。她脸上施了粉，薄薄的胭脂盖不住眼底青黑，哪怕入内时神色如常，唐宁也能瞧得出程王妃脸上遮掩不住的疲惫和不济。姨母，唐宁连忙放下汤匙就想起身，被程王妃一把摁了回去。好好歇着，乱动弹什么？秦娘子的话是忘记了，你这腿得少走少动，养好了才成。唐宁只得坐了回去。秦娘子来过了吗？今天好些了没有？程王妃坐在他身旁，瞧了眼桌上的东西。你这是用的午膳呢，还是吃的零嘴？唐宁有些不好意思，我才刚起。花无端着煮好的茶汤送了过来，那隐约茶香瞬间盖过了番薯的香气。女郎昨个儿睡得有些晚，今天早上瞧着觉甜，奴婢就没唤醒她。秦娘子早起来过一趟，瞧了眼女郎气色流了就走了。奴婢原想着女郎还得再睡一会儿，哪知道嗅着奴婢烤番薯的香气就醒了。程王妃闻言顿时笑了起来，还是个小馋猫呢。唐宁嗔怒地瞪了花无一眼，红着脸朝着程王妃道：“我才没有，就是昨夜想事情没睡着。”被打去盯着，唐宁招架不住，连忙转移话题：“姨母这会儿过来还没用饭吧？午饭厨房里正坐着，姨母跟我一起吃些。花无，去叫厨房再多添几道菜，记得加到酱香鸭脯，其他菜里也别放姜心，姨母不喜欢。”花无忍着笑答应下来，转身退了出去。程王妃听着宋唐宁还记着他的口味和喜好，眸子里忍不住就染上柔软。瞧瞧，难为还记得我口味。蒋嬷嬷轻叹了声，女郎如此乖巧体贴，也难怪王妃将她疼进了骨子里。番薯有些凉了，唐宁放在一旁没再吃了。他与程王妃闲话了几句，见蒋嬷嬷转身去了外间，他才挪了挪身子，靠近程王妃：“姨母，昨日你去京兆府后出了什么事？”那京兆府的吴大人叫人将宋淑兰的急书给我送了过来。程王妃愣了下，他送了急书过来。唐宁点点头，他说宋家的人去过京兆府讨要急书，还说那原件因为走水毁了，吴大人觉察着宋家这事有些不对，便让人另外补录了一份给我送了过来。他倒是机灵。程王妃只消一想就明白了吴怀的用意，知他怕是想借唐宁的手将东西交给萧燕。他原是不想这么早与唐宁说起成王的事情，可是转念一想，有些事情没必要隐瞒。那急书不是毁了，是被谢天瑜拿走了。见唐宁睁大了眼，程王妃扯扯嘴角说道：“是不是很不可思议？他几日前就已经去过京兆府，不仅早就知道宋淑兰身份有异，还私下拿走了他的急书，可是他却未曾跟我提及过半句，还佯装着派人去了安州，一面帮着宋家欺瞒于我。我与他夫妻近20年，直到昨日才发现他与我这些年所认识的相差太多，我也好像没有真正了解过他。姨母，唐宁有些担心。”程王妃伸手捋了下他头发：“我已经另外托人去查宋淑兰跟宋家的事了，你手中那封急书暂且先收着，别叫人知道。等我查清楚后，我想借着这次的事，看看你姨父到底能为瞒着我做多少事情。”唐宁担忧道：“那姨母要当心一些。”“当心什么？”程王妃失笑：“谢天瑜充其量就是舍不得宋家姻亲，想要息事宁人替宋家遮掩，他难道还能害我不成？”唐宁嘴唇蠕动了下，刚想说什么，就被他用力薅了下头发。“行了，别担心了，我心中有数，你好好养伤就成。”程王妃显然不太想说成王的事情，直接就转了话题，说起了别的事。唐宁见状也只好安静下来，等着厨房的饭菜做好，花无领着人送了上来，程王妃便好似忘了成王似的，极为高兴地陪着唐宁用饭，还连带着将花无和蒋嬷嬷也拉上了桌，有意松缓气氛之下，主仆4人都是吃得高兴。饭后过了一会儿，贺伯便笑着走了进来：“女郎，前几日您说想要买些仆人，督主今儿个一早吩咐人事那边送了些人过来，您可要亲自挑挑？”唐宁惊讶：“阿兄不是要上朝？”贺伯说道：“上朝前交代的，尽侍卫去办的，眼下人就在前院。”程王妃坐在一旁，喝着刚煮好的茶汤消食，一边笑着说道：“你这位阿兄倒真是体贴，我原想着
你身边只有一个花无，该再添几个人。既然他都让人送了过来，那就把人都叫过来看看吧，正好选几个合用的。唐宁也有此意，何伯，你让他们过来吧。都主府要人，人事那头送来的都是最好的伢子，长相既不会太过招眼，却也都是清秀周正，而且都是识文断字。听闻里头有一半都是家中获罪没为女奴的，别说是唐宁，就连陈王妃也是惊讶。静云让他们每个人都各自介绍了自己后，陈王妃跟唐宁商量着，挑选了4人，以春夏秋冬取了名后，留在院中暂且给花无打下手当3等女使，其余的又挑了近20个粗役充实府中。何伯将唐宁选中的带了下去，剩下的便让衙人领走。等挑好了人后，静云才领着个身穿青衣、面容清冷的女子进来。奴婢林英见过宋娘子。这时唐宁看着行礼的女子，面露疑惑。静云解释说道：“林英是都主手下8大隐卫之一，身手极好，又熟知京中各处之事，都主让她留在宋小娘子身边保护你。”唐宁微怔看着跪着的女子，她虽然不知道林英到底有多厉害，可是能成为萧燕手中隐卫被她看中的，那必定不是简单人物。她连忙摇手说道：“这不行，阿兄既费心培养出来，定是留有大用，哪能留在我身边糟蹋了才能？”他脑袋摇得跟拨浪鼓似的。我身边有花无，又有惜春他们4个，已经够了，让林英子回去吧。林英愣住，忍不住看向一旁静云。静云也是神色重正：“宋娘子不要林英。”唐宁连忙说道：“不是不要，实在是这位子留在我这里太浪费了，我已经有行护卫他们保护了，又有这么多仆役，再将这位子留下来也没有地方安置。你去跟阿兄说一声，让这位子回去吧。”“您当真不想要？”“真的真的。”静云见唐宁是真心不想留林英，而且话里也满是真切，那双黑白分明的杏眼里不带半丝贪色，他突然好像就明白了，为何向来冷情淡漠的都主会对宋小娘子这般特别。静云神色温和下来：“既然宋娘子不要，那我先让林英回去。”唐宁连忙点头：“麻烦了。”静云跟林英出去时，刚到转角就听到身后传来陈王妃隐约声音：“刚才那林英瞧着不错，身手又好，你留在身边对你有好处。”“我知道，可是阿兄处境不易，京里头好些人都想找阿兄麻烦。那位子瞧着就是厉害的，留在我这里倒不如继续替阿兄做事。而且我已经占了阿兄好些便宜了，不能太贪心的。姨母，等回头惜春念下他们上手了，我这里也不缺人了。你呀。”陈王妃满是无奈，唐宁跟他撒娇，二人说话声音极小，可对于静云他们来说却丝毫不阻碍听得清楚。林英神色微缓：“这位宋小娘子好像还不错。”静云点点头，原还担心都主对她太过在意，可她能寄情，倒是我想错了。都主身世不能被人察觉，所行每一步也都于悬崖深渊，稍有错漏便是万劫不复。宋小娘子能记得都主待她的好，倒不枉费都主对她的用心。宫中事多，萧燕天色渐暗时才从宫里回来，听静云说起唐宁不愿留下林英的理由后，他嗯了声：“不想留就不留吧，反正京城之中他能护他周全。今日朝中都主可有被人为难？”静云接过他解下的披风。萧燕嗤笑：“本都几时没被人为难？”跟在后面的沧浪笑出声：“咱们都主今日在朝中大杀四方，舌战群儒，弄掉了个碎嘴的御史，把陆家那老头子气得差点吐血。”静云默了默，想起他家都主在京中那人人喊打，能吓得小儿啼哭的恶名，觉得自己的确问了句废话。都主。萧燕刚走到书房前，就听到有人来禀，隔壁宋小娘子让人送了东西过来。拿过来。那人提着个食盒递给了萧燕，萧燕有些好奇的打开后，就瞧见里面放着些还冒着热气的饭菜，那菜色都是简单的，只嗅着一股辛辣扑鼻。白莹莹的米饭旁边还摆着2个烤得焦黄的番薯。咦，怎么还有2个番薯？沧浪伸手就想去抓，萧燕啪的一巴掌打在他手背上，食盒一盖就换了个手接过提着。宋家今日受贬，指不定会起别的心思，让人盯着些。还有那个何宗然，别叫他死了。沧浪疼得嘶了声，眼睁睁瞧着自家督主提着食盒进了书房，顺手关上了房门。他嘟囔着说了句小气，里面萧燕仿佛没听到那声音，只提着食盒走到桌边。屋中书墨清幽，待到重新打开漆红盖子，那浓郁香气瞬间扑鼻。萧燕捏着依旧还有些烫手圆溜溜的番薯，仿佛瞧见小女娘翘着眼唤他阿兄的样子，嘴角轻扬着，俊逸剑眸被烛火光影染上了温软。金贵冷白的手指剥开胶皮，薄唇轻启，咬一口黄澄澄的软肉。萧燕喉间微滚，好像还挺甜。第46章，小海棠也是护短的。第二天一早，唐宁就接到了隔壁送来的谢礼。云纹锦卷包着复色海棠的花种，几十株已经结苞，花叶繁复比人还高的垂丝海棠，还有10余株极为珍贵的西府海棠幼苗。花鸟司10余工人小心翼翼将花木搬进府里时，花无瞠目震惊：“都主这是搬空了御花园吗？”惜春几人以前也是见过世面的，可瞧着那满院子的花木，也是惊呆了眼。“女郎，
这些都是宫中的，应该是吧？唐宁有些呆滞的无措，他只是跟萧燕讨要几株花枝，想着回来之后种着长起来后再分株培育，可谁知道萧燕居然搬回来这么多。花鸟司领头的是个上了年纪的工人，姓季，笑起来跟弥勒佛似的。季公公早就听闻过萧督主为着这位宋小娘子险些当朝斩了御史，对着宋唐宁毫无半点宫中架子，脸上堆满了笑。宋小娘子，这些都是萧督主让我们送来的，这副色海棠的花种可以先留着，晚些奴才教您该如何育苗。只是这些已经成年的海棠跟幼苗得尽快种下去，否则泥水干了花枝会受损。萧督主交代奴才听您吩咐，您看这些都要种在哪里？唐宁连忙说道，就种在这院里，从这里绕着墙边种过去就好。季公公问清楚地方，又询问了唐宁大概想要个什么样子的海棠园，大致规划了下，便领着花鸟司的人忙碌了起来。院中泥土被翻开，一株株海棠被种了下去，虽然还未开花，可那欲开未开的花苞让唐宁已是欢喜。督主，身后有声音传来，唐宁回头，一双眼顿时绽开，唇边抿出清甜梨窝。阿兄，这么大日头，怎么不去躲躲？萧燕衣袍略动，牙岸高伟的身形到了他身旁，直接遮住了刚才还有些刺眼的阳光。见他小脸晒得微红，鼻尖也冒出晶莹细汗，他递过一方锦帕，仔细晒着。唐宁接过擦汗，有些不好意思，我看花一时忘了，阿兄怎么这会儿回来了？今日朝中无事，便回来的早些。他瞧了眼小女娘高兴模样，目光落在不远处热火朝天种着海棠的花鸟司中之人身上。这些花可还合眼，我也不懂这些，叫他们随意挖了些。你若是喜欢，待会儿再叫人去宫里挖些回来。够了够了！唐宁连忙开口，那可是宫里，又不是谁家的菜园子，这么多花木送出来，他都怕有人抓着尾巴，指责萧燕擅权徇私贪污公务，他哪敢让萧燕再去？阿兄，你让人送这么多花木出来，会不会被人说嘴？他捏着锦帕担心。萧燕顿笑，你对本都是不是有什么误解？啊，本都恶名遍野，谄媚于圣前，人人都道萧贼奸佞，弄权于朝堂。见小女娘满脸茫然，他伸手摘掉她发间不知何时落下的叶子，收手时神色慵然。这当奸臣的自然有当奸臣的体面，若是连掘几株花木都得拒人说嘴，那本都这些年岂不是白活了？唐宁瞬间窘住，阿兄，他又不是小孩子，做什么拿话逗他？萧燕喉间溢出些笑，侧头瞧他乌眼圆圆，只告诉你喜欢就拿着，本都还不至于为这几根花木就栽了跟头，我既能让人送出，宫中自有分寸。花鸟司的人手脚本就极为利落，见着萧督主居然亲自过来，手中速度又快了几分。萧燕见日头太盛，换了唐宁去了一旁凉亭。惜春和念夏送了点心茶水过来，他瞧着送完东西就快速退下去的二人，朝着唐宁问道，这新来的婢女如何？挺好的。或是因为心情好，唐宁说话时尾音上翘，染着几分沁人的绵软。他们都是家中获罪受了牵连，被贬为奴的，先前受过一些罪，为人谨慎之礼，也极为懂规矩。而且昨夜我与他们谈过，除却惜春和念夏，凤秋和忍冬都是学过管家的。我正想要人帮着我整理一下我外祖父和阿娘留下的遗物清单，而且等跟宋家那边掰扯清楚后，我还得将阿娘他们留下的产业跟宋家做个切结，银钱之上绝不能让他们多占分毫，也不能落人话柄。宋家没教过他管家的事情，姨母往日倒是提过，可他那会儿光顾着想要讨好陆直年，学那些没什么用处的琴棋书画，对于姨母先前送来的账本账册只学了个半调子。宋家将他养得清高不沾铜锈，就连陆家对他好像也从未要求过这些。他以前只以为他们疼他，舍不得他受管家之苦，可后来经历许多才隐约明白，他们或许本就有意养废了他。他们觊觎外祖父和阿娘留下的东西，陆家也从未想过要一个精明的儿媳。如今他既要离开宋家，也已经决定与他们从此再无干系。那无论是本该属于二房的家业银钱，还是属于阿娘和外祖父的东西，他都得一分不少的拿回来。萧燕眸色宽纵，可要我让人帮你？唐宁摇摇头，先不用，阿娘留下的东西都有清单，二房产业也有契书，宋家那头做不了价的，我想先自己试试，若是有不懂的再找阿兄。可以。萧燕手中杯盏落在桌上，抬眼看着唐宁，你可知宋家老夫的手废了？唐宁嗯了声，知道。前2日的事情闹得那么大，萧燕又是胁迫太医署，又是与御史当朝对峙，那位御史台的何大人被生生打断了腿，却还得拖着病体让人抬进宫中，跪在殿前受戒。据闻今早刚扛过10鞭子，那何大人就吐了血，若不是陆家的人请了大半个太医署齐聚何家问诊，指不定那口血真就把人给吐死了。怕吗？萧燕抬眼看他。唐宁摇摇头，不觉得本都心狠。为何要说阿兄心狠？是他们先存了歹意，阿兄护我才动他们，我又不是不知好歹之人。往日光听萧燕恶名，直到他杀人如麻，歹毒狠辣，
可唐宁认识他之后，虽只短短几日相处，却看得出来他并非嗜杀之人。朝中之事他不太清楚，可宋家那边若非他们屡屡招惹，想要逼他，他怎会下了狠手？他又不是白眼狼，阿兄护着他，他却去帮旁人。你是我阿兄，我自然向着你。别说阿兄没错，就算真有错，那肯定也是旁人的错，是他们先来招惹阿兄的。可你知道，外间与我恶言者不止一两人，那又如何？唐宁神色不变，心思阴晦者向来三五成群，嫉妒阿兄的那些人肯定彼此认识，他们比不过阿兄，就只能私下勾结串联，一起说阿兄坏话。萧燕被他这番奇奇怪怪却又理直气壮的话给逗得眼睫轻扬，领桂黑眸里染上笑意。你倒是帮亲不帮理，谁叫你是阿兄？萧燕喉间轻笑，光影散漫间，如寒霜融于春光。沧浪站在庭外，瞧着自家督主笑盈于眼的样子，忍不住责了：这宋小娘子蜜罐子成精吧，嘴巴这么甜。花鸟司的人专司花草，只大半个时辰就将院中打理妥当。等送走了花鸟司的人，别院来人传信说先前发疯的那人清醒了些，萧燕便也没在唐府多留。宋唐宁留在后院里欣赏了许久还没盛开的海棠，瞧着那鼓鼓囊囊仿佛随时要绽开的花苞，想着待到3、4月时满园海棠的美景，心情好极了。只等用过晚膳，听闻外间说宋家三房的人来了时，他脸上笑意瞬间就收了几分。来的是谁？是三娘子。宋家三房有一子两女，嫡出的二郎宋景南在外游学，同样嫡出的四娘子宋渊之跟随三夫人于是回了外家，府里只剩下个三房的庶女宋如。这位三娘子生母出身很低，有孕也是因与宋谭一场意外，三爷宋谭并不喜欢她生母，嫌恶她血脉低贱，待到孩子生下她生母血崩，连带着对这个生来就带霉运的女儿也生了厌弃，只随意取了个名字就扔在了府里赡养着。宋如性子怯弱，胆子极小，因不得人看重，平日极少踏出房门，在府里更是没什么存在感。若非今日突然过来，花无都快要忘记了府里还有这么一位女娘。见唐宁拧着眉，花无说道：女郎，三娘子过来指不定是为了府里的事情，要不然奴婢让行护卫将人撵走。唐宁摇摇头，不用，让她进来吧。外头月色清冷，宋如有些害怕地掐着手指，纤弱身形被头顶灯笼的光照得格外苍白。他小心看了眼身前高立的府门，忍不住生了几丝退怯之心。正当他犹豫着是不是要离开时，就突闻门前人唤他进去。宋唐宁在花厅见到宋如时愣了一下，实在是进来的女娘瘦得有些惊人。明明是国公府金尊玉贵的女娘，可身上衣衫洗得有些泛白，哪怕竭力穿着妥当，那裙腰也大了一截，松松垮垮遮不住干瘪身形。二子子，宋如声音极细，带着几分中气不足，入内后就低着头含着胸，神情怯弱。唐宁对宋如时不似宋家人那般浑身是刺，开口是温和：这么晚了，你怎么过来了？是打扰到二子子了吗？宋如揪着衣袖。唐宁见他紧张的手指都发了白，背脊也绷了起来，仿佛生怕他说一句打扰，他忍不住无声轻叹：没有，只是外间天色已暗，你突然过来，我有些意外。花无，去替三娘子取些热茶过来，再取些点心果子，要好刻画的。宋如吓了一跳，连忙摆手：不用不用，我只是过来看看阿紫。似是怕唐宁误会，他小声说道：府里有些乱着，阿兄他们都顾不得我，我是偷偷出来的，父亲他们不知道。我只是听说二子子昏迷不醒，就想过来看看。二子子既然没事，我就先回去了，免得父亲他们察觉。他声音细细小小，巴掌大的脸上带着紧张，朝着唐宁扶了扶身子，就想要离开。唐宁连忙叫住了他：既然来了，做什么急着走？反正你也说了，府里正乱着，多留一会也没什么。可是，别可是了。唐宁朝着宋如招招手：你不是说你是过来探望我的吗？我正好也有些饿了，你陪我吃点东西吧。宋如有些愕然，抬头时眼睛顿圆：怎么，不愿意？不是。宋如连忙道：我愿意的。宋如的性子是真的怯弱，一点动静就能惊得他不知所措。他好像从不懂得拒绝，也怕让人生气。唐宁轻易就将人留了下来，等花无领着惜春他们送了点心茶水上来，唐宁就见到他喉间咽了咽，却飞快移开了眼。陪我吃些吧，我一个人吃着不香。唐宁塞了一块酥饼给宋如：二子子，尝尝。宋如小心看了唐宁一眼，见他眼里是笑，这才放松了些，捧着那酥饼小口小口的吃了起来。小姑娘动作很轻，吃的也很小心，明明是容易掉渣的酥饼，她却连细碎的饼屑都没落下。她白得不见血色的小脸，衬得脖梗细的惊人，小巧的下巴尖尖，捧着酥饼时衣袖滑落，露出的腕骨都因瘦弱凸起。宋唐宁看着宋如有些唏嘘，他以前是从来没有关注过这个三房的妹妹，因着三叔不喜，三房嫡子女也厌恶，加之宋如自己性子怯弱嫌少，与人来往，就连府里有时候家宴都瞧不见他身影，
满是娇贵的她自然也不会越过三房留意宋如处境。直到上一世她被关了起来，这个从不起眼的三妹妹却是宋家除了花无之外唯一一个真心问过她安好的人。她不敢放她出去，也不敢跟宋锦修他们交恶，她甚至不敢替她说一句话。她只是在花无死后偷偷递几个馒头，悄悄说声二子子你要安好。她每次从墙边的小洞扔东西进来时，那手腕都细得与常年不见天日苟且活着她一样。宋唐宁见她吃完一块酥饼，又递了块软糕给她，慢慢吃。还有第47章，三叔是三叔，阿如是阿如。宋如只觉得自己好像掉进了什么美梦里，一块接一块的糕饼下肚，饿得有些发慌的肚子充实起来。宋唐宁知道他向来少食，也不敢给他吃的太多，待两小碟点心空了后，见小炉子上的茶汤沸腾起来，他舀了些进杯子里，放在宋如身前。点心太干，喝点茶汤润润。谢谢二子子。宋如脸颊浮出浅浅薄红，倒叫人没那么苍白。他捧着茶杯偷看了一眼对面的二子子，明明他脸上敷着药，衣裙也无往日华丽，可无端却比他以前隔着墙角看到的那个恣意笑闹的二子子清静许多。二子子，你的脸，我脸没事，用药养养就能好起来。宋如闻言乖巧哦了一声。唐宁看着他，府里现在怎么样了？宋如迟疑了下，小声说道，前日祖母受伤回去之后就一直高热不止，昨日本来已经好些了，可是大伯母因着阿兄被贬的事在府里大吵大闹，结果祖母也知道陛下摘了他诰命，夜里又发作起来。他像是怕唐宁嫌弃他没用，捧着杯子脸色纳纳。我去不了祖母那里，父亲也不允我去市集，所以我也不知道祖母眼下到底怎么样了。我只是远远瞧见那边院中乱糟糟的，还去了好几位太医，大伯父在屋里砸了杯子，还将大伯母也骂哭了。别的他不敢打听。唐宁闻言倒是没奇怪太医署的人去宋家，毕竟萧燕不许人替宋家诊治的事情都闹上了朝堂，他要的只是宋老夫人一只手，旁的自不会落人话柄。太医署的人也都是人精，知道事情闹到圣前也不会明面再得罪宋家。二子子，宋如见他沉思的样子，犹豫了下问道，你还会回去吗？唐宁抬眼看他，为什么这么问？他嘴唇蠕动，我见阿兄去你院子里了。唐宁眉心顿皱，什么时候的事情？宋如低声道，就昨天夜里，我睡不着想要消消食，就遇见阿兄和大子子。阿兄饮了好些酒，醉醺醺的喊你名字，后来大子子不知说了什么，阿兄就动了气跟他吵了嘴，我有些担心他们出事，跟了一会儿，就见他和大子子去了你院子里。唐宁瞧着瘦得皮包骨头的宋如，不信他会大半夜起来消食，宋如十之八九是又被人克扣了饭食，夜里去找吃的，结果撞上了宋锦修他们。只是宋锦修和宋淑兰去他的世安院里做什么？宋如显然是不常说人坏话，胆子也极小，像是怕宋唐宁会追问。说完后就将茶杯放回了桌上。二子子，我出来很久了，该回去了，我叫人送你回去。不用。宋如急声拒绝后，见唐宁皱眉，连忙解释，我是偷偷出来的，只是想看看二子子是否安好，府里现在乱着，要是让他们知道我来了积云巷，二子子会麻烦的，我自己回去就好，二子子好好养伤。说完他顿了顿，谢谢二子子的点心。小姑娘说话跟文娜似的，不仔细甚至听不清她后面那句道谢。宋唐宁只觉得她胆子实在太小了些，原是想要人送她，可宋如说什么都不愿意，最后唐宁只能放了她离开。花无送了人回来后，脸色就有些奇怪，女郎三娘子竟是一个人走着来的，身边连个下人都没有。宋家好歹是国公府，府里无论是郎君还是女娘，身边都是配的有仆役的，就如宋唐宁，她身边原也还有2个丫鬟，只是先前因卖主讨好宋淑兰被她撵了出去，但至少还剩下个花无。可宋如倒好，身边竟是连一个人都没有。宋唐宁皱眉，有让人跟着吗？奴婢跟行护卫说了，他会派人送三娘子回去，女郎放心吧。花无扶着唐宁回了后院住处，待到替他将外衫褪下，才忍不住问，女郎，你说三娘子来找你到底干什么来了？咱们往日里跟她也没什么往来，女郎在府里住着时也从没见她上过门，一年到头都说不了2句话。3房跟2房的院子相隔得有些远，加之宋如很少去其他人院子，花无还是去岁中秋时远远瞧见过宋如一回。他伸手替唐宁将脸上的药洗净，一边替他重新上药，一边说道，三娘子该不会是帮着府里来打探消息的吧？应该不是。脸上有些刺疼，唐宁吸着气说道，他想必是听了外面的话，以为我吐血晕厥，所以来看看我。花无手上动作仔细，只是神色间满是怀疑，三娘子会这么好？脸上药全部敷好，等刺痛被清凉盖过，花无仔细看了一遍没有疏漏之处，才端着水盆过来拧了帕子，一边帮着唐宁擦脸，嘴里却还絮絮叨叨，大娘子就是三爷带回来的，要不是府里也乱不成这个样子，三娘子不帮着三爷就不错了，还能特意来看女郎。现在老夫人一品高明没了，
只留了个最低等的儒人，满京城是个命妇都能比他高上一等。大郎君更惨，说是被发回翰林院修身养性，可陛下没给他任何官职。那翰林院本是帝心所在，大郎君却无处立脚，去了翰林院无事可做，被人嘲讽；不去翰林院，那就是对圣上不满；去不去都遭人羞辱。萧督主为着自家女郎毁了大郎君前程，宋家那边现在恐怕恨不得撕了女郎。宋唐宁闻言却道：“三叔是三叔，阿如是阿如，而且他也不单单只是来看我。”啊！花无茫然。宋唐宁抿抿唇，他上一世勉强算是跟宋如相处过一阵子，也知道他性子。宋如懦弱胆小，卑怯怕事，他从不敢违背宋谭他们的意思，却也是真正的心善。就如他知道他被宋锦修他们所害，不敢放他出来，却能偷偷背着所有人给他送吃，让他好好活下去。他今日过来，也应该是看到了什么，不敢与他直言，却又怕他不知道。宋锦修和宋淑兰半夜进他的院子，恐怕没做什么好事，亦或者二人醉酒争执间说了什么不好的话。宋如不敢告诉他，又怕他出事，所以只能旁敲侧击地提醒他一句。第48章，遇事不决找阿兄。花无听着宋唐宁的话，满脸不解，那三娘子为什么不直说，反要吞吞吐吐，旁敲侧击的？他为什么要直说？可他不是想要提醒女郎，他想提醒我，是他良知未泯；他不直说，是他处境不允。唐宁早已不是什么都不懂的小女娘，经历人心险恶，深知宋家的狠毒，她才更能明白宋如处境不易。阿如不得三叔喜欢，被府中长辈厌弃，三房这些年对她视若草芥，她在府中地位甚至比不得那些稍被看重的女使。她本是国公府女郎，身边却连个伺候的人都没有，偶尔饱食一餐就能满足感激，这般境况她自是要小心翼翼才能活着。看着花无神色怔愣，唐宁轻声说道：“阿如不像我父母双亡，有姨母和阿兄护着，宋国公府里还有他的亲生父亲，一句话便能定他生死前程。他能提醒我一句，已是冒着风险了。若是说的太过直白，我性子急闹去了宋家，他头一个就会遭殃，宋家必会拿他开刀。而且他也不知道我跟宋家将来会如何，万一我跟他们修好，那国公府更是没了他容身之地。宋如也是要活命的。”宋如从积云巷出来之后，外间天色已经彻底暗了下来。他不知道二子子能不能听懂他的意思，也不知道他这么提醒有没有用，可他不敢再说得更清楚。他得罪不起阿兄，也得罪不起大子子。街头行人变少，也没了白日热闹喧哗，周围空荡荡的夜色让他脸色越发的白。宋如朝着宋家走着，只觉身旁越来越安静。他不知道身后有人相送，只提着裙摆越走越快。等穿过小巷时，不远处一只野狗撞翻了路边的竹筐，砰的一声，吓得他险些尖叫出声。宋如紧紧捂着嘴，缩着肩膀瞧着窜过去的黑影，浑身发抖，眼泪悬于眼眶许久，又强行咽了回去，扯着袖子抹了抹眼睛，小声替自己打气，说了句不怕之后，才又继续前行。只是月色之下，那脸更白了。杭丽远远追在宋如后面，见宋家三娘子边哭边走，皱眉抿了抿唇。等到了宋国公府门外，原是想着宋如会直接进去，哪想到他突然脚下一转，就绕开了正门。杭丽一愣，他怎么不进去？宋如提着裙摆绕着宋家大门越走越远，杭丽好奇跟了过去，就见他穿过一条小巷，走到一株大梨树下。小女娘满是警惕的左右看了一眼，确定周遭无人之后，就手脚利落的低头扒开梨树后的草丛，露出里头藏着狗洞。杭大护卫眼睁睁的瞧着宋家三娘子从那小洞钻了进去，满是沉默。所以这就是他所谓的偷偷出府。宋如丝毫不知道自己被人瞧了个干净，钻进府里后就连忙将墙边的草丛恢复成原样。他拍掉身上尘土，避开有人的地方，想要偷偷回了自家院子，哪想半路却是一道声音突然在身后响起：“宋如！”宋如身形一僵，回头瞧见身后跟着几个吓人的宋谭时，脸上瞬时煞白。“你去哪儿了？”宋谭皱眉。宋如紧紧抓着衣袖，忍着害怕低声道：“我在后院走了走。”“这大半夜的，有什么好走的？”宋谭见不远处女孩身子一抖，脑袋恨不得能垂到地里去，那满是怯弱卑贱的模样，简直像极了他那个上不得台面的亲娘。宋谭越发不喜，府里这几日乱着，你是不知道，你祖母还病着，你不私替他祈福，盼他早日康复，倒还有心思在这里闲逛，不孝的东西，我当年就不该留你。宋如被骂得脸色雪白。宋谭眉心紧皱，看着他怒道：“与你说话，不知道回话吗？”宋如身子一抖：“你什么你？回句话都说不利索，与人回话要直视人眼，停止了奸计。你看看你这卑贱样子，哪有半点像是国公府的女娘？”宋谭将刚才在前院积攒的怒气全都发泄出来。宋老夫人好不容易行了，却哭闹不休。宋红为着宋锦修的事情也满脸阴沉，说话阴阳怪气。
明明是他们大房惹的事情，却连累他也跟着遭人耻笑，那衙中都快要待不下去，他简直受够大房的人了。宋谭将满腔怒火都落到了这个看不顺眼的庶女身上，也不管宋如满是惨白的脸，厉声斥骂道：“还站在这干什么？还不滚回你的房里去好生待着，别在外面给我惹事！若是闹出什么事端，别怪我不讲父女情面，真是丢人现眼！”杭丽藏在暗处瞧着宋红骂了一通后，甩袖离开，徒留宋如孤零零地站在夜色里。本就瘦弱的小女娘垂着头一动不动，肩膀却是微微颤抖。杭丽眉心紧皱起来，只觉得拳头都硬了。这宋家都是些什么不要脸的玩意儿，竟会欺负小姑娘，简直一窝子无耻之尤。杭丽抬腿朝着脚边一块石子踢去，只片刻不远处就传来宋谭惨叫，伴随着砰的一声重物落水的声音。三爷！天哪，三爷落水了！快来人啊，快救三爷！宋如有些发傻的抬头看着乱成一团的几人，听着那边跟下饺子似的，一声接着一声的扑通声，苍白的小脸上满是呆滞，那眼泪也悬于眼眶，都忘记了往下落。杭丽，完了，打歪了！积云巷这边，宋唐宁都已经打算歇下了，外间杭丽找了过来，隔着屏风瞧得外面站着的人影，唐宁神情错愕：“你说你把谁打了？”外头杭丽低声道：“宋家三爷。”唐宁沉默了片刻：“把人打死了？那他得赶紧去找阿兄。”杭丽瞬间噎住：“没有。”就是腿断了。他原是想教训一下不是东西的宋谭，那石子也只是想让他摔个狗啃屎丢一下脸，可哪知道宋谭那么倒霉，哪里不好摔，偏偏一脑袋栽进了正在清泥的荷花池里。那池子里的水不深，可下面却全是乱石。宋谭摔断了腿，脑袋也磕破了，被人从水里捞出来后，鼻子嘴里全是淤泥，直接被闷晕了过去。那头刚出宋家大门不久的太医就又被请了回去，瞧见满身污泥昏迷不醒的宋三爷，那脸色无比精彩。唐宁不用想都能知道宋谭有多惨，他扑哧笑出声：“没死就行，只是你怎么突然出手教训他了？”杭丽有些不好意思：“我就是见他不分青红皂白斥骂宋三娘子，想起女郎也是这般被他们欺辱，一时没忍住。”他顿了顿：“下次我打准些。”唐宁被外头的话逗得笑得不行，就连花无也是捂着肚子直乐：“打了就打了吧，反正他也不是什么好人，就当是替天行道了。”宋红心很歹毒，宋谭也不遑多让。他看着好像什么都没做过，也从头到尾都没有主动伤害过他。可是宋淑兰是他带回来的，也是他将人塞进二房，明知真相却冷眼旁观，纵容宋锦修他们逼他入绝境，才是最大的冷漠。对了，三妹妹是怎么回的宋家，竟能瞒过宋谭？唐宁好奇。杭林低声道：“宋家后院有个狗洞。”宋唐宁，他下意识就扭头看向身旁站着的花无。花无满脸莫名：“三娘子钻狗洞，女郎看她做什么？那狗洞在何处？”就在宋家后院一棵梨花树下。宋唐宁眉心轻皱起来，他暗无天日的那段时间，花无曾经跟他说过后院的狗洞。他说那梨花树下藏着的洞口能够逃出宋家，说他在梨花树下捡到了几粒碎银子，所以宋如其实是曾帮他逃走过的。第49章，他竟在梦里看到了阿兄。骤然得知的消息让唐宁半宿都睡不着，好不容易入睡之后，却仿佛回到那些暗无天日的过去。宋家前院办着喜宴，高朋满座，喧嚣笑闹，往日总有人看守的废院突然就空了下来，仅剩的那个婆子骂骂咧咧的开门进来，如往日一样吃着他的饭食，骂着为了他这个废物去不了喜宴。他抱怨因他拿不到喜钱，骂他怎么不去死，说到不解气处还上来踹他两脚。只是不知为何，那日的饭食让他闹了肚子，一阵腥臭之后，那婆子青着脸急匆匆离开，连房门都没来得及锁实。唐宁逃了出去，只可惜他断了一条腿，根本走不出宋家。他被人拖拽着扔回了那废弃院子里，残废的腿被人再碾断一次，连完好的那条也寸寸骨裂。夜风呼啸时，他被人踩在地上，拿着白绫死死勒住脖颈，绝望的窒息汹涌弥漫，耳边全是那阴凉说着他不该出去的声音：“赶紧处理干净，别坏了大娘子跟陆郎君的喜庆。这可是府里女郎。什么女郎？不过就是个毁容残废的可怜虫，本来还能活上几日，可谁让她叨扰了不该叨扰的人？”阴寒言语甚耳，筋骨好似被勒断。唐宁脑海里逐渐眩晕，眼前也一点点变得模糊。他知道自己要死了，身上疼痛消失时，耳边声音也越来越远。断气那一刻，他仿佛听到外间突然喧闹声四起，像是有人撞开了房门，一道身影从外间踏跃而来。小海棠。呼！宋唐宁猛地从睡梦中惊醒过来，坐在床上，满头都是冷汗。女郎！外间花无听到动静，连忙从小榻上翻身而起，快步走了进来。床边围帘被掀开，黑漆漆的屋中被花无手中拿着的灯烛照亮。女郎这是怎么了？演着了？唐宁喉间喘息，脸上也是苍白，
可抱着被子呆坐在床上，脑海里却还在不断想起那声如玉石碎冰又引带丝怒意的小海棠。他一时间分不清到底是日有所思，还是他死前当真有过那一幅画面。他竟是在梦里看到了阿兄。女郎，花无有些担心，您梦到什么了？脸色这么难看。宋唐宁喃喃低声道：我梦到我死了，阿兄杀人了。呸呸呸！花无顿时小脸一白，梦是反的，女郎长命百岁。他拿着绢帕替唐宁擦了擦额间的冷汗，也不知是在安慰唐宁，还是在安慰自己。女郎才不会有事呢，只是做梦，女郎别怕。唐宁抱着被子有些走神。花无见他像是不安，连忙放下油灯，走到一旁，从床边不远处的四角铜炉上倒了些热水送到床前，待唐宁喝完了之后，才轻声道：这会儿才刚卯时，天还早，女郎要不要再睡一会儿？奴婢陪着您。唐宁摇摇头，刚才那梦境有些吓人，他被惊醒之后就已经睡意全无，待在这光影昏暗的屋里，更是让他觉得窒息。去取衣裳来，我想出去走走。外间天还没亮，四周都是黑漆漆的。唐宁领着花无在院中慢慢走了一会儿，又让他扶着自己绕过游廊，穿过后院，直接到了都主府的院墙下。唐府和萧府彼此紧邻，虽各有府门，中间却是共用了一道隔墙。那高墙将两府之间彻底隔开，明明丝毫看不到对面房影，可宋唐宁站在墙下时，那梦里的惊恐和死前的惶然却是慢慢消退，连带着剧烈跳动的心也一点点平稳下来。女郎，咱们来这做什么？这里什么都没有。唐宁仰着头，我想看看。看看？花无有些疑惑的左右看了一眼，这里有什么好看的？他顺着唐宁的目光落在身前的高墙上，神色突然恍然，女郎是想见督主了。唐宁低嗯了声，可片刻又摇摇头，他只觉得自己是有些魔怔了，梦里属于上一世的将来根本还没有出现，他安好的从雀山回来了，也与宋家几近决裂，他不会再落到上一世那般境地，一切的事情也早就跟他所熟知的完全不同。就算是见到了萧燕又能怎样？他是能问他梦里那一幕是真是假，还是能告诉他濒死时那满是冷厉唤他小海棠的人是不是他？算了，是我睡迷糊了。唐宁低叹了声，正想让花无扶他回去，就突闻头顶一道声音传来：想见本督，怎不过去？唐宁心头蓦地一跳，满是错愕，抬头就见那高墙之上不知何时多了道身影。云霄跃出，浓浓夜色之中，一身露白长衫，腰佩勾勒出腰身寂静且瘦，那月光照过他身形，在墙面拖出一道长长剪影。阿兄！唐宁满是错愕地看着站在上面的人，有些不知所措。你怎么在这里？练武？这么早？唐宁忍不住看了眼天色，这黑漆漆的就起来练武了吗？萧燕站于高处，垂头看着他，习武自然要勤练不辍，否则难以精进。倒是你，既想见本督，为何不走正门？唐宁闻言顿时发窘，他也没想着自己刚才随口跟花无说的话会被萧燕听到，而且大清早的来敦都主府的墙根，总觉得有些奇奇怪怪。他张了张嘴，神情娜娜，想说自己也没想见他，却又觉得这般解释更加奇怪，小脸一点点绷紧，与此同时也是越发羞窘的骚红。还不待他想好该怎么跟萧燕解释，就听他道：既然醒了，过来用早膳吧。啊！唐宁刚愣神，就见萧燕纵身而下，莫等他反应过来，就将人须抱着跳过了墙头，顺带着还伸手将花无也拎了过去。落地后，萧燕就立刻松手退了开来，带着些避让。走吧。唐宁被萧燕领着进了饭厅时，神色还恍恍惚惚。都主府的人瞧见自家主子去了趟后院回来，身边就多了个小女娘，倒也没太错愕，倒是沧浪满是熟忍递上前。厨房做了早膳，宋小娘子想吃什么？我随阿兄就好。那您可随不了。沧浪顿笑。唐宁闻言疑惑。萧燕睨了沧浪一眼，去叫厨房做些肉粥，再加点小菜和油膏。沧浪领命退了下去。唐宁就格外疑惑他方才那话，直到过了一会儿，瞧见下头人送上来满是红彤彤的早膳时，他才明白沧浪刚才说他随不了的意思。阿兄早起就吃这么辛辣？他是知道萧燕是辣的，那日二人涮羊肉锅子时，他都单独掉了红彤彤的蘸料，可没想到他连早膳也是这么吃。沧浪在旁见他震惊的神情，笑着说道：这可不是普通的辣汤，督主早年体内受寒，经脉受阻，后来虽然温养了些，可常时辛辣于身体有益，偏秦娘子说辛辣太多容易伤胃，便调了这4味汤给督主，瞧着辛辣，实则是药膳。见唐宁眨眨眼，萧燕解释：我白日要入宫当值，宫中用膳的机会不多，这药膳每隔2日得吃一回，也不是每日如此。你今日刚巧遇见了。他端着那汤碗靠近时，唐宁才闻到了一股浓郁的药味。见萧燕面不改色，直接便服用了下去。他眉心轻蹙：阿兄身子怎会受寒？很严重吗？很早前的事情了，已不要紧。哦。
唐宁见他只随口一句，似是不想提及，也识趣的不再追问，只是双手捧着油膏，有些心不在焉的吃了起来。他先前梦醒之后，很多事情挂在心头，原本在后院转了一圈，已经压了下去，可是见到萧燕之后，又冒了出来。唐宁口齿含着油膏，有些走神。有心事？见他抬头茫然，萧燕拿着公筷挑了些东西在他碗里。府里的厨子向来自傲，一手厨艺无与伦比，若是叫他见着你将他做的油膏吃得这般难以下咽，他会挥刀自刎。唐宁连忙将嘴里的油膏咽了下去。吃东西的时候别想事情，仔细噎着。萧燕侧脸冷峻，说话时并未看他，手中却从容舀了碗粥放在他面前，又将汤匙放在碗中，那满是纵容不染锋芒的神态，让人莫名心安。唐宁捧着油膏，到底没忍住。阿兄，我能不能问你一个问题？说。如果去山上你没遇到我，有人拿着龙纹佩冒充了我找上了你，你会发现吗？怎么问这个？萧燕诧异一瞬，却还是回道，这东西虽是薛姨的遗物，却并非人人带着都能冒充薛姨故人，就算本都会一时错认庇护一二，可假的就是假的，岂有发现不了的道理？他虽对宋唐宁说是因这龙纹佩才认了他这个义妹，可实则更多的还是因为他是当年那个小孩。他们二人早有羁绊，若是这玉佩落入旁人手里，他固然会被蒙蔽一时，却也不会蠢的一直错认。见对面小女娘垂着浓密语结，不知道在想什么，萧燕说道，是宋家的事让你不安了？唐宁抿抿唇，昨天夜里宋坛的庶女来见我了。这是萧燕知道，唐府与萧府就隔一墙，府门也同在一条巷子里，加之那头的人几乎都是从都督府里过去的，隔壁有什么动静自然瞒不过他。昨天夜里宋家那庶女过来时，萧燕就已经知道，只是他未曾过问，也没想着要事事替宋唐宁做主。而且行里打瘸了宋坛的事他也知道，只既然人已经给了宋唐宁，那自然奖惩都由他自己做主。唐宁见萧燕只看着他不说话，迟疑了下才说道，三妹妹跟宋家其他人不一样，宋家若是毁了他，宋坛他肯定是不会饶了的，可若他所猜测的事情是真的，宋如与他是有恩的，宋如是宋氏女，宋家若是出事他也逃不掉。我知道三妹妹无辜，而且她昨夜来找我也是顾念姊妹之情，她跟宋家人不同，可是要我为了她就放过宋家，我又做不到。他低声说完后，忍不住就看了眼萧燕，阿兄，我是不是太过心狠？你若是心狠，就不会顾虑他如何。可是唐宁迟疑。萧燕明白了他心结，眸色轻缓，徐徐开口，宋如是宋家庶女，在宋家却没什么地位，别说他生父对他毫不在意，就是你那个向来满嘴仁义道德的兄长，待这位庶妹甚至还不及一个入府不足半年的外室女。宋如之于宋家是耻辱，至于宋坛更是恨不得能抹去的污点，他在宋家的处境甚至比你还不如。宋家安好，他未必能好；宋家倒了，他也未必不会好。这京中的事情，只要他想要去查，就没有什么是能瞒得住的。先前他让人去宋家查唐宁的事时，派去的人将宋家几乎掀了个底朝天，其中自然也没少了这个没什么存在感的宋家庶女。萧燕抬眼看着唐宁，昨夜行里为何伤了宋坛，你应该清楚。你那个庶妹看着胆小怯弱，可骨子里未必真如此。怯弱是他多年苦难下磨出来自保的外衣，他只有这样才能活，可如果给他机会，他说不定比谁都大胆。唐宁听着萧燕的话愣了下，想起上一世宋如偷偷替花无指了出路，想起他暗中接济他许久，甚至后来宋淑兰出嫁那日，那个突然吃坏了肚子的婆子，那仿若奇迹一样落在他身上逃走的机会，放在任何一个谨小慎微的庶女身上都不可能去做。宋唐宁原本惶惶，突然就安宁了下来。我明白了，谢谢阿兄。萧燕对着他说道，陈王派去安州的人差不多快要返程了，最迟半月就能到京城。唐宁愣了下，那姨母，陈王妃寻的人也已经到了素云镇，照那人的本事和脚程，应该跟陈王府的人前后脚回京。萧燕说话时看着他，宋家现在的处境极为不好，宋锦修想要重回圣前，宋家挽回声誉，只能在你身上动心思，而且陆家在我手上吃了大亏，可能会借着宋家的事用你来谋算我。世家的人向来无耻，手段卑劣的比比皆是，他自己不怕什么，就怕宋唐宁被人算计。唐宁脸色一紧，我会小心的，绝不能拖阿兄后腿。萧燕见对面小女娘脸上没了先前的郁郁不安，反而斗志昂扬，眼睛都亮了起来，她嘴角轻扬，扣指点了点桌上，那现在能用饭了？能。唐宁连忙将油膏塞进嘴里，颊边鼓鼓，乌眼顿圆。萧燕失笑，慢些吃。第50章做戏。时间忽倏而过，转眼就是10日。宋唐宁脸上的伤逐渐好转起来，摔伤的腿休养数日，也已经能够随意下地行走。陈王妃每隔2日就会去积云巷探望唐宁，只她脸上颜色愈发差了，虽未与唐宁细说王府中事，可唐宁却感觉得到陈王妃提起陈王的时候越来越少，就算偶有提及，
那眼中也再也不是当初那般温柔眷慕。成王的人比萧燕预料的还要早几日回到京中，成王拿到那些人送回的东西，就满是无奈的寻来了姬云相。我就说你想多了吧，宋家怎么可能拿着外人混淆自家血脉？这府衙籍书可都写得明明白白。成王看着拿着那些东西查看的成王妃，目光有些责怪的落在唐宁身上。你也是，知道你与你阿兄他们置气，可这种是莫须有的事情怎能胡说？若是叫人知道你胡乱揣测，定会落你个污蔑尊长的恶名，传扬出去更是会毁了整个宋家的官声，还让你姨母为你操心夙夜难寐。宋唐宁手上的伤已经好了许多，拿着那叠成王送来的东西，上面仔仔细细的写着李氏女及安州，这些是姨父派去的人查出来的，不是我还能有谁？这种事情哪能让旁人知道？见唐宁乌黑眼眸看着他，成王皱眉：怎么，你连本王也不相信？你若是不信，我叫去安州的那几人过来，你自己与他们问话。他们将宋淑兰过往查了个底朝天，他生母李氏的确与你父亲有所交集。17年前婺州水患，你父亲奉旨前往治灾，李氏原是婺州人士，当年与你父亲在婺州相识，你父亲因治灾受伤，曾在婺州一带失踪了近3个月，期间便是被李氏所救，与他朝夕相处。他们2人是如何生情不得知晓，可你父亲返回京城之前，的确特地单独安置过一批灾民前往安州，其中便有那李氏。成王看着脸色难看的成王妃，还有垂眼不语的宋唐宁，放缓了声音说道：我知道你不愿意相信你父亲对你阿娘起了外心，可宋淑兰的身份的确是真的。李氏是去了安州之后才查出有孕，后来诞下了宋淑兰，便一直寡居。他手中不仅有你父亲写给他的信，还曾因生活困苦当调过一枚玉佩，我派去的人费了些功夫才将其赎了回来。他将一枚尖节竹纹佩递给了唐宁，这玉佩是你父亲心爱之物，你姨母当年应该也是见过的。你若再有不幸，当年你父亲在婺州治灾失踪，后来安置李氏都有人证，这京中也有识得你父亲笔迹的人，你可寻人来验证。只是届时你父亲身后清明，恐怕就……宋唐宁听着成王满是忧心的话，突然就觉得一阵阵的心寒。这是从小疼他的姨父，是与姨母同床共枕恩爱多年的夫君，他怎么能当着他们说谎说得这么理直气壮，帮着宋家将他们弄得岌岌可危的谎言弥补得天衣无缝？他明知道他不可能拿着那些东西去叫外人验证，毁了父亲和阿娘的名声。唐宁看着气得死死抓住手里的东西，指尖用力到发白，却竭力忍着的成王妃垂着眼睫遮掩冷漠：我自然是相信姨父的，是我多想了，本就是你多想。成王满是不赞同：你这次闹得也够久了，宋家老夫人一直缠绵病榻，那手也是彻底废了，眼下外头谁不议论宋家的事情，宋国公府名声尽毁，你阿兄前程葬送了大半，连你自己也同样遭人会言说你心肠太狠。他说话时语重心长，带着规劝：唐宁，我知道你恼恨雀山的事，可宋家已经付出代价了，他们若是倒了，对你也没有好处。你如今仗着萧燕庇护，自是没人敢与你如何，可谁能知道他是不是一时兴起，或是别有他意？况且与阉人为伍，伤的终究是你自己名节。皇后娘娘和陆家那边已有不满，听姨父一句劝，这是到此为止。宋唐宁听着成王敦敦教诲，只觉可笑。他抬头没什么表情，像是犹豫。可我已经跟祖母他们闹成这个样子，我想作罢，他们恐怕也不会罢休。唐宁说的对。成王妃在旁冷声道：宋家的事情是他们咎由自取，想要让唐宁会去跟他们认错服软，休想。成王听出2人话中松动，见唐宁愿意跟宋家修好，顿时松了口气。瞧你这话说的，我也是护着唐宁的，哪能让他去跟宋家认错？这就算想要修好，那也得宋家摆足了姿态，我瞧着马上上4节了，要不然到时你在府里办一场春日宴，让宋家的人来。唐宁眼下伤也好些了，趁机会搬回王府住几日，到时你再请些其他府邸的夫人女娘，或是邀请些郎君过府，我去让宋家在宴上服个软，唐宁也就能顺理成章的回去宋家，这般也不会有人说嘴。成王妃眉心紧皱，未曾答应。成王柔声道：月娘，我知道你不满宋家，可你得替唐宁将来着想。成王妃闻言有些不高兴，可到底还是妥协下来，算你说的有理。唐宁，你觉得呢？我听姨父的。那行吧，我晚些回去就下帖子。成王见2人都是答应下来，不由露出笑来。那唐宁今日便与我们回去。回什么回？没等宋唐宁说话，成王妃就说道：既然要办春日宴，那就好好的办一场大的。我回去之后，光是下帖子准备宴前的事情，怕是就忙得顾不过来，府里人来人往，也到处都是乱糟糟的。唐宁身子还没彻底养好呢，让他先留在积云巷这边，等到了那日我再叫人来接他。成王闻言没强求，也好，那就先让他留在这边。成王目的达成，脸上笑容也成了几分，与唐宁说了会儿话后，就打算回府。知道成王妃还要再留在积云巷跟唐宁说会儿话，他顿时佯作吃醋抱怨了几句，说成王妃如今眼里只瞧着唐宁顾不得他了。成王妃满是娇嗔的推了他一把，
将人撵出了院子。待到从外间回来时，突然就扶着墙吐了起来，一边呕得昏天黑地，满眼通红，一边拼命地拿着帕子擦着方才被成王满是亲昵碰过的脸。第51章疯狗。王妃，姨母。蒋嬷嬷见他脸上都快被蹭破了皮，连忙伸手拦着。一旁唐宁也是着急，花无，快去打水。外间花无匆匆送水进来，陈王妃洗了又洗，待到他脸上遮掩苍白的胭脂被水擦净，胃里也几乎吐不出东西，他才惨白着脸被蒋嬷嬷扶着坐回了榻边，半晌才低喃出声：“是不是很可笑？”蒋嬷嬷眼睛通红：“王妃，我竟是不知谢天瑜做戏这般厉害。”陈王妃喉咙里像是堵了东西，脸上在笑，可眼里却是蓄满了泪。她与谢天瑜成婚近20年，从未疑心过他，他的深情，他的专一，他对他的百般照顾宠溺，如今都像是一场笑话。他以为他们夫妻之情是胜过一切的，可他却将他当成个傻子耍弄。他怎么就能面不改色的将那些谎话说的那般真诚，甚至做戏做的连他这个枕边人都辨不出真假？要不是那日他去了京兆府，要不是他早就知道宋淑兰身份有异，他怎么会怀疑这个满腔真挚处处贴心的男人竟是从头到尾都在满嘴谎言的骗他？蒋嬷嬷嘴唇动了动，看了唐宁一眼：“王爷也许只是不愿见女郎跟宋家闹得太过。”“什么叫太过？”陈王妃赤着眼：“是他们想害唐宁性命，是他们想污阿紫他们身后名，是他们将一个不知来历的东西塞进2房，欺辱我阿紫的孩子。他明知道我与阿紫感情，明知道唐宁就是阿紫的命，他却为着宋家，为了那个不知道是谁孽种的外侍女，拿这些可笑的东西来骗我。”他挥手将榻上东西打落一地。宋家允了他什么好处？叫他连是非黑白都能颠倒？他把我们这么多年夫妻之情当成什么？蒋嬷嬷看着满是盛怒气的浑身发抖的陈王妃，一时不敢替陈王辩解。陈王妃气得胸口起伏，想起陈王刚才离开前还满是温柔地与他说着情话，他刚下去的那股偶意又升腾了起来。唐宁看着脸色苍白红着眼的陈王妃，不知道该怎么安慰。如果他不曾知道姨母会在不久后突然病逝，未曾见过陈王移情别恋，姨母去后那么快就另觅新欢，与人恩爱不减，与姨母在世时一样，他或许还会劝上几句。陈王待他虽然不真，不愿护着他，可对陈王妃多年感情不是假的。可知道那些，他就不愿意替他说话。唐宁只低声道：“姨母，那春日宴还要办吗？”“办，为什么不办？”陈王妃伸手抹掉眼泪，眼神冰冷：“宋家不是想要骗着你回府，谢天瑜不是想要替他们遮掩周旋，他们想要踩着你帮宋家挽回名声，让你替宋家证明。那我倒是要看看，等所有人知道宋家嘴脸后，他们会是什么模样。”他对着唐宁道：“现在离3月3还有几日，素云镇的人应该能赶回来，就算赶不回来，京兆府那封急书也足以让宋家和谢天瑜自乱阵脚。那李氏是假的，那封信自然也有问题，只是你父亲那没玉佩。”宋唐宁说道：“那是父亲的遗物，父亲和阿娘走后，他们许多贴身之物都被收在了我房中。前几日宋锦修和宋淑兰偷偷进过我院子。”“无耻！”陈王妃闻言顿怒。蒋嬷嬷也是沉了脸，亏得那宋家大郎还是玉台公子，他怎能行此不堪之事？狗屁的玉台公子，他就是个伪君子。陈王妃紧拧着眉：“阿妈，你去催顾鹤莲，让他那边快些。宋家的事情还是得有实证才能锤死他们，到时候唐宁也才能名正言顺脱离宋家。”蒋嬷嬷连忙应了下来，倒是宋唐宁一怔：“顾鹤莲？”陈王妃回头：“你应是没听过他的。顾鹤莲是你外祖父当年收养过的义子，你阿娘与他有恩，只是后来出了些事情，他就离开了京城。”唐宁眉心轻皱：“不是的，他是听说过这个名字的。上一世姨母走后，宋家陡然翻脸，可那时候宋锦修他们还未曾像是后来那般冷漠。谢莹偶尔过府的时候，除却嫌弃他歹毒不懂事，言语间就曾提起过顾鹤莲。他满是恼怒，谩骂顾鹤莲是个疯狗，说他跟处处与陈王府作对，跟个疯子似的，搅得他们鸡犬不宁。原来顾鹤莲与荣家有关系吗？唐宁好奇，外祖父的义子，我以前怎么没听阿娘提起过这人？陈王妃神色一顿，微垂着眼，他很多年前就离开京城了，后来认回本家，就再未入京。原来是这样。宋唐宁没留意到陈王妃脸上一闪而逝的奇怪，只当是荣家故旧，没曾多想。他朝着陈王妃说道：“那姨母不必担心，如果那位顾家舅父赶不回来，阿兄那边也有些证据的，足以定死了宋家。”陈王妃听着他称呼愣了下：“你唤他舅父？”唐宁莫名，他不是外祖父的义子。陈王妃瞧着神情不解的宋唐宁，眼里浮出些复杂，片刻轻吁了声：“没错，你的确该唤他舅父。”蒋嬷嬷站在一旁张了张嘴，有些欲言又止，可看着垂着长睫的王妃，到底只是在心中轻叹了一声：“舅父。”顾郎君怕从来都不想要。定下春日宴后，陈王妃就忙碌了起来，京中各府都收到了帖子，就连陆家也没漏过。四皇子妃入宫觐见皇后时，
将成王府准备大办春日宴的事情告知了皇后。陆皇后手中正在剪着花枝，她容貌算不得绝色，眉眼端慧，身上带着久居高位的尊贵。闻听成王府的事情，陆皇后手中小剪一停。这个时候设宴，四皇子妃低声道：“儿媳听闻，宋家那边也是接到了帖子的。”陆皇后只想了片刻，顿时便笑了起来。这是唐宁那孩子打算服软了。儿媳也这么想呢，她毕竟是个小女娘，就算有成王妃和萧燕的阉人护着，又哪能真跟宋家翻脸决裂？况且她还惦记着咱们陆家的郎君，再这么闹下去，别说她不占理，陆家这婚事怕也得闹没了。四皇子妃撇撇嘴，要儿媳说，她这次性子也使得太大了。陆皇后淡声道：“险些没命，谁性子不大？况且你以为那成王妃是好相与的？当年荣家有二叔，长女荣真是出了名的才女，聪慧端庄；次女荣月虽然才气不输其子，可那火爆脾气却也是京中出了名的。宋唐宁这事儿，就算他自己不追究，那荣月也得跟宋家死磕，再加上个莫名其妙掺和进来的萧燕，只怪那宋锦修自己做事不谨慎，明明向来沉稳，竟是闹出却扇那种让人抓了尾巴的事情。”四皇子妃说道：“儿媳也是可惜，她本前程似锦，将来能为殿下所用的。”陆皇后将身前花盆上探出来的花枝剪掉了一截，这才将小剪放在了身旁工人捧着的托盘上，一边拿着帕子净手，一边声音柔缓说道：“不过是一时失意，只要唐宁跟宋国公府修好，却删那点事情，早晚能过去。宋锦修不是个无能的，若能哄得唐宁替他证明，洗刷了外间流言，回头再让大兄在朝上提拔几句，他想要重新入朝不是难事。”他将帕子放了回去，才继续说道：“让唐宁这么闹一回也是好事。本宫往日总担心那宋红若是承继爵位，宋锦修也自视清高，宋国公府难以诚心依附陆家，辅佐台儿。如今经这一遭，他们倒没了别的选择。等宋唐宁嫁进陆家后，宋国公府、陈王府，还有荣家当家留下的那些人脉，以及那些旁人求不得的东西，便也会尽归台儿所有。更何况还有萧燕。这段时间，萧燕一直咬住陆家不放，大兄他们也是麻烦缠身，陆家好些生意和门路都被搅和得一塌糊涂。”陆皇后眸色冷凝，陈王府那春日宴叫三郎也去，让他哄着宋唐宁些。宋唐宁那般爱慕陆直年，只要能哄得他反咬萧燕一口，大兄他们也就有了借口对付那条疯狗。第52章陆直年的施舍。陆直年收到陆皇后送的口信后，把玩着袖边玉扣，看着陈王府送来的春日宴帖，眼底染上一丝早有预料的笑意。他对宋唐宁太过了解，他自幼便跟在他身后，早就习惯依赖自己，习惯他目之所在为他心意。他能为了他一句喜欢彻夜抄书，因他不喜甜食，便戒了最爱的甜糕，为他生辰献礼，寻遍大师求一方好情，练到指尖流血，恨不得日日都留在他身边，盼早日嫁进陆家。将松墨撵出来后，能坚持半月与他置气，就已是极致。小姑娘怎能忍耐住真不见他？谢莹赖在陆直年房中，大口饮茶不谢。你是没瞧见他先前嘴硬那样子，我还以为他真能舍了你，结果父王才一说皇后娘娘和陆老夫人对他不满，他就立刻改了话头，说什么不嫁陆家，骗鬼呢。陆直年眼底笑意轻纵，唐宁就是孩子气，他那哪里是孩子气？你是不知道那日宋老夫人回去后有多惨，听说病到现在都没好透，瘦骨嶙峋，差点没直接去了。那可是他亲祖母，我就没见过他这么心狠的。谢莹对宋唐宁是满腹怨气，钱家那次丢人也就罢了，后来他都主动认错了，宋唐宁却还咄咄逼人，就连他几次想要主动修好，结果连积云巷的大门都进不去。宋唐宁油盐不进，不愿见他，母妃也跟失了心智一样，半点都不帮他。明明只是受了点伤，人又没有怎么样，他们都道歉了，他还非得闹得满城风雨。谢莹虽然不像是宋锦修那般名声尽毁，这段时间却也没好到哪里去，只提起宋唐宁就厌恶。我昨日去了一趟宋家，锦修哥颓唐极了，被翰林那群人讥讽的厉害，舒兰更是惨。他为了让宋唐宁消气，居然偷偷一个人出城一跪一叩的去凌云寺，结果晕倒在了城外。若非永顺伯府的人凑巧路过将人带回来，还不知道会出什么事。他去时，宋舒兰苍白病弱，额上是磕头留下的青紫，膝上脚底都磨得不成样子，被人搀着走了几步，裙膝上就渗了血。陆直年眉心蹙起，他怎会如此？还不是给宋唐宁逼的。谢莹满面冷意，宋家处境不好，宋唐宁又抓着兰儿身世不放，宋家那边被他搅得天翻地覆，有萧燕护着他，奈何不了他。宋老夫人他们满腔怒气，自然就只能宣泄在兰儿身上。我昨日去时，他还被大夫人罚了，拖着伤腿跪在祠堂自省，连哭都不敢大声。可是明明错的是宋唐宁，兰儿凭什么自省？陆直年坐在矮榻边，闻言就想起了第一次见到那个女子时惹人怜惜的样子。那时宋唐宁扯着他袖角，炫耀着他新得的2只珠钗，俏生生地问他哪只更配他秋显那日穿的那身华丽气装。那一身素裙面容娇弱的少女就远远站在角落里，
望着这边，眼神倾羡，却无半点嫉妒。后来他才知道，那是宋家刚寻回来的庶女，因一些缘由，自幼便养在外面，他身边只有寡母，生活过得清贫。宋唐宁随意一支珠钗，便能让他半年衣食无忧，可他却从没有抱怨不满，反而对生活充满了向往感激，对稍有流露的善意就能满心欢喜。比之自幼经尊玉贵娇养长大任性张扬的宋唐宁，那个女娘既不贪心也亦知足，哪怕后来知道她母亲只是外室，陆之年也很难对她生出恶感，反倒越发心疼她处境不易。陆之年眉心染上一抹怜惜，他可还好？好什么？都快被折磨死了。谢莹说话时格外心疼。我听说宋家那边为了讨好唐宁，还打算将兰儿送出京城。她一个柔弱女子，本就失了父母，若再离开族中庇护，往后该怎么生活？陆之年闻言就冷了眼，宋家居然要将人送走，是唐宁要求的？他怎么这么任性不懂事？将人送走于他有什么好？谢莹想起宋淑兰连哭都不敢出声的样子，就觉心疼。少指，唐宁最听你的话，你劝劝他，兰儿什么都不跟他争，让他宽容些，给兰儿一条活路。陆之年皱眉，我会找机会与他说。谢莹是来给陆家送帖子的，与陆之年抱怨了几句之后，就离开去下一家。等人走后，陆之年就眉心轻锁。郎君，您不会真听谢世子的话，替宋大娘子出头吧？宋墨有些忧心，宋小娘子最介意的就是您与旁的女子亲近，先前为着宋大娘子已经闹出好些事来，如今好不容易愿意低头跟宋家修好，您若此时跟他提宋大娘子的事，怕会惹恼了他。若不然，先哄哄小娘子，待她回了宋家之后再提别的。见陆之年皱眉，宋墨低声道：皇后娘娘已是不喜这段时日喧闹，而且郎主那边也被萧督主逼得节节退让，四殿下很是不满陆家，若不能哄得宋小娘子回心转意，那萧督主那头……陆之年想起皇后托人带来的口信，脸色沉郁下来。眼下最要紧的是萧燕那阉人，唐宁好哄，只要他回了宋家，宋淑兰的事可以慢慢劝他。陆之年想起上次宋唐宁将他随意送去的东西扔出来的事情，想着他不过嫌弃他不用心，如今既然愿意服软，那他便也给他些台阶。他让宋墨准备纸笔研墨之后，照着记忆里小姑娘的模样，亲手画了一幅小像，把这送去积云巷。宋墨顿时笑起来，郎君画的这般好，宋小娘子见了肯定欢喜。陆家的人进了积云巷大门，虽未见到宋唐宁，那画像却是送了进去。陆家下人满是欢喜，回去复命，却丝毫不见里间。宋唐宁看也没看那画卷，直接便让花无寻了个地方，随意将其收了起来。花无捧着那画小声道：女郎，您不看看？有什么好看的？左不过就是随意哄我的玩意。陆之年惯来高傲道，觉得他随便用点心思，他就能奉若甘泉，满心欢喜。他恐怕还在字的他不过短短数日就忍耐不住，低头服软相，是以前那样竭力讨好他，才随手施舍一份自以为是的奖赏，却从未曾想过身为未婚夫，他受伤半月，他从不曾露面，岂合人理？外间阳光照射进来，在墙上留下几缕长长的影。唐宁看着自己已经拆了白布满是伤痕的手，那折断的指甲还没长起来，指尖粉色的软肉无端狰狞。他长发松松挽了个小髻，发尾垂在腰间，隐约光影让人瞧不清他眼底神色。唐宁只是扫了眼落在角落里的画轴，轻软着声音却冷然至极：我与他往后只会是陌路，这些东西无所谓看与不看，你找个地方收着，待到春日宴后拿回宋家的东西，将他往日送来的那些一并装好送回去。他不喜欢陆之年了，自然也不会再为他伤神。他心中毫无波澜，也丝毫不在意陆之年送来的是什么，他只隐隐期待着几日后的春日宴，等到了那日，他就能彻底摆脱宋家，再也不用跟他们有任何牵扯。第53章，我想要你去死，行吗？3月初3，上巳节，陈王妃办春日宴，城东街巷车马鳞次，人流鼎沸。京中凡是权贵府中，皆是接到了帖子，所来之人比比，陈王府也从一早就热闹了起来。宋唐宁身着露白绣羽纹对襟纱襦，配掐腰石榴裙，陈王妃仔细拿着脂粉替她面上绘好了妆容，额间一点艳红勾勒的她眉眼如画。待将披帛腰坠替她整理好后，陈王妃才拿过一旁放着的面纱。今日来的人多，你脸上伤势未愈，带着遮一遮。唐宁没有拒绝，任由陈王妃将面纱替她戴好之后，瞧着铜镜里多了一丝神秘的女娘软浓着声音，这般好像更惹眼了。陈王妃闻言说道：反正惹不惹眼，到了最后都是众目所在。宋家事闹起来，唐宁不惹人注目都不可能。他看了眼跟在宋唐宁身边一起过来的林英，哪怕只见过一面，却也知道这人是萧燕心腹，身手极好。陈王妃朝着他说道：待会儿宴上若是闹起来，还烦请林娘子好生护着唐宁，莫叫人冲撞了他。林英清冷回道：来之前督主已经吩咐，
定会护送娘子周全。陈王妃心头微松。屋中唐宁装扮的差不多了，陈王妃也换好了衣裙。外头隐约听到前面热闹声传来，站在门前蒋嬷嬷像是瞧见了什么，快步进来，朝低声说了句：“王爷来了。”陈王妃脸色冷了冷，唐宁也收敛了些笑。片刻之后，就见陈王领着专程打扮过的谢莹走了进来。屋中人行礼之后，谢莹便笑着喊了声母妃，待扭头看向坐在一旁戴着面纱的唐宁时，眼底划过抹惊艳。表妹今日可真美。唐宁未曾理会他，只朝着陈王道：“姨父。”谢莹眼中那惊艳顿时被恼怒替代。陈王倒是没留意到谢莹的不满，只是极为满意的看了眼唐宁身上的装扮，这身衣裙的确是好看，唐宁很衬这红。他笑着夸赞了一句，才对着陈王妃柔声道：“外间宾客都已经到了，你倒是陪着唐宁在这里躲懒，累得我跟莹儿前后院的两头跑。女眷那边不是有母妃招呼？”陈王妃淡声道。陈王闻言无奈，母妃都多大年纪了，见上几人就累得慌，哪能做主待客？况且你才是府中王妃，哪有客人来了你这个主人不去见见的道理？外间都已经快要开宴了，你却还不见人影，不知多少人问我，还笑话本王金屋藏娇，舍不得你出去。他满是亲昵的说完，伸手就想搂陈王妃，陈王妃却是突然朝后退了半步，让他伸出的手瞬间落空。还不待陈王愣了下反应过来，陈王妃就佯作如常地瞪了他一眼，拿着支鎏金菱花簪插在了梳好的高髻之上。你也说今日客多，我若是不好好装扮一下，岂不是坠了咱们王府脸面？他对镜照了照，旋身一笑。行了，时辰也差不多了，唐宁，咱们也该出去了。陈王见往日亲近的陈王妃让人扶着宋唐宁便朝外走，跨出房门时身影融入春日盛阳，那明明带笑的模样一如往常，却让他无端生出些陌生来。只是这种感觉来不及细想，外间陈王妃就已经回头。还愣着干什么？不是说要开宴了？陈王顿时抛开了心头那股奇怪感觉，沈笑自己胡思乱想，他大步走到了陈王妃身旁。宋家和陆家的人都来了，我已经与宋家那边说好，待会儿席间宋景修会主动跟唐宁示好，你这边与唐宁交代妥当吗？陈王妃眸色顿了顿，放心吧，唐宁有分寸。那就好，他来年便要入陆家为席，只盼这次事后他能顺遂安好。二人走到院门前，陈王伸手扶着身旁的人，小心脚下。带过了台阶，他也没松手，只是柔声朝着陈王妃说道：“这段时间你操心唐宁的事情，人都憔悴了不少。等这事了，我陪你去城外的温泉庄子住上几日，你也放宽了心，好生休息休息。”他说话时言语心疼，你瞧瞧，你这些日子都瘦了多少？厨房的人说你这几日都没什么胃口，连饭食都用得少了。待会儿宴后，我带你去鼎泰楼尝尝他们新出的菜色，都是你爱吃的口味。陈王妃低头瞧着他，搀扶着他的手，听着耳边满是温柔关切的言语，嘴角一点点抿了起来。谢天瑜。陈王愣了下，就听陈王妃低声道：“你知道我当年为什么嫁给你吗？”他声音轻妙：“我真的很在乎你。”陈王顿时笑了起来，月娘难得会说情话。陈王妃看着他：“那你有什么想跟我说的？”陈王伸手抱着身前之人，嗓音含笑：“我也心悦月娘，只想与你白头偕老，可是外面的宴真的要开了，你若喜欢听，晚些我与你说个够。”陈王妃靠在他肩上，见他依旧未曾提及宋家，甚至丝毫没有半点犹豫心虚，他低声喃喃：“我是真的很在意你，所以你不该骗我。”“你说什么？”“没什么。”陈王妃压下眼底色意，伸手推开了陈王：“走吧。”宋唐宁腿上的伤虽好了，却依旧让林英扶着走在后面，束发及腰的她走动时裙裾婀娜，腰间挂着的灵佩轻响。“表妹，你伤还没好，我扶着你。”谢莹瞧她走得慢，只以为她腿上的伤还没好，主动凑上前来想要扶着唐宁，只伸手还没靠近，就被唐宁侧身避了开来。“谢世子自重。”唐宁目光清灵，杏眼不似往日清静。谢莹顿时讪讪：“你还与我置气呢？”他只觉唐宁的气性也太大了些，只是今日父王早有叮嘱，让他哄着些唐宁，而且宋唐宁白纱覆面，不似那日质问他们咄咄逼人时面目狰狞，反而水眸盈盈，眉间一点花钿，让他多了些惹人注目的美丽。谢莹耐着性子，好声好气地说道：“雀山的事是表哥错了，你也怪了我这么久，母妃为着你打了我好几回，满京城的人都见了我顶着巴掌印的样子，这段日子我可是被人冷嘲热讽了十足，我已经知错了，你就别生气了。”他如往日一样嬉皮笑脸地扯着宋唐宁的衣袖：“你要是还生气，那就打我一回，再不然你不是喜欢我那匹追影吗？我把它送你，我那小库房里的东西也由着你挑，只要你能解气，表哥做什么都行。”谢莹絮絮叨叨地说着，只觉自己卑微至极。那追影是他最喜欢的爱驹，赔偿宋唐宁在去山上摔死的那匹马绰绰有余，而且他都这般放低了姿态了，
宋唐宁若是再不原谅他，简直就是不讲道理。只可惜不管他怎么说，宋唐宁都只是没什么表情的看着他，那眼底的冷淡让谢莹有些招架不住。你别这么看着我。谢莹有些恼，我知道错了还不行，你想要怎么样总得说句话，难不成真为了这么点小事你就打算一辈子不理我了？咱们可是从小一起长大的表兄妹，你就这么冷心肠，非得为一点小事就这么为难我？宋唐宁一挥袖，抽手就甩掉了谢莹抓着他袖子的手。你问我想要怎样？谢莹张嘴正想说话，冷不丁就被宋唐宁一脚踹在了膝窝上，整个人猝不及防，砰的一声跪在了地上。我想要你去死，行吗？宋唐宁，谢莹疼得就想起身。宋唐宁又一脚踹他肩头，将人踢得栽了回去。你口口声声说你知道错了，你是真的知错，还是满腹委屈，觉得你是忍辱负重，一时求全？从我出事回来到现在，你可有哪怕一次真心实意的跟我道歉？明白？你差点害死了我。他居高临下，垂眸看着地上的人。你拿我们自小长大的兄妹情谊来诘问我，那你有没有想过，如果不是萧燕在雀山捡到了我，那落崖之下，我早就断腿毁容，甚至是一堆白骨。谢莹脸上怒气愣住，满是呆怔看着神情冷漠的宋唐宁，他眼里不是往日温软，只剩满满的厌恶。唐宁，他想要解释，就被他划出袖中的一双手给镇住，那血肉心掌，满是狰狞的样子，害得他瞳孔猛缩。唐宁瞧他京剧模样，忍不住嘲讽嗤笑了声，甚至没落任何狠话，只任由林英扶着他转身朝着成王府前院走去。他的目的不是谢莹，春日宴上才是他今日的战场。第54章，唐宁不理他了。春日宴放在成王府后花园里的花厅里，那花厅极大，游廊连着东西两侧，伴着不远处水榭流场。外间是绿意盈庭，花色盛开，花厅檐顶却能遮住春日隐约开始灼人的暖阳，既有景致，又不会晒伤了前来赴宴的娇客。厅内宾客云集，席间也是格外热闹。不少人都是偷偷打量着人群里面色苍老了一截的宋大夫人邹氏，目光落在他身旁跟着的那个年轻苍白的郎君时，脸上神色各异。宋家的人怎么也来了？听闻是成王府亲自送的帖子，而且积云巷那位宋小娘子也来了。有人诧异，这是想要握手言和了？应该是吧，宋家这事也闹了有一阵子了，宋老夫人被摘了诰命，宋家大郎也丢了朝中差事，那宋国公府被折腾得人仰马翻，宋小娘子该出的气也出了，终归还是要回宋家的。有人朝着陆家那位老夫人努了努嘴，瞧见了吗？陆家的人也来了，那陆家三郎可是京里头的香饽饽，宋小娘子再闹下去，指不定婚事都得闹没了，陆家也不是宋家能一直惯着她。对啊，听闻宋家那事皇后娘娘都过问了，陆老夫人也有不满，那宋唐宁哪还敢再闹？说话的人瞧着站在陆老夫人身旁，侧头与宋家大郎说话，容貌温润长身玉立的陆直年时就觉得心里头泛着酸。这可是中书令家的嫡子，那陆家又是世家之首，这般好的婚事怎么就落在那个满是跋扈的宋唐宁身上？不过听闻他先前在雀山摔伤了脸，这要是真的毁了容，陆家指不定就得拒了这婚事，总不能将来的当家主母是个无言女吧？这些人可真是酸气冲天。户部尚书钱家的妖女钱启月满是鄙夷，听听他们那口气，就差直接说希望人家宋唐宁被陆家退婚，好换他们上了。别瞎说。钱夫人嗔怪地瞪了眼口无遮拦的小女儿，扭头朝着身旁的文信侯夫人低声问，你说成王妃这是闹的哪一出？先前提起宋家时还恨得咬牙切齿，一副恨不得老死不相往来的模样，宋唐宁跟宋老夫人闹成那个样子，积云巷的动静都影响到了朝堂。他还以为这两边当真没得缓和，可这成王府突然设宴，还邀了宋家的人。钱夫人低声道，宋小娘子难道真打算跟宋家修好？文信侯夫人神色浅淡，我也不清楚，成王妃连你也没说。钱夫人惊讶。文信侯夫人闻言抿了抿唇，倒也不是没说，只是想起好友前2日说的事，她眉心就忍不住轻蹙了起来，也没有回答钱夫人的话，抬眼瞧着外间有人过来，佯作转了话题说道，成王他们来了。花厅里不少人都留意到外间动静，察觉成王他们来后，都是纷纷朝着外间看去。成王、成王妃相携在前，二人身后是脸色有些难看的谢世子，再往后是戴着面纱被人扶着婀娜而出的妙龄女郎。她一身红裙耀眼，眉间似裙色艳丽，只是那面纱，不少人都生出窥探之意来，这宋小娘子该不会真毁了面容？成王笑着上前朝着老太妃行礼，老太妃瞧了眼宋唐宁，目光落在成王妃身上，怎地来得这么晚？成王妃淡声道，唐宁身子不适，我多陪了她一会儿，她若身子不适自己歇着就是，今日是你设的宴，你倒是来得最晚，哪有半点主家模样？老太妃出言轻斥了一句。成王见成王妃眸色冷淡了几分，连忙在旁笑着圆场，这春日宴本就是赏景咸鱼，早些晚些也没什么，月娘近来操心事多，人也憔悴了不少，
让他陪着唐宁多歇些是好事。席间有母亲，也有本王和爷儿，不至于慢待了贵客。老太妃见他护着成王妃，顿时脸色一沉。可厅中众人看着他，到底没有多说。成王扭头朝着成王妃安抚一笑，领着他入席。周围那些人见状都是不由感慨，这成王果真是心疼成王妃，连半丝委屈都舍不得让她受。也难怪他多年不曾纳娶，只守着成王妃一人。陆之年自从宋唐宁入内之后，目光就落在他身上，见他被人搀扶着入内，面纱遮住大半张脸。小姑娘最是怕疼，往日破点皮都能哭得一塌糊涂，举着细白的手指唤着他陆哥哥，好疼。他侧头过去看时，他便红着眼圈，可怜巴巴地望着他，那眼泪珠子仿佛随时都能掉下来。可每次只要安抚一句，小姑娘就能立刻娇软笑起来，甜甜地说着有陆哥哥在，唐宁不疼。陆之年面露温软，眼底流露出几分歉疚。唐，他原是想要唤住他，问他伤势可好些了吗？可谁知清风划过眼前，往日无时无刻痴缠着他的宋唐宁裙摆跃动间，目不斜视地与他错身而过。那垂及腰间的发尾随着身姿轻晃着，他连半分余光都没给他，仿佛根本没瞧见他一样。陆之年神情愣住，唐宁。宋唐宁站定回头，陆郎君有何指教？陆之年脸色一顿，他唤他陆郎君。他看着宋唐宁，眉心一点点皱了起来。宋唐宁向来都是很听话的，他在他面前总是笑得眼如月牙，颊边梨窝如同染了蜜，又甜又乖。他从不会拒绝他，哪怕生气也顶多只是撒撒娇嗔怪几句，稍微一哄便又能笑靥如花。可此时他眼里却没有半点笑容，只全是冷淡疏离。宋唐宁见陆之年只定定看着他，他微侧着头淡声说了句：陆郎君若是没什么说的，那我就先入席了。女孩走的头也不回，陆之年心头猛地跳了下，一股不适涌了上来。周围那些原本就在留意着宋唐宁的人见状都是不由面露古怪。这宋陆两家的婚事向来都是宋家上赶着，往日也只听闻这宋小娘子黏着陆家三郎，生怕旁人抢了去，陆郎君待她只是平平，可如今瞧着却全然不似传闻。陆老夫人在旁看着自家孙儿主动上前，居然被这般冷待，脸上顿时沉了下来。这宋唐宁是个什么东西？这副模样做给谁看？他家孙儿主动上前，他居然还敢这般冷待，当真是给了他脸了。第55章，宋锦绣，你要脸吗？成王也是忍不住皱了皱眉，只是眼下还在席上，他也不好多说什么，勉强露出一抹笑，朝着宋家那边开口。唐宁先前伤了腿脚，如今伤势还没好全，锦绣还不快扶着你妹妹些，叫她赶紧入席，免得待会儿站久了腿疼。宋锦绣闻言起身，神色复杂的上前想要去扶送唐宁，谁知还没靠近，就听唐宁扬声：姨母，我想坐在你身边。宋锦绣身形一僵，陈王妃开口：过来吧，正巧留着位置。月娘。陈王声音微沉，看着陈王妃时眉心皱了起来。他们明明说好要让宋唐宁跟宋家修好，可如今他们这是做什么？不过是个做处罢了，都在一个厅内，唐宁喜欢挨着我便挨着我，你这么急做什么？陈王妃随口说了一句后，抬眼看向宋锦绣。雀山之后，唐宁就受了惊吓，这段时间一直惊魂难安，前些日子他夜夜梦魇，须得我陪着他才能入睡。眼下虽然好些了，可到底还是心有余悸。今日人多吵闹，唐宁想要与我同席，宋大郎君应该没什么意见吧？宋锦绣嘴唇动了动，唐宁喜欢便好。陈王妃闻言，神色这才和缓了些，招手让宋唐宁到了他身旁。陈王眼见着他提起雀山的事情，又借故嘲讽宋锦绣，可点到即止未曾太过，他只当自家王妃心里有气，故意想要让宋锦绣难堪一些，可只要没有直接撕破脸皮，坏了先前说好的事情，那就不是大事。他忍不住侧头：你呀，小心眼。低声而笑，满是亲昵。陈王妃面色冷淡：我向来小气。陈王闻言，只当他是在玩笑，没放在心上，笑言了几句，便安抚了宋锦绣，让他回了席间。反倒是不远处坐在下手的谢莹心中惴惴不安，他腿上疼得厉害，先前唐宁的两脚让他摔破了膝盖，哪怕已经过去了一会儿，他依旧还能记得宋唐宁方才的模样。明明父王说今日是让他跟宋家修好，可是能那般冷漠的说着我想让你去死的宋唐宁，真的能够原谅宋家？宋大夫人看着脸色苍白的宋锦绣，只觉得心都揪着的疼。锦绣，你没事吧？宋锦绣抿抿唇，没事。她消瘦了许多，原本干净英朗的面上染了郁郁，眼眸黑沉，再无玉太郎的温润。她知道宋唐宁心狠，原也知道今日来此服软便是低头认错，哄她回府。宋锦绣低声说道：唐宁有气，让他出就好。他还没出够气吗？他家你都害成什么样子了，府里也被他搅得不得安宁，他简直就是个灾星。母亲！宋锦绣打断了宋大夫人的话，皱眉看了眼周围。宋大夫人这才将未出口的那些言语压了回去，只是到底脸上维持不住笑意。席间众人心思各异，陈王妃却懒得顾及他们，
他只是等着唐宁落座之后，便直接让人开宴。王府下人捧着佳肴美酒鳞次入内，众人也只当没瞧见宋国公府窘迫，欣赏着外间陆续而入翩翩起舞的女姬。花厅之中抚琴弹奏，乐鼓鸣耳，原本有些尴尬的气氛，不过片刻就被炒热了起来。待到一曲结束之后，席间推杯换盏间言笑声多了起来。宋唐宁已于成王妃身旁，能感受到陆直年一直在看他，他未曾回首，只垂眸等着宋家开口。他隔着衣襟抚了抚颈间挂着的龙纹佩，急跳的心便安稳下来。又过了一会儿，饮了几杯酒的成王觉得时间差不多了，便笑着扬声道：“今日府中办着春日宴，既是想要与大家一起贺一贺上巳，也同样是想要借着今日的热闹，替我家出了意外的外甥女冲冲晦气。可没想着，居然还惊动了皇后娘娘。唐宁，这些乐师舞姬皆是自宫中而来，皇后娘娘先前知你受伤，担心不已，还特意叮嘱让你好生养伤。还有宋国公府。”他抬眼朝着宋锦修道：“皇后娘娘也知雀山之事，锦修，你都这么大的人了，怎能那么大意？”宋锦修站起身来，神情愧疚，低声道：“是我的错，那日原是兄妹之气，我与唐宁吵嘴了几句，我身为长兄，本该爱护于他，却为一时之气将他留在了山上，更不曾留意仆从擅自做主跟着离开，结果害他金马受伤。”他端着桌上酒水走上前来：“唐宁，是阿兄的错，阿兄不该将你留在那里。这些时日我时时后悔，只恨不得能回到那日将自己打上一顿，看你身上伤势，更恨不得能以身替你。阿兄知道错了，指望你能原谅我一回。”宋锦修身上蓝衫有些偏大，显得人格外消瘦，他眼眶泛红，说话时声音低哑，无端就透出一股哀求可怜。席间众人只觉得唏嘘，这宋家大郎往日是多骄傲的人物，少年英才，早早入仕，年纪轻轻便已是门下陆侍郎，只待过上几年积攒些政绩，便能一路青云直上。可如今官职被黜，失了圣心，连说话都透着卑微苍白，只一时之错，付出这么大的代价，也的确是足够了。宋大夫人眼中噙着泪起身：“唐宁，是伯母教子不善，才让你阿兄一时糊涂。待你回去后，他定任你打发，伯母绝不护他。”宋唐宁对着二人没说话。席间安静至极，成王府老太妃开口：“都说知错能改，善莫大焉，我瞧着这宋家大郎也知错了。”成王也是道：“唐宁，锦修到底是你兄长，不若就原谅他这一回。”宋唐宁听着耳边劝诫之语，能感觉到所有人都在看着他，他缓缓抬头目视宋锦修：“阿兄，你当真知错？”已被问过一次的谢莹心中突地一跳。宋锦修低头正想说他知道了，就听上手唐宁声音如山涧清雪：“那阿兄能否告诉我，6日前你与宋淑兰夜入世安院时做了什么？”宋锦修脸上刷得惨白：“怎么，阿兄不记得了？”宋唐宁瞧着神情不安想要说话的宋锦修，眉间满是冷凝：“那要不要我提醒宋郎君一下，堂玉台公子趁我不在府中，帮着你那外室女的妹妹盗取我父亲遗物，佯作宋淑兰身世信物，想要将她强塞给我父亲，强做我父亲血脉。”第56章丑事暴露。宋郎君入我房中行窃时，可曾想过什么叫君子德行？你帮着宋淑兰污我父亲身后清明，将本与他无关之人强塞进他膝下，成他血脉，让他死后泉下难安，连累我阿娘遭人议论讥讽时，你可曾有半点记得你还是我兄长？哗！宋唐宁的话如同冷水落进滚油，整个花厅内都是瞬间喧腾。宋小娘子，你这话是什么意思？钱夫人惊愕，这就要问问宋郎君了。唐宁目视厅中之人：“宋郎君，你向来巧舌如簧，严于律人，总将德行操守挂在嘴边，你难道不解释一下吗？”所有人都是齐刷刷的看向宋锦修。宋锦修脸上血色尽消，就连先前还抱怨唐宁的宋大夫人，此时也是满脸惊慌，起身就急声道：“唐宁，你胡说什么？”陈王也是疼得站起身来：“唐宁，你别胡闹。”陆直年到底也没忍住，皱眉不喜开口：“唐宁，你该慎言，锦修是你阿兄，你怎能盗他窃你之物？”这般强势的宋唐宁让他觉得陌生。宋唐宁见陆直年满脸的不赞同，侧头没有理会他，只瞧着神色大变的宋锦修，缓缓站起身来：“宋郎君应该认得这玉佩吧？”他袖中滑落一枚玉佩，落在掌心时，连带着那双伤势未愈、满是斑驳的手也露于众人眼前。席间那些贵女瞧见他指尖残留心肉狰狞，都是嘶了一声，觉得手指生疼。就连陆直年也是目光紧拧，怎么都没想到宋唐宁居然当真伤得这么重。宋唐宁无视众人目光，只拿着手中的尖节竹纹佩看向成王，一副这枚玉佩当真是你在安州所得？成王脸色一变：“宋唐宁！”成王府老太妃隐隐觉得情况不对，沉着眼出声：“你就是这般质问尊长？有德方为尊长，无德怎配让唐宁敬慕？唐宁不过问询真相，太妃急什么？”陈王妃挡在宋唐宁身前：“你！”老太妃气得脸上怒极，
而程王妃则是看向一旁程王。宋家太过偏宠宋淑兰，阿紫与宋熙更是情深两许。我疑心宋淑兰身份，总觉宋熙就算真有外心，也绝技做不出豢养外室之事。我寻你帮我去查宋淑兰身世，你查过之后告诉我，她的确是宋熙之女，说宋熙跟她生母有露水情缘，这玉佩更是二人当年定情之物。可这东西几日前还躺在宋熙留给唐宁的遗物里，放在宋家世安院中。我倒是好奇，王爷这玉佩到底是从何得来？是王爷骗了我和唐宁，还是宋家骗了王爷？程王被他问的脸上青了又白，对着程王妃满是冷凝的眼，只觉后脊发冷。他是什么时候怀疑的？他对宋家事知道多少？程王从未想过程王妃居然早就知道宋淑兰身世有异，那一直温柔的脸上有些维持不住。可是程王妃既然问他是不是被宋家所骗，就说明他是留了情面。眼见着所有人都是看了过来，程王只迟疑了一瞬，就毫不犹豫舍了宋家。宋锦修，你不是告诉本王这玉佩是宋淑兰贴身之物，说是他母亲死后留给他的遗物？程王声色俱厉，本王信了你的话，只以为你是真心知错，想要与唐宁修好，百般周旋才劝得唐宁前来赴宴。可你们宋家就这般诓骗本王，竟是拿着你叔父的遗物佯作宋淑兰身世的信物，你们简直不知所谓。他说话间扭头看向程王妃，急声道：月娘，我不知宋家竟是这般无耻，我跟你一样疼爱唐宁，绝不愿见他受半点委屈。我实不知这玉佩竟是宋家偷盗得来，我也是被他们给骗了。宋锦修脸色发白，王爷，别叫本王，本王竟不知你这般无耻。宋唐宁眼见着宋锦修血色尽消，程王将他当了弃卒，他凉凉说了一句：原来这就是阿兄说的知错。花厅之内所有宾客都露出不耻之色，连带着小声议论起来。他怎么这样？还说什么玉台公子这般德行，卑劣无耻。何止无耻，窃人遗物，冤害尊长，还说什么知错了，装的可真像。亏我刚才还觉宋小娘子有些咄咄逼人，觉着这宋锦修遭了罪，可现在我呸，原来这宋家就没个好东西，欺辱人家没爹没娘的小女娘。议论声虽小，可花厅就这么大，哪怕压得再低，也一句一句全落在宋锦修耳中。眼见自家儿子声名尽毁，宋大夫人又急又怒，突得起身，怎能什么都怪我儿？明明是王爷说让我们拿一枚宋熙旧物，才能让唐宁信了宋淑兰身世。母亲，宋锦修想要阻拦，已经来不及。宋大夫人脱口而出的话，让的所有人都是纷纷侧目。宋大夫人脱口而出后，就已经后悔，抬眼就见程王眼神凛厉，吓得连忙退了一步。程王妃缓缓看向脸色铁青的程王，所以这就是你对唐宁的疼爱？月娘，唰！程王妃直接就推开想要来拉他的程王。程王顿时急声道：月娘，你听我解释。解释什么？解释你是怎么跟宋家勾结，怎么拿着那些东西来骗我？程王妃红着眼，不是的，我没有，我从没骗你，是宋家污蔑。程王话音刚落，外间突然传来一道冷啐之声，那宋家可真冤枉，明明是你情我愿的勾当，如今却要一家背锅。里间诸人纷纷扭头，待看清来人实诚，王顿时大怒：顾鹤莲，你来干什么？他眼底满是厉色，谁放他进来的？我放的。月娘。程王神情错愕，你为什么？程王妃神情冷凝，今日既是我设宴，自然能请任何人，可他是顾鹤莲。程王极怒。顾鹤莲闻言顿时吃了声：顾鹤莲怎么了？我顾家登不得你程王府大门，还是你做了什么亏心事件不得我？见程王怒目而视，他啧了声：可别做出这副模样来，要不是荣月相邀，我才懒得踏足这里。就你们府里这宴办得简陋廉价，破屋子破席，还不及我左州随意家宴，亏得还好意思便邀京中贵人赴宴，也不嫌寒碜。席间诸人，程王府说什么也算不上破败，这府邸虽不是京中最华丽，可景致却也是极好。若换旁人说这话，定会被人觉得无知狂言，可瞧向说话那人，所有人都是扎心沉默。外间春阳耀眼，顾鹤莲一袭云纹蜀锦绯色蓝袍站在门前，衣襟袖口全是金织就，腰间犀皮嵌着真石，乌发被金冠束于头顶，那冠上硕大的红翡让他浑身上下都写着富贵二字。要不是那张脸未经岁月风霜，实在是俊美，换个人这副装扮定然庸俗至极，可落在他身上，那红羽巾却只衬得人张扬耀目。见程王气的怒目圆睁，顾鹤莲毒舌加倍，瞪什么瞪？嫌你眼珠子大？你什么你？说话结巴！顾鹤莲叫这么大声做什么？忒没规矩。他揉了揉耳朵，亏的还是王府，多一席都容不下，要真穷酸成这样，那我走。程王气的脸色铁青，嘴中开合，胸口起伏着，险些破口大骂。席间其他人都是面色古怪，就连宋唐宁也是神色呆滞，怎么都没想到传闻中的顾鹤莲居然是这般模样。顾鹤莲，
你别闹！程王妃蹙眉看他。顾鹤莲张扬瞬时脸眸，看着久未见面的程王妃低潮，还真是有事。顾鹤莲，没事别胡闹。程王妃眉心轻凝。顾鹤莲低哼了声，失了玩笑心情，抬眸冷淡：我不涉经济已久，若非谢天瑜不干人事，我是半步都不想踏足这鬼地方。堂堂成王勾结宋国公府，借前往安州调查宋家外室女身世为由，暗中交代安州府衙伪造宋淑兰籍出，帮着宋国公府作假不说，更伙同他们编造宋熙与宋淑兰生母往日旧情，将本是宋弘在外风流留下的孽种嫁祸到了宋家二房头上。跟这般下作之人说话，我都嫌脏了口舌。第57章无耻宋家。厅内园就被先前宋锦修偷窃一事惊呆的众人，此时听闻顾鹤莲的话，都是张大了嘴，满脸错愕。你胡说！成王再也稳不住脸上神色。顾鹤莲，你休得污蔑本王！污蔑！顾鹤莲言语讥讽。你以为你派去安州几个废物，仗着你王爵身份仗势欺人，就能叫所有人守口如瓶？你想叫人办事，却连点封口银子吝啬打点。安州郡守虽然居于你权势，不敢说你跟宋国公府勾当，可安州府衙上下多的是眼睛，你以为人人惧你？沐风！顾鹤莲唤了声，站在他身后沉默寡言的随从上前，手中捧着个锦盒，当着众人面前打开，锦盒里躺着厚厚一沓纸页，这些都是家主命人去安州府衙寻来的供词，上面清清楚楚写着成王府中之人是如何要挟安州郡守，伪造宋淑兰籍出，又是如何将其生母许氏更换姓名，混淆于17年前婺州水患，被宋家二爷奉旨安置去往安州的难民之中，借此伪造二人早就相识，且于水患之中有了露水情缘之时。沐风捧着那锦盒镜，直到了程王妃身前，程王妃伸手取过，程王连忙伸手就去拉他。月娘，顾鹤莲不怀好意，你别信他。程王妃错身避开。月娘，程王脸色苍白，满是祈求看着程王妃。顾鹤莲眼见着程王妃拿着东西神色难看，抄着手满是嘲讽。怎么，程王是怕谎言被人揭穿，还是怕你煽动朝权仗势欺人的事情被人察觉？荣月，你若是不敢看那便算了，反正你们夫妻情深，谢天瑜就是骗骗你也没什么。你闭嘴！程王妃扭头低喝了声，她面无表情甩开程王的手，直接拿出锦盒里的东西，待到看清楚纸上那些笔记各有不同的证词后，神色已然难看至极。他默然不语地将手中之物递给了一旁的唐宁，待到宋唐宁也跟着看完之后，才抬头看向程王。姨父，这就是你所谓帮我？顾鹤莲踩在花厅前的门阶上，他帮你让你父亲死后清明尽毁，帮着你让宋弘的孽种害你性命，帮着宋家大房欺凌你这个无父无母的遗孤，说不定待到你死了之后，你爷娘留下的那些东西也由着那外室女尽归宋家大房所有。他容色和风霁月，可言辞却是厉害的将程王脸皮扒下来扔在地上。那宋淑兰本是阳化素云镇人，生母姓许，其外祖许春荣曾是20年前厉太子身边左卫律府副使，当年厉太子行事疯癫，谋逆不成，火烧进宫身亡之后，东宫一众从属皆是连坐获罪，许家也是满门抄斩，可其女许真却是侥幸活了下来，被当时还年少的宋弘藏于偏僻之处。二人曾有青梅竹马的情谊，可逆犯之女怎能入国公府？宋弘迎娶邹氏之女为妻，将许真留于京郊豢养，成为外室，一面与府中妻子恩爱诞下长子宋锦修，一面与青梅温存缠绵。宋大夫人死死抓着掌心，脸色惨白。她只知道宋淑兰是宋弘早年在外留下的风流债，只以为当真如宋弘所说，他是当年一时糊涂与人厮混，留了把柄在人手中，才迫不得已将宋淑兰留在府中。可他怎么都没想到，宋弘居然还有一个青梅竹马，甚至当年迎娶她入府与她恩爱缠绵，当着好夫君的时候，居然还养着个青梅外室。难怪宋弘对宋淑兰百般袒护，难怪明明能将人随意找个借口留在府中，他却非得将人塞进二房，给宋淑兰一个名正言顺的身份，却原来那是他曾经挚爱之女。宋大夫人踉跄着砰的跌坐在椅子上，红着眼泪流满面。欺人者人恒欺之，他帮着宋家欺瞒宋唐宁，自己却也成为瓮中之人。宋锦修摇摇欲坠，只觉得耳间轰鸣。你说宋淑兰是我父亲的女儿，你不知道？顾鹤莲挑眉，那你还替她行窃？宋锦修面无血色，他不知道。父亲和祖母一直都说宋淑兰是二叔的女儿，说她是二叔当年露水情缘留下的可怜孩子。那天夜里，他因在翰林被人排挤，苦闷之下喝多了酒，宋淑兰与他哭诉父亲他们想要送他离开。他说宋唐宁对他身份耿耿于怀，说他偷听父亲和祖母谈话，知晓唐宁居然疑心他身份，还托成王前往安州查探。宋淑兰本就非议缠身，寡母病逝后，除了那封信就没有任何东西能够证明他身世。他哭着说唐宁心狠至极，说他定是想要害他，说唐宁若是寻个借口
让成王对外说他身世有疑，那他就彻底毁了。他哭得楚楚可怜，说若能有二叔信物，哪怕唐宁当真想要害他也能自保。宋锦修知道宋淑兰想要什么时，与他大吵了一架，可是最终对着他的眼泪还是心软了。他知晓二叔二婶留下的遗物都在世安院，知道唐宁怕触景伤情，已经多年未曾打开过那些箱子，他偷偷取走了那枚坚节竹纹佩，酒醉之下手中发抖，却是不断安慰自己，他只是想要唐宁不再闹了，只是想要宋家安宁，他只是想让唐宁和淑兰姊妹修好，不再剑拔弩张。可他怎么都没有想到，宋淑兰居然是宋红的女儿。怎么可能？宋锦修眼底满是难以置信，满是血丝的抬眼嘶声道：你骗我！我骗你做什么？许家的事情在场不少人应该都知道，至于宋淑兰的身份，你母亲应该知道一些。宋锦修看向泪流满面的宋大夫人，只觉得头疼欲裂，脑海里如同炸开了一样。顾鹤莲却还在继续。当年宋红享着奇人之福，一直将许真留于京城，他们二人还曾诞下过一个儿子，只比你小1个月，只是那孩子先天不足，未满周岁就夭折了。后来许家之事过去，宋红大抵是觉得无人在意，胆大的将人接回了京城，哪想却被朝中人察觉，宋老国公费尽心思才将事情压了下来，但宋红也逼不得已将许真送出京城。宋老夫人担心许真活着终有一日会连累宋红，便想要赶尽杀绝，将许真置于死地，谁料许真命大逃脱，那之后便下落不明。顾鹤莲声音缓而轻讽，大半年前，一名自称是宋家血脉的女娘找上了宋谭，自称她母亲名叫许真，临死之前曾言及她是宋国公府之女，更留下了一封书信让她前往京城认亲。宋谭因为知道当年往事，只能将其带回京中，可是许真是逆犯之后，当年许家更是被先帝下旨满门抄斩，若是叫人知道宋红曾经收容逆贼之女，还与她生下个女儿，不仅她会前程尽毁，宋国公府也会背负逆乱之名，可他又舍不得青梅的血脉，且宋淑兰手中那封书信太过致命，他就只能将念头动到了早年已逝的宋熙身上。他抬眼看着成王妃身边蒙着面纱的宋唐宁，眸中染上几分不忍和戾怒。他替宋淑兰遮掩身份，便称其母姓李，言即是当年你父亲在外招惹的情债，将其赖在你父亲身上。宋家上下众口铄金，仗着你父母早亡无人辩解，而你又年少不知当年过往，将宋红之女强塞进了宋家二房，充作二房血脉，不仅将其抬为庶女，更纵其妻女如你，险害你性命。唐宁，你父亲从未与旁的女子有过牵扯，他心中只有你母亲，也未曾背叛过荣家子。宋唐宁顿时红了眼圈，厅内所有人更都随着顾鹤莲的话愕然呆滞。那宋淑兰居然是宋红的女儿，她母亲更是厉太子身边附逆之女。宋家好大的胆子，那宋红简直是疯了，她不要命了。人群安静了一瞬，哗然四起，宋锦修更是脑中嗡嗡作响，摇摇欲坠，站立不稳。第58章，我宋唐宁自逐出宋家。整个花厅惬意纷纷，各种言语猜测纷乱而至，压得宋锦修脑子嗡嗡作响，仿佛有什么东西钻进了脑子里，疼得他脸煞白人也撕裂。宋大夫人更是狼狈，恨不得今日从未曾来过成王府。他恨宋红多情，恨宋家人骗他，恨不得撕了带回宋淑兰的宋谭。可是他又深知自己与宋家早就绑在了一起。今日之后，宋红毁了，他的儿子也毁了。陆之年怎么都没想到事情居然是这样，他看着顾鹤莲沉声道：顾家主，你说的这些可有证据？你看看成王可有反驳，宋家人可有质问？顾鹤莲声音轻吐，说的话却扒着成王脸皮。我可不像是咱们成王爷，明知真相却还帮着宋国公府遮掩，让人伪造出一堆令人发笑的东西来。我的人去过素云镇，该查的不该查的，连带着那许真的过往都全部查了个清清楚楚。那宋淑兰能混入宋家二房不被察觉，就是因为她容貌与宋红不同，却笑似其母。当年那位许家女娘，京中不少人都曾见过，若有人不信，寻当年老人辨认一二就行。至于宋红，当年厉太子出事，许家附逆被判满门抄斩，宋红偷天换日将许真救出绝非易事，虽时隔多年，可若想查也未必查不出来。说到这里，顾鹤莲顿了下，抬眼看向陆直年，说起来，当年清除厉太子叛乱，负责行刑清剿叛逆的正好是成王和陆中书呢。一旁原本只是皱眉看戏的陆老夫人瞬时坐不住了，疼得一拍桌子，站起身来怒声道：说宋家便说宋家，顾家主这般意有所指是想干什么？成王干了什么，那是他的事情，我陆家可从不知宋国公府所为，也未曾替他们做过什么。顾鹤莲闻言耸耸肩，满是无辜，我也没说陆中书怎样啊，厉太子无德，谋逆不成，被先帝处死，陆中书清剿叛逆本就没错，是陆郎君方才问我有什么证据，我才提及一句罢了。老夫人这般震怒做什么？回头人家还以为我说了什么不该说的，污蔑了中书令呢。你，陆老夫人被气得脸铁青，
偏顾赫连的话挑不出半点错来。哪怕他刚才的话太过奇异，惹人误会，可他的确没说陆重远做了什么，他只是说当年厉太子的案子有陆重远经手，清剿叛逆的事情也的确有出面。明明都是事实，可是放在眼下这境况，特别是成王刚刚替宋国公府隐瞒宋弘所为，甚至欺骗成王妃伪造真相之下，就是会让人浮想联翩。陆老夫人深吸口气压住心头恼怒，我儿行事向来方正，从不曾做任何违背圣意之事，更不曾与逆贼不清不楚。成王与宋国公府所为我陆家一概不知，还请顾家主接下来莫要牵扯陆家上下，否则别怪老身不客气。成王脸色本就难看，听到陆老夫人这话后更是怒从中来，这陆家的老婆子是想踩着他抬高陆重远。陆老夫人，中书令清白，本王与他也是一样，本王从不知那宋淑兰竟与负逆之人有关。他此时已然顾不得身旁的成王妃和宋唐宁，只知自己绝不能牵扯到当年厉太子的事情当中。厉太子是朝中不能提及之人，当年火烧进宫的事闹得有多大，他至今还记得清楚。那一场血洗死人无数，整个东宫上下被屠了个干净，涉案之人更皆身死落罪，抄家灭族。京中足足月余都笼罩在血腥之中，凡与厉太子沾边之人，那就没一个有好下场。今上安帝曾被厉太子压得动弹不得，多年郁郁不得志，后来厉太子出事方得机会能够登基，哪怕如今坐着龙椅多年，可安帝对厉太子依旧介怀，成王怎敢让自己卷进厉太子旧事？顾赫连，本王与你有私仇，可你也不能这般无端污蔑本王。本王的却知晓宋淑兰身世有异，也帮着宋家遮掩，可那是因为顾及唐宁与宋家关系。宋弘只告诉本王宋淑兰是他的女儿，却从不曾提及他生母半句。本王虽厌恶宋家所为，可木已成舟，宋家已经将宋淑兰充作二房之女，若此后宋弘所为被人知晓，宋国公府爵位定然不保。宋弘百般哀求，又拿着月娘与唐宁的情分要挟，本王是怕宋家因此颓败，牵连了唐宁，更牵连月娘与成王府，不愿见他们闹得无法收拾，权衡之下这才被迫替其遮掩一二。可本王不知那宋淑兰生母是逆贼之后，也与此事从不知情。顾赫连闻言顿时笑出声，原来是这样，那成王思虑的还挺周全的。荣月，听见了吗？你可得好好感激一下成王对你的心意。成王妃扫了眼幸灾乐祸的顾赫连，拧着眉心冷声道，我和唐宁用不着这份好心。月娘，成王望着他低声道，我知道我不该欺瞒于你，可我不是有意，你别信顾赫连挑拨，有什么事情我们稍后再说好不好？成王妃，不好。阿月，成王神色苍白，眼里满是哀求，你当真要让我这般难堪？成王妃看着他那副放低了姿态，想要让他将事情糊弄过去，那般殷切恳求，想要他念及旧情，勾他心软的模样，就让他想起这段时间他在他面前虚伪，胃里突如其来的不适让他压抑不住，喉间冒着酸水。成王妃的脸色不比宋锦修他们好到哪里去。他侧开头避过成王目光后，唐宁见成王还欲纠缠，直接上前挡在了成王妃身前。王爷，你与宋家的官司由得你们自己解决，眼下先等我跟宋家的事情解决清楚。不等成王说话，宋唐宁就扭头看向宋锦修和宋大夫人，我与宋家之事诸位也都听见了，我自认我从未做过任何伤天害理的事情，我父亲阿娘虽然早逝，可我替他们在宋家尽孝，多年顺于膝下，从不敢懈怠半分，但宋家至于我们三人却无半分骨肉亲情，他们百般算计亡父，污他身后之名，我屡屡忍让，却只换来谎言欺凌，就连性命也险些丧于他们手中。他眉眼俱是冷色，我与宋家虽是至亲，却绝不容人这般欺我，不愿留于这等无耻卑劣心狠歹毒之处。世人有云，孝子不逾其亲，忠臣不产其君，长者辞方的幼者敬。宋弘为逆先帝，圣意在前，诬害身亡亲帝在后，这般不忠不悌之人，却得宋家尊长偏心宽纵，我不屑与这等污浊之妇为伍。周围人听着宋唐宁那清冷言语，隐约察觉到他想要做什么。陆直年和谢莹他们都难以置信的抬头，就听那蒙着面纱、一双杏眼乌黑冷漠的小女娘扬声说道：诸位见证，自今日起，宋家二房与宋国公府断亲，我宋唐宁自愿消去族籍，从此再不以宋氏女自居。宋家二房未曾分薄宋家家业，我父母所留遗物大半皆是我阿娘嫁妆以及荣家所赠，我只将那些东西带走，宋家之物我不碰分毫。稍后我会将父母坟冢移出宋家祖坟，从此往后与宋家再无干系，老死不相往来。第59章断亲。宋唐宁的声音不大，却震得所有人都回不过神来，谁都没想到他居然会这般果决脱离宋家，更没想到他居然会跟宋国公府断亲。谢莹和陆直年都是吃惊不已，陆老夫人更是瞪大了眼看着桀骜不驯的小娘子，这个宋唐宁，他怎么敢？宋锦修被宋唐宁的话惊得嘴唇轻颤，满是不敢置信的喃喃：唐宁，你知不知道
你在说什么？宋郎君聋了？我宋唐宁自逐出府，从此生死荣辱皆与宋家无关。你……宋锦绣张嘴就想要如同往日那般说他胡闹，想说让他别任性，想说他就算是气恼也别拿这种事情儿戏。可是话到了嘴边，他才想起眼前这人早已经不是那个乖巧叫他阿兄会安静听他训话的小姑娘。她眉如山涧清雪，眸中凝聚疏冷，哪怕隔着面纱瞧不清容貌，却依旧能够看得出来他那掩饰不住的嫌恶和厌憎。仿若早知道他想说什么，宋唐宁说道：宋郎君是想说让我别胡闹，还是想说让我懂事些？我见他瞳孔缩了缩，唐宁就知道他猜中了。他满是嘲弄出声：宋锦绣，你还真是一如既往的自以为是。你从来听不懂我想要什么，也从来都没有将我的话放在心上。我早已经与你说过，我跟宋家绝不会修好，骗你做尽了恶心人的事情，却还自以为是，打着为我着想的旗号，让我端庄娴雅，让我宽容忍让。你总是这么自顾自话，自以为是的规矩，实则却是冷漠自私至极。他伸手就扯掉了脸上的面纱，露出那红痕斑驳的脸来。那略微宽松的衣袖滑落了些许，露出的手上和腕间伤痕也是骇人。我自雀山归来，你我见过3次，除了让我懂事听话，让我别跟宋淑兰为难，从未问我半句我伤势如何。你看看我的脸，看看我的手，你看看我这一身伤势，这全都是拜你们所赐。我为着你的听话懂事，已经在雀山死过一回。你以为我还会重蹈覆辙，被你那恶心的自以为是约束？宋锦绣是见过他脸上上药的模样，虽然可怖，但有伤药遮掩，难以看清楚到底伤了多少。如今这般明晃晃的呈于眼前，那斑驳交错的每一道伤痕，都像是在嘲笑着他所谓的公正。他脸上惨然，眼前昏花不断，脑海里更像是被什么东西重重一击，劈得头疼欲裂，面无人色。眼前喝骂他的小女娘仿佛被另一张脸取代，那是张满是脓疮，几乎瞧不见原本模样的脸，四周全是逼仄的昏暗，隐约的烛光照出他曲折着瘫在床上的腿。那脓疮不断涌出让人窒息的腥臭，昏黄光线之下，床上那人蓄满了泪的眼里满是枯槁绝望。宋唐宁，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不懂事？兰儿已经替你做了那么多事情，他为了你的伤替你四处求药剜血喂饮让你进补，他已经做了他能做的所有事情，是你自己伤势太重难以恢复，可是你却打翻药碗烫伤了他，甚至还故意伤他脸面。过去的事情已经过去了，雀山至今已经近1年多，你为什么还要抓着那些旧事不放？你这般咄咄逼人，哪还有半点女子该有的宽容贤贞？宋唐宁，你怎么变得这般恶毒？宋锦绣摇晃了一下，满脸惨然。说话的人是谁？那毁了容貌的又是谁？他叫他唐宁，可是唐宁怎么会变成那般模样？宋锦绣用力撑着头，想要看清楚画面里的人影，可是那些画面却是突然消散，脑子里的疼痛如潮水涌上来，一阵一阵的，像是要将他撕裂。他眼前依旧还是那个满眼冷漠的宋唐宁，那双杏眼与方才看到的那人一模一样，只是一个冷若霜雪却清明透亮，另外一个仿佛凋谢了生机，枯槁无望。不可能的，那怎么可能是唐宁？他明明好好回来了，怎么可能会变成那个样子？宋锦绣低声喃喃着，忍着剧疼踉跄着上前。唐宁。宋唐宁皱眉避开了他，任由他脸色惨白的站在那里，不曾对他话中颤抖有半分心软。一直安静的谢莹瞧见宋锦绣那般凄惨样子，张了张嘴。唐宁，谢世子有话想要指教。谢莹对上唐宁的目光，蓦地就想起了之前挨的那2脚，他腿上隐隐生疼，连忙闭嘴。倒是唐宁主动看向那边欲言又止的陆直年，满是冷漠。10里之人当之莫管他人闲事，此事是我跟宋家之间纠葛，是非离散皆与旁人无关。我不愿与宋家之人为伍，想来除非是不辨是非与他们一般无耻卑劣之人，否则是绝不会说出让我与宋家修好之言的。诸位以为呢？陆直年刚欲劝说的话全数被堵在了嘴里，席间众人也都是齐齐沉默。话都到了这份上，谁愿意摊上那恶名？宋唐宁见堵了众人的嘴，这才将手中玉佩交给了身边林毅。今日因我之事叨扰了诸位赴宴的雅兴，这春日宴我便不参加了。姨母，你能不能陪我走一趟宋家，将我阿娘他们留下的东西取回？说完，他又看向门前站着的顾鹤莲。顾舅父，可否烦你手下人帮忙？顾鹤莲愣了下，你叫我什么？唐宁皱眉，他怎么与姨母一样问得这般奇怪？我听姨母说你是外祖父义子，我唤你舅父难道不对吗？顾鹤莲脸上先是古怪，随即乍青乍白，然后恶狠狠瞪了程王妃一眼，恼怒道：对什么对？我信顾你姓宋，我不是你舅父，别瞎叫。他说完像是气恼一样，甩袖就朝外走，走了2步见身后没有动静，又停了下来，刷地扭头满眼恼怒，不是说要走还走不走了？宋唐宁神情错愕，
瞧着不知道怎么突然就气冲冲的顾鹤莲，只觉这人怎么比阿兄的脾气还要坏，阴晴不定就算了，还说翻脸就翻脸，那遮住日头的乌云都不及他善变。只他还惦记着离开的事情，忍着心头疑惑，拉着陈王妃道：“走的。”他看向陈王妃，姨母。陈王妃将手里的锦盒交给了蒋嬷嬷，抿抿唇道：“走吧。”第60章撕破脸。月娘眼见着陈王妃居然头也不回的跟着唐宁朝外走去，甚至从头到尾都没看他一眼。陈王连忙绕过席间，伸手抓住了他：“你做什么？你当真要跟着顾鹤莲走？你知不知道他是什么人？他再是什么人，也不曾骗过我。”月娘，陈王又恼又怒。陈王妃用力挥开他的手，他有什么资格动怒？谢天瑜，你骗我时就该知道后果。你到底要说多少次？我不是有意骗你。陈王站在原地，能感觉到所有人目光都落在他身上，脸色难堪至极。我已经跟你解释过了，是宋家的人骗了我，我只是怕唐宁跟宋家闹开之后你会受了牵连，我只是一时被宋家蒙蔽。那玉佩是宋家的人给我的，我也是为了唐宁着想。见陈王妃仿佛没听到他的话，转身就想继续朝外走，他气得用力拽住他手腕：“荣月，你到底有没有听到我说话？我们成婚这么多年，我待你如何，你难道不知道吗？我只是一时过错，你为什么就非得这般计较？”他满是委屈的说道：“是，我是骗了你，可是我身后还有成王府和整个宗室，你为了你阿紫的女儿能够不管不顾肆意行事，可是我不能，我总要周全所有才能护得住你。而且我只是一时糊涂被人所骗，并非诚心想要伤害唐宁。你难道真的要为了这么一点事情，连我们多年感情都不顾了？”啪！陈王妃忍了又忍，忍到眼睛发红，心口刺疼，忍到呼吸一下，喉间都仿佛涌动着让作呕的恶心，到底还是一巴掌甩在陈王脸上，直接将他打得懵在原地。谢天瑜，你真觉得我是傻子？你说你被人蒙蔽，说你一时糊涂被宋家欺瞒，那我问你，京兆府宋淑兰的急书是谁拿走的？陈王脸上神色一滞，眼中更是浮出无措惊慌。陈王妃看着他时，只觉得可笑至极。我不想让你难堪，也不想将你所做撕开，让人知道你行事有多荒唐无耻，可你却偏将自己过错推于旁人，还恶人先告状，反咬我无情。我给了你无数次机会，就连春日宴前我也曾问过你，你有没有什么话要告诉我？可是你是怎么说的？月娘，你别叫我。陈王妃眼圈通红，我们夫妻10余载，我从未欺你骗你，可是你却将我当成个蠢货，拿着那些可笑至极的说辞来骗与你同床共枕的妻子。你说我斤斤计较，我今日就是计较了，你又能如何？我厌你虚伪，恨你欺瞒，更恶心你能一边编造谎言帮着宋家瞒天过海，一边却又若无其事与我言笑恩爱。谢天瑜，我真觉得我这些年认识的你到底是不是真的你？陈王妃强压着声音哽咽，手中疼得发抖，可她脸上却无半丝往日娇羞温情，反而全是厌憎和嫌恶。她狠狠甩开了陈王的手，朝着唐宁沙哑道：“我们走吧。”这陈王府，他是一刻都待不下去了。赴宴的宾客看着陈王脸上那硕大的巴掌印，越发安静下来。那头顾鹤莲瞧见陈王妃那苍白的脸色，脸上闪过抹戾气。他退了先前玩笑模样，脚下缓了几分，等着陈王妃他们到了跟前，这才领着沐风跟在他们身后，隐隐带着保护姿态。眼见着几人要走，陈王府老太妃反应过来，撑着起身：“拦住他们，给我拦住他们！”他看着陈王被打的脸，瞧着周围那些人异色，气怒至极。孽障，都是孽障！你们当我陈王府是什么地方？想来就来，想走就走。荣月，你个泼妇，你竟敢伤你夫君，简直反了天了！来人，给我拦住他们，把王妃带回后院。外间听到老太妃召唤，瞬时有人围了上前。陈王妃看到挡住去路的那些人，低喝了一声让开，那些人却只看着陈王。陈王妃扭头将目光落在他身上：“谢天瑜，你要拦我们？”陈王避开他眼神：“月娘，你现在在气头上，我不与你争辩，只是宋国公府的事情没那么简单，你就这么去了会惹出麻烦，你先留在府中消消气，我稍后再与你解释。”谢天瑜，陈王妃没理会他口中辩解，只怒道：“你要与我撕破脸？”陈王脸色极差，看着怒极的荣月，只觉棘手至极。他也不想跟荣月撕破脸皮，多年夫妻之情，他待他也并非全是假的，可是他不能让宋唐宁他们走，至少现在不能。宋国公府的事情今日之后瞒不住人，可至少要给他时间去跟宋红处置，否则就由得他们出去随意跟宋家厮闹，他跟宋家还有那厉王附逆的事情就牵扯不清了。陈王避开陈王妃的眼睛，朝着厅内说道：“今日招待不周，让诸位看了笑话，眼下府中有事不好多留诸位，来日若有机会，本王再设宴款待大家。能来赴宴的大多都是官宦女眷，自然没谁是蠢人。”
今日之事闹得这么厉害，成王又已经出言撵人，他们自然不会逗留，都是纷纷起身势去告退。王爷既有家事，那我们就先走了。我等也先告辞。我们也是，王爷自便。成王松了口气，维持着体面。来人，送诸位贵客出府。席间众人都是说了几句场面话，就陆续跟着成王府下人引路离开。可等着其他人都已经走了，花厅内却还留着几人。陆老夫人和陆直年没动，宋家母子也留在原地。除了他们，钱家母女也跟文信侯夫人站在一起，未曾挪动。不远处还有未上了年纪的老妇人。成王皱眉沉声道：“周夫人、钱夫人，还有傅老夫人，本王要处置家事，还望几位行个方便。”几人都听出了成王撵人的意思，却巍然不动，丝毫没有离开的打算。文信侯夫人面色平静地说道：“我与荣月是至交，王爷应该知道。”钱夫人没好气的隔着袖子拧了下拽着她不准走的小女儿，瞪了她一眼后，抬头却是正色：“我与故去的宋二夫人也有几分交情。至于那位傅家老夫人，比起前面两人的委婉，说话就格外的直白。老身与谁都没交情，可却知道是非黑白。今日之事，过错不在成王妃和宋小娘子。王爷先前伪造信物，更改籍书已是过错，如今更想强留他们。此事若是传扬出去，只会惹人非议，让人觉得王爷于宋家之事上心虚。老身不才，算不得什么尊贵之人，却怜惜宋小娘子遭遇不平之事，还请成王放人。否则明日早朝我家大兄必定参王爷一本，严您仗势欺压地方官员，徇私纵凶，不堪居于宗室王位。忘说一句，傅老夫人的娘家姓曹，御史大夫曹德江的那个曹。”第61章小海棠，过来。成王脸色难看至极，若只是寻常人他自然不怕，将人强撵了出去就是，可是眼前三人没有一个是好招惹的。文信侯掌兵，钱宝坤管钱，曹德江更是拿捏着御史台上下言官的嘴。这三人若是放在以往，都是他竭力想要交好的对象，可如今却都齐齐站在了他对面，无论是得罪了哪一个，成王府往后都休想安宁。顾鹤莲见着成王脸色乍青乍白，冷笑着开口：“谢天瑜，你强留着我们几人又有何用？今日之事遮掩不住，那许真的身份文籍我已经送交了京兆府一份，你就算留着我们，他罪臣之女的身份也自有人过问，届时无论是你还是宋家，都得被人扒了皮。你如今拦我们，除了丢人现眼，又能如何？”成王脸色越发难看，他就知道顾鹤莲不是个好东西，当年差点坏他好事，这一次被他抓住把柄，他怎会放过对付他的机会？本王拦不住外人，却总能拦得住你。成王寒声道：“来人，把顾鹤莲拿下！”谢天瑜，你疯了！成王妃怒声道。宋唐宁也是生恼，王爷凭什么抓顾家舅父？就凭他擅闯本王府邸，污蔑当朝亲王。成王今日因宋唐宁失了颜面，更被所有人知晓自己所为，多年积攒的好名声毁于一旦。他对唐宁也失了往日慈爱，说话时满是寒霜。你跟宋家的事情，本王没资格管；本王府中的事情，你同样也没资格。本王因你闹的家宅不宁闹，夫妻失和，还引来顾家恶贼想污本王名节。如今本王令人擒贼，你若阻拦，届时磕着碰着，可别怪本王。说完之后，成王就道：“把顾鹤莲给本王拿下！”成王府的人围了上来，大有直接动手的架势。顾鹤莲刚想说话，就见成王妃朝着他身前一挡：“我看你们谁敢！”他愣了下，就见先前那瞧着柔柔弱弱小女娘也是挡在他一旁。唐宁虽未言语，却紧抿着唇，杏眼冷凝表明了态度。成王府的下人见状，顿时束手束脚。成王恼怒，把他们拉开。林子子，有人朝着宋唐宁探手，还没靠近，就感觉一道冷风靠近。林英抓着那人手腕，用力一折，那人顿时惨叫出声。沐风惊讶看了林英一眼，手中也没客气，抬脚就将围拢上前的人踢飞出去。家主，走！顾鹤莲毫不迟疑，一把拉住成王妃和宋唐宁，就朝外跑。抓住他们！外间那些宾客还没走出游廊，就听到身后四场花厅那边传来的声音。他们下意识回头，就见先前衣着华贵毒舌张扬的顾家家主满脸狼狈地跑了出来。成王妃和那位宋家女娘被他拉着，身后是疾步追来的成王和王府下人。众人都是脸色微变，成王这是跟成王妃撕破了脸了。谢天瑜，你行事下作，以为杀了我们就能瞒住你干的那些事情？顾鹤莲一边跑一边扭头就骂：当年就知道你卑鄙无耻，如今多年不见功力见长，也亏得你生在皇家，要不然就这种不要脸的，老子早打爆你的头！唰！一道寒光擦着顾鹤莲耳边掠过，沐风抓着那人胳膊将人甩飞。宋唐宁被拽得一个趔趄，忍不住低骂了声：舅父，闭嘴成吗？成王本就恼羞成怒，顾鹤莲还火上浇油，他这张嘴跟开了刃的刀子似的，没瞧见成王杀人的心都有了。成王眼见着顾鹤莲伸手揽了夏成王妃的腰，避开追逐之人，
他勃然怒道：“给本王抓住他，别叫他跑了！”眼见着那顾家的家仆动了刀剑，成王府那些下人身上也见了血，成王更是急怒，喊着将人抓住。廊下那些人脚下都是更快了些，谁都不敢久留，转身就想离开，生怕被扯进成王府和宋家这滩漩涡之中。可谁知道他们刚到了前院门前，还没来得及出去，就突然听得砰的一声异响，那成王府前大门被人撞了开来。你们是什么人，竟敢擅闯成王府啊！外间尖声厉喝戛然而止，紧接着便是几声惨叫，院中众人上来不及反应，就见几道人影自外间飞了进来，重重砸在地上，尘土四起，惊得所有人都是险些尖叫出声。原本朝外急走的步伐一停，纷纷拥挤着后退，走在后面的人被前面突然退回来的人踩到了脚，疼叫出声。人群推攘着凌乱之时，外间有人快速朝着这边疾步而来，那明明凌乱却又听得出隐约规律的脚步声震的所有人都是抬头，就见门前甲胄森然，身着黑甲之人屡声震动地涌进了院中。是黑甲卫，是枢密院的黑甲卫。那满身杀气、气势巍然的黑甲卫鱼贯而入，扑面而来的压迫感让人惊慌，所有人都是安静下来，忍不住脸色变化，更有年轻女娘被吓得簌簌发抖。那些黑甲卫手持利刃，压着几名成王府的下人入的院中之后，就齐刷刷地朝着两边散开。片刻后，一道将子身影从人群后走了出来，人群安静至极，片刻后纷纷哗然。是萧督主，他怎么来了？萧燕一身绫纹蓝袍，身形颀长，那冷白面上不似往日神色松弛散漫，阔步行走时如利刃出鞘，进攻闲张。哪怕周围黑甲卫手持利刃煞气逼人，他独一身却依旧如灼灼耀阳，居于其间，一身气势让人望而生畏。萧燕入内后，就一眼看到了他家小孩，他被人拽着胳膊，跑得衣裙微乱，头上钗子歪斜着，几缕碎发掉了下来，那伤势未好的脸上跑得通红，气喘狼狈。有人朝着唐宁伸手，萧燕眸色瞬冷，伸手夺过身旁黑甲卫的佩刀，反手就朝前一掷，那利刃瞬间呼啸着穿过唐宁身前那人，透体而过时巨力将人带飞了出去，重重钉在了地上。鲜血飞溅落在唐宁脸上，惊得他瞪圆了眼。小海棠，唐宁倏地回头，当看清站在不远处的人时，心中惊慌害怕瞬间被欣喜替代。阿兄！萧燕声如碎石冷玉，眸色却温和。过来。第62章擒拿逆犯，宋家入罪。春景正盛，清风拂起枝柳，缓和了黑甲卫带来的肃杀。萧燕对于宋唐宁的护短毫不掩饰，不远处掌刀钉在地上的那人鲜血流淌，本是凛厉的人却温暖柔软，这般鲜明的对比让得院中所有人都是忍不住看向那面容受损的小女娘。这宋小娘子似乎比传闻之中更得萧督主看重。陆之年眼见着宋唐宁朝着那阉人走去，那往日只看得到他的乌眸，此时满满都是不远处萧燕的身影。他眉心紧蹙，心中浮出不安来。唐宁！宋唐宁脚下一顿，回头。陆之年放轻了语气轻哄：“来我这里。”唐宁顿了顿，见他哪怕刻意柔软了眉眼，却依旧高高在上，对他呼之即来。他突然转身朝着刚才来的方向走了回去。陆之年看着迎面走过来的小姑娘，心中那隐约的不安散去。他就说宋唐宁是在意他的，他也绝不会违逆他的意思，以他对他的感情，他怎么可能真舍得对他不理睬？小姑娘之前只不过是与他置气，可真当着众人面会与他难堪的事情，他又怎么可能舍得？这可是倾慕了他多年的女孩，萧燕又能如何？任他权倾朝野，唐宁依旧会选择他。陆之年眼里带着一丝隐藏不住的挑衅，看了远远处的萧燕，抬脚就欲朝着唐宁走去。可谁知道，就在这时，宋唐宁却是突然停了下来，脚下一转就到了程王妃和顾鹤莲的身前。姨母、舅父，我们走吧。陆之年满脸的温柔瞬间崩裂。顾鹤莲瞧着一本正经却是卯足了劲儿使坏的小女娘，扑哧就笑出声来，那笑声如同狠狠一巴掌甩在陆之年脸上。唐宁！陆之年满是不愉，你与我置气也该够了。置气！宋唐宁扭头，陆郎君是不是忘记了？雀山上宋锦绣心狠，你也不遑多让。我那日若是死在雀山之上，半条命是宋锦绣要的，另外半条便是你与谢世子。他看了眼脸色苍白躲在人群后面的谢莹，目光落在陆之年难以置信的脸上。我与陆郎君本就缘浅，往日纠缠也实属不该。陆郎君身份尊贵，将来自有良缘，往后还是换我宋娘子的好，免得叫人误会。陆之年蓦地瞪大了眼，周围那些人也都是齐刷刷的倒吸口冷气。宋唐宁这是想要退了陆家婚事。宋唐宁知道他这话会引来多少注目，也知道这话传出去后会叫多少人议论，可他半点都不想再看到陆之年的自以为是。他今日的目的已经达成，陆家的婚事虽然没那么容易退掉，
可话放在这里，代表了他的态度。他还要去宋家拿回父母留下的东西，跟宋家彻底撇清干净。宋唐宁没去理会满脸震惊恼怒的陆直年，挽着陈王妃的胳膊就朝着萧燕那边走去。陆直年神色铁青，周围鸦雀无声。陈王瞧着一旁陆老夫人怒气勃发的样子，只觉得宋唐宁荒唐至极。他居然真敢放言要退陆家婚事，他知不知道陆家是什么人？拦住他们！陈王厉喝了声，府中之人立时便有人上前阻挡。只是这次不等萧燕吩咐，方才已到了跟前的沧浪直接挥剑便斩。那中间拦着的人还没来得及反应，就被一剑斩断了胳膊，鲜血四溅时，沧浪手持白绫御风剑。我家督主说了，让宋小娘子过去。被砍断胳膊的人惨叫不止，陈王府其他人也都是面色发白。那条断臂也不知是有意还是无意，刚好落在了陈王身前，那上面的血落在陈王衣袍上，让得他慌乱退了半步。陈王先前见到黑甲卫闯进来的时候，就已经心中发紧，此时再见他们动辄见血，忍不住厉声道：“萧燕，你疯了！你竟敢带黑甲卫擅闯王府伤人！”萧燕抬眼冷淡：“本都接到密报，陈王府有厉太子救人，厉太子残暴无道，与其附逆之人皆因诛杀，本都带人前来捉拿逆贼。”胡说八道！本王府中何来厉太子救人？宋家不就是？顾鹤莲突如其来凉飕飕的一句，让后面跟过来的宋大夫人他们瞬间脸色大变。陈王也是瞬间一惊，尚来不及分辨，就听得顾鹤莲似笑非笑地道：“哦，对了，之前忘记告诉陈王爷，我来之前还将许真和宋红的事朝着萧督主那里递了一份，毕竟是先帝下旨处死的逆犯，定是凶残狠毒，我这种良善之人贸然揭发，难保不会被人灭口。院中众人，你要是少点幸灾乐祸，我们就信了你了。”萧燕扫了眼因顾鹤莲的话瞬间惨白了脸的宋锦修母子，还有又惊又怒的成王，剑眸锋锐如刃。厉太子谋逆早被处死，从属之人皆被先帝下旨斩杀，凡有涉案者无一人赦免。宋国公府违逆先帝旨意，偷天换日救走逆犯，收容厉太子救赎，此等不忠犯上之举与谋逆无异。来人，将宋国公府之人带回行司，凡有阻拦者同罪。成王震怒：“萧燕，这是本王府邸，不是你的枢密院。正是因为是王爷府邸，本都才先礼后兵。”陈王看着那血淋淋躺在地上的府中下人，还有几乎被撞得垮塌的王府大门，整个人险些破口大骂出声：“狗屁的先礼后兵，都带人撞门闯了进来，哪来的什么礼？你要拿人，大可出去拿，这里是成王府，不是让你撒野的地方。”陈王压着怒气：“那可不成，来都来了，岂有空手而回之理？你敢？王爷大可试试本都敢不敢？”对着陈王满是羞恼的脸，萧燕眸如清月寒凉。说起来，本都那行司还未曾进过宗室亲王，成王若是有兴趣，将他也一并带回去审审。毕竟宋国公府收容逆犯血脉的事儿，成王好像也有份。你，成王脸上青了白，白了紫，根本不信萧燕敢对他动手，让人拿他。可是黑甲卫闻风而动，手持利刃就朝着这边逼了过来。成王刚欲开口呵斥，就被一旁的老太妃用力拽住，强行拉到了一旁。宋国公府的事与我们成王府无关。第63章，萧燕这个疯狗。母妃，闭嘴！老太妃厉声呵斥，用力拽着成王的胳膊，将人朝后拉。成王府剩下的那些护卫眼见着自家王爷都被人拉开，先前被砍断了胳膊的人惨叫声犹然在耳，他们丝毫不敢阻拦穷凶极恶的黑甲卫，纷纷朝着两边退让开来。钱夫人和文信侯夫人他们更是避到了一旁，直接将原本站在人后的宋家母子暴露出来。宋大夫人神色大乱：“王爷，我们母子是来成王府赴宴，是你让我们来的。”啊！黑甲卫刀柄直接压在他背上，将人反绞着时，宋大夫人疼得惨叫：“我是门下侍郎的夫人，是朝中命妇，你们没权利抓我。萧督主，我和锦绣都不知道宋红的事情，这其中定有误会。”啊！身上压着的力道更大，宋大夫人挣脱不能，与身旁的宋锦绣一起直接被黑甲卫的人拖着朝外走。王爷，王爷救我们！成王被满脸漠然的老太妃拽着未曾出声，宋大夫人只能扭头朝着陆家那边尖声道：“陆郎君，老夫人，我们两府可是姻亲，我们陆家可不敢有你们这种亲家。”陆老夫人断喝出声，刚想说刚才宋唐宁已经说出那般话来，宋家居然还想着陆家替他们出头，只是他嘴里的话还没出口，就见身旁脸色难看的陆直年上前一步：“宋大夫人是不是误会了什么？我与唐宁的婚事是当年荣太傅还在世时与皇后娘娘一起替两家定下的，我在意的是唐宁，从来都不是你们宋家。”他看了眼那边的宋唐宁，沉声说道：“唐宁方才在花厅已经与你们宋国公府断亲，我与唐宁的婚事自然便也与你们宋国公府无关。宋侍郎不敬先帝在前，欺辱二房遗孤在后，宋锦修更是这般欺辱我未来的妻子。我与唐宁虽然吵嘴，
可她是我认定的夫人，我岂有帮着外人欺辱她的道理？你……宋大夫人看着长身玉立、朗朗无双的青年，只觉得脑子里嗡然炸响。往日这陆家三郎过府之事恭谦有礼，对他更是一口一个宋家伯母。每次去探望唐宁时，必少不了他与府中其他人的礼物。他多少次都曾感慨自己怎么就没有生个女儿，让二房唐宁得了这么好的如意郎君，更对陆直年的清风霁月喜欢至极。可当时有多喜欢他温润体贴，如今就有多震惊他的冷漠无情。一旁被人压着的宋锦修也是抬头看向陆直年，对上他那满是疏远的眼眸，只觉自己仿若坠入冰窖，骨头缝里都渗着冷意。京中游湖，泊船水上，陆直年与他把酒言欢。锦修，我真恨你我二人未曾同出一家，我从未遇到过如你这般投契知己。你不知我有多庆幸因唐宁与你相识，更能往后唤你一声兄长。你的抱负，你的能力，都叫我钦佩不已。往后就我们同处朝堂为民请命，只要你我携手，必能成为一代忠臣贤将，辅佐明君流芳百世。往日笑言犹在耳边，如今冷语如冰锥刺人。宋锦修喃喃，少指。陆直年冷声道：宋郎君还是莫要如此唤我，我佩服你才学，却不耻你为人。唐宁是你妹妹，你尚且待她如此无情，知你品性这般不堪，我怎敢与你交好？道不同，不相为谋，还请宋郎君自重。迷迷寒气随着陆直年的冷语在身上弥漫开来，宋锦修的心好像沉入了寒潭之底。周围那些人目光各色，仿若在嘲笑他攀附陆家，亦讽刺他被挚友所弃。他从未这般孤立无援，仿佛全天下都在看着他的笑话。对着宋唐宁毫无半丝动容的冷漠，陈王妃他们眼底的嘲讽，他眼神最终落在了昔日至交的陆直年身上。道不同，不相为谋。好一个道不同不相为谋！哈哈哈！他声音沙哑，似哭似笑，脸上比先前还要苍白。他笑得浑身震颤，哪怕有黑甲卫的人压着，也依旧捧腹，笑得身子倾斜，泪流满面。陆直年，你很好。他果然如唐宁所说，自以为是，又蠢得识人不明。宋锦修嘶声说完后，脸上猛地涨红，下一瞬喉头滚动，突然就张嘴吐出一口血来，煞白着脸栽倒了下去。黑甲卫的人一时没拉住，让人重重摔在地上。宋锦修脑袋磕在十字路上，瞬时见了血。锦修！宋大夫人满是惊恐的哭嚎出声，就想要扑过去。萧燕不耐蹙眉，让他闭嘴，带走。沧浪一巴掌落在宋大夫人后颈上，将人拍晕了过去。等黑甲卫的人将宋家母子拖走之后，顾鹤莲才满是惊奇地朝着陆直年说道：往日只听说御史言官的嘴厉害，死的都能说成是活的，没成想陆郎君也是不遑多让，这落井下石的本事，佩服佩服。陆直年，我没有。陆郎君不必解释，我懂。这宋国公府眼看着到了，宋家大郎前程尽毁，你想明哲保身也属正常。顾鹤莲一副我懂你的样子，感叹年轻人识时务是好事，也难怪陆家地位巍然多年不移，只是可惜了宋家大郎这一片真心，他待我家小海棠都没对陆郎君这般真挚。陆直年，噗嗤！宋唐宁站在萧燕身旁，没忍住笑出声。陈王妃也是嘴角抽搐了一下，只觉得顾鹤莲这厮多年没被人打死，当真是稀罕，就他这张破嘴跟淬了毒的一样。周围所有人瞧着陆直年的目光也都是极为古怪。满京城谁人不知道陆家三郎跟宋家大郎关系极好，往日朝堂上下虽算不得形影不离，可大多时候二人都是同进同退。可刚才陆直年撇清干系撇清的太快，言语冷漠气的宋锦修吐血晕厥，也是众人亲眼所见。瞧着被拖走的宋家母子，众人忍不住唏嘘，这陆家三郎可当真是翻脸无情。萧燕瞧着捂嘴笑得开心的小姑娘，眼底也是划过抹笑意。人已情了，本都就不多叨扰王爷了。他伸手轻拍了下唐宁的脑袋，走了。黑甲卫护着，萧燕领着宋唐宁一行如无人之境朝外走去，路上没有一个人敢拦。待到陈王妃和顾鹤莲也一并被他带走，文信侯夫人他们也跟着离开。而那些看足了热闹，只觉自己将一年的大瓜都吃撑了的赴宴宾客，也都是极有眼色的，纷纷跟在后面疾步出去。成王府院中转瞬就只剩下程陆家祖孙和成王府的人，看着满地血腥，成王怒不可遏。萧燕这个疯狗，他就是个疯狗。第64章青梅竹马。我呸！成王府的春日宴出了事，黑甲卫闯入其中，惊动了不少人，外间各种打量的人不少。而等到原本赴宴的一行人出去时，就发现成王府的大门塌了半边，那门头挂着的烫金王府匾额也是摇摇欲坠。众人沉默了瞬，这就是所谓的先礼后兵。这里可真重，再慢一点成王府都得塌了。见黑甲卫聚集在门前，萧燕领着宋唐宁站在那里，众人不敢越过他们，只分散在门前站着等他们离开。唐宁看着里头陆陆续续出来的人，朝着萧燕低声道：阿兄，
你等我一下。他抬脚朝着门前那边走去，停在了文信侯夫人他们身前，郑重其事地朝着几人行了个大礼。今日之事，多谢几位夫人仗义直言，否则方才王府之中，我与姨母必定被困。诸位恩情，唐宁谨记，将来若有机会，必定报答。文信侯夫人满是怜惜的伸手将人扶了起来。我与你姨母相交多年，按理你也该叫我一声君姨。往日不知你处境，未曾帮你，以后若遇到麻烦，尽管来找我。文信侯夫人的闺名叫做汪于君，夫家姓周。唐宁看了陈王妃一眼，陈王妃脸色微白，闻言却露出笑。你君姨与我一样，你不必跟她客气。文信侯夫人瞪了好友一眼，竟会教坏小姑娘。她朝着唐宁时神色温柔，好孩子，以前再多不好都过去了，往后离开了宋家好好生活，不必为外人所扰，万事有你姨母与我。唐宁眼圈微热，谢谢君姨。傅老夫人依旧如先前一样，脸上并无太多和蔼之色，连说出的话都是硬邦邦的。你父亲母亲都是极好的，荣太傅亦是。我傅家以前受过荣家恩情，往后若是有人敢以势欺你，便让人带话到傅家。老身虽帮不了你多少，却能让阿兄弹劾那些持身不正、仗势欺人的人。周围那些看热闹的都是头皮一紧。御史台的折子、曹公的嘴，那都是杀人不见血的刀，逮谁都能刮下一层皮来。傅老夫人不善言辞，却竭力温和。宋家之事与你无关，他们无耻你不必理会。宋弘所谓自有朝廷法度，你不必拿着旁人的错处苛责你自己。一旁的钱启岳闻言忍不住附和说道：傅老夫人说的不错，那宋家一大家子不做人，你跟他们撇清干系就对了。你先前说的那些你爷娘留下的东西，可千万要跟他们划分清楚，别被那些个不要脸皮的占了便宜去。还有那个陆家三郎，他说起来就满脸的一言难尽，我早前就瞧不上你，总是委屈自个儿，放低了姿态，百般讨好他。你今日这样子就对了，咱们女子的自重，省得一些人眼高于顶，还真以为自己像是外头吹捧的那样，天上有地下无。阿月，钱夫人瞧见后方跟出来的陆家祖孙，连忙拍了下身旁的小女儿，别胡说。钱启岳哼了声，我哪有胡说，往日京中谁不嘲笑他宋唐宁明明是国公府贵女，却为着一纸婚约自降身份，百般讨好陆直年。阿娘你是没瞧见他过往那模样，就差恨不得将自己当成下人，把陆直年供在神龛上，每日一拜。陆直年脸色顿沉，那神龛上摆着的都是死人，这钱家女娘是故意咒他。钱娘子慎言，我与唐宁是自小青梅竹马的情谊，是扔了青梅的竹马，还是险些害死人的情谊？你可别拿着这些话出来笑死个人了。钱启岳可不惯着他，闻言直接就翻了个白眼。你跟宋唐宁定亲这么多年，他为着你是个什么名声，我就不信你不知道。外头多少人嘲讽他热脸贴你们陆家冷屁股，说他自甘轻贱，痴缠你陆家三郎。你明知道外间怎么说他，你可曾有替他分辨过半句？你连一点回应都欠奉，更不说在人前庇护他了。你只会摆着那副世家公子高高在上的姿态，理所当然享受着他对你的好。青梅竹马，呵，他就差一句我呸冒出来。钱启岳容貌本就艳丽，不似唐宁乖巧，反而面容张扬。他一双丹凤眼睛挑时满是不屑冷笑。宋唐宁，你可得擦亮了眼睛，这种没良心的男人要人命的。本是一句嘲讽戏言，宋唐宁听了却是沉默。陆直年他们后来可不就是要了他的命？你放肆！陆老夫人眼见着这钱家小女娘贬低自家嫡孙，脸上黑沉的都能滴出水来，她厉喝一声就斥道：你一个未出嫁的女娘，张嘴闭嘴议论别家郎，我陆荣两家的联姻与你有何关系？钱夫人，这就是你们府中女娘的教养，我家教养可比不上你们陆家，竟出伪君子。你陆老夫人什么时候被个小辈这般直言讥讽，气得一个趔趄。钱夫人拧了下自家闺女，你赶紧给我闭嘴！他剜了钱启岳一眼，恨不得能堵了他的嘴。只是对上满是盛怒的陆老夫人，他却还是护短的将钱启岳扯在了自己身后，挡住了陆家祖孙震怒的目光。钱夫人神色抱歉，小女年少心软，性子率直，不懂与人虚妄。她是怜惜宋小娘子遭遇，才会一时愤慨口出无状。我替她与陆郎君和老夫人道歉。只是陆郎君向来心胸宽广，陆老夫人也是出了名的威严慈爱，府中教出的都是霁月君子，想必也不会与我们家这个不懂事的小女娘见识。围观的那些人听着钱夫人这话，都是忍不住嘴角抽了抽，陆老夫人更是气得牙根都快咬碎了。陆直年也是紧拧着眉，心口堵得慌。他想要呵斥钱启岳无礼，可钱夫人话都说到这份上，他要是跟钱启岳计较，那他就是心胸狭隘，非君子所为。可不计较，那岂不是默认了钱启岳骂他的那些话？钱夫人见他脸色清白，一时没说话，顿时笑得和气。陆郎君果然大度，不似宋家那大郎毫无德性可言，光只知欺负小女娘。
他一锤定音，就替陆家原谅了自家女儿，朝着钱启月道：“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多谢陆老夫人体谅。”钱启月、陆迟扯出个大大的笑容：“谢谢老夫人。”陆老夫人，他怒气还憋在心中，呵斥还未出口，眼前这两人就先自己让他原谅了，这钱家的人怎能这么不要脸？第65章，护犊子护得格外别致。陆老夫人险些被钱家母女的厚脸皮给气晕过去，陆之年也是稳不住脸铁青，有人忍不住肩头耸动，发出古怪的笑声，就连宋唐宁和萧燕他们也是忍不住露出笑。这位钱夫人护犊子护的可真是别致。眼见着陆家那边瞪着他们，钱启月心里默默给自家阿娘竖了个大拇指，倒也没继续撩拨陆家祖孙二人，扭头就朝着宋唐宁道：“今天这宴吃的热闹，你赶紧去宋家吧，省得回头再被人窃了东西。”他伸手抱着钱夫人的胳膊：“阿娘，我们走吧。”“就你闹腾！”钱夫人朝着他脑门就是一指头，这才温和道：“我家这皮猴儿竟喜欢胡说八道，我得回去罚他，让他尝尝记性。王妃，宋小娘子，我们就先行一步了。”宋唐宁扶了半礼：“夫人慢走。”他目送着二人离开，看着他们领着两个婢女走到了钱家马车旁，钱夫人先行上了马车，钱启月也伸手撩开帘子，被人扶着上去。只是唐宁刚想收回目光时，就见钱启月突然回头，他白皙精致的下巴一扬，比盛放的牡丹还要艳丽的脸上更眼皱鼻，朝着他做了个鬼脸，然后又对着陆之年那边翻了个白眼，张嘴无声说了句什么。宋唐宁认出了他唇语里的那句伪君子，呆了一瞬，转而就弯了眉眼，粉唇翘起，望着钱家马车上飘落的帘子笑了起来。马车里，钱夫人拍了钱启月后脑勺一下：“别闹了，小心陆家人撕了你。”“我才不怕他们。”钱启月咧嘴，半点没有贵女端庄，歪倒在钱夫人肩头笑嘻嘻道：“阿娘，我喜欢宋唐宁。”钱夫人逆他：“你以前不是不喜欢？每次外出赴宴或是平日里撞上那宋小娘子，她这小女儿回来总是要骂几句宋唐宁没脑子。这金钟论讨厌宋唐宁的，钱启月要占头一份。要不是钱夫人太过清楚自家姑娘是什么性子，连她都要怀疑她家姑娘是不是也跟其他女子一样，因为倾慕那陆家三郎才会瞧不惯宋小娘子。”钱启月抱着她胳膊轻哼了声：“那不一样。”“有什么不一样？”“阿娘你不懂，就是不一样。”钱启月低声哼哼，他其实很早就认识宋唐宁了。他5岁生辰的时候偷溜出府，遇到当时去探望外祖父的宋唐宁，他们还一起爬过荣太傅家里的柿子树，结果挂在枝头下不来。等着被荣太傅他们让人从树上摘下来时，二人挨了一顿手板，宋唐宁就哭唧唧地忽悠着他离家出走。二人背着装着糖刀的小包袱，还没走出太傅府，就抓了回去，又挨了几板子，从此有了过命的交情。那时候钱宝坤还不是户部尚书，荣太傅却已是朝中泰斗，宋唐宁是荣宋两家的掌上明珠，钱启月却因为臀骨不好走路有些跛脚，被京中那些小孩欺负。是比他还小的宋唐宁挡在他面前，鼓着一张包子脸，张牙舞爪的呵斥退了那些人，还跟他说启月子子不怕，小海棠保护你。后来老宅那边寻了个名医替他治腿，钱启月出京去了岭南，他满心欢喜的想着等他回京后给宋唐宁一个惊喜，可谁知4年后他养好了腿再回京时，宋唐宁的父母已经意外没了，就连荣太傅也缠绵病榻，随时都会故去。他满是担忧的找到宋唐宁，本是想要安慰幼时的伙伴，可怎知4年前还护着他叫他子子的女孩对着他时全是陌生，竟像是完全认不得他了。在之后荣太傅走了，宋唐宁跟陆家定了亲事，他满心满眼就只有他的陆哥哥。明眼人都能看得出来陆之年对他有多敷衍，陆家对他有多冷淡，偏他却仿若迷了心智，不管旁人怎么说他，也不管外头那些人怎么鄙夷他自贬身份攀附陆家，他都一心一意跟在陆之年身后，那副卑微至极百般讨好的姿态让钱启月怒气不争。刚开始他还会帮着宋唐宁反驳几句，甚至与说他坏话的那些小女娘撕扯，可是后来见宋唐宁越陷越深，不仅逐渐不再参加京中女娘聚会，将自己困在陆家心腹的位置上越来越一板一眼，甚至好像除了陆之年和陆家，眼里心里再容不下旁人半分。曾还试图与他交好的钱启月也逐渐失望，直到今日，钱启月想起宋唐宁对宋家和陆之年的那模样，眼里就盛满了笑。反正我喜欢现在的他，跟小时候一样。阿娘，你说宋唐宁现在跟宋家闹翻，又想跟陆家退婚，满京城的人肯定都瞧他热闹，想着落井下石。我这个时候要是雪中送炭，对他百般体贴关心，给他温暖，他会不会对我刻骨铭心，矢志不渝？啪！钱夫人哭笑不得拍了他脑门一下，叫你读书你不好好读，什么刻骨铭心矢志不渝的，都用的什么破词儿？我可警告你，别想着去掺和陆家的事，要不然你爹回头要是罚你，我可不帮你。阿娘，听话。钱夫人瞧着揉着脑门有些不高兴的女儿正色道：“你若是喜欢宋小娘子，可以与她交朋友，可以与她往来，这些阿娘都不拦着你，可是陆家的事情不许掺和。先不说他们二人婚事没那么容易退掉，
宋小娘子也许只是一时气愤，万一将来他与陆三郎的婚事继续，你这个做了恶人的，到时候就里外不是人。而且他与陆家这婚事关乎的不仅仅是宋国公府，更是已逝的荣太傅，还有皇后和四皇子。你若是掺和太多，朝中那些人会以为你父亲不满皇后母子，那到时候麻烦就大了。钱宝坤之所以能多年留在户部尚书位上，就是因为钱家虽有底气，却从不站队，钱宝坤也从不依附得罪任何人，事关夺嫡，轻忽不得。钱启月有些沮丧地垂着脑袋，那我还能找宋唐宁玩吗？钱夫人无奈，当然可以，你们小女娘的私交，谁还能管着你？只是他婚约这事你不许开口。钱启月闻言这才高兴起来，不开口就不开口吧，大不了他多往唐宁身边凑凑，叫他瞧清楚那个陆直年那货的嘴脸。宋唐宁要是这样都还能再栽进去，那他就是头猪。不过倒是挺好看的猪。钱启月想起粉粉嫩嫩的宋唐宁变成一只小猪的模样，顿时痴痴笑了起来。钱夫人见他一会儿沮丧一会儿高兴的，忍不住摇摇头。你若是喜欢那宋小娘子，晚些时候让人送些东西去积云巷，全当她离开宋家重获新生的贺礼。钱启月眼睛一亮，好，他记得那朵小海棠小时候最喜欢甜糕了，连离家出走都得带着，要不他送个厨子过去。钱启月眉眼飞扬，他可真聪明。第66章挖个坑埋埋土。钱家马车走了，宋唐宁又道谢，送走了不苟言笑的富家老夫人，待到文信侯夫人也上了离开的马车后，就无视了陆之年眉心紧蹙时脸上的冷色，直接便与成王妃他们一同乘车离开。马车帘子放下时，遮掩了陆之年难以置信的眼神。外间陆之年只觉得自己像是失去了什么重要的东西，心头空荡荡的。他忍不住低头看向自己腰间，那里还挂着宋唐宁先前花费了数日亲手剃绣的香囊。当初他献宝似的捧着送到他跟前，红着脸娇羞着说是送他的礼物。知他今日要来，陆之年特地将其佩戴在显眼的地方，就是想要给他一个惊喜。可是他怎么都没有想到，宋唐宁居然从头到尾都没看过半眼。他眼里仿佛没有他了，除了那几句冷言，便再未与他说过半句话。他拿着对宋锦绣一样的冷漠对着他，他居然还想要与他退婚。他怎么敢这么使性子？周围那些还没走的人都是偷偷看着这边，见陆之年脸色难堪，陆老夫人气声道：好一个宋唐宁，他好得很。他甩袖怒道：他宋娘子尊贵，我们陆家要不起他这种媳妇。三郎，我们走。哪怕到了现在，陆老夫人也不相信宋唐宁能真舍了陆之年。当年那小姑娘懵懵懂懂时，便与陆家定下了婚事，他剥去了她身上的跳脱，剥去了她原本的张扬，将她一点点剥离了原本的生活，让的宋唐宁身边除了那宋家大郎和谢世子外，就只有陆之年一人。他就将喜欢陆之年刻进了骨子里，依赖着这份感情汲取着养分长大。这朵海棠花早就离不开陆家，他绝不相信宋唐宁真能舍了他家孙儿。陆老夫人只觉得是成王妃和萧燕那个阉人教唆着宋唐宁，才会让他一时失了掌控。他坚信宋唐宁舍不得陆之年，只这一次他不亲自去陆家磕头谢罪，他绝不会原谅这般忤逆的女子。就算他磕头求饶，他也定要好好罚他，让他知道什么叫做尊卑规矩。萧燕隔着马车帘子瞧了眼愤然离开的陆家祖孙，眼底闪过一抹冷芒。他白皙手指松开马车帘子，回头瞧了眼上了马车后就一直低笑的宋唐宁，温声问：你很喜欢钱家那女郎？唐宁点点头，露出一双梨窝。那位钱子子率真爽朗，我以前见过他几回，只觉得他容貌逼人，性子也厉害，如今方才知道是我误会了。他已经很多年未曾参加过京中女娘们的聚会，自从跟陆之年定亲之后，陆老夫人就跟他说，女子要娴静贞雅，要规矩懂事，无事多抄抄女诫孝经，留意未来夫君的喜好，少赴那些没必要的交际宴会，免得被一些不怀好意的人攀附。唐宁一直将陆老夫人的话奉若圣旨，从最初时偶尔外出，到后来满心都只想着如何讨好陆之年，一年间只有那么一两次宫中设宴邀他才会前去。唐宁在宫宴上见到过钱启月3次，3次这位钱家女娘都在与人吵嘴。第一次掌柜了一名4品朝臣家的女郎，第二次骂得丰安县主掩面大哭，还有一次她穿着华丽衣裙，双手环胸，一人对着5、6人，硬生生将对面的小女娘说得面红耳赤，后面还一人一脚踹进了玉壶。钱家妖女一战成名，要不是钱宝坤管着户部皇后不愿意得罪，且那些个跟钱启月吵闹的小娘子又一个个支支吾吾说不清楚缘由，以钱启月的大胆，早就在宫里受了罚。宋唐宁对于这位钱小娘子的事情听说过一些，往日远远瞧见钱启月都是避了开来，算起来今日他跟钱启月才是第一次真正这般直面。只是宋唐宁有些迷惑，我总觉得这位钱子子有些熟悉，可我以前与他分明连话都没说过。萧燕说道，有些人生来投气，自会一见如故。也是，唐宁闻言也只以为他是喜欢钱启月的性子，所以才会连带着觉得他熟悉。
放下心中疑惑后，就扭头看向一旁的陈王妃。陈王妃脸上极为苍白，嘴唇上也不见血色。唐宁担心道：“姨母，你脸色不好，要不然让蒋嬷嬷陪着你回积云巷去歇息，我去送家。”陈王妃摇摇头：“我没事，还没事。要不要我找面镜子，让你自个儿看看，你这脸白得跟鬼似的。”顾鹤莲的毒舌是无差别攻击，对着陈王妃也没收敛半点，反而冷嘲热讽的厉害。夫妻反目，间谍纷飞，人家陈王瞧着没几分难过，倒是你跟个幽魂似的，走路都不稳。怎么着？你是想替你们这夫妻之情殉葬吗？要不要我帮你挖个坟埋点土？陈王妃横了他一眼：“你不说话，没人把你当哑巴。我倒想当哑巴，你倒是别叫人来找我。”顾鹤莲你……哦！陈王妃张嘴就想骂顾鹤莲，只才刚说了一句，就突然胃里泛酸，捂着嘴就吐他怀里。顾鹤莲那原本板着的脸瞬间崩裂，气得跳脚大骂：“荣月，你是嫌老子恶心呢，还是故意在恶心老子？老子千里迢迢进京替你出头办事，马都跑死了几匹，你就是这么回报我的？你知不知道老子这身衣裳能换多少银子？这料子是我千辛万苦才寻来的。你……”他推着陈王妃就想起身，只不小心碰到他脸上肌肤，那滚烫灼人的温度让他话语瞬间断掉，原本推攘的手停下来，直接附在他额上。顾鹤莲，陈王妃想要推他：“别碰我，你当老子愿意碰你？”顾鹤莲顿时脸色难看：“你发热了，你不知道。”陈王妃喉间有些难受，明明胃里翻滚，却是空空如根本吐不出来东西，只剩酸水反呛着口腔。他眼里都染了水雾，先前一直硬撑着的那口气散了后，脑子里也有些晕晕乎乎，伸手就拍掉了额上的手，皱眉沙哑道：“我没事，你放手。”“没事个屁！”顾鹤莲压根没理会陈王妃的话，扯开帘子就道：“停车！”马车急停了下来，顾鹤莲直接道：“萧督主，你先带着小海棠去宋家，我带荣月回积云巷。”“我不去，由不得你，你要是死了，我没法跟阿紫交代。”顾鹤莲强行牵着陈王妃的肩膀，将人摁在了身旁，抬眼瞧着一动不动的萧燕二人：“你们还不下去？”萧燕，他神色不善，手指微曲时，剑眸冷凝。宋唐宁只觉得顾鹤莲是在刀尖上蹦跶，他连忙扯着萧燕的衣袖，低声道：“后面还有马车，阿兄，我们换一辆吧，让姨母先回去。”萧燕眉眼笼着一团冷色：“顾家主，好好惜命。”袖口被人轻拉了拉，见唐宁巴巴望着他，萧燕眸色稍霁。沧浪，宋成王飞回积云巷。唐府地小，无关紧要的人就不必放进去了。顾鹤莲，操，大意了。第67章，哄不好本都，不给饭吃。眼见顾鹤莲原本如耀日张扬的脸耷拉下来，沧浪驾车将他与陈王妃还有刚才被送上马车的蒋嬷嬷一起送走。唐宁跟萧燕坐上跟在后面的车后，才小声说道：“阿兄，顾舅父跟姨母他……”原本他以为顾鹤莲跟荣家关系好，姨母才会寻他帮忙，可是刚才见他跟姨母之间却是剑拔弩张，而且说话时更是古古怪怪。萧燕撩袍而坐，顾鹤莲年逾40，至今未娶。唐宁先是愣了一瞬，雪儿睁大了眼：“阿兄是说顾舅父？不对，顾鹤莲他跟姨母。我也是猜的。”萧燕淡道：“我对荣家的事知道的不多，不过当年顾鹤莲离京是因为做错了事情，被你外祖父驱逐。听闻他从荣家出来的时候，身上都是鞭痕，像是受了荣家家法。那时你姨母刚跟成王定亲不久，后来顾鹤莲就消失无踪，待他几年后再回京城时，已经是顾家家主。你姨母也已嫁入了成王府，生了谢莹。顾鹤莲回金荣太傅还没病逝，他没回荣家，直接找上了成王府。后来不知何故跟成王大打出手，二人之间见了血，顾鹤莲还失手伤了年幼的谢莹，气晕了荣太傅。我只听当年的人说，你姨母打了顾鹤莲一耳光，大骂了他一顿。顾鹤莲就此离开京城之后，就再也没回来。他回了左州，将京城视为禁地，多年未曾踏足。马车微微颠簸着朝前走着，街头之人瞧见黑甲卫在前都是纷纷退避，连不远处方室里烦闹声仿佛都变低了。有风拂过马车帘子，萧燕躯直落在膝上，摩挲着指尖带着的玄色扳指。之前你姨母派人前往左州送信，顾鹤莲片刻没停，就带了人赶去安州和阳化。寻常10余日才能查清的东西，他2、3日就查了个通透。这其中固然有他让人故意放水，可要不是顾鹤莲自己上心，大把的银子撒了出去，他哪能那么快赶回京城？顾家本是左州第一大族，与京中陆家相比也不遑多让，那家财更是多得连皇帝都眼馋。他们盘踞左州，向来不与京中权贵来往。顾鹤莲这些年更是对朝中之人不屑一顾，可是当他找上他时，只提了一句成王妃，这位顾家家主就毫不犹豫地选择跟他合作，哪怕明知是被他当了刀，也依旧踏进了成王府。宋唐宁眸色微正，那些宋红和许真身世的证据是阿兄给他的。萧燕嗯了声，原只是查宋淑兰的底子，谁想竟有意外收获。见小姑娘微侧着头眼微圆，
先前抹的胭脂被汗浸花了些，微眉间一抹红色花钿依旧精致，衬得她雍眉娇媚。她眼尾下晕开淡淡的薄脂，由上而下时，就连那些交错的红痕也仿佛成了上好的晦色，几滴先前溅上的血渍如红梅落于皙白，艳丽的赤红一路蔓延进纤细脖颈之中，无端添了几分迷气。只一眼，萧燕便错开了目光，手指微曲朝后轻靠，脸眸避开他微有些凌乱的衣襟。萧燕垂眸，我本还担心你与宋家决裂之后，多少会伤及一些名节，如今宋红收容逆犯在前，宋国公府朝不保夕，你与他们之间恩怨闹得再大，也没人会再觉得是你不孝。与立太子相关之人一直都是安帝的逆鳞，以他对安帝的了解，宋国公府完了。唐宁低声道：那三妹妹，宋如可以当首告宋家之人。唐宁闻言愣住，旋即就明白了萧燕的意思。阿兄是说让三妹妹担上大义灭亲之名，借机与宋家脱离干系。萧燕颔首，声音舒慢：陛下极为厌恶立太子救人，他若首告宋红，自能跟宋家撇清干系，我也可以替他跟陛下要一份恩典。见唐宁眉心轻蹙，似有迟疑，他说：你不用急着决定，待会儿见过宋如之后，问问他的想法。他若是想要留在京城，就得与宋家彻底决裂；他若是不愿意担上大义灭亲的恶名，怕遭人辱骂，那我也可以另外想办法将他送出京城，只是从此往后，他就不再是宋氏女。他愿意替他家小孩在意的人费几分心思。见唐宁闻言错愕，像是想说什么。萧燕剑眸轻扫，不必担忧一些不该担忧的事，本都既能开口，就能将宋如安置妥当，也不会留了把柄让人借此攻讦。宋家其他人想要送出去太过招眼，可是对于一个毫无存在感的小庶女，宋家怕是都没多少人记得她，更遑论是旁人。他要是连这都搞不定，那拿刀抹了脖子得了。唐宁噎了噎，眼瞅着萧燕递他时一副瞧穿他心思的模样，他脸颊有些涨红。我没有怀疑阿兄的意思，阿兄最是厉害。换一句，啊，夸得毫无新意。见小孩目瞪口呆的模样有趣极了，萧燕神色松散，坐直了身子，探手隔着衣袖替他抹掉颊边血迹。本都听惯了好听话，耳朵早就养刁了，回头让人教你该如何拍人马屁，下次好能来哄本都。他手中动作极轻，待到血迹被衣袖擦去，才收手恢复了散漫。哄不好本都，不给饭吃。唐宁一梗，什么忧思担虑都散了个干净，满是羞恼地瞪了身前人一眼。阿兄，他又不是小孩子，他怎么总是逗他？宋国公府里，行销鼓励的宋老夫人正在折腾着身边的下人。自打上次在积云巷中被萧燕废了手后，宋老夫人先是受惊晕厥，后又因宋锦修被贬出的事伤了神，再加之这段时间外间流言蜚语，府中鸡犬不宁。她缠绵病榻大半个月，整个人都像是失了元气，眼里变得浑浊，颧骨高凸时眼下的后纹深陷，一张脸动目时格外刻薄。这么热的汤，你是想要烫死我吗？宋老夫人挥手就打翻了身前的汤碗，滚烫的热汤顿时落在身前婢女身上。那小婢女被烫得尖叫了声，就被宋老夫人一巴掌打在了脸上。叫什么叫？不过是几滴热汤罢了，当你自己是什么金贵身子？第68章，唐宁这个孽种就该跟他的娘一起死了。宋老夫人右手腕上的伤口已经好了大半，可是腕骨碎裂，手筋被废，指骨当时也被碾碎了几根，那横贯其上的疤痕狰狞骇人，整只右手都诡异的扭曲着。如今别说是拿重物，就连汤匙纸笔都握不稳。身前不远处摆着铜镜，里头的老妇容貌枯槁。宋老夫人瞧见撑着地面上那小姑娘，眉眼清秀，眼中悬泪楚楚可怜，特别是一双手纤细漂亮，像极了上好的白瓷。她简直就像是被捅了心窝子，抬脚就用力踩着她手上，狠狠碾了碾。那婢女疼得险些惨叫出声，可感受到宋老夫人身上戾气，想起先前被阴晴不定的老夫人打杀了的那几个府中下人，想着他们被草席卷着扔出去的凄惨，她死死咬着嘴唇不敢吭声，只片刻额上就浮出一层冷汗来，脸色煞白的伏在地上，浑身发抖，眼泪更是悬于眼眶不敢落下。混账东西，怎的又惹了老夫人动气？伺候宋老夫人的齐嬷嬷快步走了进来，瞧着满地狼藉，跪在地上的小丫鬟白着脸快疼晕过去，她连忙上前：老夫人息怒，别气坏了身子。下贱胚子！宋老夫人狠狠折磨了下人一通，发泄够了，被齐嬷嬷扶着，才抬脚冷哼了一声，把她拉出去，让她在院前跪着。外间日头正盛，那阳光落在身上有些烫人。齐嬷嬷瞧着小丫鬟满是淤血的手，心中有些不忍，可对上阴晴不定的老夫人却丝毫不敢求情，只佯装怒道：还不赶紧出去跪着！将人撵出去了之后，他才扶着宋老夫人坐在一旁。都是这些下人不懂事。老夫人消消气，大夫说了，您如今气不得。他小心替宋老夫人顺气。过了片刻，宋老夫人才冷哼了声：什么时辰了？快未时了。都这会儿了，邹氏他们怎么还没回来？齐嬷嬷闻言小心翼翼地说道：这会儿天还早着，又是成王府设宴，大夫人和郎君虽是去跟女郎修好，
可到底席间还有其他贵人。郎君眼下处境不好，能有机会与人应酬交际，想是没那么快回来。老夫人要不先睡一会儿，待到大夫人他们回来了，奴婢再来叫您。宋老夫人哪能睡得着？自打受伤之后，她一闭眼就能想起宋唐宁那张脸，想起那天在积云巷受过的屈辱。我国公府往日哪会如此卑微？府中设宴，谁不求着想的张帖子？可是如今居然要去求着成王说和才能与人交际，锦绣大好的前程毁得一塌糊涂。原来与他说亲的那些人家也都见风使舵，人人都笑话我们宋国公府，全都是因为宋唐宁那个小畜生。他垂眸看着自己的手，就满是怨恨，神色阴沉的咬牙。他当年怎么就没跟他的娘一起死了？老夫人！齐嬷嬷倏然一惊，猛地就出口打断了宋老夫人的话。宋老夫人神情一滞，也反应过来自己刚才说了什么，嘴角抖了抖后紧抿了起来，拧着眉心，眼神阴雾。齐嬷嬷心口跳得厉害，老夫人，当年的事可提不得的，那些隐秘稍有揭露，便是抄家灭族的大祸。她压低了声音，奴婢知道您心中有气，也不满女郎所为，可是女郎如今已不似从前，咱们国公府也经不起折腾了。往日二房这位小娘子对府中之人在意，瞧着明媚张扬，实则却是再温软不过，随着老夫人他们怎么拿捏都行。可自打雀山回来之后，原本温顺的小女娘就像是换了一个人，不仅对大郎君冷漠心狠，对府中其他人更是毫无半点眷念。她早就不是从前那个撒着娇由得老夫人训斥，只会委屈落泪的小女娘。齐嬷嬷压着心慌劝道：成王好不容易才能哄得女郎将先前的事情抹过去，让郎君与女郎修好，将先前的事情抹过去。老夫人若是不惜女郎称病不见她便罢了，可千万别再与她闹了起来。难道我还怕了她不成？宋老夫人眉眼怒张，说完见齐嬷嬷闷不吭声，她脸上羞怒至极，想要开口骂上几句，可话到了嘴边却又憋闷着一口气，却发作不出来。她的确是怕了宋唐宁，那个孽种今非昔比，仗着有成王妃和那姓萧的阉人庇护，他们根本奈何不了他。宋老夫人怨宋唐宁心狠，恨他翻脸无情，伙同萧燕那阉人断了他的手，害他丢了诰命，让国公府上下都成了京中的笑话。可是他却又不得不承认，如今是他们求着宋唐宁回来。宋唐宁离开宋家有萧燕庇护，没人敢说什么，可宋家却被他搅得一塌糊涂。只有他回来，外间那些议论才能过去，只有他跟府里修复了关系，宋锦修才有前程可言。是他们求着宋唐宁。宋老夫人心里憋屈至极，屋里也是沉闷。就在这时，外间却是突然有人跑了进来，未经通传就直接撞开了房门。混账东西，冒冒失失找死呢！本就气怒的宋老夫人抓着茶盏就砸了过去，那下人顿时被砸得头晕眼花，捂着流血的额头哭声道：老夫人，外头有人闯进来拿人。拿人？拿什么人？宋老夫人皱眉怒道：你在说什么？谁敢闯我国公府？是黑甲卫，是萧督主带着黑甲卫的人。宋老夫人疼得站起身来，身旁的齐嬷嬷也是猛地抬头错愕，还不等他们说话，就听到外间院门被人撞开，不过片刻就传来丫鬟奴仆的尖叫声。甲胄奔走时屡声震动，宋老夫人主仆透过窗棂瞧见院前涌进来的那些人，都是吓得浑身僵直，脸上神色煞白一片。黑甲卫凶煞至极，入了宋国公府后见人就抓。刚开始宋家还有人想要阻拦，可是接连被砍了几人头颅后，对看黑甲卫手中染血的利刃，剩下的那些人便都再不敢反抗。待到宋谭、宋如以及宋老夫人和宋淑兰他们都被押到前院时，才看到站在院子里的宋唐宁和萧燕二人。第69章，宋淑兰，你赢了。唐宁，你这是做什么？宋谭大惊失色，忍着惊惧望向那阴暗之人。萧督主，我们府中虽然跟唐宁有些嫌隙，先前也有些误会，可是你也不能带人擅闯国公府，我大兄还在宫中当值，若是陛下知道今日之事，定会申斥萧督主蛮纵。陛下如何本都不知晓，不过你那大兄稍后自会去陪你们。萧燕神色淡漠，宋弘身居侍郎之位，不思皇恩，与厉王旧臣勾结，谋逆犯上，将宋家之人全数所拿，带回刑司候审。谋逆？宋谭谟地瞪大了眼，就连宋老夫人也是脸色瞬变。宋家那些被押解出来的下人也都是满脸惊恐，大爷怎么会谋逆？宋老夫人耳边嗡嗡作响，强忍着对萧燕的惊惧，怒声道：萧督主，我宋家立足朝堂多年，我夫君为大魏而死，我儿对陛下一直都忠心耿耿，宋家上下也都守着臣子本分，从不敢行差踏错半步，你怎能冤枉我们谋逆？他说话间就怒视着宋唐宁。是不是你，宋唐宁，是你记恨府里，伙同外人陷害你伯父，我们都是你至亲之人，你怎敢这般倒行逆施，歹毒心肠？宋唐宁简直被宋老夫人恶人先告状给气笑，他站在萧燕身边，瞧着神色俱厉的宋老夫人，冷笑了声：是我心肠歹毒，还是宋弘无耻下作？你们将宋弘跟许真的孽种塞进二房，充当我父亲血脉，纵他欺我辱我，污我父亲身后名，这世上谁有你们歹毒？宋谭脸上倏然苍白，
宋老夫人也是神色大变。宋淑兰听到许真二字时，更像是坠入冰窖之中，浑身冰凉刺骨，望着不远处站着的宋唐宁时，忍不住发抖。他知道了，他居然知道了。唐宁，宋谭咽了咽口水，存着一丝侥幸，强撑着脸色说道：“你是不是误会了什么？还是有人跟你说了什么挑拨之言？我们从来不认识什么许真，也未曾听说过这人，是吗？那三叔从素云镇将宋淑兰带回来京中的时候，为何要替他隐瞒身份，遮掩他生母姓许？”宋谭脸上瞬间慌乱，没想到宋唐宁居然能查到这个。他刚想着要张嘴狡辩，就见宋唐宁直接拿出了一封急书来：“许氏女，吉素云，三叔要不要解释一下，为什么你会说他生母姓李，急出安州？”宋谭看着那份盖着京兆府衙印的急书时，脸上一抖，眼里更是流露出惊恐。不可能，成王明明告诉他们，那急书已经被他拿走，安州那边也已经安排妥当，就连宋淑兰的过往也都被人抹平。宋唐宁怎么会知道这些？唐宁抬眼看着神色无措的宋家几人，目光落在脸色惨白的宋淑兰身上。宋淑兰的生母原名许真，是先立太子身边旧臣许春荣之女，与宋弘有青梅竹马的情谊。立太子谋逆事发之后，许春荣被先帝处死，许家也跟着满门抄斩。宋弘却因念及旧情，将许真救出豢养成外室，后因事发才将人送出京城。老夫人心疼儿子，怕受许家牵连，想要斩草除根，谁料被许真侥幸逃脱。10余年后，其女手持宋家信物找上门来，宋弘顾及旧情，隐瞒邹氏，与你们二人合谋将其收容在府中。宋老夫人，宋三爷，你们可别告诉我，你们不知道许真是谁。宋唐宁目光冷冽，那本是温弱的脸上弥漫着寒霜，所言每一句都如同利刃，寡得宋家几人血色消退。你们明知道宋淑兰是谁血脉，为保宋弘官声，却将其强塞给我父亲。宋弘仿照我父亲笔记，留下所谓书信，宋锦修偷到我父亲遗物，佯装信物，妄图诓骗于我。你们跟成王勾结，要挟安州郡守伪造宋淑兰急书，为其遮掩逆犯之女的身份，更妄图借旁人口舌逼我回府，这般卑劣无耻，你们怎敢指责我心肠狠毒？宋谭脸惨白，宋老夫人也万没想到许真的事情时隔多年居然会被人掀了出来，明明当年知情的人早就死了干净，宋唐宁怎么可能会知道？他此时乃还有半点先前狠厉模样，强撑着恼怒色厉内荏，胡说八道，什么许真，什么立太子旧臣，我根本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宋老夫人兀自强辩，宋淑兰生母的确姓许，可是跟什么立太子毫无半点关系，她母亲就是个低贱继子，只因太过卑贱，又勾引我而乱了德行，险些坏我宋家名声，我才不准她入府，将人撵出了京城。可谁想她居然怀了孩子，10余年后还找上门来。你伯父是门下侍郎，天子近臣，他要承继国公府爵位，身上绝不能有这般污点。我是与你伯父将宋淑兰塞进二房，可那也全都是为了国公府前程，为了能够保住宋氏一族显赫，让你嫁进陆家之后也能有娘家可以庇佑，哪就跟什么谋逆之事有关。宋老夫人嘴里的话越说越顺，就好像真的是宋唐宁胡言乱语，他们根本就不认识许真似的。唐宁，祖母知你气愤，可我与你伯父特是被逼无奈，你父亲已经没了，国公府往后只能靠着你伯父和阿兄，若是叫人知道他曾经有一段这般露水姻缘，只会误了宋家。我也是无奈才将宋淑兰入在你父亲膝下，你恼我恨我都可以，可是你怎能这般污蔑我们？与立太子牵扯是何等大罪，若叫陛下知晓，那是要抄家灭族的，宋家上下谁也逃不掉。他在提醒着宋唐宁，他也是宋家人，若宋家落罪，他也逃不掉。唐宁，别胡闹了。宋唐宁看着短短时间就编造出整套说辞的宋老夫人，看着他将宋淑兰生母的身份编得天衣无缝，要不是证据确凿，又有萧燕和顾鹤莲调查在前，看着他这副满是无奈又气愤的模样，他恐怕都能信了他。难怪上一世他们能将他骗得团团转，难怪他们能哄着他夺走了阿娘遗物，他们帮着宋淑兰名扬京城，帮着他拿走那些本该属于他的东西，踩着他的尸骨将他送进了陆家。唐宁眼中浮出戾气，宋老夫人这嘴当真是厉害，只可惜我不是行司，老夫人这些话还是留着去牢里说吧。宋唐宁，你是宋家的人。宋老夫人见他油盐不进，顿时厉道：你以为宋家毁了，你能得了什么好？宋唐宁嗤笑：谁说我是宋家的人？宋老夫人脸色瞬变：你什么意思？宋唐宁冷笑：意思就是与你们这等无耻寡情之人同族，我觉得羞耻。先前成王府中，我已经当着宋锦修和所有人的面自逐出宋氏一族，从此往后我与父亲根便不再是宋家人，你们宋家生是死都与我毫无干系，你们就好生陪着宋弘去牢中辩解许真身份，看刑司大牢的严刑酷吏，能不能信了你口中那套说辞？继子，呵！他满是嘲讽地看向宋淑兰，你费尽心思回到宋家，百般手段抢夺属于我的东西，如今我便将这些全都给你。
宋淑兰，你赢了。第70章，别怕。宋唐宁轻飘飘的一句“你赢了”，让的宋淑兰脸上血色全无，那满是嘲讽的“赢了”二字，更像是狠狠一耳光落在了她脸上。这一直都是她想要的。她嫉妒宋唐宁的出身，嫉妒她与生俱来的尊贵，她满是怨恨，不敢觉得凭什么同是宋家血脉，宋唐宁就高高在上，而她却只能是一滩烂泥。她想要代替宋唐宁成为宋锦绣他们掌上明珠，她想要更好的生活，想如同宋唐宁一样成为众人瞩目和荣光聚集所在。所以她自从踏足宋家开始，就费尽心思抢走她身边的一切，想要宋唐宁踩在脚下。可是她从来都不是想要这种赢，她要的是众人倾羡的富贵，她想要的是高高在上的人生，而不是跟着宋家这些人一起成为阶下囚，从此暗无天日。宋老夫人他们也是难以置信，怎么都没想到宋唐宁居然会断亲，她居然自逐出府，她怎么敢？萧燕站在一旁，任由满身戾气的小女娘发泄着心中怨怒。待她说完之后，才冷漠出声，把人押去刑司，封了宋家，等候陛下处置。你们敢？我是门下侍郎的母亲，是朝中诰命，没有陛下的旨意，萧燕你怎敢让人拿我？宋老夫人嘶声狰狞，可是根本没人去听她的话。那些黑甲卫上前压着她就朝外走，那丝毫不留情的动作疼得她尖叫。宋唐宁，你是不是疯了？宋氏是你族群，你居然真想毁了宋家？你这般金尊玉贵的女娘离开宗族就是无根浮萍，而且你这般忤逆不孝，你父亲就算是泉下有知也会不得安宁。砰！黑甲卫刀鞘抵在宋老夫人背上，他整个人趔趄着朝前，眼见着宋唐宁神色冷漠，丝毫没有动容，他脸上厉色被惊慌取代。宋唐宁，你不能这么对我，我是你祖母，我是你嫡亲的尊长，你不能这么对我，放开我，你们放开我！宋老夫人发髻散了，衣衫也乱了，不断挣扎。宋谭也是满脸惊恐的哀求：唐宁，唐宁，你饶了我！他从来没有想过，原只是小小的一件事情会发展成这个样子。要是早知道这样，他当初说什么都不会带宋淑兰回来。他满是悔恨不甘，待到被人压着路过宋唐宁身边时，拼命拽住他胳膊。许真的事情跟我无关的，我什么都不知道，这些都是你祖母和大伯做的。我只是将宋淑兰带回府里，把人送去了大房。我从来没有想要冤害你父亲，是你大伯他们威逼于我，我才不得不替他们隐瞒。唐宁，唐宁，你相信三叔，三叔一直都是最疼你的，锦南最是疼你，你四妹妹也还那么小，你饶三叔一回。砰！萧燕见唐宁被拉拽着歪了身子，一脚踹在宋谭腿腕上，将人踢翻在地，这才伸手虚揽着唐宁肩头，将小姑娘护在身后。原是忘记了宋家三房还有其他人，宋三爷倒是提醒本都了，你放心，本都会尽快送你妻儿入狱，跟你相见。宋谭瞬间脸色惨白，趴在地上就欲哭求。萧燕不耐，堵了嘴，拖出去。一团东西直接塞进了宋谭嘴里，噎得他险些闭气。两名黑甲卫拖着人就朝外走，宋淑兰惨白着脸，被人绑了镣铐跟在后面。她面如梨花，眼泪扑簌，哭得好不可怜。只可惜会心疼她落泪的那些人没一个在这里，也没人能够庇护得了她。身后压着她的那些人对着弱质纤纤、容貌娇美落泪的女娘时，也与旁人无异，推攘间动作粗鲁至极。黑甲卫上门动静不小，宋国公府所在的又是城东繁华之地，此时外面早就已经围满了看热闹的人。当见到黑甲卫压着衣着富贵却满是狼狈的宋老夫人他们出来时，人群里瞬间喧闹起来。是宋家老夫人，还有宋家三爷，怎么回事？这宋国公府的人士犯了什么事了？怎么会有黑甲卫入内擒人？是啊，这可是国公府，怎么说抓就抓了？黑甲卫立于门前，扣着宋老夫人扬声说道：门下侍郎宋弘勾结立太子旧臣，谋逆犯上，与逆贼之女诞下血脉，为遮掩身份，伪造籍出，更名为宋氏淑兰，充作二房宋熙之女，借其谋害二房嫡女宋唐宁，图谋容太傅所留遗物。经二房之女检举，亦有知情之人揭发，宋氏藏匿逆犯罪证确凿，则将其逮捕下狱，等候陛下圣裁。哗！围观的那些人都是瞬间沸腾。先前宋国公府那事闹得沸沸扬扬，谁不知道宋淑兰是谁？又有谁没听说过宋家以外侍女充作庶女，谋害嫡出的事情？这事儿本就已经足够惊奇，没想到今天居然又来了反转。那宋淑兰根本不是那宋熙之女，竟然宋弘的女儿，而且还跟立太子一案逆犯有关。这宋家疯了不成？众人瞧着被陆续押解出来的宋家人，瞧着宋老夫人发髻凌乱的被附上铁链，就连宋谭和他身后那年轻女娘也没幸免。有人压低了声音：这宋国公府怕是完了，担上谋逆之名，那可是要抄家灭族的。人群唏嘘，也有暗骂宋弘无耻的，却也有那迂腐之人低声斥道：宋弘是错，可宋家二房那小娘子也未免太过心狠，她这般状告尊长简直不孝。我呸！这话才刚落，旁边就有人冷笑：宋家人都不要脸的，都踩在人家王府棺材顶上了，
连死了人都不放过。宋小娘子告他们有什么不行？先前经里头的流言谁不知晓？那宋家二爷都被诋毁成了什么样子了？那宋小娘子更是险些被宋家人害得没了性命，更何况那宋红可是谋逆。厉太子当年倒行逆施，残害忠良，多少人死在他手上。宋家敢跟厉太子勾结，那就是该死。你替宋家人说话，难不成还觉得他们藏匿逆犯是对的，还是觉得厉太子是明主？先前说话的那年轻书生顿时脸色大变，你休得胡言，我几时说过这话？第71章，他家小海棠像是管家婆。厉太子是什么人，谁不知道？当年那场宫变之下，京中更是血流成河，谁敢牵扯到这种旧案之中？那人员也只是仗着自己读书人的身份，习惯与人唱反调博取关注。此时见着周围人都是看着他，心头生寒。宋家所谓自是该死，可也非那宋娘子该来提及。古语有云：亲亲得相隐匿，子告父，告亲长，皆是大不孝。他恼怒，狠狠一甩袖子，我懒得与你们这些粗鄙之人分辨。那人义正言辞的说完，灰溜溜的挤出人群就跑了。先前话的人忍不住就啐了一口，什么玩意儿？读书读傻了吧？宋家门前陆续有人出来，人群里只片刻就没人再去管方才跑掉的那人。他们指点着脚，瞧着那些负着镣铐被推攘出来的宋家人，低声议论着宋红谋逆。国公府中，宋如则是脸色苍白，见着宋唐宁朝他走来，身子都在发抖。二子子，别怕。唐宁轻声安抚。宋如紧紧抓着袖口，削尖的下巴绷得极紧，眼见着祖母、父亲皆是被人带走，而他则是被宋唐宁带着到了世安院。等瞧见萧燕命人帮着宋唐宁清点世安院内的东西，唐宁却只带着他站在一旁。宋如心中虽有些无措，却也隐约猜到了些什么。宋唐宁并没说太多寒暄之言，而是开门见山：阿如，多谢你那天夜里提醒我，宋锦修盗取我父亲之物。宋如小脸泛着苍白，闻言原是想像往日那样佯装不懂，或是假装不知道宋唐宁在说什么，可是对上他漆黑的眼眸，他到底还是低垂着脑袋呐。我没说什么，是二子子聪慧，跟我没关系的。他声音极低，那天夜里他说的含糊，连他自己都觉得未必能听得懂，他心有不安。我不敢跟二子子说阿兄的事，二子子不怪我就好。宋唐宁见他垂着头，满是怯弱，放轻了声音：你为什么觉得我会怪你？宋如紧张地捏着手指，就听得身前人说道：阿如，我知你处境的，你在宋家不易，心有顾虑是对的。我与宋锦修他们决裂旁人难辨真假，所有人都觉得我只是任性置气，早晚是要回来宋家。你明知提醒我可能会被宋家人知道，却依旧能顾念姊妹情谊冒险过府，我已经很感激了，又怎么会觉得你做的不够？二子子。宋如有些错愕的抬头，随即眼眶微红，那本就苍白的小脸上一双眼睛显得格外的大。宋唐宁瞧着只比他小不到2岁，却瘦得有些过分的女孩，尽量放轻了声音：宋家此次逃不过去，宋红收容逆犯与厉太子勾连，罪名一旦落实，定会被陛下严惩，宋家上下也逃脱不掉，可你无辜，不必牵涉其中。我与萧督主商议，可以让你以首告的身份与宋家撇清关系，往后留在积云巷与我住在一起。萧燕站在门外，原是以为唐宁会直接将2个选择都说与宋如，可没想着他丝毫没提另外一个。他愣了一瞬，喉间轻笑出声。他能看得出来，这朵小海棠很是在意宋家这个庶女，可哪怕在意，他也依旧不愿让她冒险。这小孩倒真是如他所说，切切实实的在护着他。耀阳盛宴落在世安院内，打出片片光影。唐宁没有留意到不远处萧燕的目光，只是对着宋如说道：你若以首告的身份脱离宋家，虽会落得个心狠之名，难免被人议论几句，可是宋家谋逆在前，宋谭对你也是刻薄苛待，你大义灭亲，站着正理，我会让阿兄帮你跟陛下讨个恩赏，让你能够离开宋家，入我阿娘膝下，从此往后我阿娘便是你阿娘，你便是我的亲妹妹，与宋国公府再无干系。你随我一起住在积云巷，我会竭尽全力护你安好，也绝不会让人欺辱你半分。所以阿如，你愿不愿意留在京中跟我一起？宋如听着这番话，只觉神色恍惚，她愣愣看着身前的宋唐宁，小嘴微张。那怔愣模样落在宋唐宁眼中，让他轻抿了抿唇。当然，如若你不愿意，我们也可以再另想办法。我愿意的。宋如蓦地回神，见宋唐宁抬眼惊讶，她小脸涨得通红。我愿意的，二子子，我真的愿意。我可以不入二婶婶膝下，我想离开宋家。她有自知之明，知道自己身份卑微，她不敢贪慕二夫人的尊贵，更不敢去肖想能成为荣家长女的孩子。宋如只是不愿意放弃好不容易才得来能够脱身的机会，满是紧张的拉着唐宁的袖子，结结巴巴说道：二子子，我想离开宋国公府，我不怕背负恶名的，更不怕旁人议论。他想离开。宋唐宁看着向来都胆小怯弱的小姑娘，脸颊涨红，连说话都大声了许多，那微带些棕色的眼眸里盛满了迫切，
丝毫不惧于离开宋国公府后会遭遇的流言蜚语。唐宁一直提着的心缓缓安定了下来，扭头看向不远处的萧燕：“阿兄。”萧燕袖袍垂在身侧，慵懒出声：“本都会与陛下提，让他脱离宋家，入积云巷唐府。”唐宁雪腮露出笑来：“谢谢阿兄。”他扭头朝着宋如便道：“阿如，你听到了吗？往后你就跟我住在一起，唤我阿紫。你与我一样是荣家女娘，往后没人再能欺负你。”宋如满是呆怔地瞧着宋唐宁，看着他因他答应与他一起毫不掩饰的笑意，低声喃喃：“阿紫。”哎，唐宁伸手抱了抱宋如：“阿如乖，阿紫疼你。”身前的怀抱太过温暖，那抱着他的人如同至阳肆意挥洒着温暖。宋如眼睛一点点泛红，一股莫名热流缓缓在心头弥漫开来。他自出生起便被人不喜，所有人都道他是灾星，连父亲也嫌弃他的存在，将他视为污点，恨不得将他凭空抹去。从来没有人在意过他的感受，也从来没有人会这么高兴与他同处，就好像能当他阿紫是件让人高兴至极的事情一样。这种在意让他慌乱无措，却又止不住的欢喜。他试探着轻轻拉住宋唐宁的袖子，想起那天夜里那暖了他肠胃的点心，嘴角轻轻地抿出小小的酒窝来。阿如也会保护阿紫。唐宁瞬间笑弯了眼。待到两个小姑娘分开，萧燕目光只在那露出个发旋，像是鹌鹑似的宋如脑袋上掠了一眼，就朝着唐宁说道：“这些人留在这里帮你清点你父母的遗物，若少了什么记得摘录下来，回头宋家抄家的时候替你补足。”他将抄家说的理所当然，仿若只是随手之事。待会儿你随他们将东西带回积云巷，本都先进宫一趟，去擒宋红，也得将宋家的事情回禀陛下。唐宁也知轻重，阿兄你去忙你的，我等下和阿如自己回府。萧燕扭头朝着一旁道：“护好女郎。”是，督主。静博修长的身形朝外走去，见萧燕快要出了院门，宋唐宁突然想起什么似的，连忙开口：“阿兄。”萧燕停下来回头：“晚上早些回来，我让厨房做好吃的。”萧燕瞧着小姑娘满是开心的明媚模样，眼底浮现出涟漪波澜，温软了凛厉清冷的眉眼。知道了，小小年纪倒是像管家婆了。她踏出院门，眼底带着笑，待会儿进宫叫御膳房的人做些甜糕，晚些时候带回府。缙云低笑：“督主疼女郎。”萧燕扬唇：“养小孩。”她愿意纵着她家小姑娘在蜜糖罐里打滚。第72章入宫请罪。京中向来都没什么事情能够瞒得住人，更何况是宋国公府谋逆这么大的事。先前成王府赴宴的宾客才刚各自回府，还没来得及消化成王府内见到的一幕，就陆续听闻萧燕带着黑甲卫抄了宋家。宋国公府上下皆是被带回行司，就连宋红也在当值时被人请走。那阵仗吓坏了不少朝臣，消息传出来后，更是让所有人哗然。萧燕进宫去见安帝时，安帝正在玉华池边喂鱼，他手里捧着个螺旋纹瓷罐，已在篮边抓了把鱼食扔进池子里。鱼食窸窣着落水，那池中的鲤鱼嗅着腥味，瞬间翻腾着争先恐后涌了上来。各色鳞纹围堵成堆，齐尾扇动出鳞浪，那些鱼跃出水面，拼命争抢着上面漂浮的食物。原本清亮的池水也片刻浑浊。微臣叩见陛下。萧燕跪下请安，安帝却没如过往叫他起身，反而只凝神望着池子里。又一把鱼食扔下去，水里的鱼儿抢得更加凶猛。等过了不知多久，那些鱼儿翻滚着重新沉入水底，看累了的安帝才回过头来：“你知不知道你惹了多大的乱子？”萧燕低头：“陛下恕罪。”“恕罪？你说的倒是轻巧。”安帝沉着眼：“你抓人倒是痛快，可曾想过后果？那宋国公府是先帝赐下的勋爵，就是朕想动他们都得思虑再三。你倒是好，连回禀都不曾回禀，就直接带着黑甲卫将人抓了。你可知道，就这一个时辰，有多少人进宫来跟朕弹劾你？萧督主豺狼观音，仗势横行。朕让你统帅黑甲卫统管枢密院，不是让你这个混账东西置朝廷法纪于无物。”安帝说到怒时，抓着手里的鱼食就朝着萧燕砸了过来。那碾碎满是腥味的刺耳，让得萧燕侧了侧脸，等回头时，垂眸低声道：“微臣知道陛下会护着微臣。”安帝闻言险些被气笑：“朕砍了你脑袋还差不多。”“陛下不会的。”萧燕声音温和，仿佛没看到安帝怒意，只是就事论事。陛下若真要砍了微臣，何必跟微臣说这么多？至于朝中那些人，他们不服微臣已久，微臣就算什么都不做，他们也照样唠叨。安帝瞪他：“你既知道他们心思，还给他们借口？”他说话间，将手里的鱼食罐子扔在桌上，旁边立刻就有工人端着盛了水的金鳞纹铜盆让他净手。萧燕见状，直接起身接过了那盆子，哪怕有水溅到了脸上，他也仿佛全然不知，只待安帝洗完手后转身取了帕子让他擦干了手。外间有工人送了茶具过来，萧燕接过后便放在桌上替安帝煮茶。安帝见他这般熟忍伺候的样子，心里头怒气倒是散了些，
也没怪罪他擅自起身的事情。坐于萧燕对面皱眉道：“为什么突然去动宋家的人？”萧燕道：“宋弘与厉太子旧臣勾结。”安帝递他一眼：“少跟朕打马虎眼。宋国公府这事儿说大也大，宋弘为逆先帝旨意调换逆犯，将本该处死的人偷天换日出来，这般大不敬，说是谋逆也不为过。可关键是，这是20年前的事情。那时候在位的是先帝，不是他。厉太子的事情也已经过去了这么多年，别说一个无关紧要的逆犯之女，就算是厉太子还活着，那也不过是个丧家之犬。宋弘这事若不追究，也顶多就是年轻时的一桩风流债。萧燕为此就动用黑甲，为大闹宋国公府，还被一堆人抓了把柄，这根本就不像是他会做的事情。”安帝沉声说道：“厉太子早不成气候，你岂会为着这点事情就落人话柄？”萧燕拿着茶匙，轻轻拨弄着炉上的茶汤。厉太子是不成气候，可那到底是先帝曾经下旨严惩的逆贼。宋弘为逆先帝圣意，调换逆犯之女，其罪不能不罚，否则将来人人效仿，陛下威严何在？他面容隐在升腾的烟雾里，透出几分冷淡。况且此事还与成王和陆家有关。成王这些年看似安分，暗地里却与世家往来，跟皇后娘娘和四皇子也颇为密切。至于陆家，更是仗着世家之手，屡屡朝堂逼迫陛下。陆重远奸猾不驯，曹良的事情陆家太过谨慎，一时片刻难有进展。可若能救厉王，就是参他们一本，陛下也能够就此治罪，朝堂之上多少能松缓几分。安帝闻言眉心紧蹙：“你是说宋家这事陆家也有份？有没有分微臣不清楚，可眼下无疑是对付陆家最好的机会。”见安帝微眯着眼看他，萧燕搅弄着炉上茶汤。当年先帝命他们清剿厉太子一脉，凡东宫臣属尽皆处死。宋弘能将许真唤出，堂而皇之将其豢养在京中。若说这其中无人帮忙，怎么可能？况且就算当年的事情真的只是一场意外，是宋弘想了其他办法钻了空子，可是此话传出去，有谁会信？特别是成王，他先是放跑了逆犯之女，与宋家结亲，后又威逼地方官员伪造急书替宋氏遮掩。知情的说他是顾虑成王妃不愿被宋家牵连，不想失去宋家这么一个显贵的姻亲。可若是不知情的闻听成王这段时间所为，谁会相信他是无辜的？陛下会信吗？当然不信。安帝微眯着眼，轻抚手中挂上的菩提珠串，脑海里却是在想刚才萧燕的话。成王堂堂亲王，身份尊贵，那宋家不过是臣子之家，有什么能耐能让成王铤而走险去帮他们？要是不知内情，乍然闻听成王所为，世人都会去想他定然是知道宋家有问题，才帮着他们隐瞒遮掩。他更说不定是与当年的案子有关，甚至是与宋家人勾结，故意放走逆犯。所以时隔多年，那许家血脉出现时，他才会为了宋家去欺骗成王妃他们，甚至还做出伪造急书，编造宋熙过往这种让人不齿的事情。茶汤逐渐沸腾，里头茶香弥漫整个水榭。萧燕伸手撇去上面浮沫，朝着若有所思的安帝说道：“宋弘有没有罪，只能陛下说了算。成王有什么资格去给宋家施恩？就算成王真的什么都没做，他帮着宋家欺瞒陛下，那就是罪过。更何况当年与成王一起清剿东宫叛逆的人，还有陆重远。”第73章论揣摩地心，无人能胜萧燕。萧燕点到即止，安帝眉心却是蓦地一跳，他心思急转，脑子里已然明白萧燕的目的。成王也就罢了，安帝对这个弟弟从来都不算亲厚，他暗中与皇子世家勾结，给个教训也是理所当然。最重要的是陆家，特别是陆重远，此人一直都是他心腹大患，伙同世家之人侵占朝堂，屡屡于政事之上威逼于他，让他如鲠在喉。若是能借此将人拖下水来，甚至让陆重远落罪，安帝瞬间动了心。萧燕了解眼前之人胜过他自己，见安帝神色松缓下来，他伸手将煮好的茶汤舀了些出来，轻缓落入桌上摆着的金线白瓷橘色盏中。盏中汤色清亮，嗅之生香。萧燕伸手将其推到了安帝面前。其实微臣自己也是有私心的，陛下也知道微臣将那宋唐宁认作义妹的事情，其中虽说有些缘由，可在外人眼里，那宋唐宁就是微臣的人，旁人皆知要让着几分，反倒是宋家事微臣如无物，屡屡寻衅欺压。微臣这人护短又好脸面，若是不能给宋家一个教训，那往后谁人还怕微臣？又有谁还会将微臣的话放在心上？人人都敢踩着微臣的脑袋蹦跶。他眼底浮出冷厉之色，说话时也满是阴沉。微臣是陛下手中利刃，得陛下看重，替陛下震慑诸臣。若微臣这里刃折了锋芒，不再让人生惧，那陛下还留着微臣有何用？一柄钝刀，谁会在意？萧燕将自己的野心和顾虑说得明明白白，甚至毫不掩饰自己的睚眦必报。他就是看不惯宋家欺辱他护着的人，不喜宋家折了他的颜面，所以才故意借机朝着宋国公府下手。外间伺候的小太监听到萧燕这番话，脸色微变，
就连安帝身边站着的那进士也是忍不住替萧燕捏了把冷汗。萧督主怎能这般跟陛下说话？他就不怕陛下动怒？你倒是敢说，这般挟私报复，不怕朕降罪？安帝面上喜怒不变。萧燕平静说道：微臣是什么性子，陛下早就知道，是陛下将我从微末之时提携至今，无论任何事情，我都不愿意欺瞒陛下。若是陛下怪罪，我也愿意受着。他抬眼对上安帝时，神色认真。我如今所有一切都是陛下给的，也只想当陛下最忠心的奴才。世间嫌隙皆是因猜忌开始，我宁肯被陛下降罪，也不愿意骗了陛下，让您对我失望生疑。安帝听着萧燕直白至极的言语，心里妥帖至极。先前萧燕说他是为了陆家和成王才会对付宋国公府，安帝虽然动容，却依旧有所犹豫。可他直接将自己私心说了出来，将他那份得势张扬、睚眦必报的性子袒露干净，他反而觉得放心。他不在意眼前这个阉人嚣张跋扈，也不在意他有些小心思，毕竟这朝中京中权贵官宦想要朝上爬、铲除异己的比比皆是，谁能没有半点私心？只要他能时时刻刻记得他身上的恩宠是从何而来，他如今拥有的一切都只依靠着他这个皇帝，那就够了。这人是安帝亲手提拔起来的，既无宗族可依，又无亲朋故友，他所有的身份和权势都是依靠着帝王恩宠，而他随时都能收回这份恩宠，让他一无所有。这就是安帝能够信任萧燕，看重他胜过所有人的原因。安帝端着茶汤看他：你这奴才胆子越发大了，什么话都敢跟朕说。那陛下可会罚奴才？就你会打蛇顺棍上，这脸皮倒是厉害。安帝横眼骂了一句，没好气道：别以为你糊弄朕几句，朕就能不罚你。你无照擅闯国公府，擒拿朝中3品大员，自个儿去领10板子，若有下次，小心朕扒了你的皮。萧燕不以为意，只问：那宋家的事情？宋家那边就照着你说的去办。安帝端着杯盏喝了一口茶后，眸色冷漠。宋鸿沟连立太子旧臣，宋家上下7君往上，那国公府的爵位他们也不配留着。彻查许氏之事，若一切属实，定当严惩。至于成王和陆重远，他面色冷沉，带着一丝狠戾。成王老实了这么多年，朕顾念兄弟情谊，未曾苛待过半点，他却生出不该有的心思，不仅私下与朝臣往来，还暗中掺和世家的事情。还有陆重远，当年先帝对他那般信任，将立太子一案全数交由他来处置，可他却捅出这么大的漏子，罔顾先帝信任。你好好去查查宋弘跟那许氏的事，若成王和陆家当真牵扯其中，定不轻饶。是。萧燕波弄着小炉上的茶汤，眼帘轻垂。世家就是安帝的死穴，陆重远更是安帝眼中钉，只要跟陆家有关，别说只是舍掉一个宋国公府，就算是成王又能如何？只可惜无论是成王还是宋弘，他们都看不懂这一点。玉华池边风景极好，微风拂过水面，午后暖阳落在其上，一片粼粼波光。萧燕替安帝重新添了茶汤，才说道：还有一事，微臣想要奏请陛下。宋家3房有一庶女，是宋坛醉酒后与一杯贱女奴所生，这些年宋坛对她极为苛待，动辄打骂。这次微臣能得了宋家的证据，也多亏了此女。她与微臣带回去那一妹算是同病相怜，微臣那便宜妹妹又是个心软的，缠磨着微臣想替那庶女求一份恩典，免得她无辜被宋家牵连。安帝听他一口一个便宜妹妹，笑起来：你这人真是半点不懂怜香惜玉，人家唤你一声阿兄，你倒是这般嘴毒，而且就是这么点事情，你自己办了就是，找朕作甚？萧燕皱眉：宋家是谋逆的罪，要赦也是陛下开口，微臣怎能越俎代庖？你这会儿倒是知道问朕，该规矩的时候胆大包天，能徇私时倒手起规矩来了。安帝摇摇头：你既说他检举宋家有功，那便准其特赦，宋家之事不必株连。还有那宋唐宁，他既脱离宋家，也不必受宋家之事牵扯。多谢陛下。萧燕替安帝添了茶汤，目光扫过安帝红润的有些过分的脸，陛下近来瞧着精气旺盛。安帝闻言顿时心情舒朗。你也觉得？朕也感觉自己身子骨松泛了许多，整个人都觉得轻便了。多亏了萧燕让人寻来的金丹，让他觉得自己仿佛都回到了年轻的时候，前段时间的疲惫都少了。安帝想起那些让他龙精虎猛的丹药，瞧着萧燕时神色和煦下来。跟朝中那些只知道跟他作对的老家伙比起来，萧燕虽是阉人，却对他忠心许多，也不枉他这般看重。安帝说道：朕会下道旨意给你，既然抓了宋家的人，那便索性将宋家封了，好好的查清楚，别叫人说嘴。萧燕温声道：微臣领旨。第74章成王禁足。荒唐，简直是荒唐至极。宋家突被下狱，宋弘被擒，黑甲为无照所拿3品大员本就为质，所有人都在等着宫中的反应，看安帝如何惩处。可当知道萧燕进宫面圣之后，不仅安然无恙的出来，
甚至还拿到查封宋国公府的诏书，直接将整个国公府封禁。世家一系的朝臣都是气得跳脚。那萧燕仗着枢密院横行无忌，无照擅闯国公府，拿人捅出这么大的篓子，陛下居然只赏了他10板子。陛下他是不是疯了？我看陛下分明就是被这阉人给迷了心智了。那国公府他随意就闯，宋弘说拿就拿，那等下次他是不是连我们这些人也能随意揉捏？这朝中往后全都是那阉人的天下了。陆公，此事绝不能轻纵。是啊，陆公，那萧燕本就跟咱们不和，绝不能纵他如此狂卷。有人愤愤，同样也有人心中不安。陆公，陛下如此偏听偏信，纵容燕宁横行，此风绝不可长。而且陛下近来越发倚重枢密院的人，那萧燕手下如同疯狗咬着咱们不放，已经毁了好几条咱们先前数年才养出来的赚钱路子。若不能将那萧燕驱出朝堂，世家利益受损，咱们早晚会被逼得退无可退。陆公，您得想想办法。陆家书房之中坐着7、8人，皆是世家出身的官员，虽然官职各有不同，可他们身后所代表的却是几大世家在朝堂的命脉和利益。他们这些人与陛下交锋也有数年，一直都占着上风，世家更是一度压过皇权，其显赫就连谢氏皇族也得暂避锋芒。可是自从那个萧燕出现之后，先是将他们安插在宫中的人拔了个干净，后来枢密院又落于他手，原以为不过是个上不得台面的太监，可谁知道居然成了他们的心腹大患。那人心性狠辣，手段凶残，行事肆无忌惮。安帝多了萧燕后，一反往日姿态，变得格外强硬，虽然依旧不敢直接与世家对上，可是皇权却在逐渐增强，不断挤压着原本属于世家的利益。光是先前曹良的事情，为保族中他们不得不断尾求全，损失的利益就足有数十万两，再加上这段时间陆陆续续被萧燕的人穷追不舍拔掉的那些经营多年的路子，各大世家都是损失惨重。陆公，再这么下去，那阉人当真就要欺到咱们头上来了。屋中众人七嘴八舌地说着，陆重远坐在上首垂眸饮茶，那茶汤里浮着叶字，入口微苦。待到众人说了半晌，发现一直不得回应，崔家家主崔林抬头看着陆重远皱眉：陆公，你就没什么想说的吗？你们把什么都说完了，还要我说什么？陆重远放下杯盏，瓷底落于桌面，发出轻微碰撞的声音。萧燕针对世家已不是1日2日，陛下有心铲除世家收拢朝权，他不过就是陛下手里的一条疯狗，听从陛下旨意行事，就算张狂了一些，你们难道还能期待陛下自断一臂拔了那疯狗利爪？众人闻言都是憋屈，崔林皱眉：那这事难道就这么算了？是啊，陆公。另外一人接话：那萧燕猖狂已久，好不容易才抓住他把柄，为何不借此机一举将人拿下？就是这么好的机会，不能就这么算了。他们厌恨萧燕已久，好不容易寻到机会，安帝不愿严惩又能如何？萧燕所做之事处处为治，就算是安帝也不能违逆规矩偏护太过，否则御史台的人就饶不过他。陆重远眼见着几人已经开始想着如何对付萧燕，甚至打算将御史台的人也拉进水里来，他神色有些复杂。你们是不是想的太多了？你们以为那萧燕为什么叫做疯狗？你们还真当这事由得着你们追究？这事情就算你想算，他也未必肯。崔林闻言皱眉：陆公这话什么意思？陆重远看着他：你可还记得萧燕所拿宋家人时用的是什么罪名？崔林愣了下，随即脸色顿变。当年厉太子谋逆不成，火烧进宫自焚而亡，其逆案牵连者无数，那时奉先帝之令清剿逆犯的都有谁？想必不用我提醒，诸位从中谋了多少好处，想来也都心中有数。陆重远眼见着崔林脸色难看起来，又抬眼看向眼神闪烁的其他人。你们以为萧燕为什么会突然动宋国公府？难不成还真只是因为那宋弘豢养了个逆犯之女的外室，欺压了他萧督主新收的义妹？还是因着宋家屡屡冒犯，他一时激怒，替那宋唐宁出头？萧燕要是真的这般冲动易怒，又哪来的本事逼迫我等至此？崔林闻言心中一跳：你是说他是项庄舞剑，意在沛公？陆重远声音冷沉：宋家、宋弘都只是个影子，他不过是想要借着宋弘来对付世家。先前曹良一案线索断了，他想要借此追究不义。可如果宋弘以谋逆入罪，那当年清剿厉太子一案的人谁也逃不掉。屋中众人脸色都是变了。不会吧，这都过去多少年了？是啊，当年的事早就时过境迁，厉太子都死了多久了？况且若非厉太子出事，陛下怎能登基？他怎会任由萧燕追究此事？说话那人话音未落，就听到外间突然有人敲响房门。父亲，是我。屋中瞬间安静下来。房门被推开后，陆重远的长子陆兆步履匆忙地走了进来，脸色极为难看。父亲，方才宫中传出消息，陈王因仗势威逼地方官员，帮着宋家遮掩逆犯身份，被陛下申斥。陛下已经下旨令萧燕严审宋家谋逆一案，查抄宋国公府，在案子审结之前，成王不得踏出王府半步。
陆重远闻言脸色顿沉，其他几人也是都是纷纷色变。皇室之中，仗势欺压地方官员，让其大开方便之门谋取私利的事情从来不少，哪里就值得安帝单独下旨申斥禁足？最重要的，成王当年也曾参与立太子一案。陆兆有些着急，父亲，那萧燕擒了宋家的人也就罢了，如今连成王也遭陛下训斥禁足，眼下外间都盛传成王跟宋家勾结调换逆犯，欺君罔上。如若他们当真想要借着宋家的事来追究往事，那我们天还没塌，慌什么？陆重远皱眉斥责了长子一句后，才沉声道：“三郎呢？在府里，让他来见我。”虽然不知道父亲找自家嫡子做什么，却还是连忙答应下来，转身就匆忙出去，让人去找陆直年。这边陆重远抬眼对着屋中脸色各异的几人说道：“你们也看到了，宋国公府只是个影子，萧燕的目的从来都不是什么宋家。你们与其想着怎么在宋家事上动手脚弹劾萧燕，将他驱逐出朝堂，不如想想该怎样才能让宋家的事牵连不上你们。我知道你们近来有些人跟皇室里的人走得近，其中不乏有跟成王私下往来的，眼下成王已经被萧燕盯上，你们最好回去将自己的尾巴清扫干净，要不然回头若是出了什么事，我也保不住你们。”在场有几人心里一跳，崔启正更是下意识道：“陆公这话说的，我们几家向来同气连枝，也一直以陆公为首，支持皇后娘娘跟四皇子，我们无端跟成王往来做什么？”陆重远闻言只是淡淡扫了他一眼，明明已经年迈，眼尾全是风霜褶皱，可那眼神却是锐利的，仿若能将人一眼看透。崔启正原本还强撑着与他对视，可片刻后脸上就有些绷不住。陆重远见状也没拆穿，只收回目光说道：“我只是提醒你们一句，几大世家之所以能绵延百年不曾衰退，就是因为同进退才能无人敢掠锋芒。你们想要谋求利益可以，可是若有人损了世家大局，就休怪我无情。宋国公府和萧燕那边我会想办法应对，你们自己扫干净自己的尾巴，若真被人抓住错处，落得成王府下场，断尾求生的事情，想必诸位也能体谅的，对吗？”先前还七嘴八舌议论的几人瞬间安静下来，崔启正听着陆重建的话后更是绷紧了下颚。陆重远是在警告他们，也同样是在威胁，可他们都知道陆重远这话不仅仅只是说说而已，如果真有那一天他们危及世家利益时，陆重远是真的能做得出来，毫不犹豫就舍了他们，这也是几大世家间早就有的默契。从陆家出来，其他几家的人就先行回府，崔启正则是却是在一安静之地与另外两家的人碰头。京中世家与陆家能联手的共有7家，其中陆家为首，崔家次之，齐、罗、王、李、冯5家都在伯仲之间，李家和冯家比起其他3家又要稍次一些。冯家如今当家的是刚掌家不久的冯秋丽，也是几家之中掌权年纪最轻的。他见到崔启正后就沉声问：“崔公，陆重远是知道了我们的事情？”李家那人本就惴惴不安，听到冯秋丽提起陆重远3字，脸上更是发白，连说话都有些发抖。“是啊，陆重远是不是都知道了？我们私下跟二皇子来往，还让成王从中牵线，眼下成王出事，要是攀咬我们，到时候陆重远若知我们暗中所为，怕绝不会饶了我们。”陆重远虽然年迈，可他有多心狠他们是清楚的。曹良出事，他为保京中毫不犹豫就舍了江南上下数十人，一夜之间将其屠戮灭口，就连京里头官员也被舍了不少。四皇子是陆家选定的储君，也是世家早有默契选定辅佐的人，他们如今却是转投了二皇子，要是被陆重远知道，那后果……崔启正虽比陆重远年轻些，可今年也已50好几，见着李家那人神情惶惶，大有退缩之意。他皱眉说道：“饶不饶又能如何？事情都已经做了，哪还由得我们退缩？”见他面色发白，崔启正绷紧了下颚：“我知道你在怕什么，可是就算陆重远当真发现了什么，又能如何？他陆家是厉害，可我们3家也不是吃素的。陆重远如果真敢因为这个就与我们发难，那我们也大可直接跟他翻脸。他不敢拼着折损陆家跟我们殊死相斗，白白便宜了旁人的。”见那人依旧迟疑着不吭声，崔启正眸色泛着冷：“这种事情讲究个你情我愿，你如果真的怕了，那就走吧。我其实无所谓辅佐于谁，崔家虽不如陆家，可无论是谁上位想要自保都不是难事，陆家也未必敢动我们。可是你们李家……”他顿了顿，世家之间同样弱肉强食，别忘了贺家当年是怎么没的。那李家家主闻言顿时变了脸色。贺家原本也是世家之一，当年在京中朝堂的地位比陆家有过之而无不及，可就是如此鼎盛之家，只因为与其他几家利益相悖，且掌权之人太过心慈手软，将百姓利益居于世家之上，就被其他几家联手驱逐。当时贺家被查明与立太子谋逆有关，满门被灭，子孙尽亡，外间尽到贺家家主一步踏错，毁了百年家族繁盛。可唯有他们心中清楚，贺家从头到尾都没有勾结立太子，那不过是因为阻碍了陆家利益，被人陷害。弱肉强食从来都不只是在外间，世家之中同样也有。冯秋丽见李家家主脸都白了，
连忙在旁说道：“崔公说笑了，我们既然选择跟随崔公，那就绝不会反悔。”他扭头看向身旁李家那人，李世叔，陆家从来都未曾想过提携任何人，他们吞噬了贺家之后才有今日，咱们几家的利益也在不断被陆家压榨侵蚀。如崔公和其他几家也就算了，可你们李家跟我们冯家本就已经是危，族中一日不如一日，如果不想办法让自己向前，恐怕早晚会被挤出世家之列，甚至成了陆家和其他几家的养料。冯秋丽年轻的脸上满是野心和毫不犹疑，陆重远从不是良善，四皇子也未必会护着世家，与其相信他们，还不如相信自己，只要我们三家联手，他也不敢轻易动我们。第75章，成王妃有孕。见李家那人依旧犹豫，冯秋丽声音冷沉了些，李世叔难不成还对陆家抱有幻想？先不提陆重远，方才既然已经开口，恐怕对我们的事情也有察觉，就算我们此时回头，他也未必能放过我们，更何况想成大事，怎么可能没有半点风险？而且李世叔难道就真的甘心吗？他定定看着身前的李家家主，同是世家之人，李家曾经也是大族，凭什么我们只能辅佐陆家血脉上位？凭什么只能仰仗陆家鼻息而活？陆重远口口声声说我们几家同气连枝，可陆家当真做到了吗？我们几家无论做什么都是陆重远为主，有什么好处也都是陆家先占大头，留下些蝇头小利才归属于我们。陆重远身居中书令位，陆家已经凌驾于我们之上，可他依旧还不满足，一旦等到四皇子登基之后，这京中哪还有我们几家立足之地？冯秋丽言语之间满是蛊惑，不断动摇着李家家主的心。皇权跟世家从来都不能共存，就像是安帝登基之前曾借世家之力，登基之后坐稳皇位就立刻翻脸，宁肯提携一个阉人也想要铲除世家收拢皇权，那四皇子将来也不会例外。陆家有血脉亲缘庇护，自然不怕，可是我们呢？所谓的同气连枝，不过只是陆家想要拉拢我们辅佐四皇子的说辞，可一旦等四皇子登基，他嫌弃世家碍眼之时，李世叔觉得陆家是会为着我们几家跟新帝翻脸，还是为着讨好新帝独揽大权，直接帮着新帝铲除了我们？冯秋丽每一句话都如同轰雷炸响在李家家主耳边，将他震得脸色玉白，原本生了动摇的心瞬间就拉了回来。他不愿将李家置于那般境地，可是成王那边，成王不敢牵扯我们。冯秋丽声音笃定，陛下本就厌恶世家，更不喜宗室与皇子走得过近，成王因为宋家的事情已经尽足，若再将他替我们与二皇子牵线的事情扯了出来，那陛下绝不会饶了他。况且成王表面上是与陆家交好的，当年立太子那事也是他跟陆重远一起承办，我们其他几家顶多就是推波助澜而已。成王应该清楚，他要是闭嘴，陆重远哪怕为着自保也会帮他解围，可一旦叫陆重远知道他暗中替世家和二皇子牵线，那以陆重远的性子，说不定还会推萧燕一把，彻底弄死了成王。一个皇室亲王对陆家来说并不是什么了不得的人物，就连立太子当年都，成王又算是什么？崔玲满是赞赏的看了眼冯家这位年轻的家主，世家向来是嫡子为先，绝不容庶子欺嫡，可冯家却是个特例。冯家上一任家主只有一个独子，可刚籍贯时就因意外早夭，冯家家主因爱子之死受了打击，病重垂危，冯家却不能无主，冯家家主就只能从族中旁支过继同姓四子。当时冯家光是和年纪又有能力的旁支嫡子就有近20个，其他几房送来的年轻子弟中也不乏能力出众之人，可谁都没有想到，最后竟是让一个年仅20、父母早亡的庶出子给摘了果子。冯秋丽从所有人中脱颖而出入了冯家家主的眼。刚开始所有人都觉得冯家家主是疯了，也觉得冯家恐怕要就此衰败，冯秋丽也不显山不露水，进入冯家之后足足半年时间，一直都只低调留在冯家主身边，照顾他于病床之前，丝毫没有半点野心，谁都能欺负的样子。可当半年之后，冯老家主放权让他逐渐接管冯家之后，那些原本以为他是温驯小羊的人，这才发现他就是一匹恶狼。冯秋丽只花费了不足1月时间，就以雷霆手段镇压了族中不满他的人，收拾了妄图夺权的其他几房。待到冯家那老家主病逝后，他也只用了几日，就将族中家主更迭的动荡顺利安稳了下来，更是将冯家上下收拾得服服帖帖，几乎以冯秋丽马首是瞻。这份能力才是崔玲之所以选择冯家的理由。见冯秋丽安抚住了李家家主，崔玲在旁说道：“陆重远不会让成王有机会攀咬他，我也一样，就算成王真的落罪，他也绝不敢吐露我们跟二皇子的事情。”李家那家主闻听崔玲这般肯定的言语，见冯秋丽也丝毫没有反悔的迹象，他原本惶惶不安的心这才安稳了下来。那就好，似乎是觉得这话有些不对，而且刚才方寸大乱的样子也太过丢人。李家家主话音一转，其实我也不是怕了陆重远，他再厉害难道还能真朝我们下手不成？我主要是不想这么早就与他们撕破了脸，白白便宜了萧燕那阉人。崔玲和冯秋丽对于他强自挽尊只假装没听到。李家家主得了安心之后就没再逗留，陆重远的话到底还是让他有些不安，只跟崔玲二人打了招呼就忙着回去收拾自己的尾巴。
崔林隔着窗棂瞧着下方匆匆离开的人皱眉，这李昌文真的是胆小如鼠，要不是你定要拉着他，我实不愿让李家跟我们一起，这般稍有风吹草动就坐立不安。陆重远不怀疑他怀疑谁？冯秋丽在旁温声说道，他是胆子小，可胜在谨慎，而且胆子小也才拿捏，只要将他彻底绑死在我们这边，他不敢随意翻脸转投陆家。他一边伸手倒茶，一边说道，陆重远机微已深，其他几家要么是跟陆家牵绊太深难以拉拢，要不然就是些见风使舵的墙头草不足以信任。我们想要辅佐二皇子跟四皇子对抗，单凭两家之力有些勉强，拉上李家既能更有保障，将来若是出事他们也能挡一挡。与陆家对峙终归不能只靠咱们两家，李昌文已经是眼下最好的选择，崔公便且忍上一忍。冯秋丽说话间将手中茶盏递了过去，见崔林接过后喝了茶，脸上怒气消了些，他才继续说道，不过我们跟二皇子的事情陆重远是怎么知道的？难道有人走漏了风声？应该不是。崔林冷道，陆重远不是什么心胸开阔的人，而且四皇子也是陆家底线，旁的事情他能容忍，可背叛四皇子另择其主，陆重远一旦知情，绝不可能只是随口警告几句。我想他应该只是知道我们跟成王私下往来，别的也只是猜测。冯秋丽闻言松口气，那就好。崔林抬头睨他，怎么怕了？冯秋丽摇摇头，倒不是怕，我只是觉得有些可惜了。可惜？崔林皱眉看他。冯秋丽苦笑了声说道，我是觉得当年立太子的事情是陆重远跟成王经手，我们几家虽有掺和，也只是推波助澜。陛下那皇位是立太子死后才有机会得来的，其中手段并不算干净，他是绝不会允许有人去动立太子旧案。这也就意味着，即使彻查那许氏女将宋家之事闹大，也只是为了能趁机对付陆重远，不大可能会波及到我们几家，否则万一被人察觉什么，陛下那皇位也会动摇。他说着说着，脸上就全都是遗憾。我原想着陆家是胜，若能借机会压一压他们，我们也能抽出手来替二皇子谋事，只可惜这是经手的人是萧燕，他跟咱们有仇，要不然咱们还能借他的手让陆家吃点亏，也省那陆重远成天居高临下，连对崔公说话也那么不客气。崔林闻言瞬间就想起了之前在陆家时陆重远动怒，他对那人几乎下意识的避让，他心里头生出些恼怒来，谁说不能？冯秋丽一愣，崔公？崔林冷哼了一声，萧燕那阉人的确可恶，可若用好了也未必不能当我们手中的刀。就像是冯秋丽说的那样，安帝是不会让立太子翻案的，这也就意味着宋家的事情只会点到即止。如今纵容萧燕追究，很大的可能都冲着陆重远和陆家来的，与他们其他几家关系不大。陆重远口中说的什么牵扯出旧案会威胁到世家存亡的话，都只不过是为了让他们安分吓唬他们。既然如此，那倒不如借此机会让陆家吃点亏。冯秋丽听出了崔林的意思，连忙急声道，崔公不可，那萧燕就是个疯子，他虽是利刃，可一个不好却是会伤人伤己，那只要好生握着刀柄，刀刃向着他人就行。崔公，行了。冯秋丽还想再劝，崔林就直接摆摆手打断他的话，我也不是想要跟萧燕联手，那陆重远虽然可恶，可萧燕同样让人生厌，我不会帮着那阉人来对付世家，只是让人在宋家的事情上面推上一把，好能给陆重远一个教训。陆重远这些年仗着皇后母子和中书令的位置，压得崔家抬不起头，若是能趁机让他受点罪，哪怕不能伤筋动骨，也能叫他难受难受。见冯秋丽忧心忡忡，满是担忧，崔林说道，放心吧，我有分寸。可你不信我，还是觉得我不如陆重远？崔林话都说到了这份上，冯秋丽哪里还敢继续说话，只能抿着唇低叹了声，我自然是信崔公。冯秋丽劝不住崔林，离开的时候还忧心忡忡，待到皱眉回到自家马车上后，那紧拢着的眉峰就放松了下来，脸上哪还有半点先前在崔林面前的犹豫担心。想起刚才崔林模样，他冷嗤了声，这世家之人果然是高高在上久了，一个比一个自大好糊弄。也就是陆重远老奸巨猾，才能保住世家利益跟皇权争锋，只可惜陆重远只有一人，再怎么厉害也带不动一群没脑子拖后腿的人。马车走动起来，身旁亲随问，家主是回府还是去衙门？回府。冯秋丽伸手撩开帘子，望了眼不远处领着下人出来的崔林，满是轻嘲的扯了扯嘴角，朝着身旁那亲随说道，让人去跟萧燕说一声，崔家的事情成了。那亲随低声答应下来之后，有些迟疑的说道，家主，先前您与萧燕联手是为让他助您成为冯家家主，可是如今您已经得了冯家了，为何还要与萧燕联手？此人心机深沉，对世家也是不怀好意，万一他处置完陆家之后反过来动咱们，那冯家您何必要冒险与虎谋皮？冯秋丽闻言沉默了片刻，才淡声说道，他亦不在世家。他顿了顿，才又道，我也亦不在冯家。家主。那亲随满脸惊愕地看着冯秋丽，仿佛没听懂他话中的意思，只可惜冯秋丽说完之后就不再开口，仿佛失了说话的兴趣，只放松身形靠在车壁上。
走吧，回府。萧燕接到冯家人送来的口信时，正在堂府之中。沧浪附耳低语了2句，他只颔首回了句知道了。萧燕抬脚走到不远处的宋唐宁身旁，看了眼不远处门外脸铁青的顾鹤莲，问道：他怎么了？谁欠了他的银子？唐宁轻抿着嘴唇：阿兄，姨母她有身孕了。萧燕闻言愣了下，扭头就见身旁昨日还兴冲冲的与他庆祝，满心欢喜着能够脱离宋家的小姑娘，此时垂着眼眸，神情蔫蔫的，那脸上更是如同霜打了似的，满是沮丧。萧燕说道：有身孕了又如何？你这副模样是觉得自己不该揭穿宋家的事情，让你姨母知晓成王嘴脸？不是。宋唐宁摇摇头，宋家的事情他不后悔，就算再来一次，他也依旧会想尽办法揭穿，绝不会跟他们虚与委蛇，委屈自己去看着那些恶心嘴脸。既然不是，那你担心什么？萧燕瞧着那边顾鹤莲，深吸了好几口气，压下了脸上铁青，进屋时下意识放轻了手脚。他说道：你姨母不是3岁稚童，她要什么不要什么，不是你能做主决定的。你固然是她离开成王府的起因，可她与成王之间能走到这一步，却并非全是因你。你那姨母比你看得清楚，也更要强。你若是因此自责，只会太过低看了她。第76章，小海棠第一次使心眼，本都得配合。宋唐宁没想到萧燕会安慰他，他愣了下，才低声道：我不是自责这个。萧燕挑眉：那是什么？唐宁张了张嘴，不知道该怎么跟他解释。他只是在想，上一世姨母替他跟宋家私闹的时候就已经有了身孕，他在宋家大打出手，甚至帮着他百般奔走时，腹中孩子都已经3月，算着时间，姨母病逝时孩子已经将近8个月了。那是早该显怀，根本瞒不住人的模样。可是无论是谢莹还是成王府那边，就连宋家的人也只说他是病逝，从头到尾都没有人提及过半句他死之前是有孕在身的。姨母到底是怎么死的？他腹中的孩子呢？那个孩子是跟姨母一起死了，还是活了下来？如果活着，他又去了哪里？宋唐宁总觉得他被宋家关在后宅里的那段日子，外间发生了很多他不知道的事情，每每揭开一层，都像是有更深的一层还藏在下面。他想要理清线头，却只觉得脑子一团乱麻，扰得他心神不宁。就在这时，头顶突然被人轻按了下。别胡思乱想，仔细头疼。唐宁抬头看着身旁之人，想起成王妃莫名其妙的死，成王身上那让人违和的深情，他嘴唇动了动：阿兄。宋唐宁迟疑，像是想说什么，可又心有顾忌。萧燕见状也不催促，只是极为耐心地看着他，那冷白面上带着丝宽纵，微侧头时下颌崩出一道冷意轮廓。宋唐宁沉默了片刻，才在他目光之下低声开口：我做了个梦，梦到姨母突然得了重病，没过多久就跟着病逝。姨母走后，成王匆匆将她下葬，没人见过她的尸体，也没人知道她到底得了什么病。那梦里混乱至极，连我也未曾见到姨母最后一面，只知道姨母走后，成王并没太过伤心。后来没过多久，他就另娶了个新王妃，与那人夫妻恩爱，更胜姨母在世之时。萧燕闻言若有所思：所以你才会拿着宋家的事情试探成王？宋唐宁轻嗯了声，避开身旁人打量，说道：我被那梦搅得不得安宁，不知道姨母明明身子康健，为什么会突然病逝，也不明白成王与姨母夫妻情深，这些年从未曾看过旁的女子扮演，可梦里的她为什么会那么薄情，甚至在姨母走后那么快就另觅新欢？我原只以为是一场梦而已，也觉得自己因为一场梦就疑心成王太过荒谬，可是我就是忍不住想要试探他，原是想要让自己安心，可谁想到成王居然当真骗了姨母。唐宁说话时声音极低，语气里的迷惘也不是假的。他在姨母面前做戏做的情真意切，能一边骗着姨母，一边面不改色的与姨母温存。他对姨母的感情丝毫看不出来作伪，这些年也从未曾有过旁人，甚至就连老太妃刁难姨母的时候，他也会出头护着姨母。可是唐宁嘴角紧抿着，一时间不知道该找什么话来形容成王给他的感觉。不是因为宋家的事情让他对成王有所偏见，而是他亲眼见过成王在成王妃面前撒谎，满腔真情，实则没有一句实言，那般仿佛戴着假面的模样，让人很难相信他待成王妃的感情是真的。萧燕闻言眸色晦暗：你是怀疑成王这些年跟你姨母的感情都是在做戏？唐宁掐了下掌心：阿兄是不是觉得我这想法很荒谬？倒也不算。萧燕神色平静：我曾经见过擅长做戏的人，能将一场戏做到世人皆以为是真的，也见过有人能数10年如一日的维持着一场谎言，骗过了旁人，也骗过了自己。成王跟你姨母之间的确有些有古怪，只是如果他真的全是伪装，对你姨母的深情也是做戏，那他能维持10余年不变，其中缘由恐怕让人深思。唐宁忍不住抬头：那阿兄觉得他会是什么缘由？他会不会真的是别有所图？这我哪里知道，本都又不是神仙。见小姑娘眼神黯淡下来，垂着脑袋，他话音一转：不过本都虽然不是神仙，
可想查查成王过去的事情还是可以的。宋唐宁瞬间抬头，眼神惊喜。真的？萧燕说道。真的，陛下登基前，成王在京中也是极为有名的人物，当时先帝曾经替他议亲，偏他独独对你姨母一见钟情，与你姨母这一段佳话，当年京中无人不知，想要去查不是难事。宋唐宁迟疑，可是他如果真是别有所图，怎会那么容易让人查出来？萧燕说道，既是别有所图，那就不可能毫无痕迹。京中与成王相熟的不止一两人，更不乏与成王有仇的。想要知道他跟你姨母在一起前的事情，多问几人，总有那么一两个知情。成王就算真在成王妃的事情上面伪装，可他这份深情总不可能毫无缘由。查清楚成王在遇到成王妃前的事，自然也就能明白他对成王妃到底是一见钟情非亲不娶，还是早就图谋费心算计。有些事情只要是做了，那就会留下痕迹。你如果只担心这个，大可不必，我帮你查就行。见小姑娘满是欣喜，抬头，眼眸璀亮轻弯，她扬唇，高兴了。唐宁眼神亮晶晶，刚想说话，笑容就僵在了脸上。下次想要本都帮你做什么，直接与本都说，不必与本都使这点心眼。阿兄，唐宁僵着脸想说自己没有，就对上萧燕仿佛看穿一切的目光。他满心辩解的话全卡在了喉间，背脊绷紧，脸上一点点涨红。本都教你的东西，倒先学着对本都用了。萧燕取指朝着他额头上一弹，见他疼得捂住脑袋，他扭头朝着一旁的静云道：听到宋小娘子的吩咐了吗？去查查成王过往，凡与他有关的事情都给查仔细了，掘地三尺也得将他隐秘挖出来，否则小心宋小娘子生气。静云忍着笑，宋娘子放心，属下这就去。第77章，陆直年来了。眼见着静云在旁笑得眉不见眼，宋唐宁羞的脚趾抠的，阿兄早就知道了，不然呢？那阿兄还故意逗我。萧燕勾勾嘴角，咱们小海棠好不容易使回心眼儿，本都不得配合一番。只是你这糊弄人的本事还是差那么一点儿，下次多跟本都学学，骗人时别脸红，稳着些，不然一眼就被人瞧个透底。宋唐宁刚才还一脸忧愁的小女娘被臊得满脸通红，对着萧燕满是笑意的眼，只觉脖子都在发烫，羞窘的恨不得能将自己埋了。等人提着裙摆红着脸转身跑进了成王妃房中，静云忍不住笑得腹痛，督主这么逗宋小娘子，小心她与您闹。她若闹倒是好了，她宁愿小孩多闹腾些，如别的小娘子那般肆意欢快，而不是处处忌惮着什么，像是躲在壳子里的小兽，一点点伸出触角试探着外间，显得乖巧的有些过分。萧燕看了眼那边屋中，扭头对着静云时，眼底笑容散了些，让人去查查成王。是。静云答应下来，眼下成王正被禁足，想查他的事倒是容易，不查他跟宋家。静云闻言诧异，就听萧燕说道，去查查他跟成王妃还没成亲之前，府中可否有过旁人或是心有所属。还有当年东宫出事后，成王本是第一首选继任的人，可是后来他突然消逸，反倒是陛下冒了头。你去查查那时候出了什么事，顺道查一查荣家那段时间可否有过什么异常。静云蓦地睁大了眼，都主是怀疑成王跟成王妃的事跟当年东宫易主有关。萧燕眸色晦暗，只是觉得有些凑巧了。静云脸色瞬间认真起来，若只是宋小娘子那莫名其妙的梦境也就罢了，她会让人去查，却并不会太放在心上。可是如果跟当年东宫易主有关，那哪怕掘地三尺，也定要将真相掀出来。我这就让人去查，不，我亲自去。宋唐宁第一次使心眼失败后，整个人都蔫哒哒的透着沮丧。等躲开了萧燕，进了成王妃房中，他才强打起精神走了过去，就见成王妃脸色苍白的靠坐在软枕边，轻抿嘴唇，眼底着带着一丝怒意。对面的顾鹤莲也是板着脸气冲冲的。听见脚步声进来，屋中两人都是抬头，见是唐宁，成王妃脸色稍霁，唐宁乖巧上前，姨母舅父。顾鹤莲听到那声舅父，脸上顿黑，朝着进来的小丫头就恼，你这小孩怎么回事？都跟你说了我不是你舅父，你凶唐宁干什么？成王妃护短至极，气恼就怒，冷着脸朝着身边唐宁就道，你叫他什么舅父？他早就被你外祖父逐出荣家，人家现在是左州顾家的家主，才可青天富可敌国，哪是咱们这些人能攀亲的？顾鹤莲顿时气结，荣月，你良心叫狗吃了？你再说一句。成王妃顿时怒道，老子说就说，当年你信谢天瑜那个狗东西不信我，如今被人骗了，就想着给我送信，你一句话，老子就千里迢迢跑死了几匹马赶回京城，你不跟老子给个笑脸说句感谢，开口就冷嘲热讽。顾鹤莲气得有些口不择言，我是被老爷子赶出荣家，可老子是为了什么？要不是谢天瑜那个不要脸的伪君子，老子当年怎么会落到那地步，骗你被他甜言蜜语哄昏了头，如今被骗也是活该。顾鹤莲！成王妃猛地一拍桌子，厉喝着想要起身时，就眼前一黑。姨母！宋唐宁吓得连忙伸手将人扶住，顾鹤莲也是下意识伸手，只是见成王妃被唐宁扶着坐了回去，
他这才将刚才探出去的手毫无痕迹的又收了回来，唯有垂在绯色长袖下攥紧了掌心的手能看得出他心绪起伏。顾鹤莲怒沉道：“荣月，谢天瑜从来都不是你看到的那个样子，当年他就卑劣无耻，只你被他那份热烈蒙了眼，你信也好，不信也好，当年的事情不是我做的，我也从头到尾都没伤害过你。”他紧抿着嘴角，深深看了眼成王妃后，一挥袖子，转身就走。成王妃坐在榻上，脸上神色变幻不断，张了张嘴想要说什么，可直到顾鹤莲出了房中也没开口。唐宁瞧着起了争执的二人，有些不知所措。先前他就察觉到姨母和顾鹤莲之间气氛不对，阿兄跟他说顾鹤莲曾经对姨母有些心思，他刚才叫顾鹤莲救父也只是下意识，可没想到会让二人闹成这样。姨母，顾家主他，别理他。陈王妃垂眼遮住了思绪，在开口时声音微哑，他就是那么个狗脾气，多少年了都没变过。蒋嬷嬷在旁心惊胆战，王妃，您何必跟顾郎君置气？他虽然脾气有些不好，可到底还是因为在意您，而且您眼下有了身孕，大夫说您胎相不稳，实在不宜动气，哪就那么娇气？陈王妃嘴里说的随意，却忍不住摸了摸小腹。她诞下谢英之后，多年都未再有孕，她心中其实遗憾只有这么一个孩子，以为这辈子也就这样了。先前越是迟迟不来，她只以为自己是因为太过挂心唐宁的事情，又因为察觉成王欺骗日夜难寐，心情压抑，以至于影响了身子。可怎么都没想到，时隔这么多年，她居然会再次有了身孕。如果没有离开成王府，没有察觉成王并非他所认识的样子，他们夫妻依旧如先前那么恩爱，那这个孩子的到来定能让他欣喜若狂。可是如今，陈王妃眼中有些复杂，摸着小腹，实在高兴不起来。姨母，唐宁担心道：“你还好吗？”陈王妃脸色有些苍白的摇摇头：“我没事，我只是在想，这孩子来得太不是时候。”唐宁闻言抿了抿唇，本该劝他放开心，不要多想，劝他孩子是孩子，成王是成王，可是话到了嘴边，却又觉得说什么都不合适。他正想着该怎么跟陈王妃说时，就见外间花无快步走了进来。女郎，陆郎君来了。第78章，扒了陆之年衣裳。宋唐宁听着陆之年来了，有瞬间怔愣，可转瞬想起今日成王被安帝禁足，宋家全数下狱，阿兄之前更跟他提过宋家的事情，追究至当年立太子，恐会牵连到陆家，他便又明白陆之年来找他是为了什么。花无说道：“萧督主说让奴婢来问问女郎，可要见见陆郎君。”见什么见？陈王妃在旁直接就竖了柳眉。唐宁受伤这么长时间，那姓陆的都没来看过半眼，如今宋家出事，牵扯到陆家了，他倒是跑得勤快。这般冷性凉薄的人见他也不怕脏了眼，去叫人把他轰走。他话没说完，唐宁就突然伸手拉着陈王妃，扭头对着花无道：“把人带去前厅吧。”唐宁，陈王妃不解。宋唐宁软声说道：“姨母，我跟陆家的婚事早晚是要说清楚的，陆之年找上门来，我也不可能一直避而不见。若是婚约不解除，陆家那边甩不掉，他们早晚还是会拿我说事的。先前避着陆家人是担心宋红他们从中作梗，如今跟宋家已经决裂，没了宋家麻烦，我跟陆家的婚事也该解决了。”陈王妃闻言皱眉起身：“那我跟你一起去。”“不用。”宋唐宁伸手将人压回了榻上，扶着陈王妃坐好后才继续：“姨母，你身子不舒坦，就留在这里好好休息，我自己去见陆之年就好。”“可是……”“没事的。”唐宁安抚着陈王妃的担忧：“我以前喜欢陆之年，陆家才能拿捏我，我不喜欢他了，陆家在我眼里什么都不是。姨母，我总要自己去做一些事情的，不能什么都依靠着您。”陈王妃原是还想要说什么，可是对上宋唐宁清灵坚定的目光，抿了抿唇后，拉着他手说道：“那你小心些，若是那姓陆的跟你纠缠，你就让人将他轰出来。”唐宁闻言露出笑：“我知道的，这里是他的唐府，他不需要仰仗任何人鼻息。”陆之年被人请进唐府时，原本提着的心稍稍放松了些。松墨跟在一旁瞧着前面领路的人，压低了声音：“郎君，我听闻宋家宗族那边的人昨儿个夜里就来过积云巷这边，只是连门都没进去，就被人挡在了外头。宋小娘子今日愿意见您，想来先前说那些都是气话。”他去了眼陆之年的脸色，声音越发小了些：“我知道郎君心里不爽快，可是宋小娘子毕竟是女子，先前她待您那般深情，这次也是被伤了心才会冷着您。您待会儿见了宋小娘子，与她和气些，劝着她消了气也就没事了。”陆之年手中扣着腰间挂在玉佩下的锦穗，面沉如水。唐府大的惊人，雕栏画栋，亭台水榭，绿意浮园灿然，游廊穿梭其中，仿佛望不到尽头。不似外间传言，萧燕只是随意收留宋唐宁，借着他来对付宋国公府和世家，他像是真的将人捧成了掌上明珠。这宅子几乎快要比得上陆家的宅子，门前皆是精壮之人，这一路上护卫也都脚步微稳。陆之年越走越心惊，握紧了那锦穗时，听到身旁松墨说话，眉心蹙起一团冷色：“什么时候？我的事情要你来教？”
松墨头皮一紧，瞬间屏住呼吸，不敢再言。陆之年冷着眼扫过他后，想起先前祖父见他跟他说过的那些话，嘴角绷紧，用力抓着手里的东西。待到被人引到厅前，见到早已经等在那里的宋唐宁，他下意识想要如以前板脸，可当对上他同样清冷的眼眸，他眼神一顿，嘴角牵扯出温柔来。唐宁，往日见他总会满眼惊喜跑过来的小姑娘丝毫未动，只抬眼看他冷淡。陆郎君。陆之年嘴角的笑凝固，他心中有些气恼，觉得眼前小丫头闹得太过，明明他已经主动来找他，谁都能看得出来他是想要放低了姿态来哄他了。他纵容着他的小性子，可他居然还要跟他闹。陆之年忍了又忍，才放低了声音，尽量温和。唐宁，还在跟陆哥哥生气？我知道那日不该与你置气，将你放在雀山，后来又被京中事情牵绊没去寻你。先前祖母罚我跪了许久，祖父也教训了我好些回。昨日在成王府见你时，你连句话都不愿跟我说，还说出那般伤人的话来。你不知道我整夜都没睡着。我知道你气我，可我真的不是有心让你受伤的，我们好好说说话，陆哥哥与你解释好不好？他说话间就想要上前去牵宋唐宁的手，却不想对面的人直接退了半步。唐宁，陆之年脸上微僵。宋唐宁静静看着身前的人，他从未见过这么低声下气的陆之年，但只觉得有些可笑。所以这人不是不懂得怎么跟他说话，也不是不知道该怎么与他相处，他也知道该怎样哄他高兴，可他却从来都不屑去做。他现在的忍耐讨好丝毫不会让人觉得动容心软，反而越发衬得他以前冷漠，让唐宁自心底油然而生一股子嫌腻。或是因他脸上的冷淡太过明显，陆之年眉心轻皱，尾音染上了几分不满。你当真要与陆哥哥疏远至此？宋唐宁听得沈然，突然就想起了萧燕当初对成王时说过的话，那日情形与今日一般无二。他歪着脑袋说道，陆郎君，我家兄长如今在行司待着，你这般迫切想要取而代之，是想去牢里与他团圆？站在隔墙屏后，顾鹤莲嘴角抽了抽。萧燕愣了一瞬，眼底染上笑。陆之年刚开始还没反应过来，待听懂了唐宁是在嘲讽他那声陆哥哥后，脸上笑容彻底挂不住。他对宋唐宁的耐心向来不多，往日也都是眼前女娘哄着他，如今放低姿态依旧得不到回应，他脸上温色消磨了干净。你当真要这么跟我说话？陆之年冷沉着眼，宋唐宁，你该适可而止。郎君。松墨在旁看着陆之年动气吓了一跳，他连忙上前就急声说道，宋娘子，先前雀山的事情是小人的错，跟郎君无关的。那日郎君是有让小人留在雀山送您回凌云寺，是小人一时妒急，又想着宋郎君和谢世子都是您兄长，他们定会留人护您周全，这才出了差错。可郎君是当真不知情，他一直都以为山里留的有人，也以为您早已经安全回了寺中。松墨神色焦急，仿佛生怕宋唐宁误会了自家主子，急声解释，您出事后，郎君一直悔恨自责，府里老夫人他们也为着这事罚他，郎君跪的膝盖上到现在都还肿着，昨日又因为成王府跟宋家的事情，替您在郎主和老夫人他们面前说话，夜里还挨了鞭子。您昨儿个当着那么多人的面说要退亲，气得老夫人大发雷霆，郎君好不容易才说服了老夫人能来见您，您就别与郎君置气了，他眼下身上还有着伤呢。宋唐宁闻言皱眉，你受伤了？陆之年见他主动询问，怒气稍泄，冷淡说道，一点小伤？什么一点小伤？郎君何必跟宋小娘子逞强？松墨红着眼圈说道，宋娘子您是不知道，老夫人他们为着昨日的事动了大怒，特别是郎主知您言及退亲，气得不行，郎君为了替您说话，很是挨了几棍子，那后背都是血淋淋的。宋小娘子，雀山的事情郎君虽有过失，可他是真的在意您的，他为了怕您担忧，方才在外间还特意叮嘱我不准与您说府里的事情，更不许提他伤势半句。宋唐宁闻言沉默了片刻，抬头看向未曾出言反驳的陆之年，轻拧着眉心问道，陆哥哥当真伤了？别听松墨胡言，那他说的是真的吗？陆之年轻抿着嘴角未曾回答，只说陆家家法严苛，祖父祖母他们也要顾及族中颜面，只是你是我的未婚妻，无论如何我都会护着你。陆哥哥。宋唐宁仿佛被他嘴里的话说的动容，眼神也跟着缓和下来。陆之年见状心里安定，他就说，宋唐宁怎么可能会不在意他，又怎么可能舍得下这么多年的习惯和依赖？他就算装得再冷漠无情，也不过是跟他置气，可心底到底还是在意他的，否则怎么会一听到他受伤就有些稳不住？陆之年心中自得才刚升起，打算借机示弱拿捏他时，就听得身前刚才还眉目温软的小女娘语出惊人，我竟是从来都没有发现，原来陆哥哥居然这么在意我，陆哥哥既说我受伤，我自然不能坐视不理。陆之年闻言刚想佯装温柔让他不必在意，就见着宋唐宁突然上前，伸手就朝着他衣襟探来。他满脸惊愕的后退开来，失声道，你干什么？当然是替陆哥哥上药了。宋唐宁满眼温柔，像是在说情话，可话中所言却是让陆之年大惊失色。你为我宁肯受了家法伤得这么严重，我自然也心疼陆哥哥，你我是未婚夫妻，
这里也没有外人。花无，去取伤药过来。他做事就想上前替陆之年宽衣，陆之年惊得连连后退。往日宋唐宁就算跟他撒娇，与他痴缠，也顶多就是拉拉他衣袖，每一次牵回手都能羞得脸蛋通红。他怎么都没想到他会如此猛浪。陆之年又惊又怒，青天白日的你胡闹什么？这里都是下人，况且你我还没成婚，就算是未婚夫妻也要守着男女大防。他似是被宋唐宁的胆大给惊着，满是怒气的低斥出声：唐宁，你将来是要当陆家宗父的，须得谨记着这女子贤顺，谨言慎行。你这般胡闹，要是叫人看了去，旁人会怎么说你？又会如何议论陆家？你这些年学的规矩都去了哪里？宋唐宁看着陆之年这般义正言辞教训他的样子，仿佛回到了以前，他总是这样拿着规矩和陆家宗父该有的体面来指责他。每一次他都是小心翼翼的认错，哪怕明明错的不是他，哪怕明知道是他们小题大做，他也会拼命的让自己去变成他们口中陆家宗父该有的样子，一步步让自己变得再也不似从前。宋唐宁满是嘲讽的笑出声：陆之年，是怕我厮混胡闹败坏了陆家名声，还是怕你堂堂陆家三郎卖惨示弱被人揭穿？陆之年心底一跳：唐宁，你混说什么？宋墨也是脸色变化：宋小娘子，你怎能这么误会郎君？郎君有伤在身都是真的，府里的家法您又不是知道，他本该留在府中养伤，可就是因为担心您才强撑着过来看您，是吗？宋唐宁嗤笑了声，也不跟他们主仆二人争辩，只朝着外面叫了声：韩护卫。女郎。站在门前的杭丽进来，扒了陆郎君衣裳，好好看看他到底伤得有多重。宋唐宁，你疯了！陆之年脸上大惊失色，再稳不住先前模样。宋墨也是满脸震惊地看向宋唐宁，只宋唐宁丝毫不在意他的怒气，寒声道：扒了他！杭丽几步上前，伸手就朝着陆之年抓去。陆之年顿时惊怒：你干什么？你放开我！宋唐宁，你是不是疯了？你知不知道你在干什么？你啊！陆之年嘴里叫嚷声没完，胳膊就突然被抓着朝后一拧，疼得低叫出声。旁边松墨大惊失色，一边嘴里惊恐叫着郎君，一边扑上去就想替陆之年解围，只是还没靠近就被杭丽一脚踹开。杭丽伸手抓住陆之年衣襟，不顾他嘴里叫嚷挣扎，用力朝下一拉，那本是华丽的蓝衫顺着肩头朝下裂开，瞬间就露出他白皙的上身来。长身玉立，肌白似雪，那后背之上比女子还要光洁，上面没有半点伤痕。别说是家法棍棒边痕留下的血迹，就连磕碰青子都无。陆之年从未遇到过这般蛮横的事情，更没想到自己居然有一天会被人扒了衣服，光溜溜站在那里供人观看。他一把扯过裂开的衣衫遮住上身，嘴里就想怒骂出声，只还没等他开口，不远处站着的宋唐宁就歪着头讥笑：原来你们陆家的家法是这样的，陆郎君身上这伤势可当真是重。第79章，陆之年，我们退亲吧。清亮女声如山涧坠石，稀里落下，砸碎了陆家主仆的脸皮，也将陆之年往日翩跹君子德行撕了个干净。你们陆家不愧是世家之首，屹立京中多年不到，旁的本事不见得，这培养出来的郎君卖惨说谎信手拈来，奴仆更是奸诈似鬼。你们往日便也是这般一唱一和，拿着这种手段来糊弄我。陆之年，你亏心吗？宋唐宁嘲讽身前恶心之人时，却更觉得自己以前蠢得厉害，居然会被陆之年那清贵模样骗住。无论他说什么，他都觉得是真理，只要他能高兴，他都乖乖听话。为了不给他添麻烦，他不敢肆意，学着温柔乖巧。为了能让他不在外丢脸，他压抑本性，处处以陆家宗父的规矩要求自己。就为着能嫁进陆家，他忍着外间那些讥讽嘲弄，将自己贬低进了尘埃里。结果忍来忍去，忍得丢了性命。陆之年对上宋唐宁满是嘲弄的眼时，怒气一滞，扯着蓝衫的手也是僵住。唐宁，你听我说。说什么？说你是怎么骗我，说你是怎样不将我放在心上。你觉得你只要稍稍是好，我就该不计前程回头找你。你觉得我就算受再多委屈，可只要能嫁进陆家，那就是我天大的荣幸，能抵得过一切苦难。陆之年，你凭什么？宋唐宁双眸沉静，眼底如同深不见底的幽井，黑沉着望着对面的人，盈满了让人心慌的冷漠。你觉得我就该忍着你的冷漠，盼着你偶尔注目？你不过就是仗着我喜欢你，可你凭什么觉得我非你不可？唐宁。陆之年闻听他的话，莫名生出一股心慌，仿佛知道他接下来会说出多绝情的话来，快步上前就拉着他的手急声道：你别这样，我知道是我错了，我不该骗你，可是我只是怕你如在成王府那般疏离冷淡，我只是不想让你与我疏远。你我自小青梅竹马，定亲多年，我一直都知道你是要嫁给我的，也早就习惯身边有你，陆家将来的宗父只会是你。唐宁，你相信我，我从来没有旁的心思。我啪！宋唐宁突的抬手，一耳光就朝着陆之年打了过去。陆之年高他一头，那一巴掌
只扇在了他下颚上，可清脆至极的响声依旧打断了他的分辨，让他满是怔然的惊愕在原地。他居然打他！你抓疼我了！宋唐宁寒声。陆之年猛地垂头，就见宋唐宁还没好透的指尖被他捏得渗了血，他脸色瞬变，慌乱松手。我不是有意，你就是太过无意，所以你从来都不在意我是好还是不好。宋唐宁鸦语般的眼睫轻扬。陆之年，你说我们青梅竹马，定亲多年，我知道你一切的喜好和习惯，可是你知道我喜欢什么吗？你知道我喜欢吃什么，喝什么，喜欢什么颜色，爱穿怎样的衣裳？你记得我去岁生辰做了什么，送了你什么礼物？记得凌云寺上我许了什么愿吗？陆之年被他问得脸色苍白，眼里摇晃着的迟疑和心虚。他喜欢的，他脑海里瞬间浮现出来一大堆的东西，想要张嘴说时，竟发现没一样不是他自己喜欢的。吃的、喝的、用的，他总是顾着他的喜好来做任何事情，那些喜欢也都是迎合他的。二人在一起时，他从来都不委屈自己，也理所当然地觉得该是如此。可是如今对上他的眼，他才蓦地惊觉，他竟是丝毫不知他除了那些之外还喜欢什么。宋唐宁见状讽笑了声，这就是你所谓的青梅竹马，非我不可。陆之年，我们退亲吧。他朝着身旁花无看了一眼，花无就上前递给他2卷单子。唐宁接过后递给了陆之年，你这些年本就不喜我，也一直视我为累赘，从不愿在人前与我亲近，我既入不得陆郎君的眼，这婚事就此作罢。这些年你和陆家送给我的东西，我全都未曾动用过，我让花无装箱收了起来，今日全还给陆郎君，也烦请陆郎君将我送给你和陆家的那些归还给我，咱们彼此两清。他漆黑的眼睛像是山涧积雪，透出毫无温度的寒凉，那其中的厌恶和疏漠让陆之年浑身发冷。陆之年从来都没有想过他有生之年居然会听到唐宁说这般冷漠的话，那个曾经缠着他乖巧叫他陆哥哥的小女娘，如今说着他们两清。陆之年嘴唇轻抖的想要说什么，就被宋唐宁直接将那2卷东西塞进了手里，他一时没来得及握稳，那2卷单子就滚落在地上，一厚一薄2卷东西同时朝前滚去，在地上摊了开来。一张只有3、4尺，转瞬就到了头，上面寥寥笔记空荡荡的落在纸上，一眼就能看得清楚。另外一卷滚下来时，却是一路朝前露出10余尺长，上头密密麻麻的写着字迹，而那字迹末端撞在了桌角边，还剩余了一大半未曾摊开。陆郎君需要我告诉你哪一张是你的吗？唐宁看他，陆之年脸色惨白，看着2张纸，既有震愕，也有难堪。当年荣太傅本就出身极好，又辅佐3代帝王，他只有2个女儿，在他们出嫁时，几乎将荣家一分为2，让他们各自带到了夫家。宋唐宁是荣大娘子唯一的女儿，又拥有宋国公府2房全部家业，再加上承王妃这个姨母，因她年少失户，生怕她受了委屈，银钱珍宝从不忘她一份。宋唐宁的富足和阔绰是京中所有女娘，甚至是世家嫡子出身的陆之年都不能比的。陆之年只知道宋唐宁这些年送给他了不少东西，每过府也都会给府里的人带礼，大到府中摆件瓷器、名画古玩，小到玉器杯盏、头面衣裳，他的书房里大半用物都是宋唐宁给他添置的，就连父亲和祖父的书房里都有不少东西是唐宁送的。除此之外，府里无论是尊长小辈还是女眷男丁，也从宋唐宁这里的去了无数东西，大大小小累积起来，密密麻麻写在纸上，竟是汇集成了这么惊人的一长卷。第80章，狐假虎威小海棠，有钱任性。陆之年看着地上的长卷，脸色乍青乍白，满是难堪。宋唐宁说道：陆家显赫，不缺银钱，陆郎君光风霁月，谦谦君子，想小气，那些个东西稍显富贵的人家都拿不出手，更遑论是世家姻亲。第81章，纵的小海棠无法无天。外头人议论纷纷，杭丽正想着进府回禀宋唐宁，看陆直年没带走的箱子该怎么处置时，身后就传来一道又低又细的声音：降护卫，小娘子，你怎么出来了？杭丽回头有些惊讶，不知道宋如什么时候居然站在他身后。宋如身上不似那夜穿着泛白的衣裳，一身粉色长裙衬得她添了几丝颜色，头上绑着的发包也将本是瘦弱的小脸显得可爱许多。被人注目，宋如下意识的想要躲避，可转瞬想起眼前的是阿紫的人，这里是唐府，不是宋家，他这才稳住没往后退。我刚才瞧见陆郎君欺负阿紫。宋如小声说道，陆家家世显赫，想来能送给未来孙媳的东西，想也是他们觉得珍贵的，而且阿紫想要跟陆家两清，自然是要让人知道清楚。杭护卫不如叫人把这箱子给陆家抬过去，顺道也将这2张单子送到陆郎君手里。见杭丽诧异看他，宋如抓了抓手心，有些紧张的说道：阿紫不愿跟陆家纠缠，那就要与他们当面说清楚，这么珍贵的东西去送时最好人多一些，走最热闹的街头，
若是可以的话，也叫人知道阿紫送还了什么，免得阿紫明明已经把东西还给他们了，他们回头还来诬赖阿紫。杭丽愣了一下，转瞬就懂了宋如的意思，脸上忍不住露出些愕然。那天夜里，他虽然看到过这位宋家庶女不同于表面怯弱的一面，可他依旧觉得她是温软的小白兔，性子胆小怕事，万没想到她居然还有这般心思。若是真的照着宋如说的去做，不仅陆之年别想做人，那整个陆家下上都要丢尽了颜面。这么损的招儿，这小姑娘居然想得出来。降护卫，宋如被他看得有些紧张，知道不想惹眼就不该说这些，可是陆家人欺负阿紫，那陆之年更是坏透了。他抓着袖子低声道：“你要是觉得不好，可以先问问阿紫和萧督主。”杭丽见他脸色苍白，紧张的手直绞着衣角，直接就扭头朝着一旁站着的人说道：“去叫几个人带上锣鼓，抬着箱子，把陆家送给咱们女郎的东西给他们送回去。记清楚了，这东西定要亲手交到陆郎君手里，当着所有人的面清点清楚，免得回头有人说咱们女郎占了陆家便宜。”旁边立时就有人道：“是。”杭丽见小姑娘松了口气，那被绞得皱巴巴的衣角也被松开。她说：“我要进去回禀女郎，小娘子可要一起进去？”宋如连忙摇头，萧督主和顾家那位家主都跟阿紫在一起，他虽然想见阿紫，可是不能去抢阿紫注目，也要跟阿紫亲近的人避嫌才行。我有些困了，先回去休息，待会儿再去见阿紫。小姑娘说完后，也不等杭丽回话，就提着裙摆就小跑着离开。杭丽皱眉看了看日头正升的天，这个点困了。统领，陆家还去吗？去。杭丽收回有些乱七八糟的想法，朝着一旁道：“去多找几个人，锣鼓弄多些，定要叫满京城都知道咱们女郎跟陆家两清。唐府的人都是萧燕那边派来的，知晓督主对女郎的在意，况且宋唐宁待他们极好，温柔大方，从不为难。那陆家做的事情恶心人，陆之年更不是个好东西，知道要去陆家找事，一群人踊跃报名，等到了最后10余人提着小小的箱子，敲锣打鼓送去了陆家。于是那头陆之年满是狼狈的，刚乘车回府不久，换掉了被扯烂的衣裳，尚还没想好该怎么去见陆重远和陆老夫人他们，就听到外间一阵锣鼓喧天。不等他命人去询问，门房那头的人就匆匆忙忙的跑了进来，满脸古怪的进来传话说，姬云向唐府的人抬了个箱子送过来，指名点姓要他接收。那些人说，那箱子是宋小娘子命他们送来的，说是让郎君记得3日之期。外头现在围了好些人，那些人敲锣打鼓，吵得厉害，拿着2卷单子说是要郎君亲自去接。陆之年眼前一黑，郎君！宋墨吓得上前扶着他，就感觉到入手一片冰凉。陆之年好不容易稳住身形，就只觉得喉间满是血腥，脑中晕眩着时咬牙切齿。宋唐宁，他好得很，哈哈哈哈，厉害厉害！顾鹤莲亲眼瞧着被宋唐宁扔出去的陆家小子，想着今日之后那陆家名声扫地的样子，几乎不用想都知道那箱子被人抬走送去陆家之后会有多热闹。先前因着陈王妃生出的恼怒散了个干净，顾鹤莲满是稀奇的上前瞧着宋唐宁：“你这小丫头打哪儿学来的这些本事？倒是跟你外祖父他们完全不同。”荣太傅是个正经性子，心怀大义，眼里容不下沙子。荣大娘子温柔娴静，荣月则是个暴脾气，冲动单纯。宋唐宁明明年岁还小，长着一张看上去就好欺负的脸，可刚才教训陆之年那手段却是刀刀见血，生生将那陆家三郎脸皮子剥了下来，刮得他颜面名声全无。这般瞧着阴损的手段，全然不像是荣家人会的。还有你那个妹妹，顾鹤莲说道，先前听闻她处境知她是个温软怯弱、胆小至极的，没想还是只长了爪牙的兔子，恼起人来比宋唐宁还狠。唐宁也是惊讶宋如会出主意，虽然意外宋如所说，可知道他是想替自己出气，心里还是忍不住高兴。至于他自己，宋唐宁抿抿唇，去了眼不远处崖岸肃冷的萧燕，他其实也不知道自己做的对不对，只是下意识的去想，要是阿兄遇到了这种事情会怎么去做。先前阿兄教过他，与人对敌得摸清楚彼此长短，想要对付陆之年这种好颜面又在意名声的世家子，就得捏着他软肋下手。陆家最大的软肋就是世家颜面，陆之年亦是。萧燕似是看出小姑娘眼底惴惴，温声夸道：“做得不错。”宋唐宁瞬间露出梨窝来。萧燕又话音一转：“只是下次别扒衣裳，脏眼。”宋唐宁脸上窘住，一旁顾鹤莲哈哈大笑了起来。萧燕瞧见小姑娘脸红，倒也没再多说，只招手让人到了跟前。见唐宁有些疑惑的仰头看着他，他从怀中取出一瓶伤药来，将其握在手里说道：“手不疼吗？”宋唐宁这才想起自己刚才扯到了伤口，陆之年在时，他满腹心神都是想着该怎么对付他，如今人走了，萧燕一提，他才冷不丁的察觉到痛来，瞧着手指上的伤口直吸气。伸手，
萧燕说道。宋唐宁娜娜抬手，我不是故意的，只是刚才没留意。原以为萧燕会像是上次宋老妇人伤她时那般动气训她，谁知道身前人只是隔着衣袖捉着她的手，温声说道：“伤口还好，只是结痂的地方有些裂了，上些药止了血就行。”阿兄，唐宁怔怔。萧燕见他水眸迷茫，揭开伤药倒在他手指上，看我做什么？我以为我会训你。萧燕见宋唐宁张了张嘴，似是知道他在想什么，他扬唇说道：“陆家跟宋家不同，他们身后还有皇后，又与世家、皇室牵扯，想与陆家退婚，又能全身而退，激怒陆之年势在必行。虽然他不值得，可是与他和陆家名声尽毁比起来，你留的这点血道也不算是完全吃亏。今日之后，那陆之年多年经营的好名声毁个干净，陆家也背上强占孤女家业恶名。他们若是不能在3日内将那单子上的东西一件不少还回姬云巷，那世家的颜面定然会丢到全城皆知。”萧燕垂头瞧着他伤口，况且这次比起上一次进步了许多，知道让人守在一旁，见势不对就将人撵出去，下次再接再厉，争取让旁人流血，自个儿不受疼。宋唐宁万没想到萧燕居然会夸他，他先是神色呆滞，随即便是无语：“阿兄，哪有你这样教我的？不教训他肆意妄为，反而让他再接再厉。他要是个嚣张跋扈的，还不得被他纵得无法无天。”顾鹤莲瞧着萧燕黑眸轻垂，仔细替身前小女娘敷着伤药，听到她嗔怪言语时，嘴角扬起，暖化了一身凛厉。而宋唐宁望着身前之人时，满是嗔怪，却笑弯了眉眼。顾鹤莲原本笑着的脸上突然就微凝了起来，目光锐利了些：“小海棠，你跟萧督主关系倒好。”宋唐宁笑着回了句：“他是我阿兄。”顾鹤莲看向萧燕：“阿兄？”他可知道这萧燕从来不是个好相与的主，身为权倾朝野手段狠辣的宦官，他怎么会莫名其妙针对一个无甚交集的小女娘这般好？萧督主怎会认唐宁当义妹？投缘。萧燕冷淡回了一句，似乎看出他眼底那丝疑惑，只将唐宁手指上了药，拿着锦帕包了个漂亮的蝴蝶结。等将药瓶重新收回了袖中之后，他才扭头看向顾鹤莲：“唐府地小，陈王妃需要静养，顾家主还不走。”顾鹤莲瞬间被捅了心窝子，想起有了身孕刚跟他大吵一架的陈王妃，直接就瞪着萧燕说道：“这是小海棠的宅子，他都没赶我走，萧督主是不是太多事了？”萧燕淡声道：“我是唐宁的兄长。”顾鹤莲。萧燕：“长兄如父，顾家主呢？”顾鹤莲气得怒视着萧燕，对上他凉飕飕的目光，还有一旁有些茫然的宋唐宁，破罐子破摔地道：“那我还是小海棠的舅父。原来顾家主是陈王妃兄长。”顾鹤莲。萧燕说起话来能噎死个人，只是陈王妃好像不怎么喜欢你这位兄长，她如今有孕在身，你留在唐府怕是会影响她养胎，要不然顾家主还是先走，反正顾家家大业大，你不愁无处栖身。顾鹤莲。心脏被扎成了窟窿眼。顾鹤莲怒视着萧燕时，恨不得能直接弄死他。个狗贼！先前要他当刀时，恨不能将他拴在唐府，如今是成就过河拆桥，翻脸不认人。宋唐宁刚开始还没觉着不对劲，可等后来却回过味儿来，待察觉到顾鹤莲跟萧燕二人剑拔弩张，这位阴晴不定、喜怒无常的顾家舅父也几乎快要被自家阿兄给气死。他连忙在旁开口：“府里这么大，多的是能住的地方，做什么让舅父出去落脚？”宋唐宁很是认真地想了想，皱着小脸说道：“我知道舅父不喜人叨扰，西江那边安静人少，不会有人打扰到舅父。而且姨母在主院这边静养，轻易也见不到外院的人。我会叫下人将中间隔开，不会让姨母与舅父见面，这样也不会各自生气。舅父要是觉得还不行，西北角有处跨院跟府里是隔开的，只需堵了府中这边的门，走角门就能出府。舅父觉得如何？”顾鹤莲：“不如何？”他一口气憋在了喉咙口，这小丫头是故意的还是故意的？舅父。唐宁见他不说话，只以为他是对自己安排不满，不由说道：“那舅父若是不喜欢，您便在府里自己找个顺眼的地方，我叫下人收拾起来。”顾鹤莲脸上乍青乍白，而萧燕瞧着自家小孩，歪着头一本正经地跟顾鹤莲商量，思虑着如何将他与陈王妃分开。他蓦地自喉间溢出些笑来：“客随主便，你这样安排就很好，顾家主想必很是欣喜。”顾鹤莲：“他欣喜个鬼！”顾鹤莲满脸铁青，想要甩袖走人，更觉得这朵小海棠跟荣月一样没有良心。可对上萧燕似笑非笑的眼神，他忍了又忍，咬牙说道：“就住西厢。”宋唐宁蓦地站出笑来：“好，我这就让人去收拾。”他转身便去叮嘱花无，让他交代府里的下人去将西厢最大的院子腾出来安置顾鹤莲，还有顾家跟来的那些下人。这边顾鹤莲则是皮笑肉不笑地看着萧燕：“萧督主过河拆桥的本事，顾某佩服。”萧燕闻言扬唇：“桥拆了就拆了，
顾家主不是依旧心甘情愿当这樵夫？只要成王妃在，不怕顾赫连撒手走人。第82章，陆之年，我不退婚。姬云巷一片其乐融融，陆家这边却是乱成一团。看着脸色灰败的陆之年，陆老夫人用力拍着桌子：“混账！那个混账东西！明明往日是他自己送来的那些东西，是他百般讨好，想要融入陆家，如今他居然敢跟他们清算这些外物，竟还敢当众扒了他孙儿的衣裳，将人从唐府扔了出来，让他们整个陆家都成了笑话。”陆老夫人气得浑身发抖，那宋唐宁竟敢这般折辱三郎，让那些个下人羞辱陆家，他还想不想嫁进我们陆家了？他要真想，又怎会与我们撕破脸？陆重远的话让得听那几人都是蓦地抬头，而他则是捏着腕上的珠串，想起外间传得沸沸扬扬的那些话，神色冷然。那宋家女恐怕早就生了退亲的心思了，至少她根本就没想继续跟陆直年走下去。怎么会？陆老夫人满脸震愕。宋唐宁有多依赖陆直年，没人比他更清楚。他满腔心思都在陆直年身上，一身骨头都被他训得服服帖帖。陆家说左他不敢行右，他怎么会突然就生出了反骨？陆兆站在一旁看着放在厅内的那箱东西，他不在意宋唐宁是不是反骨，只是想起刚才那姬云巷的下人站在府门前，当着所有人念这箱子里的物件有多丢脸。永安11年3月，陆郎君送木簪1只，女郎海里城泥玉燕，赤金珍珠镶红宝石头面3副。永安11年4月，女郎赠前朝大儒冯和先生临安春小图1幅，兰亭旧章2卷，陆老夫人环里珊瑚珠1串。永安12年1月，赠陆老夫人水星玲珑瓶1只，松鹤紫檀瓶椅1套。陆兆瞧着那卷上写着的东西，若只是陆家之物就也罢了，偏偏之前姬云巷那些人在门前念一句陆家赠礼，便补一句宋唐宁送来的东西。宋唐宁送往陆家之物无一不是珍品，可陆家的环礼却几乎都是随手可见毫无用心的东西，而且收纳宋唐宁5、6次东西才会还上一次。这般对比之下，陆家抠门小气的嘴脸显露无遗。陆兆只要一想起当时门外那些人望向他时那古怪至极的目光，就觉得窒息。母亲，那宋唐宁好歹也跟府里定亲多年，咱们陆家也不缺金银之物，往日您赏给那些亲戚小辈的东西都不止这点儿，您怎么对宋唐宁就这么小气？陆兆看着卷上记录的那些，满是难堪的道：往日宋唐宁大件大件的朝着府里送东西，我只当是府里与他礼尚往来，可怎想你们居然就送了他这些，定亲10年居然连一个箱子都装不满。你们知不知道外头人怎么说咱们？刚才那些人的议论，我听的脸都被臊得没处安放。所有人都说他们陆家贪墨一个孤女的东西，世家脸面被扒了个干净。陆老夫人被亲儿子说的脸上乍青乍白。陆之年也是紧抿着唇，低头看着箱子里的那些物件。他对宋唐宁的存在早就已经习以为常，他知道他喜欢自己，依赖着他，不管他怎么冷脸，那小姑娘总会软着嗓音唤着他陆哥哥，亦步亦趋的跟在他身后。他有时候心情好时，或是被他缠得不耐烦的时候，就会随手一指送他些小东西，那些都是他不曾在意的，可无论是什么，那小姑娘得了后都会欢天喜地的小心珍藏。陆兆口中那支木簪是他烦闷时在路边瞧见小摊贩雕的有意思，随手买回来的。那日宋唐宁受了委屈，哭啼啼的来见他，他嫌他眼泪闹人，便将木簪随手给了他。他只以为是他亲手雕给他的，捧着簪子就扬着雾蒙蒙的眼睛，笑着说陆哥哥真好。那后来很长一段时间，宋唐宁哪怕身着绫罗锦裙，梳着精致发髻，那乌发之中也总是插着那只简陋至极的木簪，哪怕被人笑话他也不管不顾，依旧乐得美滋滋的。陆之年想起小姑娘天天叫他陆哥哥的模样，就仿佛被人攥紧了心口，疼得窒息。陆重远抬眼看着陆之年：三郎，你是怎么想的？还能怎么想？自然是退亲。我们陆家可容不下这尊大佛。陆家二叔在旁怒道。陆之年却蓦地开口：我不退亲。陆家二叔扭头满是震怒：三郎，那宋氏女都将你的脸踩在了地上，你不退亲还想干什么？陆之年抿着苍白的唇，想起宋唐宁之前在姬云巷与他说的那些话，心里涌着不甘。他是喜欢宋唐宁的，哪怕当初的确因为宋淑兰生了联系之心，可他心里未来的陆夫人只有宋唐宁。陆家二叔皱眉：大哥，你难不成也还想要那宋氏女的儿媳？宋国公府如今都没了，宋红这次下狱恐怕也没机会再出来，那宋氏女害得宋国公府满门亲颠，全然不顾骨肉亲情，这般心狠歹毒的女子怎配嫁进陆家？况且她都这般折辱三郎，陆家若再接纳她，往后旁人怎么看我们？陆兆也同样厌恶宋唐宁心狠，他扭头看向陆重远：父亲，不如这婚事就此作罢吧。不能作罢。陆老夫人陡然出声。听那几人都是蓦地扭头看向上手，陆老夫人捏着袖中的手，唇色有些发白。这婚事是皇后娘娘定下的，
为着的不仅仅是宋国公府，四殿下还需要荣家留下的那些人脉。而且眼下外头闹得沸沸扬扬，若是陆家真的就此跟宋唐宁退亲，那岂不是坐实了陆家亏待宋唐宁，还会让人觉得陆家凉薄寡情，借着宋国公府颓败就弃了这桩婚约。陆兆和陆家老二陆青都是皱眉，陆重远则是定定看着陆老夫人。陆老夫人强撑着脸，荣谦安虽死，可朝堂之中记着他的人不在少数，曾受过荣家恩惠的人也绝不会看着他血脉被人欺负。先前宋国公府之所以败得这么快，其中不乏那些人推波助澜。三郎的仕途才刚起步，四皇子也在夺嫡关键之时，皇后娘娘那边是绝不可能答应让两家退亲的。第83章，那些东西陆家还不起。陆重远直接打断了陆老夫人的话，皇后娘娘那边自由我来开口，宋唐宁和三郎不合适。可是陆老夫人张嘴就想要说话，陆重远微眯着眼看着他，沉声说道：你不愿让三郎跟宋唐宁退亲，是因为四皇子和三郎的前程，还是有其他顾忌？陆老夫人脸色瞬间惨白，我能有什么顾忌？她想强撑着狡辩几句，想说她只是为着大局，可是见陆重远神色冷然地看着她，那双厉目似乎能将她看穿似的，她到了嘴边的话说不出来，只脸色发白地垂眼避开。陆重远眉心紧皱，扭头朝着陆兆他们道：你们先出去，三郎留下来。父亲，出去。陆重远在陆家向来说一不二，陆兆和陆青虽然疑惑自家母亲态度，可对着陆重远冷声却也不敢辩驳。二人出了门外之后，那房门就再次被人关上，等屋中只剩下三人后，陆重远沉声道：现在只有我和三郎，说吧，那宋氏女到底怎么回事？陆老夫人脸色泛白，原想辩解几句，陆重远就道：陆家被宋唐宁推到了风口浪尖，你若隐瞒了什么让陆家出事，就算你我夫妻数十载，也休怪我无情。陆老夫人脸上一抖，没人比她更清楚陆重远的心恨，她眼里只有家族利益，无论任何事情与族中冲突都能被他舍掉，妻子儿女也一样。陆老夫人不敢去赌陆重远会不会对他心软，对着他满是冷厉目光压低了声音：宋唐宁的婚事不能退。为什么？陆老夫人嘴唇微抖，声音更低：荣家当初留下很多东西都是外间寻不到的古籍古本，宋唐宁先前送来的那些有很多都被四皇子拿走了，被他用来拉拢朝中一些老臣，送去他们府里当了赠礼。陆直年满脸震惊：祖母？陆老夫人不敢去看他目光，只是朝着陆重远说道：那些东西早就经四皇子的手送进了旁人府里，四皇子亲手送出去的东西，怎么可能去讨要回来？陆重远万没想到居然还有这种事情，脸色瞬间难看。四皇子拿走了多少？陆老夫人低声道：一大半。皇后娘娘知道这件事吗？应该是不知道的。陆老夫人白着脸：先前宋唐宁送东西来时，我只想着她往后是要嫁给三郎的，既是一家人，又能帮衬到四皇子，便由着他将东西取走了。朝中一些老臣对于身外之物都不怎么看重，四皇子想要拉拢他们，自然就得别出心裁，多费几分心思。荣谦安三朝为官，在世时又是大儒，手中的银钱或许比不上世家底蕴，可是那些孤本古籍、藏书字画等物，却是远比金银更加珍贵，万金难求。宋唐宁就是个单纯好哄的，丝毫不知自己抱着宝山，每次只需他说上几句，便捧着那些珍贵之物送上门来。他以为陆直年喜欢那些，便从来都不吝啬。那时候陆老夫人笃定了宋唐宁是会嫁进陆家的，既是陆家儿媳，自然也有义务帮衬陆家得四皇子的好，所以他将那些东西交给四皇子时，半句都没提及宋唐宁，只说是陆家祖上积攒下来的贵重之物。四皇子借此得了一些朝臣依附，因此对他们越发亲近感激。陆老夫人那时候只觉得自己聪明，能够拿捏宋唐宁这么个金疙瘩，可她哪里想到宋唐宁会突然跟他们翻脸，甚至还将之前送的东西列了单子寻陆家讨还。你糊涂！陆重远听着陆老夫人的话，气得豁然起身，哪里还能稳得住先前模样？那荣家的东西你怎么能够拿去送人，居然还交给四皇子，让他送去给朝里的大臣？我也没想到宋唐宁会突然翻脸，这跟翻脸有什么关系？陆重远怒不可遏：我们陆家是缺这点银钱，你怎能这么目光短视？寻常人家都知道不能动女子嫁妆，那宋唐宁就算嫁进了陆家，你也不该去算计他的东西，更遑论他还没跟三郎成亲，这要是传扬出去，外头人怎么看他们陆家？陆老夫人脸色煞白：我也是为了陆家，为了四皇子能早日收拢朝臣，得登大宝。陆重远闻言却是更气，怒视着仍在狡辩的老妻：你这是想要害死四皇子和陆家？那荣谦安是什么人？荣家的东西岂是那么好拿的？宋唐宁如今摆明了是要跟陆家翻脸，这单子更是闹得人尽皆知。你说你想要帮着四皇子，那如今该怎么办？陆家拿不出这些东西，那宋唐宁也死抓着三郎之前的事不放，这单子上所写的一旦流传出去，让人知道
荣家的东西进了那些人府邸，你叫四皇子如何自处？不去讨要，陆家拿不出东西，定会撕扯的难看。可是去讨要，送出去的东西又去要回来，四皇子先前拉拢的那些人恐怕都得翻脸。最重要的是，堂堂皇子送礼，用的居然是个未过门的表弟媳妇的嫁妆。陆家磨着宋唐宁贪慕荣家遗物，拿去替四皇子铺路。这消息要是传扬出去，别说四皇子名声扫地，就是他们陆家也会丢尽了颜面。你简直是……陆崇远气得胸口起伏，指着陆老夫人就想怒骂：你明知道那宋唐宁今非昔比，更跟萧烨那阉人厮混在一起，宋国公府都被他弄得全数下狱，这事情你为什么不早说？陆老夫人被骂得脸苍白，我以为三郎能将宋唐宁哄回来的，他与宋唐宁的情分不一样，谁能想到被他抽了傲骨驯化的乖巧的小女娘，一朝反目会这么狠，直击陆家7寸。陆之年手心发抖，突然就想起先前在积云巷时，宋唐宁亲临着眼，对着他说你们陆家还不起的模样，脸上惨白成一片。那时候他只觉得宋唐宁的话格外可笑，这点东西陆家怎么可能会还不起？可如今看着那卷纸上密密麻麻的字迹，他却觉得头眼泛晕，发现自己才是那个可笑至极的人。他嫌他市侩庸俗，他府中却贪了他的东西，如今别说是原模原样的还回去，就是想要凑齐恐怕都不易。这些东西陆家还真的就还不起。第84章取舍。祖母，您怎么能拿着唐宁的东西去讨好四皇子？陆之年脸苍白，说话也发抖。唐宁铁了心要与我们清算，如今还不上这些，他会怎么看我们陆家？陆老夫人心口惶惶，却强自辩道：那些都是宋唐宁自己送来陆家的，我们又未曾强求。再说都过去这么久了，谁知道东西去了哪里？就算真闹出去，人家也只会说他小气，哪有送出去的东西还讨要回去的？那他若真告上京兆府呢？陆老夫人一滞，他怎么敢？他连宋国公府都能告了，亲伯父、祖母都能送进狱中，你凭什么觉得他不敢告你？陆崇远看着听到他话瞬间惨白了脸的陆老夫人，满是怒气不争。他也就罢了，你是不是忘记了他身边还有个萧燕？那阉人本就一直想抓世家把柄，想尽办法的来对付我。宋家和成王府的事情还没过去，你又闹出这些，你简直就是……哪怕素日冷静的陆崇远也忍不住气得手发抖，最后一甩袖子扫落了桌上的杯盏。糊涂东西！陆老夫人从没被人这般喝骂过，更何况屋中还有陆之年这个小辈，她羞得脸上青紫，既是骚怒又是难堪，可是对着盛怒的陆崇远丝毫不敢出声反驳。站在外间的陆兆、陆亲兄弟二人听到房中动静，都是面面相觑。这是出了什么事了？父亲居然动这么大的怒气！大哥，陆亲皱眉想要进去，陆兆摇摇头将人拦住。父亲没叫咱们先在外间候着。可是母亲，父亲有分寸的，况且三郎也在里面。陆兆对于父亲陆崇远的话向来都是言听计从的，且他也隐约猜到陆老夫人怕是做了什么不该做的事情，父亲将他们打发出来已是留了颜面，他们这个时候进去才会让陆老夫人更难堪。陆亲闻言只能按捺住心底担忧。那边屋中陆崇远动气扫落一地东西，陆老夫人和陆之年都是安静至极。陆崇远气得一直在踱步，片刻后才寒声道：你自己进宫去见皇后娘娘，将此事与她说清楚。不行！陆老夫人急声道：我不能去见皇后娘娘，皇后娘娘一直都想要让三郎娶宋唐宁过府，要是让她知道这些，她定会对陆家生了嫌隙，四皇子也会厌憎了咱们。厌憎总比事后从旁人嘴里知道的强。陆崇远厉声打断了陆老夫人的话，强行让自己冷静下来，沉着脸说道：陆家跟皇后、四皇子本是一体，他们就算生了嫌隙，也舍不得陆家助力，往后总能想办法与他们修好。可是你若不将此事先行告知皇后，让她有所应对，回头等她从旁人嘴里知晓这些，四皇子猝不及防下直接被架在了高处，那才麻烦大了。四皇子想要夺嫡，每走一步都得小心谨慎。宋唐宁跟陆家翻脸的事情根本就瞒不住人，有萧燕那阉人在旁护着，他们根本就没有信心能够逼着那女娘退让。那些送出去的东西收不回来，宋唐宁追究之下定然会牵扯到四皇子，与其等着皇后从旁人嘴里知晓后责问，倒不如他们主动与皇后说了，这样还能商议如何处置。陆崇远根本不容陆老夫人辩驳，你现在就进宫，带着这2卷东西去，与皇后原原本本的将这事情说清楚，不许说谎。他顿了顿，三郎，你也去。陆之年唇色苍白，刚想说什么，就见陆崇远沉着眼看他，你与宋唐宁的婚事不可能再继续下去，若有机会，拿这桩婚事换取宋唐宁对陆家放手。祖父陆之年猛地抬眼，陆崇远对上他的眼，宋唐宁已经不是从前那个事事依顺的小女娘，宋国公府若在，还能拿捏宋家人，可宋家没了，再无人能钳制他，我们如今唯一能够与他谈条件的，只有你身上这桩婚事。我不知道你为什么不愿退婚，可不管你是真因宋氏女不甘心，还是被人折辱心有不忿，都别忘了我以前教过你的道理，
也别为着一时之气损了家族利益，明白吗？陆之年脸上一点点沉默下来，伸着抓着挂在腰间的锦穗，用力到手指都忍不住发白。他从来没有想过自己跟宋唐宁的婚事居然变成这般模样，他竟是要拿着婚事去逼宋唐宁退让。陆之年仿佛已经看到那小姑娘知道这些后对他满是嘲讽的样子，他脸眸苍白着脸哑声道：“我知道了，祖父。”陆重远拍拍他肩膀：“去吧，你与四皇子交好，此事好好与他说，若他当真介怀，也不必在意，他离不开陆家的。”陆之年麻木点点头：“是。”陆皇后知道陆家人进宫时，刚从太皇太后的宫里出来，她满是嫌恶的拿着帕子擦手上沾上的水迹，朝着门前的工人问道：“太皇太后的病情怎地这么重了？”那工人连忙低头回道：“早些时候太皇太后就已经不大好了，一日里只有1-2个时辰清醒着，别的时候都是浑浑噩噩。她癔症愈发厉害，不只是会念叨先帝他们，偶尔嘴里还叫着皇长孙的名字。”“闭嘴！这宫里哪来的什么皇长孙？”陆皇后身边的女官呵斥出声。那工人吓了一跳，连忙跪下磕头：“奴才失言，奴才失言，求皇后娘娘恕罪。”陆皇后沉声道：“本宫也就罢了，容得你们这些糊涂东西，可是这话若是叫陛下听了去，小心你的脑袋。”那工人瞬间脸色惨白，跪在地上连连磕头。陆皇后冷眼了许久才开口：“行了，好生伺候着太皇太后吧。”皇后一丈离开后，门前跪着的工人才站起身来，他摸了摸额前磕出的青紫，朝着陆皇后离开的方向吃了声：“无事献殷勤。”说完吩咐身旁的人带人进去看一看，老祖宗身边有没有多出什么不该多的东西，我去跟督主说一声。第85章，这亲非退不可。这头皇后丝毫不知道自己走后那人的变化，她只是被身旁女官扶着朝前。金枝是皇后还在陆家时就伺候她的贴身女使，后来随皇后一起入宫，是陆皇后最为信任的人。她敏锐察觉到主子心情不好，扶着陆皇后低声道：“太皇太后年纪大了，早就已经不经事，连陛下跟太后都不怎么来看她，娘娘何必过来辛劳？”“你懂什么？”陆皇后声音冷凝，她再糊涂也是皇室尊长，是陛下的亲祖母，陛下和太后不用太过敬重，那是因为他们不需要。可是皇儿尚未立储，若是能以此换得朝中那些老人的支持，别说只是区区奉茶送饭，就是要本宫亲自伺候他起居都行。太皇太后疯疯癫癫，说话也时常前言不搭后语，可耐不住她身份高，而且这段时间京中屡屡出事，四皇子多少受了波及。宋国公府没了，成王府眼看着也失了圣心，加之立太子一事上说不得还会牵扯到陆家，他总得想办法找不回来。陛下被萧燕那阉人迷了心智，太后又精明难应付，唯独太皇太后这里既能尽孝，又不会费太多心思。陆皇后抬脚跨过月牙拱门：“方才你说母亲进宫了，他人在哪里？”“老夫人已经去了凤喜宫。”陆皇后闻言皱了皱眉，她只以为陆老夫人是来找她诉苦的。宋国公府出事之后，她就知道会有这一出，本宫还当她会早些时候来，没想到忍了这么久。金枝迟疑道：“娘娘，来的不只是老夫人，三郎君也跟着一起进宫了。奴婢瞧着老夫人脸色极为不好，三郎君也是。”她顿了顿，见周围无人，这才压低了声音继续说道：“娘娘还不知道外间的事情，奴婢听闻今日午后三郎君去过积云巷了，可却被人扒了衣裳扔了出来。”“你说什么？”陆皇后神情震愕。金枝低声道：“奴婢听说这事的时候也很是震惊，那宋小娘子多恋慕三郎君，咱们都是亲眼瞧见的，可偏偏今日就发了狠。三郎君被扔出那唐府时衣不蔽体，而且宋小娘子还叫人抬着陆家这些年送给她的赠礼送还了陆家，还跟他们讨要她这些年赠送陆家之物，说是要跟陆家退去婚约，与他们两清。她放肆！”陆皇后闻言瞬间大怒，这婚约是她亲口赐下的，虽比不得安帝赐婚，可皇后懿旨又能由着她说退就退，更何况宋唐宁一个小娘子，不思温顺乖巧，婚约在身，居然还这般荒唐。她所言所行代表的都是陆家，她这么胡闹，将陆之年和陆家的脸面置于何地？陆皇后冷沉着眼回了凤七宫，见到陆老夫人后，就想问宋唐宁的事情，却不想陆之年直接跪了下去。“三郎，你这是做什么？”陆皇后皱眉。陆之年低声道：“侄儿为唐宁之事请罪，还请皇后姑母恕罪。”皇后沉声道：“宋唐宁的事情跟你有什么关系？是他太过胡闹，不知女子淑惠，好好定下多年的婚约，说不要就不要了，他想干什么？本宫这就招他进宫，好生问问他，是不是宋国公府被他送进狱中之后，他就真的无所顾忌了？本宫赐下的婚约，岂是他说退就能退的？他眼里还有没有本宫这个皇后？”陆皇后说话间就想让金枝去传旨召宋唐宁进宫，就听陆老夫人急声道：“娘娘别去！”皇后扭头：“母亲。”陆老夫人脸色发白，那宋唐宁早不是当初那般好拿捏之人，宋氏一族被他害得不得安宁，他对三郎也心狠得厉害，这般灾星实在不适合嫁进陆家，我瞧着这桩婚事不如就此作罢吧。您在胡说什么？皇后眉心蹙起，
本宫当年费了多少心思才得以让荣谦安松口，这婚约是本宫千辛万苦才求来的。您该知道，本宫为的从来都不是区区一个宋唐宁。您若是真的不喜欢他，等他过门之后，过些时日再替三郎那几房合眼的妾室就好。可三郎正妻的位置必须是宋唐宁，只有宋唐宁嫁进陆家，荣家留下的那些人脉才能为四皇子所用，荣家的门生、荣谦安的故交，甚至那些避世不出的大儒，也才能借着荣家之名被他们收用。陆家和四皇子也能因荣家血脉之故得以攀升好名声，入得那些油盐不进的老臣和皇亲宗室的眼。最重要的是，荣家大娘子当年留下一份很重要的东西，极有可能在宋唐宁手中，只有等她嫁进陆家之后，她才能名正言顺的弄到手，不惊动任何人。这婚事绝对不能退。你们若是担心宋唐宁，本宫可以帮你们约束她。她就是个15、16岁的小女娘，本宫店里有的是教规矩的嬷嬷，再野的性子也能让她收敛。陆老夫人原本还抱着侥幸之心，想着若是皇后直接答应让陆之年跟宋唐宁退婚，四皇子那事儿就不必再提。可谁想到皇后一口否决。陆之年跪在地上，脸色苍白，姑母不是为着唐宁不好，而是这婚事非退不可。皇后闻言皱眉，什么叫非退不可？陆之年低声道，姑母应当已经知道我今日被赶出唐府的事情，唐宁对陆家嫌隙极深，也因雀山之事恨极了我。他先前便曾与我说过退婚之事，我只当他是置气玩笑。可是今日他将梁府过往所赠之物全数列了单子，还让人敲锣打鼓将陆家所赠之物连带单卷送去了陆家，是要与我们两清。陆皇后完全没领会陆之年的意思，只随口道，那有什么，不过是些小女儿家使性子的事，他既讨要还给他就是。陆之年摇摇头，还不了。陆皇后神色不解，陆之年声音苦涩，姑母看看这2卷东西便知缘由。他将陆重远让他带进宫中的东西直接交给了金枝，让他呈给陆皇后。陆皇后刚开始还满脸疑惑，可看着看着脸色就变了。她先是快速扫过那卷单薄卷纸，等看完后，目光才落在那卷一眼望不到尽头的单子。她手指微抖，你别告诉本宫，这张才是宋唐宁的。陆之年声音晦涩，那张的确是唐宁的，而且其中大半都被祖母交给了四殿下，被四殿下拿去赠了人。第86章以退婚换宋唐宁松口。你说什么？陆皇后原本不经意的脸色瞬间呆滞，不敢置信地看向陆之年二人时，手一抖，险些撕碎手里的东西。一旁的金枝也是满脸愕然，老夫人她疯了。陆老夫人承受不住陆皇后的目光，满脸苍白的瑟缩道，荣家家底极厚，荣谦安留下那么多东西，我只是让宋唐宁取了一点点古籍孤本跟字画珍玩，想着她将来早晚是要嫁进陆家的，大家都是一家人，若这些东西能够帮衬到殿下是她的荣幸，我哪里知道她会突然反骨。您糊涂。陆皇后倏地起身，捏着手里的东西，气得脸都在抖。您这是在帮这儿吗？您这是想要害死他。他气得想要怒斥大骂，想将那单子摔在他脸上，可是眼前这人是他母亲，是他血脉亲长，他只能扭头朝着陆之年怒斥，你祖母糊涂，连你也糊涂吗？你怎能纵着他做这种事情？那荣谦安留下的东西是好，世人谁不想要，可你们看到有谁敢朝着荣家血脉动手吗？那宋唐宁还没嫁进陆家，你们就敢贪墨他这么多东西，居然还敢交给四皇子，你脑子都去了哪了？陆之年被骂得默不吭声，丝毫没去争辩，反是陆老夫人见到心疼的孙儿替他受过，连忙起身，娘娘，这是三郎不知情，我原也没想到将东西给四殿下，实是四殿下有次过府，刚好瞧见。那日他娘家侄孙过府，因一些小事与宋唐宁起了争执，二人闹得有些不好看，他因此动了怒气，训斥宋唐宁没有当家主母该有态度。宋唐宁隔日便送了一件金蝉衔珠飞玉墨床，连带着一套镇纸砚滴来给他侄孙赔礼，结果恰巧就被四皇子瞧了个正着。那段时间安帝下令让四皇子修典，四皇子为博闻名，也想在世子之间积攒威望，几次想要邀大儒贺运相助，都难入其门，金银之物送过去，无数都被还了回来。正发愁时，见到那套东西，顿时喜出望外。贺运有个孙儿正当进学，四皇子将那套文宝送了过去，这次顺利进了贺家大门。贺运虽然依旧没有入朝帮他，却是将自己的几名弟子转借给了四皇子，入了他府邸当了门客，助他修典，让他在修典之后不仅博得安帝圣心，更赢得外间一片美名。那之后四皇子就尝到了甜头，陆老夫人也才发现这个他原本瞧不上眼的未来孙媳还有这般好处。他将宋唐宁送来的那些东西毫不迟疑转交给了四皇子，四皇子自然来者不拒，得了那些东西后，对他这个外祖母越发亲近。陆老夫人的辩解不仅没让皇后失去怒气，反而越发恼了。那您可有跟他说过这些东西来历？陆老夫人顿时一噎，她哪里可能让宋唐宁显眼，自然都是谎称陆家珍藏。她低声辩解，宋氏女嫁进陆家，她的东西自然也是陆家的。那她现在嫁了吗？陆皇后厉喝了声。陆老夫人脸惨白，
陆皇后见着自己向来精明的母亲居然这么糊涂，气得身子摇晃，胸口起伏不定。一旁的金枝见状，连忙上前扶着她，替她顺气。等好不容易缓过这口气后，陆皇后才看着手里那卷东西，满是焦灼，朝着陆家二人寒声道：“这里面有多少东西是给了真儿？10之5、6。”陆之年低垂着头，除了留在府中那些，几乎全被殿下带走。陆皇后只觉胸口一堵，你说宋唐宁将这单子送去陆家的时候，知道的人不少。陆之年头垂得更低，敲锣打鼓，满城皆知。陆皇后眼前一阵阵的泛黑，尚来不及缓过来，就听陆之年低声道：“这些东西几乎都是荣太傅当年留给宋二夫人的嫁妆，官府是有登记在册的。如果唐宁较真，非要与我们讨还，陆家是躲不过的。他愿增陆家，不愿修好，只给了3日之期。有萧燕在旁撺掇，又有宋国公府的事情在前，祖父担心唐宁当真会心狠之下拿着这东西告上府衙。”陆之年跪在地上垂着眼，声音徐缓：“四殿下送出去的东西恐怕收不回来，事情闹大于殿下，于陆家都没好处。陆家如今能够凑齐的只有这单子里的一小部分。祖父的意思是此事不能瞒着皇后娘娘，看能否由您出面与唐宁商议，以2家婚约换取他将此事罢休，陆家再将那些东西以高于原价3成兑换金银补还给他。”他说到这里，用力攥着袖中拳心，想起那个自幼跟在他身后的小姑娘会如何讥讽看他，哪怕竭力稳住声音，脸上血色也消退了大半。唐宁一心想与陆家划清界限，但我跟他的婚事是您亲口所赐，寻常解除不得。皇后娘娘若以此交换，或许能让他松口。陆皇后原本是恼怒陆家至极，更恨陆老夫人牵累她的皇儿，连带着对往日极为疼爱的侄儿也生了怨怒。可当听到陆直年的话，看着本是光风霁月、朗朗如玉的少年郎，满是难堪苍白的说着以他婚约换取宋唐宁罢手时，他心头怒气一滞。三郎，你与宋唐宁当真没可能了？陆皇后问。陆直年闻言想说，不是没可能，他还能去见宋唐宁，还能想办法让他记起往日情分，多年感情怎能短短10日分毫不剩？可是思及入宫前祖父与他说的话，陆直年唇色苍白，脸眸说道：“一切以殿下和陆家为先，我们赌不起。”陆皇后闻言，心中最后一丝芥蒂也散了干净。若是陆家出事后隐瞒他，甚至拿着他的皇儿去冒险，他自然会怨怒。可是眼下事情还没彻底闹大，他们也未曾有半点隐瞒，而且高傲自负，如陆直年也肯为了四皇子的前程名声退步。他脸色和缓了下来：“你是个好的，姑母这些年没有白疼你。”陆皇后柔声道：“快起来吧，地上凉。”陆皇后前后态度变化明显，陆直年却仿若早就习以为常。他只平静道：“是我的错，连累了四殿下。”第87章开女院。陆皇后似乎是觉得自己之前太过激怒，放缓了声音说道：“此事也怪不得你，谁能想到往日那般痴缠你的女娘，去了一趟却删回来就性情大变。本宫原是想着宋唐宁嫁入陆家是装好姻缘，能借着荣家人脉替你铺路，可没想到最后会闹成这个样子。”仿若是真的遗憾二人有缘无分，陆皇后垂眸遮住眼底沉色。3日后是六公主生辰小宴，陛下特许让她办了赏花宴，一是庆生，二也是趁机替她择婿。届时她会宴请京中一些郎君女娘入宫赴宴。宋唐宁那边，本宫会在那日召她入宫与她好好谈谈。若是此事能够就此结果，再好不过；若不能，也得让她松口，不再追究，免得波及真儿和陆家。你与她毕竟定亲多年，情分是旁人比不上的。届时你也来吧，说不定她见着你会生了心软。陆直年闻言，眼眸微动，他会心软吗？他心中有些不确定，也很难觉得那般冷漠让人扒了他衣裳的宋唐宁还会不会跟他回到从前。可是皇后的话，他不能拒绝。陆直年垂眸，是。陆老夫人见事情解决，陆皇后也未曾怪罪他们，心里狠狠松了口气，精神缓和过来，脸上较之前红润起来后，就忍不住冷嘲说道：“那个宋唐宁看着温顺顺，没想到这么反骨。娘娘和三郎能瞧上他，本是他的福分。可他却不知道惜福，他现在心心念念想要跟三郎退婚，我倒是要看看他没了三郎还能找到个什么破落门户。先是谋害亲长，毁了宋国公府，又大张旗鼓退婚，全然不顾女子名节。陆老夫人丝毫不觉得他们陆家有错，只觉得宋唐宁的理不饶人，陆家是被他弄得狼狈，可宋唐宁又能好到哪里去？他们陆家不要的女娘，他看谁家敢要？积云巷这边，宋唐宁正窝在陈王妃的房中教着宋儒写字，秦娘子坐在里间替陈王妃把脉。屋中里外隔着一道珠帘，外间摆着的书案册对着窗台，旁边还有一道屏扇，里头二人既能瞧见外头情形，也不会因闲谈时打搅了外间二人。宋唐宁手还没好全不能握笔，只能让花无拿了他以前练笔的帖子让宋儒临摹。宋儒在积云巷住了2日，虽然依旧还是瘦得厉害，可脸上多了些血色，他嘴唇不再苍白，穿着粉裙伏在岸上，
提笔描字时犹如稚童，背挺直。唐宁突然轻拍了宋如一下，见他猛地弹起来，下意识挺直背脊，他带着几分不同于平常的素色。练字先练心，虚稳虚静，双脚要平放，肩平背直，目光直视纸上，握笔时不要太紧，腕上虚悬不可借力于桌面，否则写出来的字不够活。宋如一点点照着阿紫的要求改变姿势，像初学的稚童，认真极了。陈王妃坐在里间，嚼着手里的酸梅子，一边隔着珠帘看着外头宋唐宁教导宋如的模样，一边吃了声，这宋家还真是混账玩意儿。这话没头末尾，可秦娘子却是听懂了。那宋家可不就是混账？这京中官宦权贵府邸，谁家没一两个庶女？就算养的不如嫡女金贵，可是最起码识字明理是要教的，否则等将来一亲嫁人时，丢的是府里的颜面。可是这宋如倒好，明明是国公府的女娘，却养的还不如小门户出来的小娘子实惠。别说是写字了，连最起码的启蒙都未曾有过。也亏得宋国公府如今倒了，要不然就宋如这般病怏怏又不通文字的模样被人瞧了去，宋家上下都得被人戳断了脊梁骨。宋如照着宋唐宁的吩咐，临摹着最简单的笔画，写了一会儿，头上就冒了虚汗。宋唐宁道：“今天先到这里吧，你身子还虚，写太多伤神。”“我没事的。”宋如握着笔，连忙拒绝。他做的腰背酸疼，可心中却是溢满了欢愉，从来没有人像是阿紫这般耐心教过他。他小小声的说道：“阿紫，我可以再写一会儿的，能吃得消吗？”“我可以。”小姑娘眼睛亮晶晶的，远比往日鲜活。宋唐宁只好随了他，那就再写一会儿，要是累了就歇着。宋如连忙点头，好。见小姑娘又开始伏案勤耕，宋唐宁这才起身，小声起身朝着里间走去。陈王妃见他进来，便忍不住笑道：“以前没看出来你还有几分为人师的本事，教起人来似模似样。”宋唐宁闻言有些不好意思，他哪里是有什么为人师的本事，不过是学得多了，便多会了一些。外祖父在时，他便时常会在荣家留宿，那时候老爷子虽然宠他，可于学业之上却对他要求极为严格。后来外祖父走后，为着能讨好陆直年，能成为陆老夫人口中配得上陆家主母身份的女娘，他拼命地学着陆直年喜欢的一切。琴棋书画虽算不得样样精通，却也皆是能拿得出手，煮茶调香都有涉猎，加之外祖父教给他的和留下来那些被他翻阅的书籍，虽于后宅之事人心算计上一窍不通，这些东西他却不输任何人。秦娘子见在旁笑着道：“宋小娘子往后若是闲了，倒是可以开个学堂教书育人。”宋唐宁闻言一愣：“开学堂？”“对啊，这办学堂的事儿可不是只有男人才能做的，小女娘天生明智的也比比皆是。”秦娘子像是随口感慨似的说道：“我这些年四处游走，也曾收过几个徒弟，更曾见过天赋出众聪慧至极的女娘，只可惜受限于出身家世，未曾开门习字，就算想要学医也是困难重重。其实很多地方都有女院，可入院者所学大多都是女子规训、女诫教条，若是能有间学堂，能够为女子启蒙，教她们识字明理，让她们能与男儿一样有同等的机会谋生，说不得过些年，如我这般的女医也会如雨后春笋比比皆是，又怎会像是现在这般，外人提起我时都觉得是个稀罕物。权贵女眷从来不少，一些身份尊贵的女子私密也不愿被男子知晓，所以每一次秦娘子入京时都是抢手的香饽饽，连轴转也未必看得过来。她曾想过要收一些女徒，可学医至少得要识字才能看方，寻常人家的女娘根本就没有开蒙的机会，一些识字的高门贵女又觉得行医是低贱行当，不肯沾染，以至于她这些年从无藏私之心，却一直都没收到合意的徒弟。那些与她学医的人中，女娘在其中连小半程度不足。陈王妃感慨：世人对女子皆有偏见，哪准女子进学？秦娘子道：这可未必，高门贵户或许瞧不上，可寻常百姓家里还是有不少疼爱女娘的，若真有这么个地方，定然会有人来。二人仿佛只是随口闲聊，秦娘子也只是感慨居多，可是宋唐宁却像是被触及到了什么，有些走神。他重活一次，日日都在想着要怎样复仇。宋家没了，陆家婚约也定能退掉，可有时候午夜梦回时，他却觉得格外的空虚，有些不知道自己重来一次，难道就只是为了这些？秦娘子刚才的话却如同仙泽，让他原本的迷惘突然散去，只觉头脑一清。唐宁微侧着头看着外面伏案练字满脸认真的宋如，心里隐隐冒出了一些细小念头，只是还没来得及细想，就听到外头蒋嬷嬷进来：“王妃、女郎，宫里来人了。”第88章抗旨。金枝见到宋唐宁的时候颇为意外，她跟在皇后身边多年，算得上是看着宋唐宁长大的。这宋家小娘子出身虽贵，却被养得像极了笼中雀儿。早年荣太傅还在时，她身上还能瞧见几分肆意，可后来年岁渐长，身上就只剩下被规矩束缚后的温顺乖巧。可如今只是短短月余不见，眼前女娘虽然依旧还是那张脸，那双往日总是低眉的杏眼却褪了温驯，
面对他这个皇后身边的女官时，虽有恭敬，却不再像是以前那般热切。金枝隐隐有些不适，却还是温声说道：“我家娘娘心疼宋小娘子伤势，担心您来回折腾劳累，这才忍着关切之心，不曾召您进宫。这几日好不容易闻听您伤势好些了，又恰逢3日后是6公主生辰，娘娘特意让奴婢来邀您进宫，也好能亲眼瞧瞧您，让娘娘安心。”宫中的人向来都是这般能言善道，一句话既抬高了皇后温和仁善，又堵了她拒绝入宫的理由。能闹着将宋国公府上下送进牢里，又与陆家撕扯得满城皆知。宋唐宁若再称病不肯入宫，那就是抗旨。宋唐宁脑子从未有过的清醒，鸦羽般的眼睫轻垂时，神情满是低落。我也想娘娘了，整个陆家上下也就只有娘娘是真心在意我，可是我脸上这伤……他轻咬了咬唇，含着委屈。往日我一心糊涂，痴迷不该痴迷之人，为此与京中不少人交恶而不自知。6公主生辰宫中宴请的都是京中贵女，人人盛装殊色，唯我满脸斑驳。只要一想与他们相见会得怎样嘲笑，我就恨不得立刻去死。金枝脸色微变，急声说道：“娘子别说胡话，有娘娘在，谁敢笑你？可是我不想让人看到我这模样。”皇后既然只字不提陆家的事情，非得摆出疼爱她的样子，宋唐宁便只当自己是那委屈爱娇的小女娘。她杏眼微抬，似是半含水光，说话也如寻常麦吃晚辈。我知道娘娘护着我，没人敢嘲笑我，可你看看我这脸，谁瞧了背地里不会说一句丑八怪？我好不容易才从雀山捡回一条命来，为何又要让自己落到那般人人讥讽笑言的地步？娘娘那么疼我，她也定然舍不得让我受委屈，对不对？金枝瞬间噎住。宋唐宁乖巧扬着下颚，烦金枝姑姑与皇后娘娘说一声，唐宁不想以丑陋容颜惊了娘娘。娘娘对唐宁的关心，唐宁收到了，待我伤好之后，定然立刻进宫叩谢娘娘关怀。花厅之中一时安静极了。宋唐宁的话，别说是金枝愣了，就算是跟金枝一起前来的那2个宫人，都是听得目瞪口呆。他们还是第一次见到有人敢拒绝皇后娘娘的。金枝就算再蠢，也察觉了宋唐宁那看似尊敬面孔下藏着的不逊，她脸上原本和煦的脸上收敛了起来。宋小娘子，奴婢只是来替娘娘传旨，无权擅改娘娘旨意。原来是懿旨。宋唐宁眼中水光泛起涟漪。金枝姑姑怎不早说？我还当皇后娘娘真的是因为关心我，因我伤势多添顾虑，却原来只是单纯想要见我。金枝姑姑若是来的时候就说是懿旨，唐宁又怎敢多言？他就只差将皇后伪善明白说出来。宋小娘子，金枝脸上顿沉，宋唐宁却只是平静抬眸。皇后娘娘往日待我不薄，我也不敢抗旨拒绝进宫，只是我前脚才跟陆之年决裂，跟陆家讨还他们往日贪没我母亲和外祖父留下遗物，后脚皇后娘娘便召我进宫。若是我完好之时，自然无人会多嘴，顶多就是皇后娘娘疼惜小辈想要说和。可如今我伤势未愈，满京城又都知道陆之年是如何跟着宋家大郎一起欺我，致我容貌受损，陆家又是如何仗着婚约多年辱我，待堂堂荣家血脉，国公府贵女如同平民小户上门乞儿。皇后娘娘明知6公主生辰宴上定有宾客，却照满身是伤的我进宫，唐宁倒是不怕丢脸，顶多被人嘲弄几句毁容貌丑无言之说。可是皇后娘娘一片仁慈之心，怕会被人误解，回头再传出她是想要替陆家出头，仗势强逼我退让，忍了先前陆家上下欺辱之苦。宋唐宁一日日的跟在萧燕身旁，虽只能学个皮毛，可阴阳怪气和毒舌却似模似样。唐宁不敢误了皇后娘娘，金枝姑姑觉得呢？随行来的2个宫人都没想到这往日温顺的宋小娘子居然这么大胆子，他们闻言都是大气，其中一人怒喝出声：“放肆！你竟敢揣测污蔑娘娘！”宋唐宁抬眼扬唇：“我只是以己夺人，毕竟皇后娘娘疼爱我，我也不忍见她声名蒙尘。”你那人气的就想说话，金枝沉着眼伸手一挡。这位经营后宫多年的女官脸上已然彻底没了笑容，她只是看着宋唐宁开口说道：“宋小娘子，娘娘是真心疼爱您的，您何必？”宋唐宁浅笑：“我也是关心娘娘。”宋娘子，您当真要如此？金枝眸色陡然转冷，身上多年积攒威势蓬然而出，让得跟在一旁的花无下意识的白了脸，就连隔着一道帘后的宋如也是小脸发白下意识想要冲出去，被陈王妃和秦娘子伸手拉着才拦住了动静。可宋唐宁却只觉得这般模样的金枝比起他家阿兄不动声色，只一个眼神就能让人如坠冰窖的冷厉差远了。一个是故作凶狠，一个却是骨子里透出的凶煞，让人下意识就忍不住顺服低头。唐宁发现自己居然半点都不怕金枝冷脸，只依旧浅声道：“难道不是娘娘非要如此？”他用着最温软的声音说着最寡人的话：“若在陆家之前，皇后娘娘召我进宫，哪怕是在雀山之后，娘娘派人问一句我是否安好，我定然无半分迟疑。可偏偏是在陆家之后，皇后娘娘或许当真只是关心我，可是落在旁人眼里，难免会添了几分猜忌。我不愿让皇后娘娘背负恶名，
且眼下全京城都知道我与陆家的3日之期，不如就等陆值年和陆家将这些年从我手中贪没之物全数归还，我与他们两清之后，再进宫去与皇后娘娘请罪。金枝姑姑觉得如何？第89章，扒了陆值年一层皮。哪怕是金枝的涵养，这一刻也险些绷不住脸。如何？当然不如何。他今日会来，本就是因为陆家的事情牵扯到了四皇子，否则皇后娘娘根本不会掺和区区小辈之事。纵然宋唐宁闹得再厉害又能如何？只要没有皇后松口，他跟陆家这桩婚事就散不了。皇后娘娘原本就是打算召宋唐宁进宫，看能不能稳住他，就算稳不住，也能拿着婚事做条件，将陆家那起的事情遮掩过去。若真等到宋唐宁跟陆家清算之后再进宫，那四皇子怎么办？这宋唐宁是故意的。金枝胸口起伏，没了耐心，忍不住染上了几分急怒。宋娘子是想要抗旨？唐宁不敢，只是我身子虚弱，容貌被毁，实在不敢进宫。皇后娘娘若真想强召也行，只到时我若不小心受惊出个什么事，也望皇后娘娘莫要怪我。宋唐宁说完之后，就突然伸手扶着头，连声音也跟着虚弱，果然是伤势没好，站久了有些头晕。你金枝被宋唐宁这番堪称光棍的话气得脸皮子发抖。这宋唐宁几时变得这么无赖了？他竟敢要挟他！金枝刚想开口说什么，瞧着一边扶额并若又一边歪着头看他的宋唐宁，却不知为什么突然就想起了不久前那位因为殴打孙女致其吐血晕厥，被萧燕废了一只手后不允任何人替他看诊，后来还闹到了朝堂之上，最终名满京城落得恶名贯耳的宋老夫人。他脑子里如被轰雷劈中，瞪大了眼看着宋唐宁，这小女娘装晕装得这么熟练，一副早经历练身安碰瓷之道的模样，那上一个被他这般对待的倒霉蛋是谁？金枝眼皮子一抖，到了嘴边的话强咽了回去。宋唐宁伸手拉着花无扶着自己，斜靠在他身上。罢了，我也只是担心皇后娘娘被我这不争气的身子连累，不过皇后娘娘若真要见我，也不必3日后六公主生辰了，我现在就随金枝姑姑进宫吧，想来就是晕在了宫里，娘娘也能送我回来。金枝见他说话间就想上前，连忙急退了2步。不必。金枝姑姑。唐宁茫然。金枝脸是发白，一副生怕被唐宁挂上的模样，对他避之不及。奴婢觉得娘娘心疼宋小娘子，必舍不得娘子带伤进宫，六公主生辰宴的事情，奴婢先回宫禀报，若有安排，再令人前来知会。娘子先宽心休养。他说完后，朝着宋唐宁就告辞。奴婢还得回宫复命，就不久留了，先行告退。仿佛怕多说一句宋唐宁就能直接朝着地上一倒，金枝拽着身旁2个工人转身就走。哎，金枝姑姑，金枝姑姑你别走，留下喝口茶。金枝脚下走得更快了，身旁2个工人被他扯得踉跄，等出了厅内，就有一人忍不住道：姑姑，您怕他做什么？咱们可是皇后娘娘的人，宋唐宁还敢污蔑咱们不成？你懂什么？金枝呵斥了声。若是往日他自然不怕，可偏偏出了陆家的事，要是宋唐宁前脚刚去找陆家讨还东西，后脚皇后宫中的人就来积云巷逼晕了宋唐宁，那也不用等着3日之期了，满京城的人怕都能知道他们陆家贪了宋唐宁的东西不肯归还，让皇后出面将人逼晕。倒是别说是4皇子，就是皇后怕也得声名狼藉。更何况宋唐宁如今是没宋国公府撑腰，可这里是哪里？这是积云巷，是萧燕的地盘，有萧燕那阉人护着，这宋唐宁连坑他亲祖母的事情都敢干，他还有什么不敢干的？金枝瞧着身后虎视眈眈的唐府下人，隐约还瞧见2个眼熟的，仿佛是曾经在萧燕身边当过差的，他脸都有些绿了，连忙扯着身边2个工人就道：快走！宋唐宁站在堂前，远远瞧见金枝脚步凌乱的跑了，他收回刚才招啊招的手，扑哧就乐了起来。花无忍了又忍，也忍不住跟着自家主子笑个不行。女郎，她好怕呀！往日进宫时，只有他们瞧着凤喜宫女官的脸色，皇后虽然说话和和气气，待女郎也还不错，可花无总觉得那金枝姑姑每次瞧他们时都高高在上极了，哪有这么狼狈的时候？陈王妃和秦娘子领着小脸苍白的宋如从一旁侧门处的帘子后出来，走到宋唐宁身旁，陈王妃就忍不住哭笑不得的伸着手戳了他脑门一下。你这坏丫头，什么时候学的这损招？宋唐宁嘟囔，无师自通。往日他总顾着规矩，守着礼仪，在意那些无甚用处的颜面，处处委屈自己。可后来遇到阿兄后，他发现跟不要脸面的人相处，就得比他们更不要脸；与无耻之徒对峙，就得比他们更无耻。所谓的君子礼节，那是得对着君子才有用的；与小人讲理，那就是对牛弹琴。秦娘子在旁笑着说道：宋小娘子今儿个这样挺好，这样才能不被人欺负。陈王妃想起金枝那模样好笑的同时，却忍不住担忧，这样倒是不被人欺负，也将人对回去图爽快了。可是驳了皇后的颜面，她恐怕会记恨你。我就算不驳她颜面，
难道他就不会记恨我了？唐宁早不是刚回来时那个懵懂不知事的小女娘，我跟陆家闹成这个样子，她怎么可能对我毫无芥蒂？况且姨母难道真以为皇后召我进宫是想要替我跟陆之年说和？陈王妃愣了下，难道不是？宋唐宁说道，若是想要说和，刚才金枝来时大可就直接传话了，或是直接今天就叫我进宫想办法安抚于我，干什么非得等到3天后？而且他早不召见晚不召见，却在我跟陆家讨还那些东西之后突然传召，还将时间刚好卡在了我与陆家的3日之期后。我刚才如果答应入宫，那我先前跟陆家说的3日之期自然就得作废，否则明明已经答应要见皇后，却还跟陆家撕破脸，那就是明晃晃的将皇后的颜面扔在地上踩。届时就算是原本觉得我有理的人，恐怕也会觉得我狂妄不知尊卑，不敬皇后。陈王妃也是不是蠢人，她微眯着眼，你是说陆家去找皇后了？宋唐宁点点头，我熟悉陆直年性情，他这人自负高傲，也向来看重颜面，陆家上下更是将家族声誉看得比什么都重。他原本讨还那些东西，只是让世人知道陆家薄待了他，这桩婚事之中一直都是他付出更多，他从未亏欠过陆家，哪怕退婚也是因为陆直年和陆家欺他在前。他故意折辱陆直年，贬损陆家名声，就是想要逼他们退婚，毕竟堂堂世家之首，怎么都不可能要一个锱铢必较还损辱家族声誉的女子入府。可是陆直年居然找上皇后。宋唐宁想起萧燕曾经告诉过他的那些关于朝中人心、关于利益博弈的关系，语气微冷。若是照着陆直年往日性情，他被我这般折辱，就算不愿意与我退亲，也会第一时间将那单子上的东西全数筹齐送来积云巷，甚至让人狠狠甩在我脸上，告诉我他们陆家不稀罕这些东西。可是如今他却是去找了皇后，皇后还费尽心思想要将3日之期抹过去。姨母，你觉得是为什么？陈王妃脸色也是冷了下来，一字一句，陆家动了你送去的那些东西，更或者是说他们根本就还不上那些东西，又怕唐宁当真较真，拿着那单子将事情闹大，所以才求了皇后出面。他说到一半顿了顿，又忍不住皱眉，不对，如果只是陆家动了那些东西，皇后应该不会这么着急，可刚才那金枝听闻你要等与陆家清算之后再进宫，他脸色都变了，甚至连抗旨的话都说了出来，显然不像是单纯为了陆家。陈王妃蓦地抬眼，那张单子上的东西该不会皇后也动了？宋唐宁心中也有这猜测，而且光看金枝的反应，这猜测至少有90%是真的，就算不是皇后动的，也定然跟皇后脱不了干系。最重要的是，无论是谁动的，那些东西恐怕都拿不回来了，否则他们填补上就是也不必忌惮。换句话说，先前他只是嘲讽陆直年的一句戏言，竟是一语成真。那些东西陆家是真的还不上。想起陆直年先前跟他义正言辞跟他说他们陆家看不上他那些东西，宋唐宁就忍不住笑了声。陆家，呵，他原本还只是想要让陆直年丢丢脸，逼着陆家退婚而已，可如果连皇后也不干净，那可真是有意思了。还不上东西，他不肯松口，要保皇后颜面，堵住悠悠众口，又不敢贸然下手害他，那陆家能拿什么东西来抵？是陆家上下的颜面，还是陆重远这个中书令的官声，亦或是陆直年？宋唐宁歪着头，杏眼漫蓝出淡淡的迷色，瞧着竟有几分萧燕坑人时的影子。他是不是能趁机扒了陆直年一层皮？第90章陆家杀心。谁都没料到宋唐宁会拒了皇后。金枝回宫后，皇后盛怒自不必提，就连老谋深算的陆重远听闻后也是忍不住错愕。积云巷那边说宋小娘子身子虚弱，无法进宫，且她与陆家之事汤废未止，未解决之前，若受诏入宫，会让旁人妄加揣测娘娘是为陆家护短，意图强逼她息事宁人。皇后娘娘若要强诏也行，只是她伤势未愈，若是进宫有个好歹，便顾不上旁人如何议论皇后娘娘了。这话别说皇后听了险些气出毛病，陆重远脸上也是铁青。这些是不是萧燕说的？定是萧燕那阉人借着唐宁羞辱陆家。陆直年勃然大怒，来回话的那工人低声道：“不是萧督主，是宋小娘子。”陆直年怒气一滞，脸上陡然惨白。那工人见状，神色有些不忍，是宋小娘子亲口说的，等与郎君的事清算清楚，陆家将先前贪没他外祖遗物全数归还，他再亲自进宫跟娘娘请罪。眼下陆家的事闹得满城皆知，他又有伤在前，娘娘不敢强行将人弄进宫里，怕他真有个好歹，到时御史台那帮人的嘴怕是要将娘娘那中宫都给掀了。可是四殿下绝不能被扯进这桩事情里，奴才出宫时，娘娘气得旧疾发作，险些晕厥，只叫陆公与郎君定要想出办法解决此事，莫真叫陆家前程毁在一个小娘子身上。陆重远听到这话，顿时紧拧着眉心，看着那工人，目光冷锐通透，仿若刺骨。那工人硬着头皮不敢与他直视。片刻，陆重远才面色冷然地说道：“皇后娘娘的意思，老臣知道了。你回去告诉娘娘，
陆家定不会连累娘娘和四殿下。陆公，那工人脸色顿时一变，想说什么，可对上陆重元冷怒的眼，却又说不出来。等那凤喜宫的工人苍白着脸离开陆家之后，一直在旁忍耐着的陆晴突地就站起身来。皇后这话是什么意思？那些东西是四皇子拿的，得了好处的也是四皇子，如今眼见着闹出麻烦了，他就想全都推给咱们陆家。他居然还说得出来是为了陆家前程，我看是为着他跟四皇子吧。要不是陆家，他能当得了皇后，坐得稳那中宫之位吗？二弟，陆兆在旁厉喝了声。陆清嘴里大不敬的话这才收敛了些，可想起刚才那工人的意思，却依旧还是气得厉害。皇后是从他们陆家走出去的，原是旁支之女，后因姿容出众入了当时还是皇子的安帝的眼，才被过继到了陆重远膝下，成为嫡女，出嫁成了皇子正妃。若非是他们陆家帮衬，安帝怎能坐上皇位？皇后又怎能脱颖而出坐镇中宫？可如今倒好，他竟是全然忘了他有今日是靠着谁。那安帝过河拆桥是个白眼狼，皇后也不遑多让。陆清性情远不如陆兆稳重，哪怕被喝住了刚才的话，却依旧忍不住说道：果然不是亲生的就不是亲生的，他这些年瞒着父亲帮衬他亲爷娘一家，父亲只睁只眼闭只眼当没看到。他想替四皇子铺路，拿三郎的婚事去许送侍女，我们陆家也应了，可他却没记咱们半点好，一出事就推得一干二净，竟能说出这般凉薄话来。父亲，这般人您当真要扶他儿子上位？陆重远也同样恼怒皇后所为，他知道那宋氏女异乎寻常的反应让皇后有些难以应对，他找上陆家想办法是理所当然，与他们商议如何解决也能接受，可他万不该将他自己和四皇子先行就置身事外。可就算是再恼怒，陆重远也很清楚陆家如今没有更好的选择。安帝铲除世家之心不死，萧燕那阉人又虎视眈眈手段凌厉，世家几经折损，惨遭挤压，看似依旧显赫于人前，可实则陆重远却很清楚，他们眼下的处境早已不是从前，他们必须尽快辅佐一位心向世家的皇帝上位，给予世家喘息之机。皇后再不济，他也是姓陆，四皇子虽不是他亲生外孙，身上却也流着世家血脉，他们要靠着陆家才能得到他们想要的。行了，陆重远沉着眼说道，这话以后别说了，免得四皇子听了与陆家离心。可是陆清还想说什么，陆重远却只是看了他一眼，他愤然闭嘴，用力踹了下凳子。陆兆看了眼神色惨白的陆直年，抬头问道：父亲，那宋氏女显然不愿松口，可四皇子那些东西拿不回来，要不然……他眸色才刚一狠，陆直年就脱口道：不行，唐宁不能动。陆重远皱眉看了眼陆直年，眼神有些复杂，只是态度却与陆直年一样。别动这心思，那宋氏女不能出事，可那些东西，不管有没有那些东西，都不能去动那宋唐宁。陆重远先前不是没动过这心思，陆家屹立京城这么多年，能成为世家之首，陆重远就从来不是个心慈手软的。可是那宋氏女就是个刺猬，根本碰不得。他跟陆家的事才刚闹出来，皇后又派人去见过他，他这个时候要是出事，你觉得曹德江那帮子清流寒门之人的嘴能饶得了陆家？外头人又会如何看陆家？而且你别忘了那宋氏女如今的谁庇护？你想动她，你是觉得你能瞒得萧燕那阉人，还是能瞒得过他手下那帮黑甲卫风犬？陆家如今想要保住名声，保住皇后母子，不仅不能动那宋氏女，还得盼着她安好，否则她稍有纰漏，那就是陆家甩不掉的黑锅。陆家兄弟闻言脸色有些青，陆重远何尝不觉气闷，他立于朝堂多年，多少风浪都经过了，却还从未这般憋屈。陆清满脸暴躁，这也不行那也不行，那宋氏女怎么办？他现在根本就没打算跟陆家安好，连皇后的脸他都不给，难不成还等着他回心转意？那宋唐宁油盐不进，硬的不能来，软的他不吃。一个刚及笄的小女娘，逼得他们陆家束手无策。3日之期一到，他若当真拿着那单子闹上京兆府，他们陆家的脸还要不要了？陆重远紧抿着嘴角许久，才仿佛有了什么决定，看向陆直年：三郎，明日你随我去积云巷。祖父。陆直年脸上更白。陆重远有瞬间不忍，却依旧还是冷着心肠沉声道：皇后母子名声不能有瑕。陆直年身形一晃，惨白着脸摇摇欲坠。皇后母子名声不能有瑕，陆家声誉不能受损，所以祖父就舍了他。第91章，萧燕，他就咄咄逼人，你能如何？陆家这一次拜访积云巷时，正经送了拜帖，还附上了陆重远的拜旨。只是当陆重远带着陆直年踏足唐府，见到宋唐宁身边坐着的傅老夫人和文信侯夫人，以及户部尚书前宝坤之女钱启月，陆重远才发现自己远远低估了这位宋氏女娘对陆家的恶意。陆公怎的来了？文信侯夫人笑起来十分和煦，我与傅老夫人他们今日过来探望成王妃，没想这要巧遇见陆公。
傅老夫人依旧是那副不苟言笑的样子，哪怕是面对当朝中书令，也只是冷淡点点头，就当作打了招呼。陆崇远面色平静，看向宋唐宁：“老夫今日特意来寻宋小娘子，提前就送了拜帖，倒不知宋小娘子今日这么多客。”宋唐宁仿佛没听出他话重意有所指，只笑容说道：“陆公只说今日要来，又不曾交代何事，我只以为您是来归还陆家先前拿走我的那些东西的。这几位都是我的长辈贵客，总不好为着这么点小事就将人拒之门外。不过陆公先前送来拜帖，只说您要来，却没提陆郎君也要过府。”他笑容淡了些，若早知陆郎君要来，那拜帖我便送回陆府了。唐宁，陆直年哪怕早知他心狠，却依旧嘴唇微颤。终是多年情谊，他为何绝情至此？宋唐宁仿佛看不到他的苍白。陆郎君今日过来，是应承那日之言，来还我你们陆家瞧不上的那些东西。陆直年脸色苍白，满是难堪的死死抓着手心里的紧碎。陆崇远深吸了口气：“宋小娘子，你与三郎婚约多年，他的确对你有所薄待，我陆家也愿意为此弥补。只是婚姻大事毕竟不是儿戏，且你二人婚事是皇后娘娘亲口所赐，亦是当年荣太傅在世准予，又岂能说解除就解除？此事恐还得慢慢商议。”他提了皇后，说了荣太傅，眼神却只落在宋唐宁身上，想就着他着急退婚，想要逼他有所退让。谁知宋唐宁却笑了：“陆公说的有道理，我与陆郎君虽有不和，他也险些害我性命，这婚事却也不是陆家说了能算。我如今伤势未愈，又挂心着被人哄骗走的那些外祖父的遗物，这婚事也不急在一时，等回头我伤势好些了，进宫去求皇后娘娘，想来以他慈心，定是不忍见我与陆郎君成为怨偶。若皇后娘娘不允，我就去求陛下，总能求个解除婚约的圣旨。”他体贴至极，温柔谦顺：“陆公放心，我定不会让陆家为难的。”文信侯夫人嘴角抽了抽，就连原本肃穆的傅老夫人也是低咳了声。一旁的钱启月更是捂着嘴服在胳膊上，笑得肩膀都抖成了筛子。陆崇远脸上僵住，看着温温柔柔的宋唐宁，心里一咯噔。他知道了，这小女娘知道那些东西不在陆家手里，更知道中宫沾染其中，陆家还不上。陆崇远脸上笑容几乎维持不住，哪怕老成持重也有几分稳不住了。这怎能算是为难陆家？本就是三郎行事有错，才会毁了这桩好姻缘，让宋小娘子生了退却之心，是怪老夫府中未曾教好自家孙儿，才让陆家无缘的宋小娘子这般加席。老夫今日带着三郎过府，就是为了与宋小娘子商议退婚一事。皇后娘娘若有怪罪，怎么也轮不着宋小娘子出头去担。他话锋跟刚才完全不同，满是沉怒，就看向身旁陆直年：“混账东西，还不跟宋小娘子认错！”陆直年何曾被人当众这般瞧着受辱，他手中抓得更紧，指尖都泛了白。他想如往日那般唤他，就迎上他如清血弥漫的眼。宋小娘子，陆直年喉间苦得像是灌了黄连，又像是被人拿着刀子剐得说话都疼，满是羞愤难堪的死死垂着头。是少指有错，辜负了宋小娘子，也负了皇后娘娘和荣太傅一片心意。求，一个求字几乎折尽了他所有的高傲，指尖见了血迹，陆直年声音像是从喉间拼尽全力才挤了出来，眼底都见了雾。求宋小娘子能够看在往日情谊的份上，宽恕少指糊涂。宋唐宁看着死死垂头站在身前的少年郎，这是他年少慕爱的人，是他拼命追逐的骄阳，是他心心念念以为能够共度一生的郎君。可也是他与宋锦修他们一起毁了他一辈子，葬送了他一生，害他孤零零被人勒死在了那废弃小院里，至死都不明白他到底做错了什么。他微侧着头看着浑身都像是受尽屈辱的陆直年，突兀笑了：“陆郎君，你是想因你一句错，就抵了你们陆家拿走的那些东西？”唐宁看向陆崇远：“陆公，陆家若真有歉意，是不是应该先将我外祖父的遗物还回来？”陆直年不敢置信的抬眼看着宋唐宁，他已经这般屈辱，他为何还要咄咄逼人？陆崇远也没想到宋唐宁依旧紧抓着那些东西不放，他脸色也是不好。那些陆家自会归还，绝不会亏欠宋小娘子。那就等陆家还了，再谈我跟陆直年的事。宋小娘子，陆公请回吧。宋唐宁冷了脸，直接送客。他转身朝着傅老夫人他们说道：“姨母这会儿想必已经醒了，老夫人、君姨还有钱娘子，我们走吧。”唐宁眼见着宋唐宁撇下他们就想离开，陆直年再也忍不住伸手就抓着宋唐宁胳膊，只是这次宋唐宁根本就没惯着他，直接就一脚踹在他小腿上，啪的一声就挥开了他的手。见陆直年吃痛退开，他满是冷漠的抬眼看着陆崇远，这就是陆公所谓陆家的歉意。三郎，陆崇远紧拧着眉峰，脸色难看。陆直年却顾不得往日修养，只满是不甘地看着宋唐宁：“宋唐宁，你我订婚多年，
我对你是有所疏慢，可自认从未曾有过旁的心思。哪怕所有人都说你与我不甚相配，我也未曾动过退婚之意。我只做错了去山一件事情，我就只是错了那么一次，你就要否定了我们过往所有的情谊？陆之年红着眼看着他，你说我因宋淑兰才那般对你，你耿耿于怀，与我置气至今。可我对他从未有意，我与他也无半点逾矩。雀山的事，我愿意认错，愿意悔过，也愿意往后如你以前对我一样真心待你。我已经这般低声下气的求你，哪怕只看在你我相识这么多年，你为什么就不能宽容一次？宋唐宁看着委屈不甘的陆之年，只觉得可笑。他声音极冷：陆之年，你是因为悔过才认错，还是因为陆家还不上那些东西低头？只一句话，陆之年脸惨白。人人都说我配不上你，连你也觉得我们并不相配。可是你是不是忘了，我是国公府嫡女，是荣家血脉，我外祖父是当世大儒，我凭什么配不上你？这婚约是你们陆家于荣家求来的，不是我宋唐宁求你们。宋唐宁看他脸上一闪而逝的心慌和无措，忍不住嗤笑。你说没动过别的心思，那是因为你享受踩着我对你的好所换来世人对你的倾羡，是因为堂堂国公府嫡女不顾身份痴缠于你，为你所带来的自得。你身上的荣光有一半都是我这些年名声狼藉换来的。你不退婚从来都不是因为你有多在意我，而是你很清楚，除了我这个没脑子的蠢货之外，满京城再也找不到第二个如我这般容易拿捏又能一心一意对你的女娘。他满是讥讽，每一个字都如利刃，一刀一刀的扒了陆之年的虚伪。雀山的事你是错，可这些年你对我处境视而不见，陆家对那些流言推波助澜，难道就不是错？我被人折辱多年，为你忍让多年，只区区一句你错了就想抵过，想要我原谅可以啊，如我当初像是跪在你面前祈求你回眸一样，跪下赔偿我这些年对你付出的情谊，再亲口告诉世人，是你陆之年负了我宋唐宁，不是我宋唐宁对不起你，是你们陆家有愧于我。陆之年踉跄着倒退了2步，被宋唐宁的话逼得满身狼狈。陆重远则是动了怒，宋小娘子，陆家是好意与你商谈，你当真要这般咄咄逼人？他就咄咄逼人了，你能如何？屋中一片去静，外间薛底踏过坎阶，萧燕蓝袍轻掠，便直接到了宋唐宁身旁。蹙眉，萧燕生冷，眼怎红了？第92章，本都家的小孩自该肆意。文信侯夫人他们瞧见萧燕都是颇为惊讶，原今日过来就是受了成王妃所邀，知晓陆家之人会来，怕宋唐宁吃亏。听闻这位萧督主昨日就因急事出城不得回府，却没想会赶在陆家人走之前风尘仆仆的回来了。宋唐宁离萧燕极近，咫尺间血腥气扑鼻，见他衣袍上染着血迹，唐宁顿时着急：阿兄，你受伤了？旁人的血。萧燕甩了下袖口，遮住腰下血迹，抬眸目冷：这二人欺你？陆重远见到萧燕回来，眼眸微浮动，闻言陡然生沉：萧督主莫要胡乱冤赃，老夫今日过府，只是与宋小娘子商议他与三郎婚事，父老夫人和文信侯夫人都在，老夫怎能欺得了宋小娘子？倒是宋小娘子今非昔比，胆色口气不让须眉。萧燕眼皮轻掀：本都家的小孩自该肆意，倒是陆中书家的说金国都高攀了。你听萧燕毫不客气讽刺陆之年连女人都不如，哪怕早知道他嘴毒，陆重远也是大气，只是还没等他还嘴，那外间就又踢踏着有人快步进来。顾鹤莲操着一张不逊萧燕的嘴巴讥讽：这还没进门呢，就听着有人质疑我们荣家女娘的教养，陆中书这是半只脚进棺材了，人还留着童心，这嘴跟市井志同饶舌似的，还管人家小姑娘胆大胆小，感情君子莫疑人非哥，你们陆家都是放屁呢？他言语颇为粗俗，可放在那张出尘的脸上却愣是不让人生厌。说起来，你是来跟我家外甥女商议婚事，堂堂中书令亲自上门，却不知欠账不谈事的规矩，这门外连半口箱子都不见，拿走的东西不见半点归还，怎么着？陆中书这是打算空手套白狼糊弄小女娘？你们陆家怎么这么不讲究？顾鹤莲说着话就挤到萧燕和宋唐宁中间，拐了一胳膊肘抵在萧燕腰上。萧燕眉心轻蹙，面无表情看他。顾鹤莲连忙望天，佯装一副没瞧见的样子，直扭头对着宋唐宁：你这小孩就是个蠢的，与人家账算清了吗？就让人家进府，他又不是你爹，你听他教训，回头人家老奸巨猾3言2语坑了你嫁妆，还一副自家受了委屈宽容大度，不与你个小女娘计较，到时你哭都没地儿哭去。顾鹤莲！陆重远大怒。顾鹤莲哎呀一声：陆中书别气，没说您呢，您老成持重，哪有那脸去欺负个刚及笄的小女娘？他朝着宋唐宁脑瓜轻薅了下：我家小海棠这不是没爹没娘，是个玩意儿，都敢仗着他单纯骗他家当，我这个当舅父的总得叫他长个心眼。陆重远被顾鹤莲这番冷嘲热讽说得脸上铁青，嘴唇也是气得发抖，偏他还不能去骂顾鹤莲，否则他岂不是自己承认自己就是那个老奸巨猾骗人家家当的老不休？不知所谓。
他狠狠一甩袖子：“顾鹤莲，别以为有萧燕护你，莫忘了这里是京城，不是左州。阿兄不护舅父，陆老爷子又能如何？”宋唐宁挡在顾鹤莲身前：“陆老爷子也别忘了，这里是唐府，不是你们陆家。”你！陆重远怒视宋唐宁。顾鹤莲也是被身前突然护短的小女娘弄得神情愣了下，瞧着她挽着小髻的后脑勺，心中忍不住就她陷了些。倒是萧燕瞧着这姓顾的越发碍眼了些，他家小海棠怎么荤素不忌，什么东西都护。萧燕眸色有些烦的扫过顾鹤莲后，伸手捉着宋唐宁就护在了自己身后阴影里，挡住陆重远视线，搭着眼道：“陆中书是想要与本都一权势？”陆重远。宋唐宁见陆家祖孙脸上乍青乍白，从萧燕身后探出半个头：“陆老爷子，您不必与我在此纠缠，我跟陆之年的事情您心里清楚，我想要什么方才也已经说得明白。你们若是做不到，大可回去，不必勉强说什么对我有歉意，想要弥补，我也不是非得强人所难。3日之期还剩下2日，老爷子与其与我吵嘴，不若早些将东西凑足还回来，我自不会再叨扰陆家。”陆之年死死看着宋唐宁，却只见小姑娘丝毫未曾看他，只伸手拉了拉那阉人的衣角，满是清静软浓。“阿兄，叫人送客吧。”萧燕眸色微缓，抬眼冷淡：“没听到？送客。”门前抱剑的苍浪跟着行李一起走了进来，抬了抬下巴：“陆中书，您请吧。”陆重远深深看了眼宋唐宁：“你好得很。”他挥袖转身就走。陆郎君见陆之年一动不动，苍浪手中剑鞘戳了他一下。陆之年紧抿着唇嘶声道：“宋唐宁，你既是要跟我清算，那这个也还你。”他张开手时，掌心里躺着个编织精美的锦穗，那上面染着斑驳血迹，他掌心也是嫣红。陆之年满是执拗地看着宋唐宁的眼，想要在他脸上看出哪怕一丝的迟疑和犹豫。这穗子是他花费好些日子亲手为他编的，上面每一颗珠子和碎玉都是他亲自挑选，送来给他时满是羞怯期盼。他说这是鸳鸯穗，说只有夫妻才戴的。他说只要他戴着这锦穗，就代表他时时刻刻与他一起，永远都不分离。可是昔日那满是甜蜜羞怯的小女娘，如今却只皱眉看了眼，神色嫌恶：“这么脏的东西扔了吧，这么脏的东西，这么脏。”陆之年蜷缩着手指，脸色惨白，心里最后一点期冀也散了个干净，脑中嗡嗡作响的被驱逐出唐府。路过大门外的石阶时，神情恍惚着朝外踉跄，险些跌倒。外间守着的松墨一把扶住，陆重远也在另外一边搀了下。苍浪抱着剑站在门前，朝外冷嘲：“陆郎君可瞧这些路，别回头摔出个好歹，怪我家女郎府理地不平。你们别太过分。”松墨抬头就怒。苍浪吃了声，自己不当人，还嫌人过分。你行了。陆重远厉喝了声，原本还想要怒骂的松墨顿时吓得闭了嘴。陆重远抬头看了眼唐府门前，活了大半辈子，第一次被人撵了出来，还是这般狼狈。他既是怨恨那宋唐宁行事太过不留余地，也是恨那萧燕猖獗，含着脸抓着陆直年的胳膊就道：“三郎，走。”话还未落，身旁就猛地一冲。三郎！陆重远猝不及防，感觉手上一空，蓦然回头，就见陆直年直挺挺倒了下去。第93章，萧燕受伤，陆直年晕了。宋唐宁听到外间人回禀时，心里连半点波动都没有，回头见屋中人都是看着他，他不解：“你们看我做什么？你没听到那陆三郎晕了？”钱启月好奇。宋唐宁莫名：“他晕了就晕了，跟我有什么关系？”钱启月睁大了眼，上下下看着宋唐宁，见他脸上是真的连半点迟疑关切都没有，那冷淡的样子比之陌生人还不如。他满是稀奇：“你还真就不喜欢那陆三郎了？我记得你之前不是还要死要活非得嫁给他，对他百般讨好。那是我眼瞎。”宋唐宁贬损自己毫不客气：“人这辈子瞎一回就够了，总不能一直都瞎。”钱启月闻言扑哧笑起来：“这倒是，你如今这眼睛瞧着清亮得很。”宋唐宁与钱启月相识不久，可对钱家这位女娘却十分喜欢，而且明明没什么朋友的他，却能与钱家女娘相见投契。他与钱启月说笑了2句，就走到傅老夫人他们身前：“今日麻烦傅老夫人和君姨了，陆家那拜帖来得突然，阿兄又有事羁绊，姨母怕我吃亏，这才累得老夫人和君姨跑这一趟。”文信侯夫人点点他额头：“与你说了，跟我不必客气。”傅老夫人虽没这般亲昵，那有些严肃的脸上却也添了温和：“陈王妃顾虑是对的，你们都闹成这般模样，那陆家竟还空手上门。先是皇后传召，后是陆重远上门，堂堂中书令竟想着已是欺压个未出阁的小女娘。傅老夫人虽不在朝，却不妨碍她心思伶俐，就先前陆家祖孙与宋唐宁说的那些话。要不是唐府今日有人，
他和文信侯夫人让陆家祖孙有所顾忌，这二人还真就打算拿着与宋唐宁的婚约抵赖他们陆家拿走的那些荣家之物，这简直让他震惊，却也极为不解。你与陆家讨要的那些到底是什么？以陆家底蕴，为何宁肯缴赖也不肯归还？傅老夫人疑惑。宋唐宁闻言看了眼萧燕，见阿兄点头后，他才小声说道：“不是他们不肯归还，而是那些东西应该不在陆家手中。”见傅老夫人皱眉，萧燕在旁开口：“老夫人想必知道荣太傅当年留下多少珍贵之物，那些古籍、孤本、珍玩字画，虽不是金银，却每一件都是万金难求。陆家与唐宁定亲之后，仗着他年岁小不知事，从他手中哄骗去了不下数十件。先前唐宁讨要时不知，待后来才知道，那些东西大半都经四皇子的手进了朝臣府邸。”傅老夫人闻言顿时难以置信，荒唐！那陆家怎么敢？宋唐宁跟陆直年都还没成婚，她都还没嫁进陆家，陆家怎么敢动她的嫁妆，还拿去让四皇子行贿朝臣？文信侯夫人也没想到真相居然是这样，她皱眉沉声说道：“难怪陆重远亲自过来见你，只是唐宁，这事情不能就这么算了。你与陆家已经闹成这个样子，若不能借机压住陆家成了外界流言，以那陆重远为人，事后必当怀恨在心。”宋唐宁点点头：“我也是这么想的，我与陆家已经没了和解的可能，这次又得罪了皇后母子，我得让陆家背了退婚的错处，只有陆直年声名狼藉，往后我才能自保。只有陆家错了，世人才会怜惜他，只有他足够弱势，哪怕时过境迁，陆家和皇后也不敢轻易动他。”傅老夫人听懂了宋唐宁的意思，瞧着眼前聪慧的小女娘，她眼神柔和下来：“你放心，此事老身会与你作证。”钱启月也道：“还有我也给你作证。”文信侯夫人虽然什么都没说，可轻抚宋唐宁肩头就代表了她的态度。傅老夫人未曾久留，安抚了宋唐宁几句，便先行离开，只是在唐府门前坐上马车，却并未回府，反而直接叫人赶车去了曹家。文信侯夫人和钱启月也跟着离开之后，萧燕闻听傅老夫人去了曹德江府上，指阳唇朝着宋唐宁道：“陈王妃很聪明。”顾鹤莲在旁与有容焉：“那当然，她可是老爷子亲自教出来的。”萧燕咩他：“跟你有关？”顾鹤莲，萧燕说道：“听闻陈王病了，陈王府世子往积云巷跑了好几次。陈王妃虽然未曾见谢莹，可毕竟母子连心，她早晚会有心软。有着谢莹在旁提及父母10数载感情，顾家主说不得过几日就得送你妹妹回陈王府了。”萧燕，顾鹤莲听着那句，妹妹顿时大恼，指着她就怒道：“你他妈有没有点良心？要不是我得了消息，带人救了你一把，你现在早被人砍成肉泥了。我不辞辛苦将你弄回来，你就是这么对你的救命恩人的？让你救了？”萧燕冷嗤。顾鹤莲，嘿我！他唰的起身撸着袖子就想弄死萧燕，他妈的他就不该多管闲事，可谁知道还没等他靠近，就被人一把推了个趔趄。宋唐宁神色惊慌看着萧燕：“阿兄你怎么了？”顾鹤莲撑着桌角：“他还是不是舅父了？”萧燕方才与顾鹤莲斗嘴，忘了自家小孩还在，见他急得脸都发白，眼睫轻颤时杏眼也仿佛蒙了水雾，他衣袖遮掩着腰间的伤：“别急，无碍。”顾鹤莲见不得他舒坦，冷笑了声：“是挺无碍，不过就是被人捅了2刀，差点没命。”闭嘴！见小姑娘脸上更白，萧燕朝着顾鹤莲冷目横眉，抓着桌上的东西就砸了过去：“滚出去！”顾鹤莲伸手接住飞过来的东西，满是幸灾乐祸的走了。神色冷厉凶煞的萧督主这才转头，瞧着身前咬着嘴唇急得快哭了的小孩，颇有些头疼的尽量放轻了吐息。别听他胡说，只是一时不察被人钻了空子，划破了点皮。真的，真的，那就好。唐宁闻言眼角微垂，放松了下来。萧燕刚以为瞒过去了，暗自松了口气，想寻着借口先走，却冷不防见身前小女娘快速靠近，一把抓着她衣袖朝上一掀。她来不及遮挡，那手臂挪开时就露出了腰间渗出来的大片血迹。宋唐宁红着眼晕满了雾气：“阿兄骗我！”第94章，他怕身上的血吓着了小海棠。盛春暖阳透过窗幕斜落在屏风上，映出后面嶙峋伟岸的身影。萧燕敞着外袍坐在4足长榻上，露出的腰间早被鲜血染得通红。秦娘子脸色极为不好：“这是谁下的手？只差半寸便是要害，你居然还敢骑马回来，不要命了？看伤就看伤，别多嘴。”见屏风边缘绣青裙摆掠动，萧燕皱眉：“本都无事。”无事。秦娘子虽然早就习惯了他这冷淡模样，却依旧对他逞强，这是着恼。他冷笑了声，手里拿着白布朝他腰间裹去时，动作重了3分。就听萧燕呼吸一滞后陡然加剧，肩背上的肌肉也因疼痛绷紧轻颤，唇上湿了血色时，额间渗出细密冷汗来。外头宋唐宁瞧不见里面情形，
只听他呼吸突然急促，急得眼睛通红。秦子子，阿兄怎么了？死不了。秦娘子冷嘲。宋唐宁看不到萧燕伤势，也不知他伤的到底有多重，可阿兄向来不以情绪示人，能将他疼成这般，又怎能轻快？他手上还有刚才扶着人过来时染上的血，想着他腰间那一大片的血迹，宋唐宁急得抬脚就想进去，只还没过屏风就被里面喝止：“别进来。”阿兄，我没事。萧燕吸气压着声音：“秦娘子吓唬你的。”白布染了血，腰间伤口狰狞，这般衣衫不整，小孩怎能随便入眼？况且这血淋淋的模样，岂是小娘子能看的？他手中轻握压住疼痛，剑眸看向身旁人：“别逗他，好好看伤。”秦娘子直接就翻了个白眼。当年他捡到萧燕时，他便是血淋淋，差点没命，一身骨血几乎被全部换了，他也熬了过来。听着外头小女娘说话都带了气音，人更是隔着屏风不安的来回轻夺。他到底也没再折腾萧燕，只手脚利落的替他将伤口包扎好，待到全部处理好了才没好气。督主这命只有一条，还是悠着点儿，要真是死了，可就什么都没了。有秦娘子在，本都无碍。秦娘子顿时气道：“我只是医者，不是神仙。”萧燕就着静云的手，一边套上干净礼衣，一边唇色苍白的轻声吐息：“你于本都而言，便是大罗神仙，这满天下寻不出第二个秦妙手。”秦娘子，这马屁拍得他一口气堵在胸中，发作也不是，不发作也不是。萧燕抬手系好腰间绳带，被静云扶着走到一旁重新坐好后，宋唐宁才得了准允进来。小姑娘几乎是小跑着到了他跟前，腿边裙子被捏得皱皱巴巴，望着他实红着眼圈，脸上被泪湿了大半。萧燕轻叹：“不是与你说了没事，哭什么？你就稀得宋小娘子心疼你吧，别总想着哄她开心，跟人逞强。”秦娘子丝毫不给萧督主面子，一边在旁净手，一边朝着宋唐宁说道：“他伤得不轻，腰间深的那一刀只差半寸就得要了他的命，那伤口挨着下泪，须得好生静养，哪怕近来天气不算太热，也得勤换药，否则起了脓症便是麻烦。”他甩掉手上的水渍，有些动气。他早前就伤过身子，不比常人，汤药断断续续喝了多年，也未曾好透。我这个大夫说的话，他向来是当做耳旁风的，要不是不小心欠过他人情，他这种病人我才懒得医治，管他死活。宋唐宁只以为秦娘子是说萧燕受过宫刑，不比常人，心口揪紧。秦子子将伤药给我，我管着阿兄。秦娘子吃道：“他惯来阳奉阴违，你能管才怪。”萧燕闻言就瞪向秦娘子，还不待说话，就觉衣袖被人牵住。瞧着小姑娘眼睫湿如如的，那泪珠子挂在睫上渲染玉气，她轻吁出喉间冷息，眼尾柔软了下来，满是无奈的妥协：“好，由你管。阿兄说话算数。”“算数。”唐宁眼中水光炼动，牵着她袖子，扭头看向秦娘子：“秦子子，我会看着阿兄，让他好生休养。他伤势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你便全与我说。”秦娘子面露惊讶，她还是头一次见萧燕与人服软，这宋小娘子还真是一物降一物了。秦娘子也并非是真不想替萧燕医治，她只是不喜她总不珍惜自己身子，而且她比旁人知道的更多一些，也知萧燕当年经历了多少，对她如今便也越发头疼。如今好不容易有人能管着这头犟驴，秦娘子哪有错过的？她拉着宋唐宁走到一旁，就絮絮叨叨说着需要注意的地方，宋唐宁就仔仔细细的记着，一点点印在心里。萧燕瞧见不远处小姑娘绷着小脸，如同问询什么惊天大事，生怕错漏半点的样子，而自己竟是被当成了瓷娃娃般对待，她就忍不住扶额。她这是逮住机会了，也不知跟唐宁说了多少。静云低笑出声：“秦娘子也是担心督主，督主这次伤得有些重，不如这几日就留在府中好好养伤。枢密院里一大堆事，宫里也脱不得手，哪有功夫养伤？”萧燕刚啐了一句，就见那边宋唐宁突然回头看过来，他话音一转：“不过多留在府里些时间，倒也不是不行。他实在是怕了他的眼泪，大不了小管家婆睡着了再忙。”静云见他难得认怂，忍不住就抿嘴偷笑。萧燕低咳了声，抬头横了他一眼，待到收回目光之后，才说起了正事：“今日在城外抓住的那几个人审的怎么样了？”静云笑容收敛：“都是死事，撬不开嘴。抓回去半道上就死了2个，另外2个虽然还活着，可舌头早就被人绞了，想问出东西几乎不可能。”萧燕早就想到能被派出在京郊动手的，定不会留下什么把柄，她丝毫没有意外，只是冷嗤了声：“陆重远那老东西到底还是急了。”静云闻言惊诧：“督主是说今日行刺是陆家派来的？”萧燕面色冷凝：“10之8九。先前曹良贪污之事，世家那边吃了大亏，陆重远等人被他逼着自断其尾，前前后后损了南边至少60%的生意，钱财扔了水里也就罢了，关键是世家多年经营的生意相继出事，别说是其他几家，就是陆家也有些遭受不住。”第95章赌命。
早前他带人押送曹良贪污罪证进京时，陆家就曾派人于洛寒山截杀，那架势恨不得能将他留在了京外。他带回京中的人折损了大半，他却全虚全倚递回了京城，还带了个疯疯癫癫却足以致命的证人蔡奇回来。萧燕与世家与陆重远之间早就已撕扯了数日，世家恨他入骨，得知那蔡奇风正好转，又哪能坐得住？今日故意头拜贴入积云巷，看似是以陆重远主动为饵诱他留于唐府，好能派人前往刺杀蔡奇。可实则真正的目的却是激他得了消息，出城转移蔡奇。他们派人刺杀蔡奇是假，想要他的命才是真的，为此不惜动用埋在枢密院中藏的那般深的探子。只可惜他命大，第一刀虽猝不及防，依旧被他躲了开来，第二刀刺出时，那探子的脑袋就已经飞了出去。萧燕眉眼之中满是煞气，陆重远那个老家伙稳不住了，世家那边怕也乱了手脚，去跟冯秋丽说一声，让他去见见崔玲。本都挨了一刀，他陆家不偿几条命给本都，休想安宁。静云沉声道：是。宋唐宁问完秦娘子回来时，就刚好听到陆重远三个字，见静云回话时满身杀气腾腾，一旁的萧燕脸上也带着厉色，他忍不住低声道：是陆家伤的阿兄。静云在旁开口：不是陆重远还有谁？都主昨夜得知他今日要来见您，后又被陆家借此设局，陆家以您和枢密院一位犯人为饵，设了好几重杀局，若非都主察觉不对，提前寻了顾家主，怕是这一次还真就折在了城外。宋唐宁闻言心中顿冷，他不是想来见我。萧燕知道他想岔了，开口安抚：也并非不是想见你，陆家眼下首要的便是从你手里拿走的那些东西，也是想要息事宁人，将皇后母子摘出去。他们诱我出京城，是防着我会借机生事，设局行刺则又是另外一重。陆重远以为你先前所为是的我受益，无论我是死在了京郊，还是被困在城外回不来，都能让得你乱了方寸，好能趁机逼你退让。只是他太过小看了程王妃，也太过小看了你。陆重远没想到他虽不在积云巷，傅老夫人他们却在。他更没想到他们家小海棠早已今非昔比，哪怕没有他庇护，他也依旧不再是那个陆家能够随意拿捏的小女娘。萧燕刚才已经从府中那些下人嘴里知道宋唐宁是如何对得陆家祖孙无言以对，他见眸染着些笑：陆重远今日算计不成，你居功至伟。宋唐宁被夸了却没有半点欣喜之意，反而只咬着嘴唇气得发抖。他原以为自己那般教训陆直年，扫了陆家颜面就已经出了一口气，原以为只是恶言几句便已是厉害至极，可他却远远低估了陆家人的无耻，一面看似为着皇后母子与他纠缠，一面竟是派人设伏刺杀阿兄。宋唐宁心中发狠，只是让陆直年名声尽毁，怎够偿还？萧燕见他脸色发白，杏眼里却全是阴霾，抬眼朝着静云让他先行出去之后，才招了招手道：过来。宋唐宁走到他身旁：在想什么？萧燕问他。宋唐宁低声道：想让陆家给阿兄偿命。萧燕猝不及防被他这番大实话给逗笑，眼中涟漪荡开时，喉间溢出一串低笑声，却并没去斥责他不知天高地厚，只是弯腰侧身在榻里抄起一物，随意递给了唐宁。见小姑娘疑惑看他，他扬了扬手中之物：看看。宋唐宁接过，打开纸瞧了一眼里面写的东西，就顺势合上，蓦地抬头：阿兄。手里的东西格外烫手，哪怕只看了寥寥一两行，却也知道这东西关乎什么。他抬眼对上萧燕随意落过来的目光，只觉得压迫感十足，忍不住小声说道：阿兄是早就要动世家？不是我要动，是陛下。萧燕对于让宋唐宁紧张无比的东西显得毫不在意，他只轻点了下桌面示意让他将其摊开。那卷东西被在小桌上展开之后，萧燕才朝着宋唐宁道：世家盘踞魏朝多年，盛于皇权，又根深蒂固，陛下想要铲除已非一日两日，只是他们与前朝后宫都牵扯太深，想要彻底清除非一夕之事。我与陆重远为敌也有数年，朝堂之上针锋无数，可是能够让他铤而走险，直接派人刺杀我却是寥寥无几。若非情形于世家不利，让他陡生危机，他是不会行此下策的。宋唐宁垂眼看着桌上的东西，瞧着上面勾勒出来的世家关系，他轻咬了嘴唇问道：是因为先前曹良的事情，还有我闹出的事？萧燕点点头轻看声：是你乱了陆家大局，所以别自责，若非是你陆重远，也未必会自乱阵脚。宋唐宁满心郁怒，被这一句话瞬间岔开。他瞧着身旁温和宽慰他的人，见他唇色有些苍白，却还顾着他的心情，忍不住垂眸浓浓：我不是小孩子，阿兄受伤做什么还来安慰我？萧燕笑了声：也不全是安慰你，身处我这个位置，本就是人人得而诛之。我与世家之间，与陆重远他们本就是在彼此赌命，他们输了满门皆亲举族陪葬，我输了自然也要偿命。今日只是流了点血，不必难过，你该庆幸才是。宋唐宁听他轻描淡写说着朝中之事与生死，心中忍不住揪紧，
也是头一次这般清楚明白朝权争斗的残酷，动辄满门被灭，性命攸关，稍有踏错便是万劫不复。阿兄不能退，退了就是死。搬回积云巷后，宋唐宁与陈王妃原是各有住处，可因着今儿个发生的事情，宋唐宁便去了陈王妃那里。见他神色恍惚的换掉了身上被沾上血迹的衣裙，披散着头发，沉默着洗漱，待到垂着眼，一声不吭的窝在了床榻里侧。陈王妃才端着碗红枣雪耳羹走到床边，听蒋嬷嬷说你晚上没用多少东西，厨房刚炖好的雪耳羹，来喝些。第96章，萧燕只错在她是个阉人。谢谢姨母。宋唐宁伸手接过之后，捧在手里，却只是拿着汤匙搅弄着碗底。那雪耳羹被熬得浓稠雪润，于他却没有半点胃口。陈王妃见他心不在焉的样子，忍不住问：萧燕伤得很重？宋唐宁垂眸低嗯了声，秦子子说腰间2刀一轻一重，中的那刀只差半寸就伤到了要害，若非阿兄命大闪躲得快，怕是就哪怕已经死过一回，再提生死之事，他也依旧做不到像萧燕那般坦然。陈王妃见他眼圈微红，忍不住轻叹了声。萧燕身处的位置本就人人侧目，更遑论他又是内侍出身，比不得朝中那些世家清流出身的正经朝臣。他这些年替陛下办差狠辣张扬，招惹的人不计其数，若非他当真厉害，恐怕早就已经被人所害。见他脸愈发的白，陈王妃连忙收住了嘴里的话。不过好在这次没事，你也别太担心了。宋唐宁闻言丝毫没觉得宽慰，他其实是知道萧燕处境的，在未曾与他相识的上一世，哪怕被困在那废弃小院不见天日，他那些凶煞恶名依旧遍传于耳。满京城正直之士谁不骂他弄权，那些自诩清流之人更是不屑与之为伍。人人都说他不得好死，说皇帝走后他失了庇护，定会被人五马分尸，曝尸荒野。宋唐宁垂眸望着碗底的羹汤，姨母，你说阿兄真是奸佞吗？陈王妃愣了下，有些沉默下来，过了许久，他才低声道：你是怕萧燕将来失势？宋唐宁脸色苍白，他曾经听外祖父与他讲过时，也曾说过历朝历代奸佞弄权之人大多都下场凄凉。原本听闻这些时，他不曾有动容，更觉得史书之上的那些人与他无关。可是阿兄不同，只要一想到萧燕可能会落到那些人的结局，他就觉得连呼吸都被人制住。陈王妃见他水光盈眼，伸手轻拍了拍他：你要明白，萧燕将来如何，与他是否奸佞没有任何关系。若说奸佞，他一部祸国殃民，二位残害忠良，这些年死在他手里的人虽然不计其数，可若说全然无辜受屈枉死的，却也没有几个。朝中争斗向来没有对错，他所做的事，每一个想要得权之人都会做的。世人骂他不过是因为他是宦官，觉得他身有残缺，不配立于朝堂之上，他手中全惹人眼馋，旁人觊觎自然会百般诋毁，他的存在妨碍了其他人利益，那些人自然容不下他。陈王妃对于萧燕所知不多，可当初与成王一起时，他时常会提起朝堂之事。成王提及萧燕时，哪怕惧他权势，厌他擅权，可骨子里却依旧看不起他是个阉人。朝中其他人自然也一样，他们不会去在意萧燕到底做了什么，不会去管他文武双全能力多强，他们只觉得他身有残缺，就该如蝼蚁蛇鼠，躲在阴暗角落里苟延残喘。他立于阳光之下，就是他的错。陈王妃轻抚着宋唐宁的头发，萧燕之错，错在他非权人，那些人诋毁他，也并不是因为他罪不可赦，他们只不过是想要借着敌辱旁人来清白自己。别人越是恶名昭彰，他们就越是公正清廉；旁人是逆行导师，他们自然就是皇权正统。他想起很久以前的事情，声音都低哑了几分。我不知道你是否还记得当年的立太子，就是这次宋家牵扯到的那人。那时你还年幼，不曾见过那人被立处时京中是何等轩盛，他曾被满朝称赞，曾是众望所归，人人都道他若能登基，必是一代明主。可你见他下场，谋逆犯上，火烧进宫，东宫数百人一夜全城枯骨，而他死后也遭挫骨扬灰，本是骄阳一朝跌落深渊。如今人人提及他时，都道他凶残暴虐，是谋逆犯上的乱臣贼子，人人得而诛之。可是当年的真相到底如何，又有几人知晓？宋唐宁听得出神，姨母，立太子当年到底有没有谋逆？陈王妃想起曾在宫中见过的那个青年，朗朗如日月，清风寄书，他仁爱百姓，力肃朝堂，于太子之时便已让大魏有忠心之相，他只站在那里，就能让人忍不住顺服倾慕。年少就已是储君，只要安稳向前，那天子之位早晚是他的。谋逆？陈王垂眼遮去眼底冷嘲，谁知道呢？天子言他谋逆，他就是谋逆；世人说他暴虐，他就也只能暴虐留名。不过是成王败寇，棋差一招，输了朝权争斗，身死必亡，无人能替其辩解。外间原本担心宋唐宁悄悄过来的萧燕长身立于廊下，身旁隐约的光线让他藏于阴影，冷白侧脸被交错光影勾勒出明异弧度，
瞧不清脸上神色。督主，静云提着灯笼，有些担心。他没想到陈王妃会与宋小娘子提起立太子，更没想到他们会再听到那一段往事。萧燕静静看着窗户上透出的剪影，仿佛又看到了那场青天火光，凌乱四起的惊恐惨叫，漫天飞扬的浓雾黑烟。他被满身是血的母亲推搡着摔倒在门外，身后房梁倾塌，轰然落下的焦木将母亲吞没，唯一留在耳边的便是那句声嘶力竭的活下去。萧燕指尖苍白，用力扣着手上扳指，半晌才朝着杭丽道：守好了他们。杭丽垂眸，诺。萧燕定定看了眼窗后，闭眼片刻，再睁开时，剑眸已是冷然。督主，可要命人唤宋小娘子？萧燕颔眸，不必了，走吧。外间之人来得悄然，走得无声，李健二人丝毫不知萧燕来过。陈王妃只是继续说道：当年的事情已经盖棺论定，无论立太子是否谋逆，此事都无人敢追究。今上便是立太子落败后才得以顺利入主东宫，因此对于此事极为忌讳。你只看宋家不过是与立太子救人有所牵扯，便被满门下狱，所以别与外间提起这桩旧事，也别在人前对当年之事露出疑惑。你只需要知道他是逆贼，天下皆知就够了，明白吗？第97章，阿兄不是奸佞。宋唐宁听懂了陈王妃的意思，也因此觉得越发窒息。他对那段过往所知不多，关于立太子的事情也大多都是从旁人嘴里闻听来的。当初外祖父还在时，每每提起此人都会沉默不言，然后望着城外南边的方向静默出神。他那时候年少不懂，总会追问，偶尔提起立太子时，外祖父都是红着眼老泪纵横，后来他就再也不敢去问。他过往的生活全都沉溺在后院之中，围着陆家、宋家团团绕。外祖父走后，他也听外人提及过几次立太子，人人都道他残暴无道，就连宋锦修他们也常说此人祸国还好，当年诛杀他便也以为他真的不好。可是如今听了陈王妃这些话，想起外间口诛笔伐的萧燕，他却是隐约知道当年那些显露于人前的事情未必就是真相。可就算不是真相又能如何？当年之事早已掩埋，没人会替他出头，也没有人敢替他出头。陈王妃见他垂着小脸坐在床前，说道：我与你说这些事情，只是想让你明白，朝权争斗从来没有对错，你也不用因为旁人之言去疑心身边的人。我知道你担心萧燕，可他不是立太子，也未必就能走到那一步。你要是真担心他落得下场凄凉，就劝他行事别太狠厉，多与人结些善缘，将来总能替他得些福报。宋唐宁闻言，心里隐隐冒出个念头，只还没来得及细想，就被陈王妃伸手轻拍了拍脑袋。行了，这雪耳羹再不吃都凉了，快吃吧。宋唐宁哦了一声，低头舀了一大勺送进嘴里。陈王妃见他脸颊鼓鼓，像是恢复了些元气的样子，在旁说道：我听你君姨说，宋家已经从刑司提了出来，送进了诏狱，宋红和许真的事情也已经审得差不多了，当年他换囚的事也差不多全都查了出来，宋家这次怕真逃不过了。宋家那老太太入狱后就病得险些没了，宋家其他人也不好过，倒是宋家那位三夫人行事果决，早早就跟宋谭一决了。一决？宋唐宁惊讶。陈王妃点点头，这事闹得不小，只是因为你跟陆家的事情在前才没掀起太大水花。宋国公府被抄家入狱之后，因牵涉谋逆，宋家三房那位回了娘家的三夫人自然也逃不过。黑甲卫派人去拿那位三夫人时，他已经将宋谭告上了当地的官府，称其行事不端，替兄谋逆，哄瞒七族欺君罔上，妄图牵累七族上下。宋三夫人不愿与其再续夫妻之情，要以一决断两家亲事，此事本无先例。黑甲卫将宋三夫人母子带回京城，连带着那纸状告宋谭要求一决的状书也一并交给了萧燕。当时所有人都以为萧燕会赶尽杀绝，可谁知萧燕看过之后并未为难，只将状纸转给了京兆府。隔日京兆府衙门就以宋谭过失在前且亲属有谋逆伤族为由，判了二人一决。宋国公府之事也因此不牵累宋三夫人与其一族。宋唐宁这段时间顾着陆家的事情，倒未曾再去理会宋家那边。如今听闻低声道：那宋景南他们是宋家子嗣，自然避不过去。宋唐宁沉默，三婶居然舍得。陈王妃轻叹了声，不是他舍不舍得，而是若不如此，连他自己也得去牢中走一走。宋红牵扯谋逆不死，也得流放。宋家其他人如何判决，还得看陛下心意。那位宋三夫人并非孤身一人，若不能一决脱身，与宋家一起入罪，连累的就是他族中所有姊妹和未出嫁的女娘。时人皆重家世，有名有姓的氏族更是一荣俱荣，一损俱损。若是族中出个落罪的女娘，那余下的那些娘子将来婚嫁都是麻烦，就算是嫁出去的也会受了牵连。宋唐宁憎恶宋谭，对三房其他人却没有太多恨意，他们上一世未曾主动伤害过他，充其量只是嫌恶说他一句冒丑，对于宋景修他们苛待他不管不顾罢了。他没想要对那位三婶赶尽杀绝，闻言只过了一耳朵，就没再多想，只是有感而发，
姨母，如果我有一天出了事，你也别来救我，好好顾全自己，好好活着。砰！陈王妃抬手朝着他脑袋上就是一下，魂说什么？吃你的雪耳羹！宋唐宁顿时捂着脑袋，悻悻然哦了一声，埋头苦吃。夜里的天如同浓墨泼散，皎月隐于云后，无端生出一股诡秘。陆之年自打白日里跟着陆重远去过积云巷，晕着被人抬回府里之后，就直接发起了高热。太医署的人来了又走，院中来来回回折腾了好几次，好不容易高热退下去，人却还在昏迷着。陆家其他人受不住困倦，陆陆续续回去歇息。松墨也疲乏地靠在门边小憩。屋中一片昏暗，陆之年躺在里间的床上，那紧闭着的眼不断颤抖着。陆哥哥，我好疼！陆哥哥，你救救我！凄厉惨叫从不远处传了出来。陆之年仿佛坠入了噩梦，看着他站在院子里，绷紧着脸瞧着世安院紧闭的房门。血水被人一盆一盆地端出来，里头越来越凄厉的惨叫让人头皮发麻。他似乎只是觉得麻烦缠身，满是嫌恶的紧紧皱着眉。怎么会这样？他不是回了凌云寺吗？他怎么会掉进血窝里，还弄成这个样子？谢莹说话时声音都在发抖。我怎么知道？他沉着眼脸色也极为不好。你们那日为何没留人看住他？谢莹和宋锦修都是纷纷看过来。我以为你们留了，我以为你留了。异口同声之下，三人俱才发现那一天竟是谁都没有留人。而这3日时间，他以为宋唐宁早就已经回了宋家，宋锦修他们以为人还在凌云寺里与他们置气，却谁都没有发现他早就已经出事，掉落血窝，整整3日才被过路的猎户寻回。宋锦修惨白着脸，是我的错，我不该跟他置气，他只是任性罢了，我该带他回来。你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他这样，我们怎么办？谢莹在旁惊惧发抖。陆哥哥，唐宁不会饶了我的，祖母他们不会饶了我的。宋淑兰颤着身子，泪流满面，牵着他衣角簌簌发抖。陆之年满心只有那盆里的血水，只想要看看屋中拼命叫着陆哥哥的宋唐宁，想要一脚将缠着他哭泣的宋淑兰踹走。唐宁看到会生气的，可是梦里的他却是伸手将宋淑兰扶了起来，虚扶着他腰身满是怜惜。不会的，是他自己不懂事，与人置气才闹得如此。你放心，我和你阿兄会护着你。宋淑兰倚在他怀里，仰着头，泪眼盈盈。陆哥哥，别叫我！陆之年唰的从床上惊醒，嘴里惊怒低吼了一声，满头都是冷汗。第98章，陆之年如遭雷击。那不是他，郎君！松墨听到里面动静，蓦地惊醒，连忙推门入，就见床上陆之年坐在那里，死死攥紧了被绞，大口大口的喘气。他连忙点着灯走过去，就被陆之年那满是惨白的脸惊着。郎君，您这是怎么了？是演着了？松墨见他冷汗滚落，刚靠近欲探手去替他擦汗，就像是惊醒了床上人。陆之年猛地一把挥手推开，松墨猝不及防撞在了床柱之上，后腰疼得低叫出声，手里的油灯也被掀翻在地。床上的陆之年抬眼时眸色猩红，好像完全没有看到松墨似的，掀开被子，赤着脚就疾步朝外走。郎君！松墨急得连忙上前将人拦住。夜已深了，您这是要去哪儿？他只以为陆之年是要去见陆重远他们，出声安抚。郎主他们这会儿怕都歇着了，您若想见，明日再去。让开！陆之年眼里赤红。唐宁受伤了，好多血。唐宁在叫他，他痛得厉害，他要去见他。松墨闻言愣住。宋小娘子！陆之年一把推开他穿着礼衣披头散发的就朝外跑，那脚下步子凌乱惊慌。松墨连忙上前将人拽住。郎君，您是糊涂了吗？宋小娘子好着呢，她脸上的伤养了这许久，早就不碍事了。而且她今日才将您和郎主赶了出来，说了那些绝情的话，您这会儿就算去了积云巷也见不着她的。陆之年脚下一顿，积云巷？是啊，积云巷。松墨只以为自家郎君是发了高热烧糊涂了，拦着他说道：您忘了吗？宋小娘子月余前从雀山回来后，就已经搬去了积云巷了，就连城王妃也跟着她一起住在唐府。她仗着有萧燕那阉人护着，将宋国公府上下送进了大牢。前2日还闹着要与您退婚，更当众羞辱您和郎主跟咱们陆家决裂。陆之年神色恍惚，唐宁要退亲。他愣愣看着松墨，脑子里像是被水灌入，一点点清醒过来，那种被梦里牵制着的混乱感觉逐渐褪去，理智恢复时，望着光线昏暗的屋中，陡然就想起今日在积云巷里宋唐宁的那些冷言厉语，如雷霆炸响天际。他脸色惨白着，捂住额前，不仅丝毫没有松口气的感觉，反而梦里那一盆接着一盆的血水越发深入心底，让他眼前都弥漫着刺目的红。为什么会有那一幕？为什么唐宁会那般血淋淋的出现在他梦里？那一声声哭喊着陆哥哥的惨叫萦绕在耳边，
那满是血腥的一幕让他哪怕用力摇晃着头也挥之不去。他只觉得脑子里像是被人用力撕扯着，疼得恨不得能晕过去，整个人佝偻着躬身，保住头颅，呻吟出声。郎君！松墨见状慌了，连忙朝外急喊：来人，快来人！别叫！陆之年一把抓住松墨。可是郎君，我没事。陆之年疼得手上用力，指甲都几乎陷进了肉里，脑中像是有人刀一寸寸剜着皮肉。他拽着松墨，低哑着声音颤抖：去备车，我要去积云巷。郎君！松墨脸上瞬间震惊，见他满头大汗，人也虚弱，他嘴里忍不住就急声道：您去积云巷做什么？现在天都黑了，外间也快要宵禁了，您这个时候出府，万一被人撞着，到时又是一桩错处。况且宋小娘子白日里刚羞辱了您和郎主，府里的人对她都动着气，您这个时候去寻她，郎主他们知道了定然会动气的。再说以宋唐宁对郎君的心狠，他根本就不会见他们。陆之年却完全听不进去他的话，只忍着头疼说道：去备车。郎君，我让你备车。陆之年抬头时眼里满是红丝遍布，说话时声音都在发抖。是不是连我的话你都不听了？你要是分不清谁是你主子，那你现在就滚出这院子，我自己去。他要见宋唐宁。陆之年嘶声说完，推开松墨，转身就朝外走。松墨顿时着急，连忙追上去，急声道：郎君别动气，您别动气，我这去叫人备车。陆之年这才被安抚，别惊动祖父他们，悄悄去。松墨点头，是。夜里的京城早已没了白日喧嚣，陆之年裹着外衫乘车去了积云巷时，外间只偶尔才见几位匆忙行人。他闭目靠在车壁上，看似小气，嘴唇却颤抖着苍白，手指蜷缩着，用力攥紧了膝上衣衫，就像是被人拿着锥子狠狠往他脑子里钻，两侧太阳穴上凸起一跳一跳的刺疼。马车走得不算颠簸，只错路间与行人骤停晃了一下。陆之年脑海中再次如惊雷划过浮出画面，昏暗无光的房中，刺鼻的腥气弥漫在四周，那入目可见破败的床子仿佛随时都能一推就碎。他抱着手上泛红的宋淑兰，满是心疼。对面床榻之上，面容丑陋满是脓疮的宋唐宁蜷缩在那里。不是我，真的不是我，陆哥哥，我没有伤他。陈旧被褥盖着双腿，他腰间像是挪动不得，只能用力攀附在床边，满是凄楚的抬头时，脸上骇人至极，那双杏眼失了光泽，雾蒙蒙的全是眼泪。唐宁声音沙哑刺耳：我没有碰他，我没有，你相信我，陆哥哥，你别叫我。那画面里的人全然看不到他的眼泪，只觉得那张脸哭起来让人倒尽了胃口。他搀着身旁柔弱女子厉声道：不是你还是兰儿自己？这屋中就只有你们两人，兰儿亲自剜血替你入药，伺候你入口，你竟是还与他闹。陆之年听到他自己言语刻薄冷怒，宋唐宁，你从来都是心胸狭隘，毫无容人之量，当初是你自己任性摔落悬崖伤了脸，我们所有人都为此歉疚，由着你胡闹，可是你却得寸进尺，觉得全天下的人都欠了你。这些时日，宋家被你搅得鸡犬不宁，兰儿也屡屡被你所伤，他不计前嫌，四处替你求医问药，日日为着你烧香祈福，恨不能以身替你，你还想要他怎么样？第99章，梦里所见都是真的，是他负了唐宁。唐宁哭得浑身发抖，不是的，不是我，你还敢狡辩？陆之年看着那人豁然上前，一把擒住床上人的胳膊，将瘦弱至极的宋唐宁拎了起来。兰儿替你辩解，可伺候他的人亲耳听到你谩骂于他，要不是你动手，他怎么会伤成那个样子？宋唐宁，你看看你这张脸，看看你现在这个鬼样子，你哪有半点当初模样？你简直叫人恶心！床上的人被猛地甩在地上，厚厚的褥子骤然掀翻开来，那扭曲的腿脚，瘦弱柴骨的身形，身上满是腥臭的味道，让得那人慌忙退避，满是嫌恶的拉着宋淑兰让开。你心思歹毒，居然还想毁了兰儿的脸！你这种恶毒之人，当初就该直接死在雀山，就不该被人找回来。屋中昏暗至极，宋唐宁跌在地上，哭得满身狼藉。他拼命说着：不是我，我没有。可那陆之年却丝毫不听，他只是满心厌恶地看着地上面目丑陋之人，伸手掩鼻，遮住四周弥漫着的浑浊腥臭，手中牵着身旁的柔弱女子。这种恶毒之人，不必与他多说。兰儿，我们走。闭嘴，闭嘴啊！陆之年仿佛被困在一处，眼睁睁看着那人与宋淑兰恩爱，满嘴讳言地骂着地上的唐宁。他看着唐宁仰着脸望着他们时满是绝望的眼神，看着那双曾经鲜活的眼眸一点点灰暗。别说了，别说了！他拼命想要挣扎却不能，想要去安抚宋唐宁却被困在原地。他像是陷入梦魇，手中不断抽搐。郎君，郎君！松墨见他痛苦低喊，吓得连忙上前，可唤了2声却丝毫不见回应。他只能用力推了推陆之年，而被那梦境困缚的陆之年这才猛然惊醒，绷紧了身形，大口喘息。郎君，您怎么了？
宋墨担心极了，陆之年却只是满头大汗的不住吸气。他看着四周狭小的空间，感受着身下摇晃。这里哪里是什么宋国公府的试安院？不，那里甚至不是试安院。宋唐宁的试安院向来都是宋家最金贵的地方，雕梁画壁，处处精致，连廊下、堂前都摆满了花草。院中藤萝攀着凉亭，那花蛮间还扎着秋千。他最是娇惯，见不得半死污垢，时时净手。屋中日日熏香，连衣裙、发饰上都沾染着淡淡的香气，嗅之宜人。可是刚才唐宁在的地方，屋中却是朱尘遍布，墙上颜色斑驳，那破旧的床子木架，摇摇欲坠的房门木梁。那里的院子荒凉至极，廊下凌乱着杂草，柱头斑驳重蛀，就连院中半截枯树也是惨白，就如同里间被人抛却，浑身脓疮的宋唐宁。陆之年的脸苍白四指，头痛还在继续，额上更是如同浸过凉水一样，挂满了密密麻麻的汗珠。他不知道他为什么会看到这一幕，明明宋唐宁回来了，明明他在雀山未曾变成那般模样，明明他待宋淑兰虽有欣赏，却从未逾矩，更不可能会为着那个女子那般对待唐宁。可方才那一幕里的他却冷漠得让人心惊。他唤着兰儿，柔情似水，对宋唐宁苛责刻薄。他百般心疼着宋淑兰烫得发红的手，却对瘦骨嶙峋、满身是伤的宋唐宁不管不顾。陆之年想要告诉自己，那些都是臆想，是因为白日里宋唐宁太过冷漠才会生出的幻想。无论为着陆家还是其他，他都绝不可能那般对待宋唐宁，宋唐宁也不可能会变成那个样子。可是脑海里越发剧烈的疼痛，却让他恨不得能晕死过去。方才看的那一幕幕，也让太过对着姬云相生出了退却之心。宋墨见自家郎君疼得汗流不止，低声呻吟，他有些着急：“郎君，要不然回去吧，让府医替您看看。”停车！陆之年死死咬着嘴唇，见马车停下来后，双手抱着头嘶声道：“去宋国公府。”郎君！宋墨惊愕，宋国公府早就已经被查封了，咱们进不去。陆之年嘶声道：“走通台巷的侧门。”宋墨闻言就想起宋国公府那方连着通台巷尾有一处角门，开在宋景修院中隐蔽之处，那地方知道的人不多。往日也是郎君去找宋家大郎时，怕被朝中之人议论，闭着人眼用的。可是眼下宋国公府被查封，里头空无一人，他们去了能干什么？他还想要说什么，可见陆之年头疼愈发严重，整个人都躬身蜷缩了起来。他连忙不敢再多言，只一边扶着陆之年，一边用力敲了敲车壁，朝着外面急声道：“转到去宋国公府，走通台巷那边，避着些人。”外间应声后，马车改道朝着宋国公府而去。等到了通台巷角门处，宋墨才扶着陆之年下来。那角门隐在巷尾两处宅子之中相互重叠的暗墙里，一条狭小小道延伸进去，自外间看只像是这边宅子的甬道，丝毫瞧不见里头深处模样。主仆二人过去时发现果然没贴封条，宋墨循着往日墙角留着的暗栓将门打开，便跟着陆之年进了宋家。往日宋国公府里最为显赫不过，身为嫡长子的宋景修院中更是整洁如新，时时有人掌灯。可此时这里却荒凉极了，四周更是漆黑安静的吓人。院中房门大开，屋中原本还摆着的那些东西早就被一扫而空，只剩些木架空门。有夜风穿堂而过，房门被吹得窸窣作响。宋墨吓得浑身发毛：“郎君，这里什么都没有，咱们走吧。”陆之年却一声不吭，只像是在找着什么似的，闷头朝里走。宋墨见状，只好跟了过去。就见陆之年出了宋景修的院子后，顺着宋府后院越走越偏，周围愈见荒凉，脚下的路也开始乱石遍布，杂草丛生的墙边瞧着丝毫不像在国公府里。途经一丛杂乱生长的小竹林时，宋墨险些崴了脚。等站直身子后，瞧见不远处居然有处破旧院子，他脸上满是错愕：“郎君，这宋家怎么会有这么荒凉的地方？”陆之年没吭声，只恍惚着继续朝前。等推开那陈旧至极的院门，吱呀声后，皎月出云，院中半截枯树歪斜，一如那梦境所见。陆之年如遭雷击，脸色惨白。第100章，陆之年入狱。陆之年死死看着院中的一切，脸上比月色还惨白。这是他从没来过的地方，宋家也从未有人跟他提及过这里还有这么一方废弃小院。他不曾到过这里，却看到了从未见过之物。如果他梦里看到的那些都是假的，是他臆想而来，这院子又算是什么？可如果是真的，陆之年死死掐着自己，整个人摇晃着站立不稳。宋墨连忙上前扶着他：“郎君，郎君您怎么了？您别吓我。”原来这才是真的，原来是我负了他。陆之年像是听不到外界的声音，只面色惨然地看着那半截枯木，脑海里疼痛欲裂。他突然就好像明白了宋唐宁为何会一夕之间像是变了个人，他不再如以前那般温软，不再痴缠着情爱，他的眼里的再也看不到半点对他的情意。他对宋家心狠，对他绝情，不惜将宋家送入狱中，与他和陆家决裂。他从来都不是置气，也不是锱铢必较，是他们对不起他。那如蛆虫苟延残喘的日子，那满身脓疮却不得所爱的苦楚，那满是凄厉的哭求，
那灰暗没了光亮的眼神，一切都是他们给的，是他们害了他，让他绝了希望，没了将来，让他再也不抱任何希冀。原来他说的从来都是真的，他真的死过一次。陆之年惨白着脸，眼泪突然就涌了出来，喉间全是凄厉笑声，那似哭似笑、泪流满面的样子，吓得松漠无措。郎君，松漠想要上前，刚准备说什么，原本黑漆漆的远处却突然有亮光出现，摇晃着的灯笼靠近时，有人厉喝出声：“什么人，竟敢擅闯茶风之地？郎君，快走！”松漠万没想到宋家居然还会有人，听到盔壳步履声靠近，他吓得慌乱，扯着陆之年转身就想跑，却只走了不过几步，就被扔过来的灯笼砰的一声砸在了腿腕上，松漠一个踉跄就栽倒在地，而他身旁陆之年也被扯得摔倒。主仆二人尚没来得及起身，就被围拢过来的人一把摁在地上，反绞住双手。好大的胆子，居然还敢跑！那黑甲卫的人啐了一口，一脚就踩在陆之年腿骨上，他捡起灯笼嘴里就骂：“让我看看是哪家小崽子居然敢闯黑甲卫封了的地头！”烛光摇曳着落在陆之年脸上，衬出他那张惨白的脸。那人一愣，顿时稀罕：“这不是陆家三郎？”其他人闻言都是诧异，凑过来瞧清楚地上的人后，立刻便有人笑出声：“陆三郎这大半夜的不睡，赏月呢？”陆之年浑身发冷，完了！松漠急声道：“我家郎君夜里病了，发了高热，有些糊涂，以为宋小娘子还在宋家，我们是来找宋小娘子的。”砰！狗屁！那人一剑鞘就砸在松漠嘴上。这姓陆的就不是什么好东西，居然敢拿他们督主家的女郎说事。先前还笑盈盈的那人顿时冷了脸，一脚就将满嘴是血的松漠踢了个仰倒，满嘴胡言，管你糊涂不糊涂，擅入封禁之地，图谋不轨，把他们押回去，送去跟宋家人作伴。你们！松漠满嘴是血，呜呜叫着，说不清话。陆之年想要说话，就被堵了嘴拖走。那黑甲卫领头的人嫌弃地擦了擦剑鞘，这宋家的东西没找着，倒有了意外收获。陆家这事儿有意思了。陆家入夜后安静极了，陆重远丝毫不知道陆之年出了府里，落到了萧燕手里，还在与陆兆二人商议宋唐宁的事情。他没想着那小女娘这般难对付，也没想到萧燕居然逃了过去。如今两边闹成这个样子，那些东西怕是不能善了。父亲，现在该怎么办？陆兆低声问。陆重远脸色极为难看，哪怕他心计如狐，擅长谋算，可是对着眼下这局面，也有些不知该如何处置，犹如困在局中，所有的路都被堵死了。那宋唐宁不知何故厌极了陆家，与我们不给半点回旋余地，原是想要借着婚约逼他松口，可如今他宁可撕破脸，也不愿善了，让陆之年跪着与他道歉，甚至亲口告诉世人是陆家苛待了他，这跟踩着陆家脸面有什么区别？看似他只是在报复陆之年，下了陆之年的脸，可是陆家也会跟着彻底没脸。而且陆之年如果真的跪了，那他前程也彻底毁了。堂堂世家子跪一个女娘，这让旁人怎么看他？陆重远怎能答应？陆重远紧拧着眉心，往日宋家在时还能拿捏他们，哪怕成王安好也能让他端着长辈压着宋唐宁，可是如今宋唐宁的尊长只剩一个护短至极的成王妃，那宋家和成王一个下狱，一个被禁足府中，谁都管不到宋唐宁，他就跟滑溜的泥鳅似的，谁都奈何不了他。陆青在旁忍不住面露狠色，既然拿捏不住，那宋唐宁又不肯罢休，不如咱们先下手为强，她不过是个无父无母的小女娘，只要毁了她名声，我就不信她还有脸跟我们陆家闹。陆兆闻言顿时抬眼：“二弟，你这么做是不是太下作了？”“什么叫下作？”陆青脸上满是寒霜怒气，她一个小女娘不知温顺，全然不顾陆家多年情谊，她都快要撕了我陆家的脸在地上踩，恨不得能毁了三郎。大哥，你要是嫌下作，那你倒是说个不下作的办法，难不成你还真想等着3日之期一到，他把陆家上下都告上京兆府，到时候皇后娘娘和四皇子怎么办？还是大哥愿意叫三郎去跪他，跟他一个小女娘磕头认错，让他从今往后都骑在我们陆家头上？陆兆被他问的脸色难看，嘴里沉默下来。陆青扭头对着陆重远：“父亲，那宋唐宁油盐不进，咱们陆家不能折在他一个小女娘手上，成大事者不拘小节，先把眼下这关过了再说。只要宋唐宁名节毁了，就算退婚，那也不是陆家的错，到时就算有萧燕护着他，陆家也有办法来阻了外间流言蜚语，不会有人向着他。您若觉得这法子太狠，大不了以后让三郎纳了他入府当个良妾，也算是陆家心善了。”